皇城贫民区。大妮站在破旧的木板床前，瞧着已经烧糊涂了的弟弟妹妹，又焦急地向外面看了一眼。爹怎么还没回来？难道是没借到钱？正想着，就听到外面有动静，忙冲了出去。爹，你借到钱？你这脸咋的了？肿得这么厉害，好像是被谁打的。哎呦，是啊，他爹，你这脸是咋弄的？赵氏也从屋子里跑了出来，脸怎么肿成这个样子了？我没借着钱，就想着去赚些，哪晓得张三那几个犊子！叶大牛气得不行，借了一圈也没借到一个铜板，就想着去找点活干。不曾想张三他们兄弟几个这么蛮横，把所有活都揽了下来，一点也不肯给他。他只不过是多说了几句，就被他们兄弟打成这个样子。娘的，我去找他们算账！大妮气得要往外冲，被叶大牛又给拽了回来。回来，你一个姑娘家能打得过他们三个大男人吗？我揍不死他们！大妮气得咬牙，不许去！是啊，大妮儿，你就消停点儿吧。赵氏也抹起了眼泪。大妮气得一屁股坐了下来，以后再找他们算账。看到地上的树叶，随手捡了3片，默念了几句，又抛了出去。复卦，出门往右走有转机。这么说，弟弟和妹妹还有活着的希望。冲出院子后，就奔着右面拐了过去。这卜卦是他跟皇城里一个算命先生学的，本想着学好将来也能做一名相师，赚个养家糊口的钱，那家里也就不会吃了上顿没下顿了。是怎么也没想到，他还没把本事学完呢，师傅就病死了，算是彻底打破了他的梦想。一跑出贫民区，就见广陵王府门口围了不少人，转机一定是在那儿了。一路狂奔地奔了过去，从一群破衣烂衫的人中挤到了跟前，见一位中年男子正站在大门口。你们都听好了，10岁以下、15岁以上的我们不招，签的是死契，10两银子，每月月银是500个大钱，若是干得好的话，还会给加钱的。刘管家，我愿意。一个身形瘦弱的小女孩举起了手。我也愿意。又一个小姑娘站了出来。我们2个都愿意。2个长相很像的小姑娘也站了出来。紧接着，一个个都举手站了起来，都是小细胳膊小细腿，一看就是长期吃不饱饭的。眼瞅着不断有人往外站，大妮也赶忙举起了手。我也愿意。你们都过这边按手印，到那边再领10两银子，明日就过来上工。瞧着手里沉甸甸的10两银子，大妮儿二话不说就冲向了药铺，找到了之前给弟弟妹妹看病的那个大夫，按照他们的病情，给他们每人开了5副药，总共花了600文。拎着手里沉甸甸的药包，没有时间想别的，冲出药铺就往家跑。娘，快点熬药！哎，大妮儿，这药是哪儿来的？赵氏吃惊地望着大妮手里的药包。娘，先别问那个了，赶紧熬药吧。好，那我这就去生火。赵氏点头，赶忙走出了屋子。大妮儿也拎着药跟了出去，和赵氏忙碌了起来，一直到把药熬在火上，这才一屁股坐了下去。大妮儿啊，这药钱你从哪儿弄的呀？叶大牛也凑了过来。是啊，大妮儿，你是在哪儿弄的钱呀？爹，娘，我把自己给卖了。啥？叶大牛猛地站了起来，眼圈顿时就红了。虽说家里日子苦，但他也从未想过要卖孩子，
这孩子竟然把自己给卖了。大妮儿，你咋这么傻呀？爹娘，我卖的是广陵王府，没你们想的那么差。人家刘管家都说了，我们每个月还有500个大钱拿呢。那也是奴才呀。就是啊。赵氏哭得更厉害了。爹娘，你们觉得咱家现在还有别的法子吗？大妮指了指炉子上的汤药，他若是不把自己给卖了，顺子和二妮儿就都活不成了。是爹没有，是爹没有，媳妇孩子都养不活呀。爹娘，这是我的卖身钱，这400个大钱我自己留着，这些留着给顺子和二妮儿看病吧。瞧着手里的9两碎银子，赵氏隐忍着情绪。这太多了，要不你再留一些吧。我有这些就够了。大妮儿，你去广陵王府没说让你干啥活儿？赵氏一脸担忧。还没说呢。大妮儿摇了摇头。听说广陵王府的世子2年前从战场上回来，伤了根本，整个人就变得狂躁易怒了，已经有不少人死在他手里，只要不伺候那个活阎王就行，活儿苦点累点都没啥。而此刻活阎王娄玄义正阴沉着脸瞪着桌子上的一盘桂花糕。可查出什么了？连母亲送过来的东西都敢做手脚，胆子还真不小。回世子，送桂花糕的婢女已经掉池塘里淹死了。莫隐咬着后槽牙，他去晚了一步，等赶到时人都已经咽气了。下去吧。瞧着连头都不敢抬的大妮，娄玄义好心情地看向了莫隐。让长平给他安排一下。是。莫隐点头，又看向了大妮。你跟我过来吧。是。大妮赶忙跟在莫隐后头，走得极快，就好似后面有狗撵似的。一直来到一间大屋子，见不到娄玄义了，心里这才松了口气。看来外面那些人说的没错，那世子果然是个恶魔。他在身边一站都不用说话，就感觉像是要杀人似的。见大妮一副如释重负的样子，莫隐笑着指了指长平。他叫长平，以后你就跟他做事吧。那我以后都干啥呀？哎，跟你说话呢。莫隐瞪了长平一眼，怎么还傻了呢？日后你就随时听从召唤，做些杂役吧。长平回神，又看了眼大妮，这长得也太磕碜了吧，真不知道这世子是怎么想的，就算没有那心思，好歹也选一个顺眼一点的呀，看着也舒坦，竟然选了一个这么丑的，就没见过梳这种头发的，就看那脸上这个大痦子，还有这头发，估计眉眼也得老磕碜了，要不然不可能给挡住了。大妮点头，转头又看向莫隐。那你是这府里的主子吗？不是，我叫莫隐，跟你一样，也是伺候世子的。那你们俩这衣服咋不一样呢？这府里做的事情不同，穿的衣服也不一样。我是世子的亲随，就是时常跟着世子一起出去办事的。他是管着院子杂物的。我明白了，你是世子的跟班，你是世子老妈子。也不能这么说，我是负责这院子所有杂物的管事，说白了，这院子的事情都归我管。长平挺了挺胸脯子，他可是内务总管，怎么能叫老妈子呢？那我知道了，你就是老妈子的头。长平无语，算了，跟他这没文化的解释这些干什么？那我也能穿上你这样的衣服吗？你是女孩子，应该穿的是裙子，怎么能跟我穿的一样呢？
我能穿裙子呢？大妮一脸震惊，她长这么大还没穿过裙子呢。你喊什么啊？啊，我错了。大妮立马低头道歉，她只是太高兴了而已。行了，你就看着把他安排了吧。莫隐笑着看向了长平，这货是被说成老妈子头，不高兴了，转身就走了出去，来到娄玄义的书房。世子，都安排好了。娄玄义放下手中书卷，你得亲自调查一下。之前也没在意，这会儿越想越不对劲儿。府中何时招过这么丑的丫头，还送到他面前来？难不成是某些人又换了路子？世子，属下觉得您多虑了。让你去你就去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。是，属下这就去。为了方便伺候世子，长平给大妮安排的房间和娄玄义的房间是挨着的。大妮，外面传来了长平的声音：“哎，来啦！”大妮打开了门。这2套衣裙是给你的，你那衣服就不要再穿了。瞧着水粉色的裙子，大妮稀罕地摸了又摸。我穿这个不白瞎了吗？这就是咱们府中女婢穿的衣服，赶紧换了吧。行，那我可就换上啦。抓紧换上吧。见他走后，大妮就迫不及待关上了门，赶忙将自己衣服给脱了，穿上了新裙子，稀罕地摸着身上滑溜溜的料子，开心地咧嘴笑。嘿，嘿，做梦都没想到有一天还能穿上这么好看的裙子。长平正在院子里看着大家伙干活，就见一身淡粉色衣裙的大妮儿从屋子里走了出来，先是一愣，而后就别过了头。哎，可惜了这身衣裙了呀。长平，那我干点啥呀？干点啥？今儿个你先把这些门和窗擦擦吧。正好趁这机会看看这丫头是不是个老实的。行。大妮果断点头，许是穿了新衣裙的缘故，感觉像是有使不完的劲儿似的。没用一会儿，一扇木门就擦完了。没用多久，两边厢房的门和窗就都擦完了。又端着水盆来到正房，开始擦门窗。娄玄义坐在桌子前，就见门外一道影子晃来晃去的。一看那小身板，还有那西瓜头，不用猜都知晓，应该是那丫头。收回了目光，继续看书。只是看着看着，目光就不受控制地看向外面。就见那道影子一会儿在这扇门前，一会儿在那扇门前，跟个鬼魂似的飘来飘去的。瞧着他在窗户上爬来爬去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窗户上趴着一只大螳螂呢。就在他擦得正起劲儿的时候，长平从屋子里走了出来。当瞧见世子窗户上跟个壁虎似的大妮儿时，嘴角狠狠一抽。祖宗哎，你咋还爬那上去了？世子可在屋子里看书呢，这若是惹火了他，他都得跟着倒霉。大妮儿回头，还未等问长平咋的了，脚下就踩秃噜了。娄玄义眼瞅着那只大螳螂从窗户上掉了下来，他妈！一屁股摔到地上。小祖宗，你咋跑这儿来了呀？不是你让我擦窗户的吗？大妮儿捂着屁股站起来。你……长平一噎，气得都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了。瞧着她掖在腰上的裙子，立马又找到了发泄口。你这是干什么？哪有姑娘家把裙子掖在腰上的？我这不是为了干活方便吗？这裙子也不会弄脏了。大妮儿将裙子给拽了下来。这满院子的男人，成何体统？你娘就没教过你男女要大防的吗？我这没露着呀。你给我闭嘴！长平气得脑瓜子嗡嗡的。
在这院子里还没有人敢这么跟他顶嘴的。刘管家也真是的，怎么就招上这么个蠢货，还被世子给选中了。哎呀，长平大哥，你别生气啊，我这不是刚来，啥都不懂吗？你先回屋子去吧，不叫你不许出来。再让他在这待下去，这枪子都得气炸了。哦，好。大妮儿点头，一瘸一拐的回了自己屋子。莫野一回来，就见长平的脸黑如锅底。谁惹咱们常大总管生气了？哎呀，别提了。长平挥了挥手，一看这货不打算说了，莫隐推门进了屋子，见自家世子正在那儿憋着笑呢。调查的怎么样？娄玄义恢复了张严肃的脸。回世子，挺清白的。他家里除了父亲母亲之外，还有一个病中的弟弟和妹妹。这次卖身，也是为了给他弟弟妹妹治病的。而且周围我已经打听过了，他们一家子都挺老实的，还经常被欺负。不过这丫头倒是个不受气的，经常跟人打架。既然那丫头是清白的，留着倒也不是不可。正想着，长平就凑了过来。世子，就算那丫头清白，咱还是给打发了吧。一看这货扯着苦瓜脸，娄玄义的心情莫名的好。那怎么行？好不容易遇着个清白的，怎么也要留着。一直到傍晚，娄玄义端起饭碗时才想起了他。那丫头在干什么？那丫头。长平一愣，立马拍了拍自己脑瓜子。哎呦，我把她给忘了。奴才这就去找她。转身就往外走，着急忙慌的来到大妮门口。大妮，你在里面吗？哎，来了。大妮赶忙打开了门。长平，是又有啥活计了吗？没有了，我是带你去吃饭的。长平愣了一下，这丫头倒是个实诚的。啊，吃饭了！大妮眼睛一亮，听他这么说，肚子还真有点饿了。啊，跟我走吧。嘿，大妮开心的跟在长平后头。我带你去厨房，日后早午晚到饭时，你就自己去吃吧。长平指了指前面厨房。啥？早午晚？你是说我可以每天吃3顿饭吗？你喊啥呀？再说，这有啥大惊小怪的？哦，对不起啊，长平大哥，我就是听到说吃3顿饭，有点不大敢相信似的。这有啥不敢相信的？他说的是吃3顿饭，也不是杀3个人。你在家里不是吃3顿饭吗？咋可能呢？我们家每日只吃1顿，还是稀粥，即便是过年的时候，也吃不上1顿干饭的。就1顿啊？难怪这丫头能这么老实的在屋子里待着。屋子里面坐着的娄玄义也停下手中筷子，瞧着面前6菜1汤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皇城的百姓尚且如此，那些贫困地区更可想而知了。就这还不保证经常有呢，若是家里断粮了，就只能去城外挖野菜了。好，那咱们去厨房吧。长平点了点头，语气比之前和蔼了不少，就连看着大妮也没那么讨厌了。还有饭和菜了吗？长平看向厨房里的师傅。就剩这些了。那师傅端过来一个盆，里面差不多有1小碗米饭，还混合着几样菜的碎末，是今天晚上吃剩下的。今天啊，你就这么先对付吧，明日早点过来，别误了时辰。啊，晓得了。大妮眼睛一亮，就这还对付呢？长这么大，他还从未吃过干米饭呢。瞧着这丫头吃得狼吞虎咽的，长平心里还挺不是滋味的。本来米饭就没有多少，再加上大妮儿这会儿也委实是饿了，3两口就把所有米饭都吃得干干净净。你去打盆水，世子该洗漱了。哦，大妮赶忙跑了过去，舀了半盆水，
又往里面加了些热水，试了一下水温，感觉可以了，这才将盆给端了过来。长平点头，虽说这丫头丑了些，但心还是挺细的，领着她去了娄玄逸的屋子。把水端过来吧。是。大妮低眉顺眼地走了过去，来到男人面前，也不敢抬头看，小心翼翼地把水盆放到了地上。世子，您洗脚。娄玄逸点头，直接抬起自己左脚，结果大妮就像没看到似的，瞧着他还杵在那儿呢，长平的眉头顿时皱了起来。你还在那里瞅什么呢？赶紧给世子脱鞋呀！大妮无语，这么大人洗个脚还得让别人脱鞋呢。但一想起人家是身份尊贵的世子，又赶忙来到跟前，直接抱住了娄玄逸的鞋子，拽了一下没拽动，还挺紧的。瞧着床旁的脚踏，二话不说就踩了上去，咬着牙开始较劲儿。还未等娄玄逸看明白这丫头要做什么，整个人就被他从床上给拽下来了，好巧不巧的还一屁股坐到了水盆里，当时就把长平给看傻了。天哪，你这是要干啥呀？你还不快松开！大妮这才松开娄玄逸的脚。世子，您没事吧？长平赶忙将他给扶了起来，瞧着吓得缩成一团的大妮，娄玄逸气得不轻。备水。快来人，给世子备洗漱水。长平赶忙招呼，见世子去了浴室，又使劲地戳了戳大妮的脑门子。你嫌命长也别拉上我呀！哎呀，长平大哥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还杵在这干啥？赶紧把地上的水擦了。之前还可怜这丫头，这会儿只剩下恨了。大妮儿点头，不敢怠慢，忙拿起抹布跪在地上擦了起来。等娄玄逸冲完澡出来，就见大妮儿撅着屁股蹭着地面，生怕惹恼了世子，长平忙拉住了大妮儿。还不快退下！是。大妮儿一爬起来，端着盆就往外跑。世子，您没事吧？都怪那丫头。滚！看到他就来气，一回头就见莫隐都要憋出内伤了，上去就踹了一脚。你也给我滚！一个两个的，这是要把他给气死啊！是。莫隐咧着嘴退了出去，长平也紧跟其后。大妮儿一跑回自己屋子，一颗心还是狂跳不止。完了完了，这下可捅娄子了。听说那世子心情不好就要杀人，赶忙从兜里掏出3个铜板，嘴里默叨了一句，就把铜板扔到地上，又赶忙凑过去看了看。坤卦，小心处事，万事谨慎。这一下心里更慌了，嘴里又默叨了一句，再次将铜板扔了出去，结果还是跟刚才一样，这也没说怎么解决呀。又拾起铜板扔了一次，结果还是跟刚才一样，扔了3次都是坤卦，都是让他小心行事。看来这次真是悬了。哎呀，诸位神仙显灵，保佑我这一次成功躲过这一劫。次日，他早早就起来了，鬼鬼祟祟地溜去了厨房。一进屋子，就见里面已经有人在排队了。哎，老刘，明儿个休沐，你打算去哪快活？那还用说吗？当然是去找相好的快活了。另一个小伙子把话接了过去，紧接着整个屋子里都传来了爽朗的笑声。在这儿做活竟然还有休沐呢。大妮儿有心想问问，可一看这里人都不认识，还是咽下了嘴里的话。下一个。那中年汉子看了一眼大妮儿，他们这院子里全都是男人，好不容易来一个女的，竟然这么磕碜，真不知道世子是怎么想的。一看他这眼神儿，就知晓心里想的是啥。
大妮儿也无所谓，喜滋滋的端着盘子和碗就走了。刚一走出厨房，就瞧见了长平，立马跑了过去。长平大哥，咱们这儿还有休沐吗？咱们每月月底发月银，休沐1日。那我也能有银子发吗？我不管这事儿，你去问问刘管家吧。长平说完就背着手走了，就没见过这么蠢的。不过大妮儿毫不在意，反倒是还开心的不行，喜滋滋的端着早餐回了自己屋子，瞧着软黄的小米粥和白白的大馒头，没忍住笑了。这吃的也太好了吧，他们那日子过得最好的也没吃上白馒头啊，这广陵府也太有钱了。拿过白馒头就要往嘴里塞，突然间又停了下来。娘他们都还没吃过这白馒头呢，说是拿回去给他们吃，铁定得老高兴了。吃完了米粥之后，将白馒头包了起来，又将碗和碟子送去了厨房。见长平还在院子里站着，想起了昨晚上的事儿，立马跑了过去。长平大哥，我求你个事儿成吗？说。长平大哥，你来我屋里，我跟你说。长平本想拒绝，可架不住大妮儿使劲拽呀，硬是把他给拖进去了。一进屋子里，大妮儿就赶忙关上了门，看得长平警铃大作。你要干啥？一看大妮儿把门关上了，长平警觉了起来。这丫头该不会是想跟他那个吧？到时候好让他在这罩着他。想得美！先不说自己没那个心思，即使是有的话，也不会找他这么蠢又这么磕碜的。大妮儿并不知晓长平心里想的这些。长平大哥，你教教我怎么给世子脱鞋吧。你找我就是这事儿？就是这事儿。我们平时在家里穿的都是草鞋和布鞋，也没见过世子那样的鞋呀，不晓得该咋脱，就想跟你学学，免得下回再惹祸了。那你可听好了，我就教你一回。大妮儿重重点头。伺候主子那是要打心眼里恭敬的，像你这么站不行。哦，那是这样吗？大妮儿立马双膝着地跪了下去。那倒也不用，单膝着地就行。哦。大妮儿又收回了一条腿，变成单膝着地的姿势。你要轻轻地脱起主子的鞋。大妮儿又轻轻托起长平的脚，试探地拽了一下，结果还是没拽动。长平大哥，你这鞋也挺紧的。又试探地拽了一下，为啥他们男人的鞋都这么紧呢？真不晓得是咋穿进去的。别拽了，那不是有带子吗？你得先解开。长平立马抓住椅子的扶手，再拽就把他给拽到地上去了。大妮儿一愣，又探头看了看，这里面竟然还有个袋子呢，难怪昨晚世子的鞋没脱下来。解开里面的袋子，很轻松的就把长平的鞋给脱了下来，结果下一秒眼珠子就瞪得老大。哎妈，太臭了！大妮儿赶紧捂住了鼻子。臭谁让你脱了？长平的脸又沉了下来，立马就从他手上将鞋子给夺了回来，又穿到自己脚上，正要起身离开，又被大妮儿给拽了回来。长平大哥，你别生气啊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不说实话好了。还干啥？长平甩开他的手。长平大哥，我这才刚过来，啥都不懂，你再提点我几句成不？免得我再惹祸了。日后少说话，多干活，不明白的就在一旁瞅着，可不能像昨晚那么鲁莽了。我晓得了。那还有别的需要注意的吗？需要注意的多了，你慢慢学吧。不过有一点最重要的，你可一定要记住了。啥？大妮儿瞪大了眼睛。就是那些不该有的心思，趁早歇了。
不该有的心思。大妮儿一脸的懵逼，明显是没听明白。就是不能爬世子的床，要不然你会死得很惨。自从世子从战场上回来之后，总有人偷偷爬床，已经不知处理多少了。爬床？为啥要爬世子的床啊？是没地方住吗？大妮儿还是一脸的不解。一看他这个棒槌，长平又耐着性子道：爬床就是钻世子的被窝，想和他……话还未说完，都被大妮儿给打断了。啊，我明白了，长平大哥。说完脸都红了。以前听小姐妹说过，那些想当姨娘的有不少都是钻主子被窝的。长平大哥，你放心，这个心思我是绝对不会有的。你也瞧见了，就我这模样的，即便是爬了床，也得被世子给踹下来。你晓得就好。长平满意的点头。这丫头还算是有自知之明，正要出去，又被大妮儿给叫住了。长平大哥，要不你给我安排点离世子远的活吧，免得捅了娄子你也跟着遭殃啊。那你今日就去后院把那些土翻了吧，过2日花苗就回来了。尽管这是男人干的活，但他实在是想不出让这丫头干点什么了。行，那我这就去。大妮儿正要出去，又被长平给拦住了。你赶紧把你那裙子放下。他嫌弃地指了指大妮儿腰上掖着的裙子，哪有一点女孩子的样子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山上下来的女土匪头子。可我怕把裙子给弄脏了。那也不能掖在腰上啊。长平又瞪了他一眼，转身走出去。隔壁，娄玄义好心情地弯起了嘴角，这丫头还真是个有趣的。大妮儿来到后院时，又被震惊了一把。这院子也太大了，在花房里面找了一个铁镐出来，瞧着眼前这片土地，卯足了劲儿，开始刨了起来。只是刚刨没一会儿，长平就过来了。大妮儿，你过来。大妮儿赶忙放下铁镐，一路小跑奔了过来。这衣裳和鞋是给你的，赶紧换上吧。你这衣裙啊，日后就不要再穿了。长平嫌弃地指着大妮儿身上的衣服，还真是穷命。本想给她弄身好看的衣服穿，结果穿在她身上就跟戏服似的，还总把裙子掖到腰上。这些都是给我的。瞧着长平手里拿着的新衣服，谢谢长平大哥。换上吧，你这衣服呀，日后就不要再穿了。长平指着他身上的衣服，太磕碜了，毫无美感可言。行，那我这就去换了。把换下来的衣服叠好，放到了柜子里，等明日拿回去，能给娘和二妮儿改善好几件呢。走出屋子，大摇大摆往前走，还得是这裤子穿着舒服，一点也不碍事儿。正嘚瑟着，突然间就站住了，立马弯腰弓背加低头。世子，真是怕见到谁就见到谁。娄玄义压住了上扬的嘴角。你还别说，这丫头穿上这身衣服，确实比穿那身衣裙顺眼多了。就连长平也是这么认为的，满意的点了点头。去干活吧。是。大妮儿低眉顺眼的奔去了后院，一到后院就长长的舒了口气。哎呀妈，那世子咋那么吓人呢？只要往他跟前一站，都不用看他，这心里就突突的厉害。拎起铁镐，又来到园子里，卯足了劲儿，一铁镐就刨了下去。也不知道是不是穿了新衣服的缘故，总觉得有使不完的劲儿似的。没一会儿就翻了一大片的地，瞅着又快到吃午饭的点儿了，就更有盼头了。这心情一好，嘴里就不受控制的哼起了小曲儿。娄玄义正在客厅里喝茶，就听见后院哼哼唧唧的，犹豫了一会儿，
还是起身站了起来。来到后窗前，就瞧见大妮儿的铁镐都快抡飞了，又看向一旁的长平。这又是你给安排的活儿？世子，我这不也是怕他惹您生气吗？对了，府里这2日都穿什么了？娄玄义瞧着干得正卖力气的大妮儿，又端起茶杯轻抿了一口。府里收了个丫头，外面指不定得怎么传呢。世子，外面都传开了，说您这2日没出门，就是因为那丫头。长平冲着窗外的大妮儿抬了抬下巴。哼。娄玄义冷哼一声，这也在他意料之中，毕竟有不少人没见过这丫头的模样。正要再轻抿一口茶水，就见大妮儿手里的镐头朝着这边飞了过来。小心！莫影和娄玄义快速地向一旁跳了去，但长平就苦逼了，脑子里正想着怎么讨好世子呢，突然间就见他们跳出去那么老远，还没回过味儿来，就见一个镐头奔着自己飞了过来。哎呀！准确无误地砸到他脑门上，当时眼皮子一翻，直挺挺地躺在地上。长平！莫言赶忙冲了过去，来到跟前，俯身蹲下，探了探他的鼻息，还在，忙冲着外面喊了起来：“快去请溥仪过来！”又看了一眼身旁的镐头，这一下子打得可真不轻。大妮儿这一会儿也是一脸懵逼，镐头呢？难怪觉得这一下这么轻，原来镐头没了。但听到前面屋子里闹哄哄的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走了过去。来到窗根下，想看看自己的镐头是不是飞到屋子里了。结果这窗户太高，踮着脚挑了半天也没看到，那也只能进屋瞧瞧了。将手扒在窗户上，吭哧吭哧地往上爬。娄玄义和莫隐瞧着窗户上那只干瘦的小手，紧接着腿一跨就骑在了窗户上。哎妈呀，这竟然是世子的屋子！瞧着这一屋子的人都盯着他，一颗心狂跳不止，不知是该进去还是该出来。下来。娄玄义瞪了他一眼，没想到他还挺灵敏的，这么高的窗户都爬上去了。哦，是。大妮儿赶忙从窗户上跳了下来，又往莫隐身边凑了凑，一回头就瞧见长平手里拿着的镐头。哎，还真在这儿呢，难怪找不到呢，原来真的飞进屋子里了。跑过去就要拿过来，结果镐头被长平攥得死死的，生怕给这货再造成2次伤害。莫隐立马拉住了他。他都受伤了，你就别拽了。哦。大妮儿点头，这才松开了手。怎么样？娄玄义看向溥仪。回世子，场馆是指被重物砸的短时间休克，没有性命之忧。溥仪将最后一根针给收了回来。重物砸的？大妮儿一愣，看了一眼长平手里攥着的镐头，又不确定的看向了莫隐。长平大哥是被这镐头给砸晕的？你以为呢？莫隐白了他一眼，瞧着长平睁开了眼睛，立马凑了过来。长平大哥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瞧着眼前的大妮儿，长平的表情是从未有过的和蔼。没事，你先回去歇着吧。那我扶你起来吧。不用，这么多人呢，不用你。时辰不早了，你赶紧去吃午饭吧，免得一会儿又没有了。长平连连摆手，这祖宗他可惹不起。那我就先出去了，你要是有什么事儿就来叫我。瞧着他走出了屋子，娄玄义戏谑地挑起了嘴角。还真是稀奇呀，难不成日头打西边出来了？就是，你该不会是鬼附身了吧？莫言也笑着在一旁附和。就那样的，我还能跟他争辩出对错吗？
看着手里的镐头，气呼呼地递给身旁的人：“把这玩意给我扔远点，再去铁匠铺啊，焊一把结实的，专门给那丫头用。”瞅着应该快到饭点了，转身走出了屋子，来到厨房，又被丰盛的午餐给吸引了。白米饭，竟然给他们下人吃白米饭，这广宁府也太有钱了吧！等把碗筷送回厨房出来时，没见到长平的影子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奔着他的屋子去了。长平大哥，大妮儿敲了敲门：“有事吗？”长平慵懒地答应了一声：“长平大哥，你咋样了？”大妮儿推门走了进去：“死不了，有啥事啊？”“长平大哥，对不起啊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”“说正事，你干啥来了？”“长平大哥，我想问问那个镐头你放哪儿了？我打算安上，下午还得继续刨地呢。”“那镐头坏了，我已经让人去定做新的了。今儿个下午你什么都不用干，在屋里好好待着，等把新铁镐买回来，你再干活。”“再让他干，镐头还得飞出去，万一要是伤到世子，那可就坏了。”“坏了？那行吧，等你买回来就告诉我一声啊。”大妮儿起身站了起来，正要离开，似是想到了什么，脚下步子又停了下来。“哎，长平大哥，你这也没个人照顾，要不我留下来照顾你吧？”“不用，我这不用人照顾，你赶紧回屋吧，我要睡觉了。”长平直接躺了下来，还快速闭上了眼睛。看到这丫头，心里就闹腾，怎么可能让她来照顾啊？那行吧，你若是有事的话，就喊我啊。大妮儿转身走了出去。次日一早，她早早就起来了，将准备好的包袱拿在手里，里面是那2套新的衣裙，还有她自己那2套打满补丁的旧衣服。穿上了新的绣花鞋，背着包袱，开开心心地走出了院子。打听了半天，才找到了账房。“刘管家，我有钱领吗？”“你能领2日的。”“好。”瞧着手里34个铜板，大妮儿开心的不要不要的。这2天就赚了这么多，比爹都能赚钱了。开心的将钱揣进兜里，喜滋滋的走出了府。在路过商业街时，花了2文钱买了2串糖葫芦，又花了10个铜板买了10块麦芽糖。正打算离开，就被一位穿着绸缎衣裙的姑娘拦住了去路。“你站下。”“干啥？”“你跟我过来，我还有点事要问你。”那姑娘跟使唤奴才似的，冲着大妮儿招了招手。“我又不认识你，凭啥听你的？”“我是秦姨娘身边的大丫鬟，找你问点事儿，跟我过来一趟。”“秦姨娘？”大妮儿有点懵，她可不认得什么秦姨娘。“哼，我们秦姨娘是广陵府的大房姨太太，赶紧过来。”“广陵府的？你找错人了，我啥也不知道。”绕开她就想走，被那姑娘又给拽住了。“嘿，你这是什么态度啊？就不怕我们姨娘怪罪下来吗？”那姑娘死死抓着大妮儿。“我又不是伺候你们姨娘的，怕个球啊！”“你别给脸不要！”那姑娘的火直接窜到了脑门子，再次追上了大妮儿，扯住她的胳膊不让她走。大妮儿怎么可能听她的，正要推开她回家，结果那女人抓住了她的包袱，猛地一扯，直接把包袱给扯散了。不但衣服散落一地，就连她手上的糖葫芦也都掉到了地上。白馒头和麦芽糖散落在地上，就被旁边几个小乞丐给抢走了。“哎，我他妈跟你拼了！你敢抢我东西！”别打了，我赔给你还不行吗？你当然得赔了。
大妮儿停下了手，一把就从他腰间把荷包给扯了下来，从里面数出了16个铜板，又给他扔了回去。看你以后再给我嘚瑟的！又踹了他一脚，这才将衣服拾了起来，重新放到包裹里包好，又转身折了回去。买了2串糖葫芦、10块麦芽糖和4个白馒头，小心翼翼地塞到了包袱里，举着糖葫芦回了家。巷子口的马车里，世子，你说青莲找大妮儿干什么？莫爷也往前面看了看。这还用问吗？世子，估计秦姨娘应该不会善罢甘休的。爹娘，我回来了。大妮儿，你咋回来了？爹娘，我今日休沐，还发工钱了呢。大妮儿开心地将兜里花剩下的24个铜板给掏了出来，喜滋滋地塞到了赵氏手里。这是我今天花剩下的，都给你。哎呀，这么多呢！10岁的顺子和8岁的二妮儿就从屋子里跑了出来。大姐，顺子、二妮儿，你们好啦！大妮儿稀罕地摸了摸他们的脑门子，虽说脸色还有点差，但已经不烧了，看来那些药没白吃。大姐，对不起。顺子眼圈通红，若不是他们生病的话，大姐也不会把自己给卖了。哎呀，不说那个了，看大姐给你们买啥了。大妮儿将手里的糖葫芦递了过去，又从包袱里将麦芽糖给拿了出来。这个呀，就留着你们吃药的时候吃，省得嘴苦。又从包袱里将那4个馒头拿出来，递给了赵氏。娘，这馒头也是给你们的，还有这些衣服也是。哎呀，这么多呢！4个大白馒头就不说了，这2套缎子面裙子可不能便宜了。娘，这都是府里给的，还有我这身上穿的也是。除了这一套，我还有一套新的呢。大妮嘴里跟倒豆子似的说个不停，一直在家里待到傍晚才离开。前脚刚一踏进府门，就见一个脸肿得跟猪头似的姑娘，龇牙咧嘴的指着她的鼻子：“就是他，给我绑了！”瞧着脸肿的已经没了人样的青年，大妮儿还愣了一下，但很快也认出了他。你要干啥？又看了一眼冲着自己围过来的2个婆子，这是想打群架了。小贱蹄子，看我们家姨娘怎么收拾你！瞅着2个膀大腰圆的肥婆子围了过来，大妮儿向后退了退，瞅准时机，一巴掌就呼向了左边的脖子，又冲着右边的脖子踹了一脚，趁他们不备，撒丫子就往院子里跑。废物，还不快给我追！青莲咬牙切齿地瞪着2个粗使婆子，瞧见蹲在池塘边的长平，一阵风似的冲了过去。长平大哥！娄玄义这会儿正坐在石桌前，一边听着莫隐的汇报，一边瞧着为锦鲤的长平。就见大妮儿一阵风似的冲了过来，结果跑到跟前时就被一块砖头给绊住了，整个人就飞了出去。长平刚撅着屁股站到了一半，就见大妮儿跟个炮弹似的冲着他飞了过来，当时吓得眼珠子瞪得老大，想躲已经来不及了，扑通一声直接被撞到了池塘里。嘿，快救我呀！长平大哥！莫言，你快救救他呀！莫言没吱声，慢吞吞的来到池塘旁，看向了被锦鲤包围的长平。你自己不是会游泳吗？明明这货会游泳的，还用得着让他救？听他这么一提醒，长平这才回过味儿来，搂起狗刨拼命的往岸上爬。长平大哥，快把手给我！大妮儿将手伸了过去，结果长平果断的绕开了。给我滚！长平大哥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大妮儿又跑了过去，见他又凑了过来，
长平这下可忍不了了。我让你离我远点，听到没有？长平气得双眼喷火，像躲瘟神似的躲开了大妮儿，来到娄玄义面前。世子，我先去换件衣服。娄玄义隐忍着脸上的情绪，又看向大妮儿。何事如此慌张？大妮儿扑通一声跪了下来。啊！求世子救命！有人想整死我！娄玄义蹙眉，不知这丫头说的是何意。你说的详细点。莫隐在一旁补充了一句。哦，是这样的，今日奴婢休沐在回家的路上遇到了一个姑娘。他就把路上遇到青莲的事儿和方才在府门口的事情详细的说了一遍。娄玄义这才听明白了。你害怕了？大妮儿点头。你既害怕他，那之前为何还要和他打架呢？那都欺负到头上了，我若是再不还手的话，那该多怂了。你这大妮是吧？大妮儿点头。这名字好难听啊，不如我重新给你起一个吧。啊！大妮儿一愣，不是说挨打的事儿了吗？咋还要给他起名字了呢？怎么，不愿意？没有，奴婢全听世子的。娄玄义满意的点头。从今天起就叫黎奴吧。黎奴？怎么好像在哪儿听过这名字呢？但一时又想不起来。不喜欢？没有，奴婢谢世子赐名。大妮儿赶忙磕了个头，叫个什么花啊朵儿的不行吗？还叫什么奴？那你……娄玄义的话还未说完，小厮就来到跟前。世子，王妃想请您过去一趟，说让您把大妮也带着。打今儿起，他就叫黎奴了。娄玄义好心情地指了指大妮儿。是。那小厮恭敬行礼。世子，估计王妃找您也是因为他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只能走一趟了。娄玄义扯了扯嘴角，又看向黎奴。你随我走一趟。见他没动，莫隐又催促了一声。黎奴，世子叫你呢。大妮这才从地上站了起来，忘了自己改名字了。世子，那件事情真的不怨我，您可一定要替奴婢做主啊！拿出你打仗的劲儿来，本世子自会罩着你的。娄玄义抿唇，他可不想看自己的人这么怂。黎奴一愣，明显是有点没听明白，询问的目光看向了莫隐。硬气点，别给世子丢脸，到时世子一定会保你平安的。这能行吗？等娄玄义来到王妃院子时，见屋子里坐满了人。不知母亲找儿子何事？他冲着林氏行了个礼。玄义，秦姨娘说你招进院子的婢女把青莲打了，可有此事？哦，是吗？这我还真不知啊。娄玄义挑眉，转身坐到椅子上，众人这才注意到他身旁站着的黎奴。都说这丫头老磕碜了，如今一看，果然没说错，真是太磕碜了。尽管看不到眉眼，但就这头发，还有脸上那个大痦子，已经丑到极致了。世子院子里的人还真是厉害，都不把我们放在眼里了。秦姨娘瞪着黎奴，本想让青莲把那丫头收买的，没想到被打成这个样子。秦姨娘，这话严重了。黎奴，青莲可是你打的？他指了指青莲的猪头脸。回世子，是奴婢打的。那你为何打他？回世子，今日奴婢休沐回家，走到半路上就被他给拦住了。他要问奴婢世子您的喜好，还有平时都愿意去什么地方。奴婢已刚来2日，什么都不知晓，拒绝，他却不依不饶的，不但不放奴婢走，
还和奴婢撕扯了起来，把奴婢的包袱都扯烂了。奴婢生气，这才跟他厮打在了一起。娄玄义心想，他可没听到青莲问这些，这丫头还真能胡说八道。不过他喜欢。你胡说，我才没有问这些呢。青莲急了，你个贱婢，还在这胡言乱语。秦姨娘也是气得不行，看向了身旁的粗使婆子，还不快去给我张嘴！两个粗使婆子杀气腾腾来到跟前，还未等伸手去抓李奴，就听到两声凄厉的惨叫。随着两声重物落地的声音，两个婆子直接摔在门口，脖子一歪就咽气了。黎奴也是吓得眼睛瞪得老大，这真给杀了？当我死的不成？娄玄义阴沉着脸，王妃，世子如此纵容这贱婢，还请王妃给妾身做主啊！玄义，你太鲁莽了。母亲，您也瞧见了，秦姨娘不顾儿子的脸面也就罢了，也不顾您的面子，当着您的面就要惩罚儿子院里的人。她一个姨娘，不分尊卑，越俎代庖，儿子实在看不下去了。王妃冤枉了，妾身也是一时着急才僭越了。秦姨娘忙来到林氏面前跪下，起来吧。又抬头看向了黎奴，你叫什么？回王妃，奴婢叫黎奴。这名儿也太绕嘴了。黎奴？林氏一愣，又看了一眼眉眼带笑的儿子，嗔怪地瞪了他一眼，这是把这丫头当成宠物了。你说青莲跟着你打听世子的喜好是吗？回王妃，是的，青莲向奴婢打听世子的事情，还说秦姨娘是王府未来的女主人，若是自己能听他们的话，将来一定有享不完的荣华富贵的。黎奴一脸认真地扯着谎，就连娄玄义都有点被惊艳到了，没想到这丫头还挺给他长脸的。王妃明察，奴婢根本就没有说过这些话，都是那贱婢自己瞎编的。你说我瞎编的，那你跟王妃说说，为啥要拦着我？你……青莲一噎，一时不知该说些什么好，毕竟他确实是想问世子的事情。一看青莲被堵得哑口无言，秦姨娘也急了，王妃，您别听这贱蹄子的话，青莲她绝对不可能。够了！林氏打断了秦姨娘的话，来人，拖下去重打20大板，若日后再有心思不纯者，直接发卖了。王妃饶命，奴婢真的没有说过这些话。一回到自己院子，秦姨娘就大发雷霆，岂有此理！王妃这是故意打给我看的。姨娘不必如此动怒。娄玄明走进屋子，他是秦姨娘生的儿子，在府中排行老3，让我如何能不生气？姨娘莫要气坏了身子，虽说这次没成，但纸究竟包不住火，相信他们隐瞒不了多久的。无法生育这种事情，即使能瞒得了一时，也不会瞒太久。话虽如此，可这指不定要等到什么时候呢？姨娘，这事啊，无需咱们操心，有父亲和老夫人呢，更何况还有沈阁老的千金在，他可是一直对咱们世子念念不忘的。等咱们府里办百花宴时，一定要把那沈家千金请过来。而此刻，娄玄义已经领着黎奴回了院子。房子表现得不错。谢世子，那奴婢就先回去了。黎奴连头都不抬就走了。一看他这副怂样，娄玄义好心情地弯起了嘴角，还挺能装的。转身回了屋子，刚一坐下，长平就走进来，跪到面前。世子啊，奴才求您把黎奴送走吧。那可不行，我留着他还有用呢。
娄玄义唇角微勾，好不容易来了一个清白又有趣的，他可舍不得给赶走了。啊！对上他懵逼的眼神，莫言笑着摸了摸鼻子。今儿个黎奴可是给世子长脸了。莫言就把在王妃院子里的事情跟长平说了一遍。次日一早，黎奴吃过早饭就去找长平了。哎，长平大哥，铁镐买回来了吗？买回来了，在这儿呢。日后啊，这就是你专用的。啊，这得挺贵的吧？那还用说吗？这是特意给你打造的。去干活吧。长平大哥你放心，我一定好好干活。黎奴点头，扛着铁镐，雄赳赳气昂昂的奔了后院。黎奴来到了昨天没有刨完的地方，举起铁镐就开始刨了起来。就是随着时间的推移越来越热，身上的汗也出透了。不行，得歇一会儿了，要不然都得热晕了。左右看了看，院子里的凉亭离得太远，扛着镐头奔去了前面的房子。来到房檐下坐了下来，这里还挺凉快的。看着眼前这大片的园子，都种上花也太可惜了，如果都种上粮食的话，都够20几口子人吃了。屁股挪了挪，想往墙上靠靠，结果手按在下面青砖上时，一下子就愣住了。这块青砖咋这么松呢？转身蹲了下来，伸手抠了抠，一下子就给抠起来了。起身站了起来，拿起铁镐就开始刨起来。娄玄义这会儿正坐在客厅里给长安和莫隐分派任务，就听到后面有动静。三人齐齐回头，就见后窗户那儿时不时的出现一个镐头。黎奴，你又在干啥？让他去翻地，怎么还跑到墙根来刨了？忙快步冲了过去，趴到窗户往下一看，见窗根底下被刨了一个半米多深的大坑。你上这儿来刨干什么啊？长平大哥，我瞧着这里面像是有东西似的。能有啥东西？我看你就是闲。长平的话还未说完，就瞧见大坑里那若隐若现的盒子，当时就是一愣。那是什么？拿出来。娄玄义指了指坑里的盒子，隐约有一种不好的预感。是一个红的刺眼的木盒子，个头还不小，忙俯身蹲下，将盒子端了上来，小心翼翼地打开，露出了里面一个面容极为恐怖的人偶。巨婴小鬼！你认得这个？娄玄义看向了黎奴。我听京城里的算命先生说过，这玩意儿叫巨婴小鬼，是专门吸男人阳气的。那吸完阳气会有什么后果？长平也看向黎奴。那就得看阳气被吸走多少了，轻的话身体不好，重的话那直接就能要命的。黎奴说完又蹲了下去，将小鬼拿在手里翻了个个，指了指后面的生辰八字。应该吸的就是这人的阳气。莫隐和长平都凑了过来，当瞧见小鬼后面的生辰八字时，瞬间瞪大了眼睛。这是世子的。啊，是世子的。黎奴诧异地望着娄玄义，这东西至少也有几年了，世子没觉得哪里不舒服吗？或者出过什么事情？这一看就不是新提的，世子应该有反应才对的。几年了？世子，难道那次就是因为这个？莫眼看向了娄玄义。2年前，世子在战场上和北疆人打仗时，突然间就大口吐血，幸亏王爷及时营救，要不然那次就活不成了。也是那次，王爷让世子回来的。岂有此理！若是被我逮到了，一定要把他给废了。长平气得咬牙，竟然对世子用这种下作的手段。犹豫了一下，又看向了黎奴。黎奴，那你晓得这玩意儿怎么处理吗？晓得是晓得，不过我处理不了。处理这个不难，可关键是没有白干的。
若是这种事情不收银子的话，那是会影响自己气运的。可他又不能跟世子要钱，所以就不干了。看出了他的心思，娄玄义将手伸到长平面前。啊！长平一愣，瞧着世子伸过来的手，立马就明白了，将手伸到怀里，还未等把银票拿出来，又对上世子不满的眼神，犹豫了一下，又把银票塞了回去，从袖子里掏出了一把碎银子。娄玄义从里面捡了一个5两的小银锭子，递到黎奴面前。若你能把这件事情处理了，这个就归你了。成，这事儿就交给我了。立马将银锭子拿在手里，这可是5两呢，比师傅每次赚的10几个铜板多多了。莫隐嘴角抽了抽，这世子也太抠了吧，这么大的事儿就给人家5两银子，怎么寻思拿得出手的呢？又看了一眼黎奴，这丫头也是的，就不能好好站着，就5两银子，这世子也太小气了吧。瞧着世子那得意的样子，长平都觉得有点过意不去了。就5两银子，这世子也太小气了吧。但这是主子的意思，他也不好说什么。黎奴，那这玩意儿该怎么处理啊？好呢，我一会儿用世子的血画一张反噬符，贴在这小鬼身上，然后再把它烧掉，到时候陷害世子的人就会得到反噬了。那会有什么结果？娄玄义看向黎奴，迫切的知晓被反噬是什么样的。和世子一样，当初您是什么症状，他就会是什么症状的。黎奴指了指小鬼身上的黄符，这黄符上的字应该就是那人血画的，所以一定会遭到反噬的。瞧着长平叉着腰瞪着自己，黎奴缩了缩脖子。对不起啊，长平大哥，我又惹祸了。长平回神，看了一眼黎奴手里的小鬼，咧着嘴角笑了。没事，这次不算你惹祸。是啊，这次你不但没惹祸，还得记你一大功。多亏了这丫头，要不然这东西他们铁定是不会发现的。只要你们不生气就好。娄玄义和黎奴他们回了屋子，又让长平找来了黄纸，抽出匕首，在自己手腕上划了一刀，鲜红的血汁滴答滴答的流进了碗里。你还看什么？玄义白了他一眼，划个口子就把他给吓住了。哦，黎奴点头，忙拿起了毛笔，蘸了蘸鲜红的血液，正要在黄纸上画符，结果在笔落下来的那一刻就傻眼了。哎呀妈！本来是想画一道细细的曲线的，结果变成了一大片，也不敢抬头看世子，又重新拿了一张黄纸过来。这个画错了，我再重新画一张。铺好了黄纸，又重新蘸了一下血珠，尽管小心再小心，结果等笔落下的那一刻又失败了，一个大红点子落在黄纸上。这下长平都忍不了了。你到底会不会画呀？这么一会儿功夫，浪费世子这么多血了。会画是会画，但是我不会用毛笔。你不会写字？娄玄义看着他，奴婢会写字，可那都是拿着棍子在地上写的，没用过这种毛笔。要不你先在一旁先练练吧。莫隐指了指一旁的砚台。对，你就先练一会儿吧。长平也赞同的点头。你在那上面画，这个由我来画。娄玄义拿起毛笔，就看他这水平，估计一时半会儿是练不出来了，那就让他在一旁画，自己照着他画的样子临摹。也行哈。黎奴果断点头，正愁画不好呢，若是世子能画的话，那感情好了。赶忙拿起一旁毛笔，在纸上画了起来。前面这里是这样的，有一个向上的弧度。为了不让世子画错，他一边画一边做着讲解。不过瞧见他画的符，黎奴笑了。世子，你画的也太好了吧！没想到
世子的画画的这么好，跟师父画的一模一样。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，画的跟蚯蚓聚会似的？长平嫌弃地指了指黎奴画的符。哎，我这不是没拿过毛笔吗？黎奴不好意思地挠了挠脸蛋子，第一次用毛笔，手有点抖，这才有毛毛刺的。行了，下面该怎么做？娄玄义将黄符递了过去，这个直接贴在小鬼上就行了。黎奴将人偶上娄玄义的八字扯了下来，又将黄符贴了上去。莫言打开了火折子，直接将人偶点燃，在几人目光注视下，1尺多高的人偶很快就化为了灰烬。娄玄义的身体传来一种前所未有的轻松感。世子，你咋样？是不是老得劲儿了？长平也看向娄玄义。世子，您得劲儿，身子舒服了吗？长平又瞪了黎奴一眼，总说这土掉渣的话，把他都给带偏了。娄玄义点头，他这会儿确实是觉得从未有过的轻松。那就好，幸亏世子福泽深厚，若是换成别人的话，早就出事了。长平松了口气，还得说世子是有大福运之人，这也是跟世子布局有关。黎奴的话说到一半，就立马闭上了嘴，赶忙低下头，紧张的直抠手指头，说秃噜嘴了，这话咋能当着人家面说呢？为了打破尴尬，莫言忍着嘴角的笑，岔开话题。这么说，算计世子之人已经遭到反噬了。应该是这么回事儿。去调查一下。娄玄义的目光冷了下来，能这么悄无声息地把这东西埋在他院子里，十有八九应该是府中之人干的。若真如这丫头说的那样，那人应该有症状了。是，奴才这就去查。长平一脸的严肃，说完就走了出去。这件事情办得不错，你先回去吧。娄玄义看向黎奴，是，那奴婢就退下了。瞧着他的背影，娄玄义又看向了莫隐，再去查一查这丫头。是。一直到傍晚，长平才回来，整个人还都无精打采的。世子，这府里的人，奴才都查个遍了，没见谁吐血啊。而此刻，远在北疆的战场上，娄玄义的双胞胎弟弟娄玄光，广陵王府的二少爷，正带着5000骑兵，准备从背后偷袭敌人，一口鲜血喷了出去。望着眼前这一大滩刺眼的鲜血，娄玄光整个人都愣住了。二少爷，副将赶忙冲了上来。娄玄光的话还未说完，眼前就一阵模糊，直接失去了意识。二少爷，副将赶忙扶住了他，又冲着身后的人招手。撤。半个时辰后，广陵王一路疾驰赶回了军营，一下马就迫不及待地钻进了帐篷。玄光怎么样了？王爷，属下无能，未能查出二少爷的病因。军医一脸的愧疚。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广陵王也是急得不行，当年玄义就未能查出病因，心里就一直悬着。来人，备马车，赶紧送二少爷回皇城。父王，我不走。娄玄光撑着身体坐了起来，他还指着立功回去得到世子之位呢。你如今这个样子，还是早些。父王，您不必担心我，没事的，养2日也就好了。你这样让我如何不担心？还是早些回去吧。广陵王语气坚决。父王，我身子没觉得哪里不舒服，要不您再等2日，若实在不行，我再回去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再等1日看看再说。娄玄光点头，心里也松了口气。见父王他们出去之后，
忙看向身旁的丁坤：“赶紧去给我弄童子的心头血来。”他身子向来不错，这突然间吐血，应该是遭到反噬了。想来那个人偶应该是被娄玄义发现了，而且应该还找高人处理了，要不然他不会反噬这么严重。是，属下这就去。丁坤答应一声，快步走出了帐篷。而另一边，莫隐正在向娄玄义汇报打听到的消息。世子，黎奴曾经跟皇城的一位相师学了几年相术，不过那位相师后来病死了。次日一早，洗漱完就去了厨房，刚走到门口，就听到里面的说话声：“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世子给那大妮儿改名字了，叫黎奴。哈哈哈哈！叫黎奴不挺好的吗？要不然就他那模样，有别的可能吗？给世子当猫也不错啊！啊，哼！”又一个男人也朗声大笑起来：“猫！”黎奴眉头紧皱，下一秒眼珠子瞬间瞪了起来。就说这名字咋这么耳熟呢？世子这是把他当成猫了，是没把他当人呢。不吃饭了，心里堵得慌，转身气呼呼地走了回去。在路过长平身边时，就跟没看见他似的，直接越了过去，扛起铁镐就奔向了后院。看得长平一脸懵逼，瞎了，看到他也不说打声招呼，还好像要吃人似的。黎奴气呼呼地来到后院，瞧着眼前没翻的地，就跟看到了仇人似的，一铁镐就刨了下去，紧接着就一镐一镐地刨了下去。娄玄义正打算出门，就听到后院吭哧吭哧的声音，回头一看，见黎奴正一镐一镐地刨着地，那咬牙切齿的样子，好像见到了仇人似的。你又为难他了？他看向了长平，该不会是这货又难为那个丫头了吧？我哪敢啊！人家看我连眼皮都不带抬的。娄玄义一从外面回来，就见长平正趴在后窗，抻着脖子向外面张望。看什么呢？莫隐走了过去，也探头看了一眼，除了黎奴在翻地之外，什么也没有。嘘，那丫头都刨了一整日的地了，连饭都没吃呢。一直都没吃饭。莫隐吃惊的又往后面望了望，黎奴并不知晓前面的窗户那里有3个大男人正在鬼鬼祟祟的议论他，刨着刨着肚子就叫了起来。仰着脖子看了一眼，竟然都到这个时候了，难怪肚子饿得直叫。一想起黎奴这个名字，心里就生气，可再生气也不能苦了自己。吃饭去，凭啥给他们省粮食？回来了，回来了！长平赶忙躲到一旁，来到了前院，将铁镐放到了工具房，大步流星地奔去了厨房。没用多一会儿，就把饭和菜都吃得干干净净，又将碗筷送去了厨房。见长平正在那站着，黎奴，去给世子打盆洗脚水。见他没回话，长平又拔高了声调：“黎奴，你……我听见了。”黎奴黎奴的，不晓得他听到这个名字有多闹心。你跟谁吼呢？他瞪着黎奴，但语气也没像以往那么横，毕竟这丫头这会儿心情不顺，还是不惹恼他的好。黎奴没理他，调了一盆热水，气呼呼地端进了娄玄义的屋子。世子洗脚。娄玄义懵了，长能耐了，竟敢这种语气跟他说话，但也没说什么，将双腿抬了起来，手还特意地把住了床沿。给世子洗完了脚，又拿了块金子擦干，正想端着盆子退下，就被娄玄义给叫住了。你表现得不错，想要什么赏赐？赏赐？黎奴一愣，又看了眼娄玄义的脚丫子，洗个脚还能给赏赐吗？我说的是人偶的事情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理解能力真差。哦，嘿，世子，奴婢想跟您说个事儿。说。世子，您可不可以给奴婢
再换个名字啊？叫黎奴不好听吗？那再好听，它也不是人名啊。黎奴撅着嘴，黎奴就是猫，管他一个大活人叫猫，这不明显不把他当人看吗？日后让他咋出去见人呢？那我叫你阿奴怎么样？阿奴也成。瞧着这丫头勉强的样子，娄玄义就想笑。那好，日后你就叫阿奴了。阿奴端着水盆走了出去。世子，他还真是因为这个名字生气的。长平诧异地指着阿奴的背影。娄玄义点头。正想着，莫隐匆匆忙忙走了进来。世子，北疆的消息。拿过来。忙从莫隐手里接过了信件。当看到里面的内容之后，整个人都愣住了。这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玄光吐血了，正是他烧人偶的时候。世子，出什么事？世子，他话还未说完，就被娄玄义打断了。拿酒来。这会儿他只觉得心里堵得厉害，就想喝点酒发泄一下。莫隐在旁边站着，不知发生了什么，让世子情绪那么激动，忙来到跟前，把书信拿在手里。当看到里面的内容之后，也是被震惊住了。这二少爷竟然吐血了，难道害世子的幕后之人是他？阿奴，哎，来啦！阿奴，今晚你值夜，世子喝多了，你多照顾着点。值夜？还用值夜的吗？阿奴有点懵，来这好几日了，也没听说过有值夜这么回事。我都得值夜呢，你怎么就例外了？再说，你不就是干这个的吗？长平大哥，你别生气啊，我这不是不明白问问吗？这咋还急眼了呢？赶紧的吧，别忘了把世子的衣服都脱了。长平挥了挥手，气呼呼地走了。若不是这2日他忙着调查事情太累了，还真懒得用他。阿奴冲着他的背影狠狠翻了一个大白眼，关上门奔去了娄玄义的屋子。刚一推门，就闻到一股呛人的酒味儿，嫌弃地皱起了鼻子。这得喝了多少酒啊，满屋子都是酒味儿。迈步走了进去，见娄玄义正四仰八叉地躺在床上。其实他并没有睡着，只是头有点沉，不想睁眼罢了。世子，奴婢伺候您就寝。阿奴低着头来到跟前，结果没听到回话。世子，阿奴又叫了一声，结果还是没有动静，这才小心翼翼地抬头，好像是睡着了。哎妈呀，这么好看呐！这还是他第一次看到世子的样子，真是太好看了。凑过去仔细看了看，又扳过了他的下巴，鹰钩鼻子，霸道，占有欲强，有谋略，还真是个帅才的面相呢。这丫头竟敢轻薄他！娄玄义正想将他的手拿开，阿奴就自觉松开了，脱下自己的鞋子站在床上，拎着娄玄义那个脚丫子猛地一拽，直接将他的双腿给正了过来，又来到身旁抱着他的身子一扭，又把他的头震到了枕头上。阿奴并不知晓身后的娄玄义正偷偷瞪着他，将所有的衣服叠好之后，抹了一把脑门子上的汗，还挺累挺的，就这么一会儿就把他给忙活出汗了，又抹了一把脸，结果下一秒就愣住了。哎妈，整掉下来了！他惊讶地看着手里的大痦子，把他给忘了，竟然给搓掉下来了，赶忙从兜里掏出了那颗蒿子，许久没用，有点蔫巴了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挤出汁水了。娄玄义惊呆了，这丫头的痦子竟然是假的。来到了铜镜前，有点看不清，又把额前碎发掀了起来，露出了那双好看的无法形容的眉眼。娄玄义再次被惊住了，这丫头也不丑啊，不但不丑，长得还挺好看的。
阿奴并未注意到床上的男人正直勾勾盯着他，所有的心思都放在自己大痦子上，按了半天才把痦子粘上，心里也松了口气儿，重新将头发落了下来，才转身来到床前，瞧着世子睡得挺死的，又帮他盖了盖被子。将床幔放下的那一刻，娄玄义又睁开了眼睛，被这丫头骗得好苦，一眼就瞧见挨着北墙拐角的一个小榻，大约1米宽2米长左右，直接奔了过去，毫不迟疑地躺在上面。也不知这东西是干啥用的，先不管了，先眯一会儿再说。结果刚躺下没一会儿就睡死了过去，睡得正迷迷糊糊时，就听到有人叫自己。阿奴！啊！他猛地睁开了眼睛，完了，被发现了！长平大哥！他腾的就站了起来，吓得长平一哆嗦。你诈尸啊！长平大哥，对不起啊，我也是实在太困了，下次我一定注意。你注意什么啊？长平一脸懵逼，被阿奴的话也给整懵了。我职业睡着了。阿奴指了指身后的小榻，长平也看了一眼小榻，似是想起了什么。睡着怎么了？哦，那柜子里有枕头和被子，你下次值夜时是可以拿出来用的。你是说我值夜是可以睡觉的？当然了，不然一晚上不睡觉谁能受得了？阿奴懵了，提前问问好了，还以为值夜不让睡觉呢，这家伙昨晚上把他给困的。你想啥呢？哦，没什么。长平大哥，那我是不是可以走了？阿奴摇头，往后干活真得多问问。可以走了，赶紧去打饭吧，过点又没了。哦，好。阿奴点头，正要离开，就见世子从屋子里走了出来。世子忙恭敬地垂下了头。娄玄义点头，这会儿瞅着恭敬了，昨晚上拽他的时候那可是一点也没手下留情，难怪剪了这么个难看的头，原来是为了挡住自己容貌。以前觉得这丫头是个脑子不灵光的，如今看来还真是看走了眼，这丫头不但不傻，反倒还挺精明的。世子也不知世子想什么呢，竟然看直了。哦。娄玄一回神，收回目光，转身走了出去，阿奴也跟在后面。本想回自己房间的，结果一出门就瞧见了院子东侧晒的那一床被子，当时眼珠子就瞪了起来。啊！我的被子！谁把我被子拿出来了？嗷的一声就冲了过去，又把长平吓了一哆嗦。你疯了！他咬牙切齿地瞪着阿奴，阿奴可没有时间搭理他们，一路飞奔来到了被子旁，抓起被角就开始摸了起来，结果把所有被角都摸遍了，也没摸到自己那5两银子的巨款，当时就火了。谁把我被子拿出来的？谁拿你被子了？长平咬牙切齿冲到跟前。没拿，那我被子能在这儿吗？难不成它长翅膀自己飞出来的？啥你被子？这是我的被子。他是看今儿天气好，就想着晒晒被子，什么时候成他的了？你的被子？那咋跟我的被子是一样的呢？当然一样了，这是咱们院子里统一采购的，除了世子的，咱们所有人的被子都是一样的。都是一样的？阿奴一愣，原来他们被子都是一样的呀。又看向自己的屋子，撒丫子跑了过去。长平嫌弃地瞥了他一眼，这丫头不会是有病吧？也小跑地追了过去，不知这丫头为何情绪这么大。娄玄义和莫言也好奇地凑了过去，结果刚到阿奴门口，就听到里面魔性的笑声。搁这儿呢！还以为钱丢了呢，原来在这儿啊！瞅把他给吓的。几人一愣，都好奇地看向了屋子，
结果就见阿奴正举着手里5两的小银锭子，笑得那叫一个开心。三人都无语地对视了一眼，难怪方才发那么大脾气，原来是把钱藏在被子里了。吃过午饭之后，长平大哥，我想跟你商量个事儿。啥事儿？哎，也不是啥大事儿，我就是想跟你请个假，回家一趟。回家？你昨个不是才回的家吗？长平大哥，我有点急事儿，求你就让我回去一趟吧。啥急事儿啊？我想把这5两银子送家去，要不然放在这儿，我实在是不放心呢。就5两银子，也值得你往家送？当然值得啦，有这5两银子，我娘他们今年就不能挨饿了，我怕丢了。那你早去早回。见爹和娘正在院子里坐着，爹娘，我话还没说完，就瞧见叶大牛脸上的伤。爹，你这脸是咋弄的？没啥。你咋又回来了？是啊，大妮儿，你咋又回来了？赵氏也站了起来。你先跟我说说，这脸是咋弄的？是不是跟人打架了？哎，你爹跟张三他们抢活，没抢过人家。那几个犊子又动手了，我找他们算账去。看来上次是没打老实他们。大妮，你不许去。是啊，大妮儿，你别去了，你爹下次不跟他们抢活就是了。你这穿的都是新衣裳，可别弄坏了。那你下次不许跟他们抢活了。不抢了，以后有他们在，也就是找别的活。叶大牛忙点头。那你可得记住了。阿奴将兜里的5两小银锭子掏了出来。娘，这是世子赏给我的，你收着，留着家里买粮食吧。哎呀，咋这么多钱呢？哎呀，说了你也不懂，把钱收好吧。阿奴把银子塞到赵氏手里。爹娘，往后你们要是有合适的活计就干，没有的话就不干，我能养得起你们的。好，爹晓得了。叶大牛眼圈泛红，闺女不但不恨他，还这么惦记他，心里真是说不出的高兴。娘，二妮和顺子呢？二妮去绣庄送绣活了，顺子和他的小伙伴去城外砍柴去了。哦，娘，我是请假出来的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就走了。从家里一出来，就快步往回赶，结果走到一个巷子口，就听到里面闹哄哄的，好像是打起来了，悄悄地溜了过去。越走近了，听得越清楚。当瞧见了10几个黑衣人在围攻莫影和娄玄义时，眼珠子瞬间瞪得老大。啊，那不是世子吗？娄玄义的后肩膀上还插着一支箭，不知是血流的太多，还是力气耗尽了，此刻正虚弱地靠在墙上。莫隐则拼命地护在他前头，与那10几个人奋力交战。莫隐正在吃力地对抗眼前10几个黑衣人，瞧着世子越来越虚弱，心里急得不行。无意间就瞧见巷子口一个圆圆的小脑袋。阿奴，你快把世子扶走。世子，我扶你吧。他忙扶住娄玄义胳膊，本来是想扶着他赶紧走出巷子的，结果娄玄义蹭了半天也没走多远。我还是背你吧。娄玄义看着他身下的小人儿，尽管知晓这丫头力气不小，但也没想到会这么大。背着他这么大一个人，就好像背着棉花似的，不但跑得飞快，还没有一点沉重的感觉，眨眼的功夫就跑出了巷子。世子，你怎么样？莫影回头懵逼地看着空空荡荡的巷子，人呢？怎么世子跟阿奴都没影了？听长平在右边的厢房里说话，二话不说就冲了进去。长
平大哥！哼，你回来了还挺快。长平回头，话还未说完，就瞧见阿奴背上的世子。世子这是怎么了？他指着娄玄义肩膀上的剑，这是遭人暗算了。我也不晓得，只是在半路上遇到的，你说咋整？啥咋整？赶紧送屋里去，快去把府医叫来。没用多久，府医就一路小跑的过来了。这剑上有毒，世子赶紧把解药吃了。而后又配了一包药材递给长平，赶紧把麻沸散熬了，我好给世子拔剑。好。瞧着伤口周围黑色的淤血，看来自己的判断没错，这剑是有毒的。清理了一下周围的淤血，又消了一圈毒。去看看药有没有熬好。好。长平点点头，正要吩咐人，莫隐就匆匆忙忙冲了进来。世子回来了。长平没有时间搭理他，匆匆忙忙跑去外面看汤药了。没用多久，就将麻沸汤端了回来，让娄玄义喝下。等处理完伤口，这2日饮食一定要清淡，切记不要吃发物和辣的。世子这伤口不浅，饮食上一定得注意了。好。长平点头，正打算送府医出去，王妃就匆匆忙忙地走了进来，后面还跟了一大片的人，都是府里的女眷。玄义怎么样了？王妃不必担心，世子身上的剑已经拔出，没有生命危险了。在下用了麻沸散，暂时还不会醒。那就好，让你费心了。外面传来女人的哭声。玄义怎么样了？一位雍容华贵的女人红着眼圈冲了进来，当瞧见趴在床上的娄玄义时，忙冲了过去。玄义他怎么样了？方才听说他遭人暗算，又中了毒箭，也不知死没死呢。早已经习惯他这种虚情假意，王妃敛下眼底情绪。多谢二弟，没关系，玄义已经没有生命危险了。王妃口中的二弟妹，就是广宁王弟弟娄震的夫人，天生一副笑面虎。到底是谁这么大的胆子，敢对王府的世子下手？具体我还不知晓呢，得等玄义醒了再问他。王妃也耐着性子应付。大嫂，玄义这也不小了，你得抓紧给他询问亲事了。你别怪我说话难听，若是日后有个什么闪失，好歹也能留个后不是？是啊，王妃，二夫人说的极是，是时候给世子说门亲事了。沈阁老的千金一直惦记着世子，我瞧着他人不错。秦姨娘也跟着附和。玄义他才19，往后的路还很长。既然他现在不想成亲，那就让他再自在几年。王妃，秦姨娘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王妃给打断了。玄义需要休息，你们没什么事就先回去吧。是。秦姨娘低头，掩住脸上不满。大嫂，那我们就先回去了，等玄义醒来我再来看他。王妃点头，实在是懒得应付他们。见他们都走了之后，万姨娘来到跟前。王妃，妾身觉得他们说的话也不无道理。世子时常遭人暗算，若是能娶亲留个后的话，也是应该的。我抽空会劝劝玄义的。王妃的声音平和了不少。若说别人没安好心思的话，但唯独这万姨娘是不能的，因为她没有儿子，也就没有那些人的心思，所以对她的话还是有几分相信的。那妾身这就退下了。万姨娘恭敬地退了出去，眼里闪过一抹厉色。世子这命还真是大呀。见他们都走了，阿奴松了口气。
这下可清静了。这屋子里从来没有过这么多人，冷不丁觉得还挺闹挺的。主要是怕惹怒了哪位主子，他吓得大气都没敢出。正想着，就见一位衣着华丽的老妇人走了进来，正是王府的老夫人。玄逸怎么样了？母亲。王妃忙站起身，扶着老夫人的胳膊坐了下来。怎么样了？已经没有生命危险了，傅姨给他用了麻沸散，估摸着也快醒了。哦，那就好。可查出是什么人干的了？回老夫人，莫隐已经去查了。老夫人点了点头，又长长的叹了口气。祖母，您指哪儿不舒服吗？娄玄义睁开了眼睛，其实他早就醒了，就是懒得看这些人。我哪儿都舒服，还不都是因为你？你是想把人吓死了？王妃也嗔怪地瞪了儿子一眼。母亲祖母不必担心，我没事的。娄玄义撑着手臂，将身体侧了过来。你小心着点儿。老夫人又帮他盖了盖被子，想起了方才在门口听到的话，又看向了他。玄义呀，你也不小了，也是时候该成家了。祖母，您怎么又提这茬啊？不都说了吗？不着急的。你都20了，你爹像你这个年龄，都已经有你和你弟弟了。你跟祖母说实话，外面传的那些事儿，是不是真的？原来你们都知晓了。你有没有找御医瞧瞧？王妃不死心地看向儿子。是啊，你去看大夫了吗？看过了，没用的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又装出一副颓废的样子。既然如此，你也别太难过。日后啊，就从你兄弟里面选一个顺眼的过继过来。没事，不要为此事太过忧心。王妃也跟着点头附和。娄玄义垂下头，脸上的笑都快控制不住了。老夫人和王妃走了之后，莫隐就回来了。调查的怎么样了？世子，咱们的人追踪到了皇城北，他们就不见了。属下带人在那里搜了好几遍，也没找到什么痕迹。阿奴凑到了跟前来。莫隐，你说那些人跑去了皇城北，那不会大开杀戒吧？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当然有了，我家就在那儿呢。那些人还看不上你们家人。莫隐忍着嘴角的笑。哦，那就好。对了，阿奴，你是怎么把世子带回来的？我是背着世子回来的。你背回来的？莫隐一脸的不相信，她一个这么瘦弱的小丫头，怎么可能把世子背回来，而且速度还那么快？啊，不信你问问世子。确实是阿奴背着我回来的。厉害。冲他竖起了大拇指。世子，这次真的是多亏了阿奴了。娄玄义点头，给一旁的长平使了个眼色，长平立马就明白了，忙将手伸到怀里，想拿银票出来，可一对上世子的眼神，又把银票塞了回去，像上次一样，从袖子里抓了一把碎银子出来。娄玄义选了选，捡了2块碎银子，递给了阿奴。你表现不错，这是赏给你的。莫隐和长平在旁边看着，二人嘴角使劲地抽了抽，这世子也太抠了吧！平时赏府里的下人都是10两银子打底，如今这救命大恩就赏了2两银子，怎么寻思给的呢？嘿，多谢世子。世子，奴婢可不可以问个问题啊？说。娄玄义心情明显不错。世子，奴婢上次烧小果，你赏了5两银子，
这次奴婢背您回来，你为啥只赏2两银子呢？这个很好理解啊。替我阻挡那些杀手的是莫影，确切的说，应该是他救了我的命。你只是把我背回府而已。莫影和长平懵了，世子还能不能更不要脸一点了？若不是人家阿奴把你背回来，活不活着都不一定了。哦，也是。阿奴点头。哎，那既然莫影立了这么大的功，您是不是也得赏他点什么的？此言有理。那你觉得该赏他多少为好呢？怎么也得给5两银子吧。阿奴也是一脸认真。你说的没错。娄玄义装模作样的点了点头，又从长平的手里拿了一个5两的小银锭子，递到莫影面前。这是赏给你的。莫影看着这5两银子，他好想说，这么多钱，世子你就自己留着吧。可一看阿奴正笑呵呵地盯着他，还是伸手接了过来。多谢世子。没什么事，你就先回去吧。世子，要不然我伺候你洗漱完再回去吧。不用，这里还有长平呢，你先回去吧。成，那奴婢就先退下了，你有事儿随时叫我。见他走了，莫隐实在是忍不住了。世子，您给的也太少了。平时世子打赏要饭花子都得10两20两的，人家阿奴可是救了他的命的，就给了2两银子，咋想的呢？给的是少了点儿。长平也在一旁跟着附和。不怪莫隐这么说，这2两银子确实是太少了点儿，他都觉得拿不出手。哪儿少了？你没看他挺高兴的吗？娄玄义心情好得不行。是高兴，可是您若是再多给点，他会更高兴啊。长平忍着翻白眼的冲动，太抠了。就是。莫隐也赞同的点头，头一次见世子这么小气过。你们管得着吗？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长平。对了，那个丫头今儿怎么出府了？回家送钱去了。长平就把阿奴回家送钱的事情和娄玄义说了一遍，听得他忍不住想笑。你一会儿就给他送一个带锁头的镯子，免得再因为2两银子还得跟你请假回家。阿奴这会儿正在忙着藏钱，门就被敲响了。阿奴，一打开门，见是长平，后面的2个人还抬着一个大桌子。这是干啥的？这是世子赏给你的，留着给你用的。这会有啥用啊？他又不写字，这玩意儿根本用不上。怎么能没用呢？这可能放不少东西呢。长平拍了拍带锁的大抽屉，阿奴看了顿时眼前一亮。哎，这还有带锁头的呢。伸手摸了摸，这抽屉还挺大的，锁头也不小，感觉应该能挺结实的。要不说你有用呢。哼。长平咧嘴一笑。夜色渐深，广陵王府所有屋子的灯都熄了，唯独万姨娘的屋子里若隐若暗的。怎么样，没被他们查出什么吧？万姨娘看向了面前的黑衣人。回大小姐，他们什么也没查到。那就好。这段时间让他们安生些，娄玄义不会这么轻易就放弃的。大小姐放心，他们是不会查到什么的。退下吧。黑衣人纵身一跃，立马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次日，天还乌漆麻黑的，就听到后院隐约有细细碎碎的声音。娄玄义坐起身，穿上鞋子，来到后窗的门口，在昏暗的光线下，果然瞧见后院有一道弱小的身影。瞧着那不断抡起的大铁镐，不用猜都晓得是谁。这才刚到丑时，那丫头这么早就去翻地了？正想着，就见一道晃晃悠悠的身影奔着阿奴去了。阿奴，这大半夜的你翻啥地呀？长平顶着一脑袋的炸毛，
长平大哥，晌午太热了，我就想着早点干活，到晌午时就歇了。你可赶紧放下吧，这大半夜的你不睡觉，人家还不睡觉吗？赶紧回去，往后不许这么早来干活了。可我想早点干活，到中午就不干了。你不起早，中午也可以不干的，赶紧回去吧。那我不是干不了那么多活了吗？我又没逼着你干那么多。那你不是说要不了2日这里就要种花了吗？我要是翻不完地的话，那不就要耽误事儿了？我也没说都指着你来翻啊，这干不完的时候还有别人干呢。啊，那你不早说呢？阿奴眼里一亮，还以为这些活都是他的呢。扛起大铁镐，喜滋滋的回去了。长平无语，咋能有这么实诚的人呢？阿奴回去之后就喜滋滋的爬上了床，这下不用担心活干不完了，很快就沉沉的睡了过去。等再次睁开眼睛时，外面已经大亮了。啊，都这个时辰了！猛地坐了起来，扔下鞋子跑了出去。见长平正打着哈欠指使着别人干活，见他出来，狠狠瞪了他一眼珠子。哼，你睡得挺好啊。昨晚半夜回去之后他就失眠了，两眼珠子锃亮，一直瞪到了天亮，这会儿却犯困劲来了。哎，还行。赶紧去吃饭吧，一会儿就没有了。长平指了指厨房。得嘞。阿奴喜滋滋的跑去厨房打饭了，吃饱之后就扛着大镐去了后院。他前脚刚走，一位衣着华丽的姑娘就来到了院子。沈小姐，您来了。长平笑着迎了过去。听说玄逸哥哥病了，我来看看他。沈嫣然笑了笑。哦，沈姑娘稍等，奴才这就去给世子传话。世子，沈大小姐来了。让她进来吧。娄玄逸不咸不淡地哼了声，毕竟是来探望他的，不好不见。沈嫣然进来的时候，娄玄逸已经坐了起来。玄逸哥哥，你怎么样了？多谢沈小姐关心，我还好。见沈嫣然来扶自己，他下意识地往旁边躲了躲。沈小姐请坐。长平将椅子往远处挪了挪。沈嫣然眼里闪过一抹不满，转身从兰芝的手里将食盒拎了过来。玄逸哥哥，这是我亲手给你做的桃花糕，不腻的，你尝尝。多谢沈小姐，我还不饿。娄玄逸看了一眼长平，长平立马笑着来到跟前，将桃花糕接了过去。那奴才就先收着。玄逸哥哥，那可是我亲手做的，你就尝尝嘛。先放那儿吧，我一会儿再吃。玄逸哥哥，那凶手找到了吗？若是需要的话，我可以让我父亲帮忙的。不必了，莫影会调查的。那你需要帮忙就跟我说。对了，玄逸哥哥，听说你院子里新招了一个婢女，怎么没见人呢？应该在后面翻地呢。娄玄逸语气平平。翻地？难不成他犯了错误，玄逸哥哥罚他了？没有。那他为何去翻地？回沈大小姐，这是奴才给他安排的活，等地翻完了就要栽花了。那不知我可不可以见见他？沈嫣然看向了长平。当然可以。长平笑着点头，来到后窗跟前，冲着后面正干得起劲儿的阿奴喊了起来：阿奴，你过来一下。来啦！阿奴，快来见沈大小姐。长平看向了沈嫣然。沈大小姐好。你去忙你的吧。沈嫣然莞尔一笑，心里这块大石头算是彻底放下了。不是说找我有事儿吗？阿奴看向了长平。我是想跟你说，这天热，你就先别干了。
长平看了一眼沈嫣然，看来沈大小姐这是放心了。哦，成，那我就先回去歇着了。阿奴转身走了出去，沈嫣然又在屋子里坐了一会儿，见娄玄义不怎么跟他说话，也识趣的离开了。来日方长，莫隐就走了进来。世子，北疆的消息拿过来。娄玄义接过了信纸，当瞧见里面的内容之后，眉头能夹死一只苍蝇。胡闹！信上说，娄玄光带人偷袭敌人军营，连续失败了2次，死伤已经达到上千人了。忙下地穿上了鞋子，来到桌案前坐下，提笔开始写信。交到我父王手中，不要让外人看见。是。莫隐接过信件，转身走了出去。瞧着抽屉上那把锁，娄玄义犹豫了一下，又看向了长平。你去给我换一些铜板过来，越多越好。啊？长平一愣，还以为自己听错了。啊什么？耳朵聋了？是。吃过午饭后，长平在外面叫了起来：“阿奴，来了！”一开门就见到长平在门口站着。长平大哥，这就去翻地。你先不用翻了，世子有话跟你说。哦，好。他又跟着长平来到了娄玄义的屋子，见他正坐在椅子上。世子，您找我？娄玄义点头，又用手敲了敲桌子上的铜板。这是什么？铜板啊。你想不想要？乔世子说的，谁不想要呢？那好，我就给你这个机会。娄玄义眼里闪过一抹狡黠。世子，啥机会啊？难道那些铜板是世子想给他的？就连长平和莫隐都是一脸的懵逼，也不知世子要做什么。很简单，日后你每日跟着我学功夫，只要达到我的要求，每日就可以赚20个铜板。学功夫，我能行吗？你若是跟别人学不行，但跟我学一定行。为啥？娄玄义没吱声，目光看向了长平。长平一愣，但很快反应了过来。阿奴，实话跟你说吧，咱们世子那可是战场上有名的常胜将军，一人单挑上百人啊，绝对不成问题。长平一脸邪乎的冲着娄玄义竖起了大拇指。原来世子是这么打算的。哦，就是说世子老能耐了呗？那是毋庸置疑的。长平点头，又看向莫隐，莫隐也跟着配合了起来。没错，可这大寿朝也没有比世子功夫更厉害的。阿奴，你若能跟世子学功夫，那得是万幸中的大幸。哦，那我要是学不好咋整？就没有铜板赚了呗？你只要认真练习，即便达不到我的要求，也可以赚5个铜板。但若是达到了，可以赚20个。娄玄义摆弄着手里的铜板，明显心情不错。长平看了一眼莫隐，心想：你有没有觉得世子越来越抠搜了？莫隐回了长平一个我也是这么觉得的眼神。成，那这功夫我学了。好，明天寅时正式起来跟我练功。娄玄义嘴角的笑都要压不住了，就猜这丫头一定会同意的。好，那奴婢这就回去休息了。阿奴开心地回了屋子。次日一早，阿奴早就起来了，见世子屋子里的灯亮着，来到门口正打算敲门，门就开了。世子猫着个腰行了个礼。跟我过来。娄玄义满意点头，来到凉亭坐了下来。从今日开始，你每日先扎半个时辰马步。说完看向了莫隐，你给他做个示范。是。莫隐来到阿奴跟前，两脚分开与肩齐，
双手与肩同宽，向前伸展抱球，屈膝下沉到90度。看着莫隐蹲的马步，阿奴嘴角抽了抽。哎妈，这得老累挺了。第一日练的肯定要吃力些，不过日子久了就好了。是吗？那我试试吧。阿奴看了一眼莫隐，也学着他的样子，双手抱球，双脚与肩同宽，屈膝下沉，但蹲到90度是不可能的。再往下蹲一点。娄玄义不知从哪儿拿出了个棍子，放在阿奴脑袋上压了压，阿奴这才又往下蹲了一些。虽说不标准吧，但毕竟是第一次练习，先这么着吧。娄玄义放下棍子，又端起茶水轻抿了起来，这悠哉的样子简直不要太惬意。但阿奴就遭罪了，尽管力气大，但也没蹲过马步，没一会儿这2条腿就开始突突了。哎呀，到没到半个时辰呢？他看向莫隐，就快要坚持不住了。这还不到半个钟呢。啊！阿奴的嘴咧得跟吃苦瓜似的。瞧着这丫头不断抖的双腿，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。你今日第一次练习，给你减轻些任务，只要能坚持2刻钟就可以。是呢。阿奴眼睛一亮，说是2刻钟的话，那还是可以忍一忍的。瞧着这丫头身子抖得跟抽风似的，长平嘴角抽了抽。真能挺啊！就连莫隐都服气了，都抖得这么厉害了，竟然还能坚持得住。娄玄义也很满意，看来用钱激励他是对的。瞧着时间差不多了，慢吞吞放下手中茶杯。还不错，可以了。哎妈呀！阿奴就跟泄了气的皮球一样，直挺挺躺在地上，一颗心更是狂跳不止，好似一张嘴就能跳出来似的。尽管知晓钱难赚，但这钱也太不好赚了。不过娄玄义的心情可不错。起来，进行下一项。啊，下一项还有呢？阿奴猛地坐了起来，还以为完活了呢。跟着娄玄义走了过去，来到一个在他看来像是装粮食的盾子面前。这是啥？他用手摸了摸，里面装的不像是粮食，倒像是沙子。这是沙袋，专门练功用的。这是沙袋？哪有这么粗的？就这还不经世子打呢？哦，阿奴点头，看来世子的功夫真应该挺厉害的，连沙袋都比别人家粗那么多。接下来你要练的就是拳和脚的力度。娄玄义看向莫隐，莫隐来到跟前做起了示范。看明白了？他看向了阿奴。看明白了。阿奴点头。这有啥难的？不就是左右各一拳，再加上左右各一脚吗？比扎马步容易多了。那你试一下。手握拳在腰两侧，一拳就打了出去，接着又换另一侧，然后又是左脚和右脚。咋样？他得意地看向娄玄义，明显自我感觉良好。跟没吃饭似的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打得这么没有力度，还得意上了。阿奴，出拳的时候需要小腹发力的。莫隐又来到跟前做了一遍示范。哦，我明白了。难怪他打得没有力度，原来还得用肚子发力呢。练完20组就要大喘一会儿气，一直练了50几组，到后来累得抱着沙袋不动了。世子还不行吗？可以了。歇息半个时辰之后再去用早膳，用完膳歇半个时辰之后再过来练。吃完饭还练？那我不翻地了吗？地不用你翻了，日后专心练你的功就好。不是要栽花了吗？要不我再干一些日子吧。这么老练功也太累了，哪怕让他翻一上午地歇歇也成啊。让你做什么就做什么，
咋那么多废话？娄玄逸忍着嘴角的笑，这丫头是嫌累了。哦，阿奴失落的点了点头，似是想起什么，又看向娄玄逸。世子，那我今儿早上练的咋样？对上这丫头期待的眼神，娄玄逸装模作样的点了点头。还算可以，如果能保持下去的话，20个铜板还是很有希望的。真的？那我去吃饭了。阿奴开心的不行，瞧着那丫头开心的跑了，娄玄逸嘴角的笑这下压不住了，一口茶水喷了出来。这丫头也太有意思了吧。阿奴一回到自己房间就四仰八叉的躺在床上，真的是太累挺了，比他以前给人家扛麻袋的时候都累。又歇了好一阵子，感觉时辰差不多了，才起身坐了起来。等来到练功场时，娄玄逸正坐在那儿喝茶。世子，还练啥？接下来要练的是你身体的灵敏度。娄玄逸指了指前面那些形态各异的障碍物，都是练肢体灵活性的，也是他让人特意新添置的。行。阿奴也看了一眼，是什么也没看懂，不过世子让他练啥就练啥。跟着莫言来到跟前，看着他做起了示范。看清楚了吗？莫言看了一眼娄玄逸，世子也太狠了，阿奴一个姑娘家能练得了这个吗？最起码也得先让他练一段基础，等腿和脚有力量了再练这些啊。看清楚了。阿奴点头，也学着莫言的样子，等把10几个障碍大墙翻过去之后，也开始爬起了梯子。这个只要不恐高就没问题。轻松爬过去之后，又从相反的方向爬了下来，接着跑去了原木秋千，朝着眼前晃晃悠悠的原木小心翼翼地踩了上去。虽说身子有点摇晃，但还是成功地跑了过去。尽管上去的时候身体有点晃，但还是稳住了。从最后一个梅花桩上下来，得意地咧嘴笑了。嘿，世子，我做的对吗？低估这丫头了，看来还得给她加大难度。还不错，照着这个速度，20个一组，练吧。是。瞧着他在那些障碍物上跟个猴子似的跳上跳下的，莫影和长平都看傻眼了。不怪主子对他狠，这丫头也是真有潜力，一直练了50几组，体力也耗费的差不多了。瞧着那丫头的头发都湿透了，娄玄逸放下手中的茶盏。可以了，休息半个时辰再去用午膳，用完午膳再休息半个时辰，继续练。还练啊？阿奴咧着苦瓜嘴，这20个铜板也太难赚了。当然要练了。娄玄逸忍着嘴角的笑，头发湿的都贴在脸上，难受的不行，正想扒拉到一边，可又怕他们看到自己的眉眼，手又停了下来，只用袖子抹了一把脸上的汗，结果忘了脸上的大痦子了，一下子就给蹭了下来。你这痦子掉了。长平吃惊地指着阿奴光滑的小脸。阿奴一愣，看了一眼掉在地上的大痦子。哎妈，可不是咋的，这痦子咋掉了呢？我得回去照照镜子。说完又撒丫子往回跑，大意了，突然把这大痦子给忘了。你们觉不觉得阿奴那个痦子掉了还挺好看的？长平抻着脖子看着阿奴的背影。还真是。莫隐也抻着脖子看了那一眼，一回头就见世子憋着笑，好奇地皱起了眉头。世子，你笑什么？没什么。娄玄逸摇头，但嘴角的笑还是没控制住，甚至身子都有点抖了。房间里，府医刚给娄玄逸上完药。世子倒是年轻底子好，才躺这么2日就好得差不多了。那是。阿奴一激灵就醒了，发现自己睡着了，猛地坐了起来。坏了，这下误时辰了，等
扔了鞋子就往外跑。等来到练功场时，见世子正在凉亭里喝着茶水。你这日子过得还挺自在的。方才让长平去叫他时说睡着了，这丫头倒会享受。对不起世子，我下次一定不会晚了。一会儿好好练，不许偷懒。不偷懒，绝不偷懒。世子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卖力气的。接下来你要学习的是扫堂腿，也是练腿部的力量和速度的。哦，阿奴点头，他的目的就是赚铜板，学什么都无所谓了。你看好了。莫言来到跟前，左腿前踏，屈膝下沉，双手扶地，右腿快速的横扫，然后转身，重心移到右腿，左腿又快速的横扫。看明白了吗？看明白了，不就是右腿扫一下，然后左腿再扫一下吗？阿奴点头。也差不多吧。那你试一下。莫言忍着嘴角的笑，让他说的好像多容易似的。好。阿奴也学着他的样子，左脚向前踏一步，屈膝下沉，双手扶地，右脚横扫了过来。紧接着重心又移到右脚，左脚也扫了一下，然后起身站了起来。是这样的吗？莫言怎么看怎么别扭，但还是鼓励了起来。大概意思差不多，练练就好了。好，那我就这么练了。阿奴点头，开始练了起来。上左脚屈膝下沉，双手扶地，右脚横扫，紧接着重心移动，左腿也扫出去，而后站了起来。你不用每做一次都站起来，可以连着扫的。也不知道是不是他站起来的缘故，怎么瞅着这么别扭呢？那你不早说，不站起来更好，省得累挺了。就这么左右腿换着扫了起来，怎么瞅着更别扭了呢？瞧着阿奴跟个找不着方向的螃蟹似的，在那儿转来转去的。娄玄义放下茶盏，你做的不对，先停一下。阿奴停了下来。你扫腿的力量太小，取决于你丹田蓄多少力。在你屈膝下沉那一刻，丹田就已经开始发力了。还有，你扫出的那条腿不能松垮，一旦没有力量，若是踢到重物上，骨头很容易折的。而且速度绝对要快，不能给敌人还手的机会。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啊。阿奴点头，还以为这就是普通的训练呢，原来还能打人呢。虽说还没有达到娄玄义的要求，但比起之前已经好太多了，可以明显的看得出已经有力量了。还不错，还是20个一组，练吧。娄玄义满意的点头，一教就会了，孺子可教。腿上速度再快点。在他看来，这丫头还有潜力没发挥出来。哦，阿奴点头，又加快了速度。转身速度再快点。哦，阿奴又加快了转身的速度。瞧着他明显提上来的速度，娄玄义有些兴奋。不够快，再快些。哦，阿奴又加快了速度。再快。阿奴就连后槽牙都咬得死死的，扫完左腿扫右腿，到后来都辨不清方向了，只感觉两条腿一直在横扫，脑瓜子更是嗡嗡的。瞧着这个丫头快得跟个陀螺似的，把莫影和长平都看傻眼了。难怪世子对这丫头这么严厉，这丫头也是真有潜力呀。一直到筋疲力尽时，这才一屁股坐了下来。哎呀妈呀，这玩意儿也挺累挺啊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10个呼吸之后继续。既然这丫头这么有潜力，那必须得挖掘到极致。世子，我再多歇一会儿不行吗？不行。娄玄义掂了掂手里的铜板。阿奴看着娄玄义手里铜板，咬牙又站了起来，为了20个铜板拼了。眼瞅着这丫头体力耗尽了，娄玄义这才叫住了他。停下吧。啊，是完事了吗？再做一次，你只要把末影扫倒了，
今日任务就完成了。那我要是扫不倒他呢？那你只能得到5个铜板了。瞧着世子手里的铜板，阿奴果断地指向了长平。世子，我可以扫他吗？我又不会功夫，你扫我干什么？世子，我这才开始学功夫，莫隐的功夫那么厉害，我怎么可能把他给扫倒啊？长平就不一样了，我们2个都不会功夫，我扫他比较公平。好，准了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这丫头倒是心眼子多的。不是，世子，我一个不会功夫的。长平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他也不会功夫，难不成你还怕他一个小丫头不成？我不是怕他，我就是……那就这么说定了。那你可轻着点啊。长平大哥，你放心吧。阿奴冲着他挤了挤眼睛，到时候你配合我一下，我一扫腿，你躺下不就完事儿了？长平一愣，但很快就明白过来了。成，那你开始吧。好，那我就开始啦。阿奴又冲长平挤了挤眼睛，然后就屈膝下蹲，手扶地，猛地发力，一腿就扫了过去。下一秒就传来长平的惨叫声。我操！长平大哥，你没事吧？阿奴赶忙跑了过去，都给他提示了，怎么还没躲掉呢？正要伸手去扶他，长平扯着脖子喊了起来：“你别过来！你别过来啊！”他抱着自己的胳膊，龇牙咧嘴的瞪着阿奴：“对不起啊，长平大哥，我不是故意的。”你看我这样像没事吗？长平气得不行，一回头见莫隐还在那笑，这下就更来火了。笑什么？快把我扶起来！莫隐强忍着笑来到跟前，正想把他薅起来，长平就扯着脖子喊了起来：“一看这货真不像是装的，莫隐俯身蹲了下来，捋了捋他的胳膊，还真错位了。难怪这货扯着嗓子叫，胳膊还真摔错位了。正要帮他正过来，长平就侧身躲了过去。我不要你，去把溥仪叫来啊！不用更好。莫言起身站了起来，好像自己愿意帮他弄似的。长平大哥，我来扶你吧。你离我远点啊！长平狠狠地瞪了他一眼，佝偻个身子爬了起来，一边端着左边胳膊，一边一瘸一拐回了屋子。溥仪背着药箱子走了出来。大夫，长平大哥他……阿奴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见长平也跟了出来，瞧着他脖子上的绑带，还有包得跟粽子似的脚脖子，一下子就愣住了。这么严重呢？记得那些摔断骨头的才包扎的这么严实。溥仪看了看，哪里有这么严重啊？还不是他非要这么包的。不严重我能包成这个样子吗？长平黑着脸，不吓唬吓唬这丫头，下次还得找他。长平大哥，对不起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瞧着这丫头一脸愧疚的样子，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。今日任务完成的不错，这20个铜板归你了。长平大哥，这20个铜板给你吧，毕竟给人家伤了，怎么着也得给些补偿。我才不要你的钱呢！也就这傻丫头受世子嘲弄，把这20个铜板当成宝贝。阿奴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刘管家就走了进来。世子，王妃请您过去一趟。母妃叫我，可说有什么事？这奴才不知，不过这会儿都在王妃的院子里呢。好。正要跟着去，脚下步子又停了下来。你也跟着吧。阿奴一愣。什么？我让你也跟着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总不能白养着他。哦，阿奴点头，乖乖地跟在后头。等来到世子屋子时，果然见大家都在，就连老夫人也在那儿坐着呢。祖母、母妃、二婶，
坐吧。王妃点头，又看了一眼她身后的阿奴，这丫头可真够丑的。不知母妃叫儿子过来所为何事？又看了一眼在场众人，看来是有事情要说，要不然不可能这么多人都在这儿。玄一，过几日你二弟就要回来了。哦。娄玄义扯了扯嘴角，看来父王是怕他留在北疆惹祸，才让他提前回来的。王妃，二少爷回来可是大好事儿啊，咱们是不是应该办场接风宴呢？外姨娘笑着看向了王妃，玄光这么早回来，应该是立了大功，连王爷立了大功回来都没有办接风宴，更何况还不知晓二少爷有没有立功。若是这么大操大办的话，难免招人口舌啊。秦姨娘不满地看向了外姨娘，大嫂，我觉得秦姨娘说的在理。二夫人也跟着附和点头。玄一，你觉得呢？王妃看向了娄玄义。母妃，秦姨娘说的没错，若是给二弟办接风宴的话，确实太张扬了，难免招人口舌。娄玄义语气平平，世子，话不能这么说，二少爷拼了命的在北疆和敌人浴血奋战，回来咱们办一场接风宴还是应当的。外姨娘尽量控制着语气，心里却是恨得不行。该死的娄玄义竟然反对办接风宴，如今还不知晓二弟有否立功，更没有皇上的赏赐和圣旨。咱们办接风宴不但太过招摇，也容易遭人非议，会觉得我们广陵王府好大喜功，甚至会传出更不好的名声。玄义说的没错，我们广陵府树大招风，还是低调一点的好。更何况还不知晓玄光有没有立功呢。老夫人看向在场众人，尽管不知晓孙子为何这么反对，但他说的话也不无道理。也好，那这件事就算了。王妃点了点头。外姨娘气得不行，本想等着玄光回来，能办一场声势浩大的接风宴，到时候所有人都会看到他的好，如今不用寻思了。对了，大哥，你的伤怎么样了？三少爷娄玄明笑着看向了娄玄义。老三弟挂心，我恢复的还不错。大哥，那不知可查出凶手是谁了？暂时还没有。大哥身边也是时候该有个女人了。昨日我得了2位美人，正好送给大哥。娄玄明说完，就冲着外面招了招手。2位长相娇美的姑娘施施然走了进来。大哥，这2位姑娘是来自异域的，不但精通琴棋书画，还会功夫，日后留在你身边，应该能借上力。妾身见过世子。阿奴看了看，这2个女的长得可真好看，就是眼睛太勾人了，瞅着不像是安分的。多谢三弟好意，我这院子里不缺人，你还是送给四弟吧。娄玄义看了一眼，眼珠子正直直盯着2位姑娘的娄玄飞。这2位美人可是三弟送给大哥的，我怎么能夺人所爱呢？又看了一眼那2位姑娘，心里直犯痒痒，也不知道娄玄明在哪儿弄的，竟然长得这般娇艳。瞧着儿子的眼珠子还不离那2个狐狸精身上，二夫人狠狠地瞪他一眼，又扯着嘴角看向了娄玄义。是啊，玄义，这可是玄明送给你的，你就收着吧。我院子里不缺人，多谢三弟美意了。都说世子院子里不缺人，但也总得有个女人不是？秦姨娘也在一旁帮着腔。是啊，玄义，你院子里也该有个女人了。二夫人也在一旁跟着附和。二婶，我这院子里不缺丫头。娄玄义看了一眼身旁的阿奴，就他一个下贱的奴才，
怎么配在你身边伺候呢？二夫人嘲讽地看着阿奴。是啊，大哥，这贱奴怎么可能跟这2位姑娘比呢？更何况这2位姑娘还会武功，若是遇到什么危险，也好助你一臂之力啊。娄玄明笑了笑，三弟有所不知，我这丫头虽丑了些，但也是有一些天赋的。这2日我正教她功夫，假以时日，也应该能借不少力。就她还学功夫？秦姨娘嘲讽地看着阿奴。哼，看来大哥对这丫头情有独钟。既然如此，不如让他们比试一下如何？也好，那就让他们比试一下。这2个女人的功夫并不高，阿奴应该能对付得了。世子，我哪能打得过他们呢？以你的能耐，应该不成问题。娄玄义的声音也压得很低。阿奴还想再说话，娄玄义就冲他竖起1根手指。只要你能打赢1个，就赏1两银子。成交。阿奴果断点头。要照这么说的话，倒是可以试试。娄玄义满意点头，就猜到这丫头会同意的。瞧着眼前丑得无法形容的阿奴，2个女人眼里是毫不遮掩的嫌弃。真不知世子是怎么想的，连这么丑的丫头竟然也留下了。接收到3少爷的眼神，2人相互对视了一眼，下一秒同时出腿，照着阿奴的肚子就踹了过去。幸亏阿奴反应快，直接向后跳了一步。娘的，1对2就不说了，竟然还下黑脚，那就别怪自己手黑了。见一脚踢空，2个姑娘再次同时出脚。这次阿奴没有躲，而是将他们的双脚都抱住了，快速的向后退了一步，又猛地一扯，直接让2个女人大劈叉，拉坐到了地上。二话不说就来到他们跟前，扯住了他们的头发，跟系绳子似的打了一个难解的结。动作一气呵成，接下来就开始虐了，踩着他们的前腿，大嘴巴子左右开弓扇了起来。你们不是能下黑脚吗？姑奶奶就让你们长长记性。不要打我的脸！住手！哪有你这么鄙视的？他花大价钱弄来的2个女人，竟然被这丑鬼霍霍成这个样子。3少爷，奴家是不小心猜中了那个丑鬼的阴招了。是啊，3少爷，若不是那贱婢使阴招，就我们姐妹2人怎么可能输给他？那你们想怎样？3少爷，我们要重新跟他比试。没错，这次不能算。2个女人眼里充斥着滔天的恨。娄玄明压了压心里的火气，又看向了娄玄义。大哥，你也听到了，这2位美人心中甚是委屈，不如让他们再比试一场，如何？又看了一眼阿奴，不过是投机取巧而已，不相信他还能赢。你觉得呢？娄玄义小声地看向了阿奴。比倒是行，但得加钱。可以，你打赢他们，再给你加2两银子。得嘞，阿奴心中一喜，没想到世子这么痛快就答应了。那我就再跟你们比一次。雄赳赳气昂昂地走了过去。好，那你们再比试一次，不过我有个条件。啥条件？既然是比试，那就要正规一点，拽头发那些上不得台面的招式不能用了。好，阿奴，你就用我教你的招式跟他们比试。一听世子这么说，阿奴就有点懵了。他总共才跟世子学了1日的功夫，练的还是基础的，用那玩意儿怎么可能把他们打败？正想着，就见莫隐冲他说了一个扫堂腿的口型，立马就明白了。行，不用就不用。好，那你们就开始吧。是。那2个女人点头，眼里也充斥着杀意。看着眼前的阿奴，2人相互对视一眼，又同时出招。只是万万没想到，在他们腿和手刚出去那一刻，阿奴就已经蹲下了，紧接着右腿横扫。
瞅着这两个女人老奔着自己后脑勺子使劲儿，阿奴加快了速度，扫完了左腿扫右腿，扫完了右腿扫左腿，拿出了训练时的状态。不但把两个女人看傻了眼，就连大家伙也是一脸震惊。这也太快了，快到他们都看不清是哪条腿了。不过娄玄义可高兴了，瞧着阿奴的速度，满意的弯起嘴角。速度上来了，看来这丫头已经进入状态。最倒霉的就属齐姨娘了，4条椅子腿直接被扫了个粉碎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后脑勺子也磕到了地上。哎呦，救命啊！哎呦！瞧着阿奴奔着二夫人的凳子去了，娄玄义一个箭步冲到跟前，一把将阿奴给拎了过来。可以了。一看这丫头就晕了。啊，可以了吗？阿奴晃了晃脑子，他这会儿已经分不清东南西北了。可以了。你个贱婢，竟敢谋害主子！来人！话还未说完，就被娄玄义打断了。三弟啊，比试切磋历来容易误伤嘛，更何况这丫头才刚开始学功夫，掌握不好分寸也是正常的。三弟还是先带秦姨娘回去，让府医过去瞧瞧吧。是啊，玄冥，你还是先带秦姨娘去瞧瞧吧。王妃也在一旁跟着附和。是。娄玄明紧咬着后槽牙，又恶狠狠地瞪了一眼阿奴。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那我也先回去了。二夫人也起身站了起来，这会儿她这心还哐哐的直跳呢。其他人也纷纷起身告退。眨眼的功夫，屋子里就剩下老夫人和王妃了。你还有脸笑？老夫人不满地瞪着娄玄义。是孙儿的错。娄玄义说完没忍住又笑了。这丫头还真是给他长脸，一下子霍霍了那么多人。行了，你们也回去吧。王妃也不满地瞪了一眼儿子，差点没出人命，还把他高兴成这个样子。是，那儿子就先退下来。娄玄义站起身，瞧着他们走出了屋子。老夫人犹豫了一下，又看向了王妃。你有没有觉得玄义变了？母亲也看出来了。王妃也往外面看了一眼，她也有这个感觉。娄玄义这会儿也是真的高兴，一想起方才那人仰马翻的场面，嘴角就不受控制的上扬。阿奴也很高兴，屁颠屁颠的跟在后面。世子，第2场也是我赢了是吗？当时脑子都转懵了，也不晓得他赢没赢。你本想逗逗这丫头的，结果话还未说完，就被一旁的莫影给打断了。赢了？你2场都赢了，算赢了吧？那这么说，我有4两银子的赏钱了。阿奴兴奋的心跳都快了。娄玄义尽量控制住上扬的嘴角。谢世子。阿奴忙给娄玄义行了个大礼。那可是4两银子呢，这下赚大发了。长平拄着棍子站在门口张望。长平大哥，世子又赏我银子了，4两呢。啥4两银子啊？给他4两银子。娄玄义看向长平，好心情的进了院子。什么情况？长平凑到莫隐身旁，又冲着娄玄义的背影抬了抬下巴。你先把银子给人家。莫隐看了一眼正眼巴巴等着的阿奴，没看这丫头都急成什么样子了。好。长平忙从袖子里掏出了一把散碎银子，捡了4两碎银子递给了阿奴。长平大哥，我要2两就行了，那2两就当给你们的补偿。你可得了吧，我可不要你这2两银子。长平嫌弃地将银子塞了过去。你跟我说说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拉着莫隐回了屋子。阿奴看着手里这4两银子，心里感动的不要不要的。长平看着招人烦，其实人真挺好的。长平拉着莫隐进了娄玄义的屋子，听他讲完了事情原委之后，也着实是震惊了一把。世子，阿奴你真得好好培养啊。娄
娄玄义点头，他心里也是这么想的。世子，要不你把他送去训练营吧，一定能练出一把好手来。常平又冲着隔壁抬了抬下巴。我还想把你送去呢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一看这货这眼神就知晓他心里在想什么。我哪有那两下子呀？常平咧嘴一笑，让他干什么都行，唯独练功夫能要他的命。世子，这是北疆的消息。娄玄义接过信件，打开，看到里面内容之后，又叹了口气，真被他给猜对了。父王是怕二弟惹祸，才让他提前回来的。世子，您说那件事情，能是二少爷做的吗？在没有查清之前，不要随便下定论。娄玄义的声音有点沉。次日一早，阿奴一睁开眼睛就龇牙咧嘴的。哎呀妈呀！哎呀！咬着牙穿上鞋，简单的洗漱完走出了屋子。等来到练功场时，果然见世子已经坐在那儿了。世子，继续吧。扎了将近2刻钟后，这腿就又开始突突了，但凭借他顽强的毅力，仍旧是咬着牙挺着。他一定要坚持住，一定要把这20个铜板赚到手了。你喊啥呀？我给自己打气不行吗？那你能不能先给个提示啊？可真矫情，跟个娘们似的。人家世子和莫隐咋没吓着呢？你瞪我了？常平气得咬牙。我哪有？你看到我瞪你了吗？你别以为头发挡住了眼睛就没看到。常平指着他的鼻子，就听他这不情不愿的语气，肯定没拿好眼神瞪自己。我根本就没瞪你，你看到啥了？听着他们2个打嘴仗，娄玄义戏谑地勾着嘴角。再打一会儿都超时间了。行啊，你这腿不抖了？感觉这丫头的马步比之前蹲的都稳了似的。阿奴看了一眼双腿，这才看向了莫隐。时间到没到呢？感觉好像时间不短了似的。差不多了。莫隐忍着嘴角的笑，1个时辰都多了。那我就先去打沙袋了。阿奴起身站了起来，紧接着就一下接一下的打了起来，跟没吃饭似的。再用些力，要把沙袋想象成你最恨的人。娄玄义来到跟前，紧接着对着面前的沙袋就拳脚相加了起来，那愤怒的样子。瞧着沙袋上打出来的一个个大坑，娄玄义一脸震惊，这丫头还真是天生神力呀！一时太过投入，也忘了查多少个了，一直打到一点力气都没有，才停了下来。哎呀妈，世子，我实在是没劲了，你让我歇会儿吧。一屁股坐了下来，休息半个时辰再去吃早餐。娄玄义弯起嘴角，这丫头一口气竟然打了100多组，已经超额完成任务了。我可以吃饭了？你今日表现不错。谢世子。阿奴兴奋地站了起来，原来表现好还能少练呢。憨货，连自己练了多长时间都不知晓。吃过早饭之后，休息了半个时辰，又去了练功场继续训练，这让娄玄义很是满意。照这个速度练下去，估计有1年就应该能看到明显效果了。心里正想着，就见大门口传来了喧闹声，应该是送花苗来的。常平走了过去，见正是刘管家带着众人送花苗来了。老夫人和王妃的院子里已经裁完了，今日就裁世子府的。好，跟我过来吧。常平正要带着众人去栽花，三小姐娄一兰就过来了。她是二夫人的女儿。好多花呀！是啊，这里有好多品种呢。沈嫣然也拿了1颗在手里，她最喜欢牡丹花了。三小姐，沈小姐。常平恭敬的见礼。大哥呢？
哦，世子在院子里呢。哦，我们去看看。娄艺兰拉着沈嫣然直接奔了去。大哥，你在做什么呢？娄艺兰好奇地望着阿奴，也不知大哥让那奴才做什么，还爬上爬下的。是啊，世子，你这是在做什么呢？沈嫣然也是一脸好奇。我在看他训练。训练？大哥，你是在训练他吗？娄玄义又语气平平地应了一声，明显有点心不在焉。好有趣啊！嫣然姐姐，咱们也看一会儿吧。好。沈嫣然莞尔一笑，这可是接近世子的绝佳机会，直接坐在他旁边，看着已经停下来的阿奴，又装模作样的问了起来：哎，他怎么停下来了？是啊，你怎么停下了？赶紧起来继续爬。娄艺兰指着阿奴，阿奴没理他，他这才刚坐下，怎么也得喘口气儿吧。说你呢，赶紧起来呀！娄艺兰不满地指着阿奴，这狗奴才竟然不听他的话。阿奴回头看了一眼，这位就应该是府里最嚣张的那位三小姐了，又看了眼世子，没说话，这是同意了，又喘着粗气站了起来，开启了新一轮的训练。娄玄义蹙眉，这会儿倒来听话劲了，瞅着那女人的衣服都湿透了，娄玄义实在是看不下去。行了，今日就到这儿吧。平时那偷奸耍滑的劲儿哪儿去了？竟然让人家当猴子耍。是。阿奴用袖子擦了擦脸上的汗，怎么感觉世子不高兴呢？把他都累成这个样子了，还有啥不知足的？瞧着他左一把右一把的抿着脸上的汗，娄玄义心里更是气得不行。你还杵在这干什么？等一下。哦。阿奴又停下脚步。今日下午我要出去一趟，须得明日才能回来。自己该练什么晓得吧？我晓得的。阿奴睁开眼睛时，已经过了每日练功的时辰。哎妈，又晚了！蹬了鞋子就往外跑，一路狂奔去了练功场。长平在一旁看着，就没见过这么傻的。世子也没在家，急的是啥？来到了练功场，先做了一遍热身动作，而后就开始练习扫腿。远处就传来了笑声。我们是来看阿奴的。娄艺兰看向了长平。三小姐，阿奴他还得训练了。长平看了一眼远处的阿奴。我知道啊，所以我来看着他训练嘛。可是长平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被沈嫣然给打断了。一个奴才也敢管三小姐的事情，退下。是。长平不甘地答应了一声。阿奴，你在干什么呢？娄艺兰笑着来到阿奴跟前。回三小姐，我在练习扫腿。扫腿？没意思，你还去练那些吧。娄艺兰指着那些障碍物。三小姐，我今儿个下午的任务就是扫腿，这是世子要求的。不都是训练吗？练什么不一样呢？沈嫣然也来到跟前。就是啊，练什么不一样呢？赶紧的。转身进了凉亭，来到石桌前坐下。你去给我们上点茶水和坚果。他看向一旁的长平。是。见阿奴还没动地方，娄艺兰的眉头也皱了起来。你还杵在那儿干什么？赶紧去啊！来到高低墙前，纵身一跃翻了过去，和上午一样训练了起来。太慢了，再快点儿！你聋了吗？我的话你没听到吗？再快点儿！尽管心里不痛快，但人家是主子，阿奴只能忍着。本以为这俩祖宗待一会儿也就走了，怎么也没想到竟然在这耗了一下午，而且还是一直在支持他，整整一个下午都没让他歇着，累得晚饭都没吃就睡着了。结果第二日，娄艺兰和沈嫣然又早早的来了，还像昨日那样指使阿奴练这个练那个的，不但不让他歇着，连早饭都没让吃，就连长平帮着说话都不好使，还挨了一顿臭骂。一直到过晌了，也没有要回去的意思。娄玄义刚一踏进院子，
就听到练功场那边传来笑声。嫣然姐姐，你说他还能不能再快点了？我觉得能，他一定是在偷懒呢。我看也是。你再偷懒，我就让人把你杖毙了。三小姐，我实在是走不动了。阿奴抹了一把脸上的汗，早饭都没吃，这又都过晌了，他这会儿是又饿又累，觉得眼前都有些模糊了，实在是走不动了。狗奴才，还敢跟我顶嘴！娄一兰举起手，正要扇阿奴一巴掌，手腕就被攥住了。大哥，这狗奴才气我，我要把他杖毙了。都什么时辰了，还在这练？是三小姐他们让我继续练的。阿奴又抹了一把脑门上的汗，他也想回去，可这俩祖宗不让啊。他们让你死你就死吗？瞧着比昨日还狼狈许多倍的阿奴，娄玄义的腔子都要气炸了。他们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，那我还让你好好练功，你怎么没听啊？到底我是你主子，还是他们是你主子？瞧着一旁缩着脖子的长平，上去就踹了一脚。你是死的吗？我离开是怎么交代你的？你这么给我办事？世子息怒。莫野来到跟前，又看向阿奴。阿奴，还不快给世子赔不是？啊，对不起世子，我错了，下次。阿奴的话还未说完，只觉得眼前一阵眩晕，整个人瘫软了下去。阿奴。娄玄义一把抱住了他，探了探他微弱的气息，一把将他抱在了怀里。去把溥仪叫来。嫣然姐姐，大哥他真的生气了。娄一兰这会儿是真的害怕了。你是这个王府的嫡出小姐，怕什么？沈嫣然眼里闪过一抹不满。娄玄义将阿奴抱回他的房间，小心翼翼地放到了床榻上，将贴在脸上的湿发撩开，露出那双好看的眉眼。不过他没时间关注这个，长平和莫隐的大脸就凑了过来，瞧着他二人的眼珠子惊得都要飞出来了，一记冷眼瞪了过去。看什么？跟个傻子似的，哪有这么盯着人看的？世子，这阿奴也不丑啊。长平指着阿奴的脸，震惊的舌头都不好使了。是啊，好像还挺好看的。莫隐也直直的盯着。闲的，都滚！娄玄义白了他们一眼。溥仪很快背着药箱子来了。世子，这丫头就是长期缺乏营养，身体虚弱，再加上短时间太过劳累，才引起的晕厥。在下给她开几副药，喝上几日，平时再适当的增加点营养，应该很快就能养过来的。劳烦溥仪了。娄玄义松了口气。溥仪抓了几副药留下来之后就走了。还不赶紧快去煎药！娄玄义不满地瞪着长平，越来越废物了。家里人被欺负成这个样子，竟然就在那瞅着。是。忙拿着药包吩咐人去熬药了。刚一回来就听到了莫隐的话。世子，三小姐的脾气你应该知晓的，也不能完全怪长平。少在那帮他说话。世子，奴才是真的没辙呀。世子，奴才不是没拦着，可三小姐的脾气您不是不知晓，那骂我呀都赶上骂畜生了。还有那位沈大小姐，好像这是她家似的，不但跟着三小姐一起骂奴才，有好几次还险些要动手了。滚！娄玄义又瞪他一眼。这些事情他岂会不知，但也不能这么怂。见阿奴的眼皮子动了，立马站了起来。一会儿他醒了，让他把衣服换一下。而后就匆匆走出了屋子。是。长平恭敬的跟个孙子似的，见世子走了，又凑到阿奴床前仔细的看了看。这丫头真不丑，好像还挺好看的。阿奴一睁开眼睛，就见长平直勾勾的盯着自己，吓得立马坐了起来。啊，这长平大哥！赶忙低头看了看自己的衣服，没有被侵犯的痕迹，心里松了口气。你把我当成啥人了？长平的脸顿时就黑了。虽说自己算不上英雄，但也不是小人。
还不至于干那种龌龊的事情。啊，不是，你误会了。阿奴扯了扯嘴角，正想说点什么，就见莫隐也直勾勾盯着他。怎么了？怎么都是这种眼神看着他？阿奴，你也不丑啊，为何把脸给挡住了？莫隐指着他的脸。是啊，这不挺好看的吗？为啥要挡住呀？长平也是直直的盯着阿奴。我害怕被抬成姨娘。他不羡慕那些姨娘穿金戴银，只想过太平日子。瞧着小厮端进来的汤药，忙伸手接了过来。阿奴，赶紧把这药喝了吧。我没病，吃啥药？你得了吧，没病能晕倒吗？我真没病，那是热的。别犟了，府医都来过了，说你身子太虚，正经啊得喝几日呢。听他这么一说，阿奴这下不反驳了，接过药碗，皱着眉头灌了下去。换身衣服吧，等吃完饭你再好好睡一觉。世子说了，今日下午不让你练功了。真的？阿奴眼里一亮，但很快脸又垮了下来。不行，我得练，要不然20个铜板就没了。世子说了，你上午练得够多了，20个铜板少不了你的。长平忍着翻白眼的冲动，都这样了还不忘赚钱呢。是吗？那你替我谢谢世子。阿奴开心的不行。睁开眼睛时，就听到外面闹哄哄的。完了，一定是过时辰了。猛地从床上坐了起来，蹬了鞋子就往外跑，还险些和站在门口的娄玄义撞在一起。对不起世子，我这就去练功，一定会补回来的。结果话一说完，就见娄玄义和长平他们直直盯着他。你是失忆了还是睡糊涂了？不是跟你说了下午不用练功了吗？长平撇着嘴，我给忘了。阿奴咧嘴一笑，光顾着害怕了，竟然把这事儿给忘了。瞧着满园子的人在栽着花，转身就去工具房，又被长平给拦住了。你又要去干啥？我去找个趁手的家伙跟他们一起栽花。你干活有瘾呐。长平不满地瞪着他。阿奴，世子给你放了半日的假，你就好好养身子吧。若是闲得没事儿，你就到处转转。哦，阿奴点头，站在大门口四处观望。正想着去哪个方向时，就见前面的大树后面站着一个姑娘，正冲着他招手。探头看了一眼，不认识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走了过去。你是笑我吗？阿奴，你不认识我了吗？我叫小桃，当日我们是一起进府的。哦，你找我有事儿吗？也没啥大事儿，就是刚来这府里也没个近人，想找个人说说话罢了。小桃拉着阿奴的手来到花池旁坐下。你看我带了什么？打开手里的油纸包，里面是几块精致的糕点，拿了一块递给阿奴。我不吃，你留着吧。阿奴给推了回去。哎呀，给你就吃吧，这是万姨娘赏给我的。我在这王府里也没有认识的，就想到了你，顺便找你说说话。阿奴还想再推辞，小桃就把糕点塞到了他手里。跟我就别见外了。瞧着手里塞进来的糕点，阿奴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象征性的咬了一口。是不是很好吃？对了，听说世子教你功夫，你在世子院里应该享老福了吧？享啥福啊？学功夫可累了。那世子一定很喜欢你吧？有没有说把你抬成姨娘或者通房啥的？没有，我也不想当姨娘。阿奴果断摇头。你傻呀，若是当了姨娘，那苦日子可就熬到头了。喏，有了这个，你就能愿望成真了。瞧着小桃塞过来的纸包，阿奴一脸的懵，这是啥玩意儿？感觉不是啥好东西似的。
你只要把这东西放到世子的吃食里，等好事一成，你就能被抬成姨娘了。这个我不要，你还是自己留着吧。尽管不知他为何这么说，但可以确定的是，他没安好心眼子。你傻呀！现在世子院子里头就你一个丫鬟，不趁这个机会爬床，往后就没机会了。我不想当姨娘，这你还是拿回去吧。阿奴又把药包给塞了回去。你可知晓这王府里的姨娘有多享福吗？光奴婢就10多个呢。那我也不想当。你咋就这么犟呢？我也是为你好，你若是真抬了姨娘，我也能跟着沾光不是？小桃又把药包塞了过去。你只要把这个东西放到世子吃食里，那你往后不就有享不完的荣华富贵了吗？那我也不要，你还是自己留着吧。我不想当姨娘，就想老老实实干活。小桃气得咬牙，就没见过这么死心眼子的。既然你不听，那就算了。对了，世子每日都干啥？你跟我说说呗。你可真是太看得起我了，我一个最下等的奴才，哪能知晓主子在干啥？世子不是在教你功夫吗？你怎么能不晓得呢？世子身份那么尊贵，怎么可能亲自教我？他是让手下人教我的，而且也从来不露面。我这种低贱的身份，哪配让世子亲自教啊？那你平日不伺候世子起居吗？那种贴身伺候，咋可能轮得到我一个新来的？我就上次跟着世子去了一次王妃的院子，就再也没见过他呢。阿奴一脸认真的扯着谎。那你每日都干啥呀？每日我除了吃饭就是练功，根本见不到世子的。哦，这样啊。你帮我做件事情。啥事儿？你回去以后多注意点世子，看看他平时都做什么，特别是有没有和哪个女人牵扯的。我一个奴才注意这个干啥？哎呀，你信我的就没错了。只要你打听到这一类消息，就赶紧告诉我。到时候我不仅能让你吃上这么好吃的糕点，还能帮你得一大笔赏钱。你说合适不合适啊？赏钱？跟你实话说吧，秦姨娘就想知晓世子的事情，只要你如实汇报，日后肯定少不了你好处的。小桃一边说，一边从兜里掏出了一块碎银子，塞到了阿奴手里。可是我根本就见不到世子啊，哪知晓他每日都在做什么？原来是秦姨娘派他来的。没关系的，你只要长个心眼，多和别人打听打听，咋的也能打听到一类消息的。那我若是打听不到，这钱是不是就要回去了？咋可能呢？秦姨娘是那种小气的人吗？你只要多上点心思，日后少不了你好处的。那好吧，不过我可把丑话说在前头，能不能打听到可不保准。成，我相信你。那明日这个时候我再过来。见阿奴拿着几块糕点回了屋子，莫隐担忧地看向了娄玄义。世子，你说阿奴会那么做吗？你说呢？娄玄义弯起嘴角，这丫头方才也什么都没说，以他的了解，日后也不会说的。阿奴一回屋子，就把剩下几块糕点锁在了抽屉里，想等回家时拿给爹娘他们吃。刚把锁头锁上，门就被敲响了。阿奴，世子让你跟他出去一趟。哦，阿奴赶忙走了出去。世子，咱们去哪儿啊？去了你就知晓了。一直跟着娄玄义来到了前厅，就见一位衣着华丽的男子笑着走了过来。大哥，好久不见。娄玄光来到跟前，一把抱住了娄玄义，还使劲地捶了捶他。还好吧？娄玄义也弯起嘴角。还行，母妃说我黑了。
娄玄光拉着娄玄义来到王妃身旁坐下。听说大哥前一段时间遇刺受伤了，可查出是什么人干的？暂时还没有。大哥放心，既然我回来了，就一定会帮你调查这事儿的。若是被我找到了凶手，定把他碎尸万段。大哥，这就是你府中新收的丫头吗？没错，过来见过二少爷。二少爷。大哥，不如我给你弄两个好看的吧。娄玄光嫌弃地看着阿奴。不用，大哥的脾气你还不知晓吗？阿奴走出前厅，本来是想回世子院子的，可这广陵王府太大，所有的建筑风格样子又都差不多，走着走着就走错了。本来出来时天就已经不早了，这又耽搁了一阵子，天很快就暗了下来。守门的去哪儿了？记得门口经常有人守着来着，又走错了。正想出去继续找，院子外面就有了动静，吓得赶忙躲到了门后。你们把二少爷的东西整理一下。万姨娘看向身后的奴仆。是。奴仆们抬着大大小小的箱子进了屋。儿子，你在北疆怎么样？有没有立下什么战功？万姨娘迫不及待地看向了娄玄光。阿奴一愣，儿子，二少爷和世子不是双生子吗？他不应该是王妃的儿子吗？怎么万姨娘管他叫儿子呢？别提了，我本来想偷袭敌军军营，早点结束这场战事，但父王就是不肯。老不死的！万姨娘气得咬牙。既然回来就回来了，左右娄玄义已经是废人了，总不能老霸着这个世子之位。母亲啊，那若是娄玄义就霸着世子之位不放呢？娄玄光有点担心。一直霸着，他做梦去吧！儿子，你放心，这世子之位早晚是你的。那一切就有劳母亲了。儿子，你这一路舟车劳顿，早点歇着吧，以后的事情慢慢说。那我就先回去了。母亲慢走。娄玄光将万姨娘送出了大门。阿奴一脸懵逼，哎呀妈，这脑瓜子怎么有点懵呢？想不明白了，但此地不宜久留，得赶紧撤。见娄玄光进了屋子，鬼鬼祟祟的从大门后溜了出来，一出门就撒丫子跑了。结果刚跑没多久，就撞到了一堵人墙，一屁股坐在了地上，吓得他爬起来正要跑，后衣领子就被娄玄义给薅住了。你跑什么？世子。见是世子，阿奴松了口气。阿奴，你去哪了？我们找了你许久。莫隐看着阿奴。我走错路了。阿奴抹了把脑门上的汗。你怎么了？娄玄义看着他。没什么，就是天黑有点害怕了。娄玄义瞪他一眼，唬谁呢？这丫头胆子大的，晚上都敢翻墙出去，走错路怎么可能怕成这个样子？真的，我真是走错路害怕了，主要是我也没来过这儿。第二天早上起来时也是无精打采的，就连眼周都是泛黑的，不过被头发遮挡住了。咋的？你昨晚又去跑地了？竟然累成了这个样子。长平好奇地打量着他。不会说话就别说。阿奴白了他一眼。都说自己不得意他，净说那些不招人得意的话。见世子和长平都盯着自己，挺了挺腰板子，屈膝下沉，开始扎马步。只是扎着扎着，脑子里又不受控制的想起了昨晚上听到的那些话，这眼珠子就时不时的看向娄玄义。瞧着阿奴老偷偷摸摸的盯着自己看，娄玄义认定他一定是有事情，就连莫隐和长平也是这么想的。阿奴，你昨个怎么还走错路了？长平试探性的问道。收王府的屋子长得都差不多，我又是第一次出去，就拐错方向了。哎呀妈，那你也太废物了！
若不是世子和墨影去找你，估计你这一宿都回不来了。那可不，我和世子找到他时，还跟个无头苍蝇似的乱跑呢。啥乱跑啊？我那不是听到……阿奴的话说到一半，立马就咽了回去。你听到啥了？长平眼里一亮，就知晓这丫头一定是遇到事儿了。没啥，那话可不能随便乱说。那你昨晚都去哪儿了？长平继续套话，我若是知晓是哪儿，不就回来了？那你跟我说说，都去了什么样的屋子？我哪儿也没去。阿奴果断摇头，不管长平怎么套他的话，这次是说啥也不说了。早上的功练完之后，阿奴就迫不及待地回了自己屋子。世子，我觉得这丫头啊，一定是有事情。长平看着阿奴的背影，这还用你说？娄玄义白他一眼，那丫头都偷瞄自己一早上了，还用他废话？世子，那您说这丫头能有啥事啊？我怎么知晓？娄玄义又白他一眼。不过这件事对你来说应该不难。啊？长平一愣，明显没听明白世子这话是啥意思。你和那丫头关系不错不是吗？直接问她不就可以了？我和她关系不错？世子，您从哪儿看出来的？她霍霍你那么多次了，一直挺愧疚的。就凭这层关系，想问点什么还难吗？世子说的没错，就凭这一点，也就你有资格去问。莫隐拍了拍长平肩膀，寻思了一会儿，长平直接奔着厨房去了。阿奴在屋子里吗？哎，来了。阿奴打开了门，当瞧见长平端着那些吃食之后，立马瞪大了眼睛。长平大哥，这是给谁的？这是世子赏给我的，我一个人也吃不完，就想着呀，找你一起来分享了。长平大哥，你太好了！阿奴赶忙让开了身子，长平端着饭菜走了进来，将饭菜放到桌子上，又从外面拉了一把椅子回来。长平大哥，这是啥肉啊？咋这么香呢？这叫东坡肉，全都是由五花肉做的，老好吃了，你尝尝。太香了。好吃你就多吃点。长平大哥你也吃。阿奴也给长平夹了一块。我当年进府时呀，第一次吃肉也像你这样，觉得是世界上最好吃的东西了。哦，那你多大进的王府啊？那年我6岁。6岁？那么小，你爹娘舍得吗？我爹娘早死了，婶子容不下我，是我叔把我送这儿来的。哦，那你那个婶子可真够坏的。阿奴同情地看着长平。对了，长平大哥，你是从小就伺候世子的吗？怎么了？那世子跟二少爷真的是双生子吗？当然是真的了。长平疑惑地望着阿奴。你确定？阿奴望着长平。当然了，这王府谁不知晓呢？哦，阿奴点头，又继续低头干饭了。你怎么突然间问这个了？没啥，我就是好奇问问。不是，阿奴，你是不是知道啥？就凭咱俩这关系，跟我还有啥不能说的呀？我这东坡肉啊，连墨影都没给呢，可就来找你分享了。那你可不能跟别人说。阿奴，你放心，我保证绝对不跟外人说。成，那我就告诉你。阿奴点头，又往长平身旁凑了凑。我觉得二少爷跟世子不是双生子。啥？长平惊得眼珠子瞪得老大。你那么大声干啥？阿奴忙向外面看了一眼，这若是被人听到就完了。你先等一下。长平回神，立马跑到门口，抻着脖子向外面看了一下，见附近没有人，才把门关上，又跑回来将2把椅子拉到了西边，贴着大墙放了下来。长平大哥，你这是干啥？阿奴懵逼地看着他。你过来，上这来说。长平将阿奴拉到椅子旁。为啥要在这儿说？
在桌子那儿还能边说边吃饭呢。这安全，别人不会听到的。这回你说吧。长平又看了一眼对面的大墙，世子应该能听清楚了。娄玄义正在隔壁的墙根站着，这会儿也有点懵，不知阿奴为何会这般说。长平大哥，昨晚上我不是走错路了吗？他就把昨晚上听到的详细的说了一遍，末了还补充了一句，所以我觉得二少爷和世子不是双生子，要不然万姨娘不可能要弄死他，你说是不是？结果没听到长平回话，才发现他正直勾勾地盯着西面的大墙，就跟傻了似的。长平大哥，阿奴用手推了推。哦，长平回过神来。那什么，阿奴，这事不是你我能猜测的。今日这些话，你知我知，天知地知，万不可呀再对第三个人说了，要不然不但你我都有性命之忧，就连你家人都会有危险的。我晓得了，要不然我能不愿意说吗？阿奴果断点头。你知晓就好。长平大哥，那咱赶紧吃饭吧。阿奴又把椅子拉了回来，二人这才开始端起饭碗。只是长平哪还有吃饭的心思，脑子里还在想着阿奴方才说的话。长平大哥，你咋不吃菜呢？这么好的菜也不生筷子，就光顾着往嘴里塞饭了。我吃完了。那什么，阿奴，你慢慢吃吧，我吃完了想回去眯一会儿。你醒着的话，一块儿把碗一起收拾了吧。你放心吧，这都我收拾了。阿奴点头。长平这才起身站了起来，走到门口又停下脚步。阿奴，这事可千万不能往外说了，就烂在咱俩的肚子里。晓得了。长平一走出屋子，就进了娄玄义的房间。世子，你都听到了吗？娄玄义声音冰冷。等阿奴休息好，来到练功场时，一个人都没有。世子呢？他看向了长平。每日自己过来时，世子都已经在这坐着了。世子有点事情，就让你自己练，不要偷懒。我晓得了。阿奴开始训练了起来。而娄玄义这会儿正在王妃的院子里。今儿个怎么想着来看母妃了？今日闲来无事，想起小事种种，想来找母妃聊聊天。你小时候也是个沉默的性子，不像你二弟性子跳脱，比较讨别人欢心。对了，母妃，那当初我出生后，二弟多久才出生的？当年你出生不久，你二弟就出生了，不过你二弟险些没活下来。是吗？那是怎么回事呢？世子，您不知道当初王妃生您和二少爷是多凶险。向嬷嬷笑着走到跟前。当年二少爷一生出来就不会哭，王妃又大出血，把我们都吓坏了。那二弟是怎么好的？娄玄义紧张地盯着向嬷嬷。当初老奴只顾着王妃了，二少爷就交给稳婆他们了。不过没过多久，就弄好抱回来了。娄玄义点头。虽说你二弟救回来了，但万姨娘的孩子没有救回来。若是他还在的话，应该跟你们一样大的。当年和自己一同生孩子的还有万姨娘。那他的孩子是怎么死的？那孩子生下来就死了，万姨娘怕影响王府的气运，还坚持没让那孩子葬在祖坟里，还真是怪仁义的。向嬷嬷也叹了口气。若说这府里的姨娘，她看谁最顺眼，那也就只有万姨娘了。娄玄义从王妃的院子里一出来，脸色就冷了下来，骑着马直奔了京城外。按照向嬷嬷说的地方，在一座荒山上找了许久，才看到了那个几乎都要看不到的小墓碑。二弟，
世子节哀。莫隐的眼圈也泛红了。挖吧。娄玄义吸了吸鼻子，莫隐这才拿起铁锹挖了起来。没几下，就看到下面小得可怜的尸骨。娄玄义隐忍着情绪，将那一块块几乎看不到的尸骨捡到了红布上。二弟，大哥这就带你去一个好地方。将红布揣在怀里，下了山，骑着马一直来到了慈安寺，找到了住持大师，说明了来意，将尸骨装进了陶罐，又立了牌位，请大师开始超度。等忙活完一切，回到王府时，天色已经暗了。还未等进到院子，就见门口站着一个婢女，正是之前来找阿奴的小桃。阿奴出来，顿时眼里一亮：“你怎么才出来？”“我这不是刚练完功吗？”阿奴抹了一把脑门上的汗。“咋样？你打听到啥了吗？”小桃拉着阿奴又去了前面的花池旁。“打听到了，我听说世子今儿一早就出门了。”“就这些？”“啊，就这些，是我还是费老大劲儿才问到的呢。”“这不算啥消息，你得打听有用的。”“啥是有用的呀？”阿奴装成什么都不懂的样子。比方说世子出去做什么事了，都和什么人接触这一类的。”“那我上哪知道去？世子也不可能跟我说呀。”“那你不会问吗？”“哦，那我试试吧。”“成，那你多伤点心思吧，明日我再过来。”见他走后，阿奴嫌弃地撇了撇嘴：“切，明天来了也是这些话。”转身跑回了院子。他还没蠢到吃里扒外的地步。“世子，阿奴还挺机灵的。”娄玄义唇角微勾，郁闷了一天的心情，在听到阿奴方才那些话后，心情一下子好了不少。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莫言：“你去刘管家那一趟。”阿奴一回院子就跑去了厨房，端着饭菜回了屋子，美美的饱餐了一顿。正想洗个澡再睡觉，门就被敲响了。“阿奴，世子让你过去一趟。”“是让我去伺候世子洗漱吗？还是职业啊？”“哪那么多废话呢？让你去就去的了。”长平白了他一眼，真是越来越默契了。“哦。”阿奴笑着点头，跟着长平来到了娄玄义的客厅，见他正坐在那喝茶。“世子，您找我？”“过来看看这是什么。”娄玄义指了指桌上的一张纸。阿奴来到跟前看了一眼：“这不是我的卖身契吗？”“那你再看看这下面的名字是谁？”娄玄义又指了指下面的落款：“是世子的名字。”阿奴又看了一眼，记得当初在按手印时落款写的是广陵王府的，怎么变成世子的名字了呢？“那你知晓这是什么意思吗？”“知晓，意思就是买我的人是世子。”“自今日起，我便是你唯一的主子了。你只需要为我做事，听我的话。”“这么说，以后再有人指使我，我都可以不听他们的了？”阿奴双眼冒着亮光，不知世子说的是不是这个意思？“可以这么说。若是日后有人欺负你，你不必忍着。”娄玄义点头：“真的？那太好了。”见莫影回来，娄玄义看向了阿奴：“没你的事了，回去吧。这一段时日我比较忙，自己练功不许偷懒。”“世子放心，我一定好好练功，绝不偷懒。”阿奴喜滋滋地走出了屋子。见他走后，莫隐来到娄玄义跟前：“世子，有消息了。当年那稳婆监生完宁和二少爷不久就死了，而且他们家人不久之后也消失了，不知是搬走了，还是出了意外。这件事情不要往外说，特别是母妃。”“那咱们就这么认了？”长平一脸的不甘。
那可是一条人命，总不能便宜了他们。怎么可能呢？这笔账早晚找他们算。时间过得飞快，一会儿就来到月底。今日是休沐的日子，阿奴早早就起来了。阿奴，世子说你这1个月表现得不错，这是赏你的。长平将2个香喷喷的油纸包递了过来。当瞧见里面的烧鸡和大肘子之后，阿奴兴奋的眼睛都要飞起来。这都是给我的？世子说了，日后整你好好练功，每月月底都会有的。长平大哥，我一定会好好练功的，替我谢谢世子。阿奴开心的直跳脚。好，赶紧去领月钱吧。长平也弯起嘴角，看把这丫头给高兴的。那我就去了。阿奴开心的将油纸包抱在了怀里，喜滋滋的跑了出去。到账房领了500个大钱，揣到兜里，撒欢似的跑出了王府。闺女拿回这么多钱和这么多好吃的，让叶大牛高兴不已，也决定奢侈一把。中午熬了锅粘稠的米粥，还把一整只鸡都撕了。只是吃完饭后，阿奴的右眼皮子就开始跳了起来。用手摁了摁，怎么又跳了呢？又揉了揉，还是跳。这是又在预示着什么？走出屋子，拾了几片叶子，默叨几句之后丢了出去。葛卦，这是又要有事情发生了。将树叶捡了起来，嘟囔了几句，丢了出去。西北方向大凶，那不正是广陵王府的方向吗？那他也不能不回去啊。再次将树叶捡了起来，又嘟囔了几句，重新丢了出去。往东南方向有转机，这么说想回王府就得绕路了，那绕的路可就远了。按照卦象的显示，奔去了东南方，绕了大大的一个圈，才奔回了广陵王府。大约走了1个多时辰，日头就开始西斜了。阿奴，阿奴回头瞧见了赶着马车的莫言，顿时眼里一亮。莫言，你咋在这儿呢？我跟世子去办点事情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这条路比较安全，今天就绕了点远。那赶紧上车吧。莫言忍着嘴角的笑，这丫头可不是只绕了一点远。一钻进去，就见世子正端坐在椅子上，正好笑地望着他。怎么，又给自己卜卦了？还是安全点好。阿奴又抹了把脑门子上的汗，世子竟然连这都猜到了。我倒是挺好奇，你这卦上是……娄玄义的话还未说完，外面传来莫言急促的声音：“你们是什么人？”莫言瞧着挡在面前的几十个人，阿奴立马将脑瓜子从车窗探了出去。不是说走这一条路有转机的吗？那这些人是咋回事啊？正想着，就被一股大力给拉走了。等回过神来时，已经站在马车外面。娄玄义，今日就是你的死期！为首的男人用手里大刀指着娄玄义。就凭你们，哼！娄玄义冷哼一声：“少跟他废话，咱们一起上！”莫隐纵身一跃，迎了上去，和那些人交战在了一起。世子，莫隐能打得过他们吗？你可以去帮他一下。娄玄义声音平淡，没有一点担忧的意思。可我也不会武功啊。不试试怎么知道的？娄玄义话音一落，抓着阿奴的衣领子就抛了出去。阿奴吓得大叫，等双脚再次落地时，已经来到那些人跟前，眼瞅着那人的大刀奔着自己脑袋砍了过来，滋溜就钻到了他身后，照着他的腚就踹上一脚，将那人直接踹趴在地上。正想冲过去再闷他一脚，结果又有3个黑衣人冲了过来。瞧着那丫头有点慌了，娄玄义蹙眉：“你平时练的扫腿是吃闲饭的吗？”阿奴这才想起来，立马屈膝下沉，右脚横扫，直接将来到面前的3人给扫倒了。
这下也不用考虑了，开启了旋风扫腿，跟个陀螺似的在外围转了起来。随着一声声痛叫，外围的人就跟韭菜似的，一茬茬倒在地上，手里的刀也扔了。为首的男人恨得咬牙：咱们一起上！就不相信他们这么多人还治不了这臭丫头。30来个人直接冲了过来，同时举起手中大刀。阿奴吓坏了，完了，这次要够呛了，那么多把刀都奔着自己砍过来，这咋能躲得了啊？正要朝着那些人扫过去，身后就有一股强大的力量袭来。随着一声声惨叫，30几个黑衣人直接就飞出了10来丈远，还大口地吐着鲜血，不消片刻就一动不动了。他震惊地望着娄玄义，世子也太厉害了，一掌就打死了好几十人。傻了。阿奴回过神来，立马收回了扫了一半的腿。世子，你那一掌也太厉害了，我也想学。你想学？我想学，就学这一招就行。好，你先去帮莫影把尸体处理一下。娄玄义抿唇，也是时候该教这丫头内功心法了。处理尸体？好。没用多久，就把所有尸体都清理到一块了，屁颠屁颠的跑了回来。世子，那这些人咋办？等着，一会儿有人会来处理的。娄玄义转身进了马车，在马车里等了大约2刻钟的功夫，远处就来了一队官兵。这些人劫杀我们世子，已经被处理掉了。莫隐指了指倒在地上那些人，跟莫隐了解了一些情况之后，莫隐就赶着马车离开了。这就完事儿了？他们自己会处理好的。娄玄义表情淡淡，这种事情还不值得他亲自处理。你是不是很好奇，我杀了那么多人，为何官府的人不捉我？那我现在就告诉你，因为我足够强大。世子是最厉害的。阿奴附和着点头。我这个世子算什么？这皇城里有正宗血统的世子不下10几位，他一个异姓王府的世子算什么？那是为了啥？阿奴一脸的好奇。阿奴，你也太小看咱们世子了。莫隐的声音从外面传了进来。到底是为了啥呀？阿奴更好奇了。我跟你说，咱们世子13岁上战场就从未打过败仗，曾经以5万人对弈北疆15万人马，打得他们落花流水不说，还把他们北疆的太子给活捉了。如今周边各国但凡提到咱们世子，心里就没有不打怵的。是吗？世子，那你也太厉害了吧！世子，那您的官职一定老大了吧？没有。娄玄义好笑的摇头。没有？这怎么可能呢？不是没有，是咱们世子不惜的要。2年前皇上就要封世子为1品战国将军，被世子拒绝了。为啥？当官不好吗？阿奴不解地望着娄玄义。因为出头的船子先烂，你懂吗？我懂，就是能耐太大了，容易遭人恨，不能太招风了。不错。娄玄义满意点头，没想到这丫头连这道理都懂，还真是个聪明的。等回到王府时，天色已经暗了下来，前脚刚一踏进王府，就瞧见了守在门口的青莲。当看到阿奴之后，他明显怔愣了一下，这丫头怎么回来了？他安排了那么多人劫杀他，他竟然还能回来？世子！娄玄义扫他一眼，直接从他身边跃了过去。次日一早，早早的去了练功场，见世子已经坐在那儿了。世子，我今日能学那个厉害的功夫了吗？从今日起，你开始正式学习套路。娄玄义点头，又看了莫隐一眼。我在前面做示范，你在后面跟着我做。
莫影来到跟前拉开了架势，结果阿奴还站在那儿。你怎么还在那站着呢？莫影看向了他。世子啊，我可不可以跟你学啊？莫影从小跟我一起学功夫，你跟我学和跟他学是一样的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那为啥他没你厉害呢？世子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武学奇才，我哪能跟世子比啊？哦，这样啊，那我就跟你学。阿奴点了点头，既然功夫是一样的就成。阿奴跟在莫影后面，开始学习起了套路。起初的时候还有点生疏，但随着娄玄义在一旁不断的指导，也开始顺手了起来。只是练得正起劲时，就被叫停了。好了，今天先到这里吧，回去用早膳吧。啊，咋这么快呢？那说明你练得不错呀。娄玄义满意的弯起嘴角。今天早上这丫头确实练进去了，要不然不会有这种感觉。那我用过早饭，早点过来。还是练这功夫套路有意思，比干巴巴的扎马步有意思多了。吃过早饭之后，也没歇多久，早早就过来了，只是没有见到世子，但也无所谓了，套路都已经记住了，独自开始训练了起来。而娄玄义这会儿刚踏进老夫人屋子，见所有人都在。祖母、母妃、二婶。听说昨晚你又遇袭了。祖母不必担心，几个小贼罢了。那你有没有受伤啊？王妃也担忧地望着他。母妃，您俺儿子这不是挺好吗？是啊，大嫂，玄义这不挺好的吗？你也别太难过了。二夫人也在一旁跟着附和。那可有查出是什么人干的了？老夫人眼神冷了下来，一而再再而三的想害他孙子的命，也不知道是谁这么缺德。还没有，官府那边会调查的。我一定要在佛祖面前告他一状，这种恶人就不该有好下场。老夫人气呼呼地攥着手里的佛珠。对了，明日府中要举办赏花宴，皇城各家夫人小姐都会到场。今天你也不要出去了，看看哪家姑娘顺眼，也是时候就该成亲了。王妃意味深长地看了娄玄义一眼。对，玄义岁数也不小了，亲事也确实应该定下来了。二夫人立马点头附和。劳烦母妃和二婶放心，我会留意的。要我说，沈阁老家的沈大小姐就不错，不但对咱们玄义一片痴情，又和咱们王府门当户对，人乖巧，长得模样又好，和咱们玄义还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呢。二夫人说的在理，妾身觉得沈小姐也挺好的。万姨娘也笑着跟着附和，妾身也觉得沈大小姐不错。齐姨娘也在一旁跟着帮腔。既然你们这么喜欢沈大小姐，那不如留给自己儿子吧。三弟和四弟他们也到了成亲年纪了。你这孩子又扯哪儿去了？人家说的是你的亲事。老夫人嗔怪地瞪了娄玄义一眼。是啊，大哥，你怎么又扯到我们身上了？娄玄光也笑着附和。虽说那个沈大小姐家世不错，模样也能过得去，但骄纵跋扈，他可不想要那样的夫人。好了，我累了，没什么事，你们就退下吧。陆玄义和王妃又在老夫人那儿陪了一会儿，才回了自己的院子。正想去瞧瞧阿奴功夫练得怎么样了，莫隐就匆匆忙忙走了回来。世子，有消息了。进来说。世子，昨日劫杀咱们的那伙人，不是外面来的。不是外面来的，那是从哪儿？万通阁回来的消息，说那些人来自皇城北一带，具体位置还没有查到。皇城北？
皇城北是贫民区，原来那些人藏在那里。没错，就是在皇城北，阿奴他们家住的那一片地方。莫隐点头，似是想到了什么，又看向了娄玄义。对了，主子，万通阁还查到，昨日皇城北到王府的这几条路也都埋伏了高手，还有在此之前，青莲也曾去过鬼帮。看来那些埋伏是给阿奴准备的。第二天一早，阿奴正打算练完早功回去吃饭，却被娄玄义给叫住了。今日就到此为止，用过早膳之后，你跟我去一趟后花园。去后花园干啥？阿奴一脸好奇。今日府中有赏花宴。那跟我有啥关系？你哪儿那么多废话？让你去就跟着去。哦，阿奴点头，在头发的遮挡下翻了个大白眼，问问还不行了。早饭之后，就跟着娄玄义去了王府的后院。沈嫣然和娄艺兰就走了过来。大哥，世子。娄玄义应了一声，没再说什么，转身奔去了凉亭。大哥怎么又把那个丑鬼带来了？也不嫌丢人。艺兰，我们去那边吧。沈嫣然拉着娄艺兰去了前面，见他们过来，几位姑娘也迎了上来。嫣然，你们怎么才来？说话的是庄玉世家的大小姐庄柔。我一早就来了，只是和艺兰在她院子里多待了一会儿。沈嫣然笑了笑，看着阿奴的背影，她眼里闪过一抹算计。你们看到那丫头了吗？她就是世子新招进院子里的。她呀，我们方才看到了，难怪她站在世子身边。庄柔也探头看了过去。就是那个丑鬼，上次把我和嫣然姐姐欺负坏了。娄艺兰瞪着阿奴的背影。就他一个丑鬼有什么可得意的？庄柔嫌弃地撇着嘴。还不是有大哥撑腰。你堂堂王府嫡出大小姐，还怕他一个丑鬼不成？我岂会怕他？还不是有大哥护着他。娄艺兰又嫌弃地瞪了一眼。庄柔姐姐，你有什么好法子？娄艺兰眼里一亮，早就看那丑鬼不顺眼了。来，咱们去那边说。阿奴并不知晓，这会儿他们正在算计自己，站在世子旁边，东张西望地看热闹，一眼就瞧见了远处的茅房，还真有想上厕所的意思了。瞧着阿奴奔着这边过来了，娄艺兰眼里一亮。来了来了！沈嫣然赶忙将手中镯子摘了下来，在阿奴路过身边时，直接丢到了地上。你这狗奴才，走路怎么不看着？啊，我咋的啦？阿奴一愣，又看了一眼摔得粉碎的镯子，这也不是我撞的。不是你撞的，是谁撞的？你这贱婢竟然还狡辩！庄柔也气呼呼地指着阿奴的鼻子：“你哪只眼睛看到我撞他了？”阿奴也来了脾气：“你这个贱婢还在这狡辩！来人，把他给我拖下去！”娄艺兰看向远处两个家丁，二人赶忙来到跟前，正要把阿奴拖走，气得阿奴抬起脚，快速地踹了他们两脚，直接把两个家丁踹趴在地上了。你凭啥抓我？你这个贱婢，快来人，把他给我杖毙了！娄艺兰看着远处的家丁，敢当着他们的面打人，这是没把他这三小姐放在眼里。听到三小姐的话，5、6个家丁也奔了过来，正要伸手来抓阿奴，远处就传来二夫人的声音：“哎，干嘛呢这是？”二夫人和王妃还有另外几位夫人走了过来。母亲，这个贱婢打坏了嫣然姐姐的镯子，不知悔改不说，还打伤了其他人。大胆贱婢，吃了豹子胆了！来人，给我拖！话还未说完，身后传来娄玄义的声音：“慢着！”娄玄义沉着脸走了过来，瞧着地上镯子碎片和捂着屁股的家丁，转头又看向阿奴：“这是怎么回事？”世子，我方才想去茅厕，才路过这里时，
他非说我把他镯子给弄碎了，三小姐还想让人把我给打死了。大哥，他在胡说，这镯子分明就是他给撞到地上的，不信你问问大家伙。没错，世子，就是这件笔把嫣然的镯子给扔到地上的，我们都看见了。不信你问问他们。庄柔也跟着点头附和。我们确实看到了。你们都瞎了吗？在这胡说八道！这镯子根本就不是我撞的，我连碰都没碰到它。阿奴气呼呼地指着沈嫣然的鼻子：“你这个贱婢怎么跟我们说话呢？我们这么多人都看到了，你休想狡辩！”娄一兰指着阿奴的鼻子，心里得意至极，看这回大哥还怎么护着你。你这镯子戴在手上，怎么会碰到地上？娄玄义盯着沈嫣然：“我方才那会儿摘下来了，想给小姐妹们瞧瞧，结果就被他给撞地上了。”当真如此吗？娄玄义的目光又看向众人，由于眼神过于冰冷，吓得姑娘们都垂下了头。看到了。瞧着他们一个个心虚的样子，娄玄义更加笃定阿奴是被冤枉的。大哥，这贱婢不但打坏了嫣然姐姐的镯子，还打伤了家丁，这种贱婢不能留了。是啊，玄义，这种没规矩的奴婢没有必要再留了。改日二婶给你送去2个好的。来人！二婶言重了，不过是个镯子罢了，我赔给沈大小姐便是。世子，他们在诬陷我，那镯子不是我撞坏的。阿奴气呼呼地指着沈嫣然他们：“你瞧瞧，你瞧瞧，一个下人竟然指着主子，这成何体统啊！”二夫人也装成一副气得不行的样子：“是他们先冤枉。”娄玄义打断了阿奴的话，而后又看向沈嫣然：“我补偿沈大小姐一个镯子如何？”世子，那镯子是家母留给我的遗物，我一直……多少钱？您说。算了，碎了就碎了吧。沈大小姐不必如此，既然是本世子的人打坏你的东西，自然是要赔的。虽说这镯子质地粗糙，但毕竟是令尊的遗物，本世子愿意高价赔偿。说完看了一眼莫隐，莫隐直接从兜里掏出了一张1万两的银票，递到沈嫣然面前：“沈大小姐，请您收下。”世子，那玉镯根本就不是我……闭嘴！阿奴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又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娄玄义不满地瞪他一眼，却没看出来这是他们串通好的。如今这么多人都证明说看到了，即便说再多也没用的。阿奴的眼圈顿时就红了，他明明就没有撞到人，世子竟然不信他。世子，这钱收着吧，还是本世子从不欠别人的。沈嫣然的话还未说完，又被娄玄义打断了。沈大小姐，既然我们玄义有这个心思，那你就收着吧。二夫人笑了笑，没想到世子出手这么阔绰，那镯子都不值100两，竟然给了1万两银子。玄义，虽说这镯子钱你赔了，但这丫头这么没规矩，也是该管管了，要不然人家会说咱们王府没规矩的。二婶说的极是。娄玄义点头，说完又看向阿奴：“从明日起，你去酱药嬷嬷那儿学规矩，什么时候学好了再回来。”世子，阿奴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可一对上世子冰冷的眼神，又不甘地闭上了嘴。是。好啦，既然事情已经处理完了，那咱们就去赏花吧。王妃笑着看向在场的各位夫人和小姐。好。娄玄义也带着阿奴回了自己院子，见世子和阿奴他们都沉着脸回来，长平忙迎了过去。世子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瞅着一个个都闷闷不乐的？你问他。娄玄义瞪了阿奴一眼，气呼呼地进了屋子。阿奴，你又惹啥祸了？世
世子，那镯子真的不是我打碎的，是他们合伙。你平时那股聪明劲儿都哪儿去了？这脑子里装的都是水吗？娄玄义气呼呼地戳着阿奴的脑袋。平时瞧着挺机灵的，没想到犯起蠢来这么无可救药。世子，那镯子真的不是我。世子说的不是镯子的事情。阿奴还想再解释，又被莫莹给打断了。那是啥？阿奴一脸不解。是你不应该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跟主子们顶嘴。我不明白你说的是啥意思。阿奴，不管你是对还是错，都不应该跟主子们这么说话，更何况当时还是当那么多外人的面，单凭这一点你就错了。那他们诬陷我，我也不能干挺着呀。世子不是说受欺负可以打回去的吗？办法有那么多，你非选最蠢的。娄玄义气的又戳了戳阿奴脑门。那还能有什么办法？阿奴还是一脸的不服气，他解释有什么不对了？阿奴，那你跟他们说了那么多，有用了吗？阿奴一噎，这下没话了。瞧着他这不甘的样子，莫言也叹了口气。阿奴，他们明显是在陷害你，你错就错在不该跟他们争辩，不该打人。发生这种事情，你第一时间就应该寻找目击证人替你作证。再不济，你可以去找世子，让世子帮你想办法。结果你跟他们互掐，世子想护你都没有借口了。那我当时没想那么多，赔了这么多银子，那咋办？行了，既然事情已经解决了，你就当个教训吧，下次多长个心眼。那我是不是学不成功夫了？世子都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说了，你肯定是要去学规矩的。阿奴吃完早饭之后，将碗筷送去了厨房，又回屋子拿起包袱，看了一眼世子屋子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走了进去。见世子正在那吃早餐，来到跟前，扑通一声跪下来。世子，我给您闯祸了，您放心，那1万两银子的饥荒我认，等我有钱会还给您的。磕了个头，站了起来。世子，我今儿个就要去学规矩了，听说教养嬷嬷打人可狠了，你可不可以看在我欠你那么多钱的份上，知会他们一声，下手别那么狠，万一把我打死了，就不能赚钱还你了。娄玄义强压嘴角，我会让人传个话的，你自己要机灵一点，别再犯蠢了。不能了，这回我就有记性了，绝对不会再像昨日那样了。阿奴垂着头，一个劲儿地抠着手指头，这回他算是有记性了。瞧着他垂头丧气地走了出去，娄玄义嘴角的笑再也控制不住了，一口稀饭喷了出来。等阿奴送过来的时候，还没有到正式教规矩的时间，院子里静悄悄的，见来了一个发型奇异的丑丫头，一个满脸横肉的嬷嬷走了出来。你找谁呀？哦，我是世子院子里的，是来学规矩的。进来吧。那嬷嬷上下打量了一番阿奴，原来这丫头就是昨日敢顶撞三小姐那个不知死活的。是。阿奴忙恭敬地跟在后面，一进屋才发现里面还站了几个跟自己年龄差不多的。你在那儿吧。那嬷嬷指了指一个小姑娘的旁边。是。阿奴忙抱着包袱乖乖地站了过去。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我是这院子里的教习马嬷嬷，这几日就由我来教你们规矩。咱丑话可说到头了，若是你们哪个敢偷奸耍滑，可别说我这手里戒尺不留情面。你把她带到你们的住处。马嬷嬷看向了挨着阿奴的一个小姑娘，而后又看向了阿奴。你跟着她去，把东西送过去。是。
阿奴忙跟着那姑娘走了出去。姐姐，你叫什么？我叫春兰。那你为什么被送到这儿来了？也是犯错误了吗？主子说我老抬头看他没规矩，就被送到这儿来了。阿奴赶忙将包袱放在大通铺上，跟着春兰又回去了那个院子，乖乖站在队伍里。你们都是犯了错误被送到这儿来的，打今儿个起就要老老实实跟我学规矩，听到了吗？听到了。众人都乖乖点头。那我就先跟你们说说这些最基础的，都给我记好喽。想伺候好主子，就要有眼力劲儿，别跟个木头撅子似的，整天杵在那儿，还得等着主子指使。就比方说，主子出门就得赶紧撑着伞，拿着扇子。麻嬷嬷拎着手里的戒尺，在众人面前来回的走。我说的这些，你们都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众人又纷纷行礼点头。那一会儿你们先去吃个午食吧，下午正式开始学规矩。是。饭后大家都去把自己的碗筷刷洗干净，放回原处。本以为怎么着也得让休息一会儿的，结果一从厨房出来，就被麻嬷嬷叫到了院子里。都过来站好。众人都乖乖地站成一排。去把托盘端过来。麻嬷嬷又让人在每个托盘上放了2碗水。都给我端好喽，后背挺直。这一下手里的戒尺可利用上了，不是拍拍这个肩膀，就是打打那个屁股。不许乱动。正要去房檐下凉快一会儿，娄艺兰就走了进来。哎呦，三小姐，您来了。娄艺兰扬起下巴，直接来到阿奴面前。好好教教这丑鬼规矩，免得下次再冒犯本小姐。哎呦，是，三小姐您放心，老奴一定会把她教得服服帖帖的。娄艺兰满意点头，又给麻嬷嬷使了个眼色，这才满意的离开。阿奴看着娄艺兰走远，这女人是来报复了。正如他想的那样，站了小半个时辰之后，麻嬷嬷就看向其他人。你们可以休息了。你给我老实站着。麻嬷嬷，为啥我不能去歇着？这还用问呢？你站得不合规矩，给我继续站着。阿奴看出来，这明显是在找茬了。突然间想起来时世子跟他说的话，立马有了主意。麻嬷嬷，我太热了，可不可以先歇一会儿啊？不行，你给我老老实实站着。阿奴看麻嬷嬷拒绝了他，行，死婆子，既然说好的不行，那就别怪我动心眼子了。麻嬷嬷，我不舒服了。不舒服你也得给我挺着，真当这是你。麻嬷嬷的话还未说完，阿奴手里的托盘就撇了，直接砸到麻嬷嬷脚背上。哎呦！疼得他大叫，正想举起戒尺狠狠打阿奴一顿，结果一抬头，人已经在地上躺着了。你少在这给我装死，赶紧起来站着！还使劲地踹了一脚，结果阿奴一点反应也没有。听到没有？麻嬷嬷又踹了一脚，结果阿奴还是没反应，这才俯身蹲了下来，将手伸到阿奴鼻子下，当时吓了一跳，咋感觉像是没气儿了呢？正想着要不要让人过来瞧瞧，长平就从外面走了进来。麻嬷嬷，哎，常总管，您来了，有什么事儿吗？麻嬷嬷赶忙挡在阿奴前面，长平就像是没看到地上躺着的阿奴似的，笑着看向麻嬷嬷。啊，也没什么大事，就是来看看我们院子里的人规矩写的怎么样了。哎，人呢？怎么没见我们家阿奴呢？哦，您是来找那丫头的，她学的挺好的，
就是身子有点弱。什么意思啊？长平看向了马嬷嬷，脸色明显沉了下来。切，没站一会儿就晕了。阿奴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赶忙冲到跟前，探了探他的鼻息，这下表情更丰富了。这都没有多少劲儿了，快来人呐！扯着脖子冲着门口下人招手，又咬牙切齿地看向了马嬷嬷。马嬷嬷，我们是来学规矩的，不是来送命的。哎呦，常总管，这也怨不得我，我没打他，没骂他，是这丫头，她身子太弱了，这你看看。我没时间跟你说别的，你最好祈祷这丫头没事，要不然你自己去跟世子说吧。长平气得胸脯子一个劲儿的鼓，说完就冲着家丁招了招手。还磨蹭什么呢？赶紧把人给我抬走！哎呦，常总管，我真没把这丫头怎么样，她真的是自己晕倒的，不信你问他们。你跟我说这个没用，我们院子里就这一个丫头，世子对她极其重视，若真是有个好歹，就以我们世子那脾气，你自求多福吧。长平猛地一甩手，气呼呼走了。常总管，马嬷嬷一屁股坐到地上，完了，这下摊上事儿了。早知晓就不刁难那丫头了。娄玄义正在院子里站着，就见长平他们将阿奴给抬了回来。怎么回事？装了，赶紧起来吧。长平无语地翻了一个大白眼，到现在都一动不动，装的还挺像的。嘿，长平大哥，你太厉害了！少拍马屁了。长平白他一眼，又看向娄玄义。我去时，马嬷嬷正给他穿小鞋呢。他就把之前的事情从头到尾说了一遍。阿奴在一旁坐着补充，也包括娄艺兰去时说的那些话，听得娄玄义眉头微蹙。世子，三小姐掐巴来眼珠子看不上我，若是我还去的话，指定还会难为我的。要不然您就别让我去学规矩了，我一定跟你好好练功，绝对不偷懒的。这你就不要想了，什么时候把规矩学好，什么时候再回来。娄玄义睨了阿奴一眼，让他多学点规矩也好，免得日后老捅娄子。世子，阿奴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长平给打断了。你以为是世子能不让你去就不让你去的吗？这次你闯了这么大的祸，世子能保下你已经是万幸了。若是你再不去学规矩，那别人逮到把柄又有的说的。你趁早歇了这心思。哦，那我去还不行吗？没想到这么严重的，那还是别给世子找麻烦了。似是想起什么，又看向娄玄义。世子，那我可不可以明儿早上再去？为何？那儿的饭不好吃，还没有菜，还有那儿的床不但硬，还没有被子。娄玄义看着阿奴，就这生龙活虎的样子，若是这会儿回去了，那铁定是会露馅的。谢世子！阿奴开心的不行。长平大哥，我去看看晌午的鸡腿还有没有了。他喜滋滋的跑去了厨房，一想起那又肥又嫩的大鸡腿，这哈喇子都要流出来了。娄玄义一脸的无语，昨晚上还跟傻子似的坐了一宿，这会儿就跟没事人似的，心真够大的。晚饭的时候，等长平进来时，他正大口的吃着鸡腿肉。好吃吗？老好吃了。长平大哥，我明个去学规矩了，有点担心。担心啥？我害怕三小姐再来找我麻烦。阿奴，这王府不像是在你家里，做什么事都要格外小心，但也不是一味的只能受欺负，有些事情你可以变通一下。咋变通啊？阿奴立马来了精神，长平这是话里有话。你只要不要别人挑出毛病来，其实什么事都可以做的。就比如方才别人没看到的，那就不是咱做的。次日一早，
吃过早食之后，阿奴就去学规矩了。麻嬷嬷见到他真是又气又害怕。过去站着吧。是。昨日你们学的是站姿，今日你们要学的是奉茶，都给我瞧好喽。给主子奉茶时要目不斜视，不可以到处乱看，下巴不能扬起，神情也要极为尊敬。放茶杯的时候也不能有声响，更不能说笑。阿奴看了看，这大户人家事儿还真多，喝个茶还这么矫情。门外传来了说话声。麻嬷嬷。谁呀？麻嬷嬷起身站了起来，还未等出去，就见青莲从外面走了进来。哎呦，青莲姑娘，您可真是稀客呀！哎呦，麻嬷嬷，我就是没事过来看看你。青莲一边说，一边看向屋子里众人。阿奴一惊，这女人怎么来了？就看她瞅自己那眼神儿，估计没俺。青莲姑娘客气了，有什么事儿您就说。我还真有件事跟你说。青莲一边说着，一边给麻嬷嬷使眼色。哦，好，那咱去外面说。好。二人笑着走了出去，来到外面一处拐角。青莲姑娘，有事儿您就吩咐。嗨，麻嬷嬷言重了，我就是替我家秦姨娘传个话，让您帮忙好好管教一下那个叫阿奴的丫头。说完，还从怀里掏出一锭10两的银子，塞到了麻嬷嬷手里。让麻嬷嬷费心了。哎呦，青莲姑娘，这不是我不帮你，你也是晓得，那主是世子院子里头的。昨日我只是稍加惩戒，他就晕倒了。长总管一来就劈头盖脸把我一顿臭骂。哎呦，幸好那丫头没事儿，要不今儿个我可未必都能见着您喽。麻嬷嬷，您看这样成不？我一会儿送2个人过来，若是发生什么事情，跟您也没关系。瞧着手里塞进来的10两银锭子，麻嬷嬷犹豫了一下。成，若是出了什么事儿，我可不负责。好，这事就说定了，一会儿我就送2个人过来。屋子里的众人时不时就被打2下，疼的姑娘们一个个眼圈泛红，但也不敢吱声，乖乖地端着托盘跟着训练。但只有阿奴是例外的，瞧着他们被打得眼泪汪汪的，心里也挺不得劲儿的，但同时也挺庆幸的。幸亏自己是世子院子里的。正想着，门外又有了动静。麻嬷嬷，我们是来学规矩的。2个长得一模一样的姑娘走了进来。是青莲姑娘要你们来的吗？是的。 2个姑娘乖顺点头。你们叫什么名字？回嬷嬷，我是姐姐，叫立春；她是妹妹，叫立夏。你们站在阿奴身边吧。是。转身站在了阿奴身边。众人再次端起托盘，又训练了起来。只是这一次，阿奴身旁多了立春和立夏。也不知是不是他们比自己高、比自己壮的缘故，总有一种压迫感似的。而且他们还有意无意地贴着自己，生怕被他们撞到。阿奴又特意跟他们拉开了距离，可他们很快又贴了上来。阿奴正想离他们再远一点，结果站在后头的立夏就猛地撞了他一下。阿奴直接趴在了地上，手里托盘也扔了。你这没长眼睛啊！大贫道也能摔跟头。麻嬷嬷狠狠地剜了阿奴一眼。麻嬷嬷，是他撞的我。麻嬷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他站在那里不动的，挡了我的路才撞他的。立夏装成一副很委屈的样子。都瞅什么？赶紧练！麻嬷嬷又冲着众人敲了敲尺子。是。众人吓得赶忙又端着托盘练了起来。阿奴看着这死婆子是不想管了，又狠狠地瞪了立夏一眼，
端着托盘练了起来。结果刚到一旁，立春和立夏又凑了过来，还未等阿奴躲开他们，就又朝他撞了过来。阿奴再次被撞趴在了地上，这次不但托盘掉在了地上，脑门还磕到了椅子腿上。阿奴一爬起来，就气呼呼地指着立春和立夏：“马嬷嬷，他们撞我！”“哼，是你自己不小心，关我们什么事？”“是你自己不小心摔倒，往我们身上赖什么？”“才不是呢，就是你们撞的我！马嬷嬷，他们是故意……”阿奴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被马嬷嬷给打断了。“行了，自己走路都不看着，往人家身上赖什么？”马嬷嬷又狠狠地瞪了阿奴一眼。见阿奴没再说什么，立春和立夏一脸得意，二人相互对视了一眼，再次踢了上去，正想像之前那样把阿奴再次撞飞，结果刚一来到跟前，阿奴就眼皮子一翻，晕了。“马嬷嬷，阿奴晕倒了！”春兰忙招呼了起来。“晕倒了？来人，把阿奴送回世子的院子。”娄玄义这会儿刚从外面回来，还未等进到屋子，就见长平惊讶地看向了门口。“这又是咋的了？”赶忙奔了过去。“阿奴姑娘身子太虚了，没练一会儿又晕倒了。马嬷嬷让我们把人送过来。”“好，放着吧。”“是。”见他们走了，长平没好眼神地看向了躺在板子上的阿奴。“人都走了。”“哦，哎。”阿奴立马睁开了眼睛，笑着坐了起来。“你这是怎么弄的？”娄玄义来到跟前，指着阿奴额头上露出的那一块红，感觉像是伤到了，摔倒了，磕到椅子上了。“你可真行啊！”长平嫌弃地撇着嘴角：“不是的，世子，是别人把我推倒的，而且他们还是故意的。”“那你就这么挺着。”平时那能耐哪儿去了？白跟他学这么多功夫了。我没挺着呀，我这不回来了吗？你自己还觉得挺能耐是吗？娄玄义又白他一眼。早在第一次被推倒时就应该做出反应，额头也不会被磕破了。若是明日他们再欺负你的话，你还打算装晕吗？怂货，你就没想过要还回去吗？想过，但是我不敢，我怕给世子惹祸，到时候不但得赔人家银子，还让您为难。其实你也没有必要太过小心，若你再一再忍让，换来的只能是他们的得寸进尺。那不然咋整？我总不能跟他们对着干。在不惹祸情况下，你可以适当的还击。忘了长平跟你说的那些话了吗？啥呀？阿奴一愣，他咋不记得了呢？就是说，如果再有人欺负你的话，你不能明着对付他们，但可以暗地里下手。只要不被别人看到，他们的死活都与你我无关。这样行吗？怎么不行？只要没别人看到，那就不是你做的，想找麻烦也找不到你头上。但前提是你不能被人看到了。也行啊。阿奴眼里一亮，这招还真挺好的，他怎么就没想到呢？你平常的聪明劲儿都哪儿去了？娄玄义白他一眼，这丫头不是个蠢的，应该是上次事情把她给吓出手了。我不是怕给您惹祸吗？阿奴抿着嘴笑了。瞧着阿奴的头发都贴在脑门子上了，娄玄义伸手帮他撩了起来。你不热吗？明明长得挺好看的，却非要把这半张脸都挡上。那还行吧。阿奴忙往后撤了一步。去把我的扎发带拿过来。娄玄义看向长平，感觉这丫头的头发扎起来应该能挺好看的。是。长平愣了一下，转身进了内室。
拿了一个盒子出来。娄玄义又拿来了梳子，将阿奴拉到跟前，别动，开始帮他扎起头发。世子，我不想把头发扎起来。阿奴捂着自己的脑瓜子，说头发扎起来脸就露出来了，万一被人相中咋整？就你这张脸，我们谁没见过？娄玄义白他一眼，那万一被外面的人看到了呢？看到了又怎么样？还能把你抢走不成？你们还杵着干什么？还不过来帮忙？常平咧着苦瓜嘴，我也没扎过。莫言也摇头，他哪干过这事儿啊？不会扎还不会学啊？哦。莫隐和常平硬着头皮也伸了手，三个大男人6只骨节分明的大手在阿奴的脑袋上忙活了起来。阿奴更是一脸懵逼，这怎么说着说着还给他扎上辫子了？世子，我瞅着阿奴好像不大适合扎辫子啊。常平看着阿奴脑袋上的小辫子，我觉得也是。莫言也赞同的点头。瞧着他们都直愣愣地盯着自己脑袋，阿奴从地上爬了起来，跑到铜镜前。当瞧见了满脑袋的冲天揪后，嘴角狠狠一抽。世子，要不我自己重新扎一下吧？若是这德行出去，那还不被人笑话死，以为他是个傻子。也可以。娄玄义点了点头，瞅着他扎好的头发，娄玄义他们默默点头。这个好。阿奴，你以后就这么梳头发吧，比那个西瓜头好看多了。是啊，这瞅着多顺眼呢。阿奴开心点头。等来到教习院时，大家都已经开始训练了。瞧见他进来，所有人皆是一愣。你是阿奴吗？麻嬷嬷直勾勾地盯着阿奴。是，阿嬷嬷，我是阿奴。进来吧。阿奴，你真好看。春兰笑眯眯地望着阿奴。阿奴咧着嘴笑了。今日你们要学的是外运洒扫，都给我瞧好了。麻嬷嬷拿起一旁的扫把。这洒扫也是有讲究的，力气不能太小，也不能太大，免得扬起尘土呛到了主子们。都看清楚了吗？看清楚了。一直到了晌午，麻嬷嬷手里尺子才算停了下来。用完午时之后，回来继续。是。众人乖顺点头，纷纷去了厨房。阿奴领了饭，也准备去隔壁屋子，结果就见立春一左一右堵在了门口。阿奴什么也没说，见西边还有一个闲置的屋子，端着饭走了过去。一看他去了西边的屋子，立春和立夏相互对视了一眼，瞧着他们也跟着阿奴去了东屋。一个做饭的老妈子忙扯了扯麻嬷嬷的袖子。马管事好像要出事了，你要不要去瞅瞅啊？就是，要不你赶紧去瞅瞅吧。另一个老妈子也探头望了过去。吃饱了撑的没事做，把你们给闲的。麻嬷嬷瞪了他们一眼，又拿着筷子吃了起来。一进到东边的屋子，就把饭碗放到窗台上。你们想怎么样？他看向了随后跟进来的立春和立夏。看来你也不傻嘛。是青莲让你们来的？没错。那好，我打你们就不委屈了。就凭你。那我就让你们见识一下。阿奴话音一落，就一个扫堂腿扫了过去。死丫头，还有两下子。这次阿奴可不给他们机会了，一把扯住他们头发，可屋子抡了起来，一直把他们抡迷糊了，猛地一甩，跟叠罗汉似的趴在了一起，骑在身上就开始呼起了大嘴巴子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！疼的立春和立夏一个劲儿的求饶。
但阿奴怎么可能听他们的？这种人，你要不让他们好好长长记性，下次是不会老实的。惨叫声一直持续了将近1刻钟才停下来。就在他们以为阿奴已经被打死的时候，阿奴端着饭碗从屋里走了出来。春兰迫不及待地凑了过来。阿奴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啊，我能有什么事啊？阿奴端着饭碗吃了起来。抽空还得好好训练，打这么一会儿就累了。那方才叫的那么惨的不是你吗？小红也凑了过来。没有啊，我没叫啊。那是立春和立夏他们在叫吗？不晓得。阿奴摇头，又继续低头干饭。麻嬷嬷眉头紧皱，那丫头咋能一点事儿都没有呢？那方才是谁叫那么惨啊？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起身站了起来，来到东屋一看，登时就傻了眼。哎呦，你们这是咋的了？麻嬷嬷忙来到跟前，那丫头那么瘦弱，怎么能把他们2个打成这个样子呢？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。立春和立夏挣扎着动了动，不但已经说不出话来，想起来都没那个能力了。麻嬷嬷一脸震惊，赶紧去叫几个人过来。他们是你打的？麻嬷嬷沉着脸看向了阿奴。麻嬷嬷，您觉得我这小身板能打得过他们吗？阿奴一脸委屈。方才也只有你跟他们在一起来着，不是你打的是谁打的？这丫头竟然不承认，是他们2个自己打的，为啥我也不晓得。你们都瞅啥？规矩都学会了吗？姑娘们吓得一抖，一个个缩着脖子跑了出去。瞧着一脸平淡的阿奴跟没事人似的，麻嬷嬷更生气了。你还在这杵着干啥？若不是看他是世子院子里的人，早一棍子削死了。是。阿奴恭敬点头，慢慢悠悠地走了出去，把麻嬷嬷都气坏了。一来到正堂就发起了脾气。今儿这个规矩，你们若是练不好，晚食就别吃了。就在大家心惊胆战时，门口传来了说话声。姨娘，您悠着点儿。青莲扶着秦姨娘走了进来。哎呦，秦姨娘，您怎么来了？那小贱蹄子呢？秦姨娘沉着脸。秦姨娘说的是那丫头吧？她指了指在一旁站着的阿奴。她就是那丫头？这能是那个丑鬼丫头吗？长得也太带劲了。没错，她就是那丫头。麻嬷嬷笑着点头。秦姨娘没吱声，仔细地打量着阿奴。真没想到这丫头长得这么带劲，难怪世子只留下她。原本来时这腔子都要气炸了，但这会儿瞧着阿奴这张美艳的小脸，又弯着嘴角笑了。嘿呦，还真是个美艳的人儿啊，世子可真有眼光啊。姨娘找我有啥事儿吗？阿奴懵逼地看着眼前的秦姨娘。我就是来跟你说说话的。秦姨娘说完，又看向了麻嬷嬷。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，给我找间安静的屋子。麻嬷嬷一愣，这秦姨娘不是来找这丫头算账的吗？怎的这会儿高兴成这个样子了？哦，是。将秦姨娘和阿奴他们带去了另一间屋子。姨娘找我有啥事儿就直说吧。没你的事儿了，出去吧。秦姨娘看向了麻嬷嬷，真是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，没看出她有事儿要说吗？是。麻嬷嬷看了一眼阿奴，转身退了出去。瞧瞧这小脸儿，长得多招人稀罕呐！跟我说说，世子要没要你身子呢？看姨娘说的，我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婢女而已。婢女怎么了？这府里的姨娘有几个不是从婢女爬上来的？我跟你说啊，就你这小模样，
若是上点心思，一定能被世子相中了。如今这世子院子里一个女人都没有，若你真的被抬成了姨娘，那可是有享不完的荣华富贵呀。姨娘，你想多了，世子还看不上我，我也不想当什么姨娘，就想把自己的事儿做好。你，秦姨娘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阿奴给打断了。您若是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退下了。正要转身离开，又被青莲给叫住了。你别不知好歹，我们姨娘是看得起你，才跟你说这番话的。你怎么跟阿奴姑娘说话呢？秦姨娘白了青莲一眼，又笑着看向了阿奴。阿奴姑娘真是有志气。既然这样，我也就不说什么了。不过我有一件事情想让你帮忙。啥事儿？是这样的，我想知晓世子院子里的一些事情。你若是告诉我，我是不会亏了你的。秦姨娘说完，看了一眼青莲，青莲立马从兜里掏出了一张100两的银票。若你答应，这些钱就都是你的。那你想知晓啥事情？其实啊，也没啥，你就多留意一下世子的事情，瞧着他每日都做什么，和什么人来往，只要你如实向我汇报就成了。那您还是把钱拿回去吧，我帮不了您。不瞒您说，我一个新来的奴才，根本就见不到世子，更不晓得世子在干啥。你看你这丫头，心眼儿太实了不是？见不到不会打听吗？你可以跟世子身边的人多打听打听，不就知晓他都在做什么了吗？那你也还是把钱拿回去吧，我怕打听不到您需要的。没关系，只要你多上点心思，打听到什么算什么，我不会难为你的。那这么说，不管我打听到啥，你都不能怪我了？当然不会怪你了。成，那这钱我就收了。不过这事儿你可不能让世子知晓，要不然我就完了。那是自然。齐姨娘心里一喜，真是个没长脑子的，几句话就给糊弄住了。那成，那我就先出去了，要不然麻嬷嬷又该看我不顺眼了。你放心，日后她不会再欺负你了。麻嬷嬷这会儿正抻着脖子往这边张望，见秦姨娘他们出来，咧着嘴来到跟前。秦姨娘，您说完了？麻嬷嬷，阿奴这孩子身子弱，日后还希望你多照顾一些。哦，是。成，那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了，你好好学规矩吧。秦姨娘又拍了拍阿奴的手，跟有多舍不得似的，一步一回头的走了。都瞅啥呢？练不明白，今晚上谁也别想吃饭。麻嬷嬷冲着众人喊了起来。次日一早，阿奴迷迷瞪瞪的下了地，洗了把脸才算精神，跟着大家伙去了隔壁的院子，见麻嬷嬷已经等在那儿了。一会儿把规矩都给我走一遍。他挥着手里的戒尺，结果没练多大一会儿，娄一兰就走了进来。麻嬷嬷，规矩教的怎么样了？一进来，目光就在人群中扫视了起来。当瞧见阿奴那张美艳的小脸之后，一下子就愣住了。你是那个阿奴吗？回三小姐，就是那丫头。麻嬷嬷谄媚地凑了过来。你过来，我看看你的规矩学得怎么样了。阿奴心里一惊，完了，这下要倒霉了。还是乖乖来到跟前，娄一兰就夺过麻嬷嬷手里的尺子，照着她的腿狠狠地就削了下去。会不会走路啊？赶紧给我继续练。娄一兰得意地望着阿奴。是。阿奴点头，又端着托盘继续走了起来。结果还没走2步，
娄一兰手里的尺子又打在他的手上，阿奴痛叫一声，手里托盘不但掉到地上，上面的水碗也摔碎了。蠢货，连这点事情都做不好。娄一兰又举起尺子，正要往阿奴身上招呼，阿奴就一咕噜爬了起来。还请三小姐明示，奴婢该怎样走才是对的？怎样走才是对的？好，那本小姐今儿个就教教你。把那裤子给我拎起来。为何要拎起来？像你们这种低贱的下人就不配穿衣衫，就应该都露着，让千人看万人踏。赶紧给我露出来！阿奴气得咬牙。你聋了吗？阿奴，没听到三小姐的话吗？还不快照做！麻嬷嬷得意地咧着嘴，终于有能治他的了。把那条腿给我夹紧了，不能有缝隙。是。阿奴又夹起双腿。你腰腿那么直干什么？主子也是你能看的。阿奴又弯下腰，头也垂了下来。瞧着他这弯腰驼背又夹着双腿的样子，娄一兰心情大好。不错，就这么走吧。是。不错不错，继续。奴才就应该是这个样子的。一旁的麻嬷嬷也是一脸得意。都吵着干什么？照着三小姐说的练。是。瞧着他们一个个跟要饭的乞丐似的，娄一兰开心至极。走得真不错。早知晓这里这么好玩，他就早过来玩了。只要三小姐高兴就好。麻嬷嬷站在一旁谄媚的咧着嘴，一抬头就瞧见阿奴眼里不满，立马凑到娄一兰的耳旁。三小姐，你看那贱蹄子是不高兴了。他敢！拎着戒尺气呼呼来到阿奴面前，还未等阿奴反应过来，一尺子就打在阿奴脸上。阿奴手里托盘直接掉在地上，捂着火辣辣的脸，眼圈顿时就红了。贱婢，你还敢摔东西！娄一兰举起尺子正要继续打，一旁的小月就拉住了他。三小姐，今儿晌午还要去老夫人那用午膳呢，你得回去上妆了。这件蹄子什么时候不能收拾？哦，对，我差点把针烧忘了。娄一兰将手里的戒尺递给了麻嬷嬷。你替我好好管教管教他，等我用完午膳再回来。是，三小姐您慢走。麻嬷嬷弯着腰将娄一兰送出院子，刚一进屋子，外面就传来了说话声。阿奴呢？谁呀？麻嬷嬷又走了出去，见是常平，脸上又堆满了笑。哎呦，常总管，您来啦！我来找阿奴，世子让他回去一趟。阿奴姑娘在屋里呢。麻嬷嬷赶忙让开了身子。常平走进屋子，当瞧见阿奴那红肿的脸还有嘴角的血时，当时就是一愣。你这是怎么弄的？常总管，这可跟我没关系啊！阿奴不是我打的，不信你问问他。不是你打的，那还能是谁打的？常平咬着后槽牙。是三小姐打的，不信你问她。麻嬷嬷指着阿奴嘴角的血迹。是三小姐打的？常平诧异地看着阿奴。是三小姐打的。跟我回去，世子还找你呢。阿奴点头，赶忙跟在了身后。娄玄义正准备要出屋子，常平就领着阿奴气呼呼走了进来。世子，三小姐又把阿奴给打了。什么时候打的？为何要打你？就在方才，说我学的规矩不对，就把我给打了。那你不知道躲吗？我不敢，怕给您惹祸。走。怒气冲冲走出了院子。今日是老夫人召集大家伙来院子里用午膳的，等娄玄义过来时，大家伙都已经到齐了。
祖母、母妃、二婶。他沉着脸坐了下来。玄逸，这是怎么了？娄玄逸没回老夫人的话，而是转头看向了娄艺兰。艺兰，我问你，为何要打我的人？这贱婢规矩学得不好，我教教她。他规矩学得好不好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又不是教养嬷嬷，有什么资格教他？母亲，你看大哥，为了一个贱婢，竟然吼我。玄逸，你也是的，不过是个奴才罢了，也值得生这么大的气吗？二夫人嘴角挂着笑，但心里也是不高兴的。不过是一个贱奴而已，也至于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数落女儿。但当他瞧见娄艺兰身后站着的阿奴时，一下子就愣住了。这是那个丑那个丫头吗？二婶的意思是，奴才的命就不是命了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去三小姐院子里，把所有奴才都给我杀了，一个不留。娄玄逸看向了莫隐，语气平平。是。莫隐点头，正要出去，就被娄艺兰给拦住了。站住，不许去！娄艺兰忙又转头看向了二夫人。母亲，你看看大哥呀！玄逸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二夫人的脸也沉了下来。就像二婶和三妹说的，都是贱命而已，有什么可在乎的？娄玄逸还是语气平平，说完又看向莫隐。还站着干什么？是。莫隐拱手，正要出去，又被娄艺兰给拦住了。我不许你去！你还站着干什么？是。莫隐正要往外冲，就被老夫人给叫住了。够了！老夫人沉着脸看向娄艺兰。你身为王府小姐，竟如此不贤，回去后闭门思过，罚抄100遍佛经。祖母，我教那贱婢规矩，怎么了？有什么错？有你这么教的吗？再说，教他们规矩是教养嬷嬷的事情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娄艺兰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老夫人给打断了。不抄满100遍，不许出门。娄玄逸一回到院子，也把阿奴叫进了屋子里。日后若还是有人欺负你，能不能给我硬气点？他看着阿奴还红肿的半边脸，觉得刺眼的不行。我怕给世子惹祸。惹祸？不还有我吗？你怕什么？娄玄逸的眉头皱到了一起。若早知晓上次的事情对他影响这么大，当时就不那么吼他了。阿奴心想，可得了吧，上次欠的1万两银子还一个铜板都没还呢，就是在捅娄子还得赔人家钱，他可不想再拉饥荒了。那若是下次再遇到这种事情，你回来找我总可以吧？你是我的人，他们没有资格拦你的。成，这个可以的。那你记住了，日后若是再受了欺负，就赶紧回来找我。我记住了。行了，你回去吧。娄玄逸挥了挥手，挺好的一只小凶兽被他养怂了，有点郁闷。是。阿奴正要回去，又想起了件事儿，赶忙从怀里将那100两银票掏了出来。世子，我这有100两银子，先还给你一些。这钱是哪来的？是秦姨娘给我的。阿奴就把秦姨娘跟他说的那些话详细的说了一遍，听得娄玄逸眉头皱得更紧了。那你这是答应把我的事告诉他了？我答应了，但说什么就是我说了算了。世子，您放心，我是不会把重要的事情告诉他的。做得不错。娄玄逸满意点头，还行，没蠢到家。世子，
那去掉这100两，我就欠您9900两了。去歇着吧。娄玄义点头。是。阿奴这才转身走了出去。见世子把那100两银票放进抽屉里，长平一脸疑惑：世子，这钱您还真收啊？怎么不收？这是他欠我的。娄玄义白了长平一眼，嫌你关心他似的。长平看了一眼莫隐，世子也太抠了。莫隐没吱声，因为他已经习惯了。次日一早，阿奴用完早饭后就去了教养院，和以往一样，早起那波已经练完了。见他过来，马嬷嬷毫不避讳地白了他一眼：日后早着点儿，别把自己当主子似的。都给我听好了，你们今日要学的是……马嬷嬷的话还未说完，外面就来了动静。起身站起来，刚一出门就见到了万姨娘。万姨娘来了。马嬷嬷，阿奴在哪儿呢？在里面呢。您请进。我就不进去了，你把他叫出来吧，我有件事情要跟他说。是，那您在这稍等吧。马嬷嬷恭敬点头，转身进了屋子，很快就把阿奴给领了出来。哟，这脸还红呢，真是让人心疼啊。万姨娘，您找我有事儿吗？没什么大事，就是想来看看你。万姨娘笑了笑，见马嬷嬷在一边站着，嫌弃地挥了挥手：这里没你的事儿了，忙你的去吧。是，那老奴退下了。见他走了，万姨娘这才从袖子里掏出2张100两银票。这个你收着，喜欢什么就买点什么，若是日后没钱了就跟我说。万姨娘，这钱我不能要。阿奴把钱塞了回去。让你收着你就收着，跟我还客气什么？万姨娘又笑着把钱塞了过来。万姨娘，那你说说让我干啥吧，要不然这钱我不能要。既然你这么说了，那我就不跟你绕弯子了。其实也没什么，就是世子院子里若是有什么事情的话，希望你能告诉我。万姨娘，那我也跟你说实话吧，平时若是世子不找我的话，我根本就见不到他的，更不晓得他在做什么。不过我会尽量帮你打听，但能打听多少我可不敢保证。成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还能说什么？你放心，只要你尽力就行，我绝不会为难你的。好，那这事儿我同意了。送走了万姨娘之后，阿奴进了屋子，正要端着托盘跟着练习，马嬷嬷就喊了起来：没吃饭吗？后背给我挺起来！阿奴吓了一跳，不晓得这婆子今儿个吃的啥，底气还挺足的。你叫啥？我打你还委屈了？马嬷嬷一把扯住了春兰的头发，上去就是好几个大嘴巴，直接把她嘴巴打出血了。尽管如此还不解恨，又抓着她的头发狠狠推了一下，直接摔到地上，额头还磕到了桌角，鲜血瞬间染红了半边脸。春兰！阿奴大惊，忙放下手中托盘，瞧着春兰满脸的鲜血，忙转头看向了马嬷嬷。马嬷嬷，春兰伤得不轻，赶紧去叫府医吧。叫府医？就他也配？一个低贱的奴才，还不够一包药钱的，以为府医是给你们请的？马嬷嬷，春兰伤得真的很重。阿奴指着春兰头顶的伤口，给我继续。马嬷嬷看向众人，就像没听到阿奴的话一样，转身坐在椅子上，端起茶杯喝了起来。你再忍忍，我那有伤药，这就回去给你取。春兰双眼含泪，想说话，但已经没有力气了。阿奴撒丫子就冲了出去。长平正在跟娄玄义在院子里说着话，就见阿奴一阵风似的冲了进来。
你咋又回来了？难不成这丫头又惹祸了？只是阿奴没有时间搭理他，他直接冲去了自己屋子，拎着装药的小篮子就往外跑，连停都没停，冲出了院子，看得常平一脸懵逼。你跟过去瞧瞧。娄玄义看向阿奴背影。哦。常平一路小跑追了过去，阿奴一路狂奔跑回了教习院，刚一踏进院子，就见2个家丁抬了一具尸体出来。春兰，春兰，春兰，我已经把药给拿回来了，你咋不等等我呢？是自己没用，要是再跑快一点的话，就能早点把药拿回来了。人已经没了。常平来到跟前，常总管来啦。马嬷嬷笑着走了出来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丫头就是个短命鬼，摔了一跤还撞到了桌子脚上，怪不得别人。见他们要把春兰抬走，阿奴忙拦在前头。你们要把她抬去哪儿？京城外的乱葬岗。乱葬岗？阿奴皱眉，转头看向了常平。常平大哥，我想给他找一个好一点的地方葬了。成。常平点头。瞧着阿奴这样子，若是不同意的话，指不定会做出些什么。阿奴，今晚上回去住吧。瞧着这丫头情绪不大好，别再出点什么事儿。不了，常平大哥，我还是回教习院住。阿奴眼下眼里的恨意。今儿晚上他还有件重要的事情要做。阿奴回到住所处，其他人还没有回来，来到大通铺前，四仰八叉躺在上面。春兰，你放心，我是不会让你就这么死了的。正想着，外面传来一阵嘈杂声，姑娘们用完晚饭回来了。瞧见阿奴，一个个都着急地奔了过来。阿奴，你回来了。阿奴，你把春兰埋哪儿了？我把她葬在京城外的一个山坡上了，那里风景挺好的。阿奴吸了吸鼻子，见她哭了，其他的姑娘也忍不住了，一个个都红了眼睛。夜色渐深，屋子里的抽泣声停止了，姑娘们都带着泪花睡了过去。见大家都睡着了，阿奴起身坐了起来，小心翼翼地穿上了鞋子，悄悄走出屋子，来到大墙根下，一个助跑翻过了墙，小心翼翼地摸到了厨房里，拿了一个抹布，又奔去了马嬷嬷的房间，轻轻地推开了门，又溜进屋子，摸到跟前，将手里的抹布捏了捏，快速地塞进他的嘴里。马嬷嬷一惊，立刻就睁开了眼睛，还未等反应过来，阿奴带着滔天怒火的拳头就砸了下来，直接削到了他的鼻梁子上。马嬷嬷闷哼一声，而后就不动了。阿奴快速跳上床，开启了无差别的暴击，不管是脑袋还是屁股，拳打脚踢一顿输出，一直到一点力气都没有了才停了下来。缓了一会儿，这才起身出了屋子。他前脚刚一离开，娄玄义就弯着嘴角从拐角处走了出来，就猜到这小凶手不会这么忍下的，还行，没让他失望。迷迷糊糊时就又被人推醒了。阿奴，赶紧起吧，一会儿晚了又要挨打了。阿奴皱了皱眉，睁开眼睛一看是小红，有点失落。之前都是春兰叫他的，以后再也听不到他的声音了。蹬了鞋子下了地，洗漱完和大家一起去了东院，结果左等右等也没见到马嬷嬷。马嬷嬷怎么还没来呢？小红探头向外面看了一眼，又等了好一阵子也没见马嬷嬷过来，就连厨房的2个老妈子也察觉到不对劲儿了。
马嬷嬷还没来吗？犹豫了一下，还是奔去了马嬷嬷房间。刚进去没一会儿，就跌跌撞撞跑了出来。杀人了！快来人呐！快，那老妈子领了几个家丁进了马嬷嬷的屋子。没一会儿，将已经被打得没有人样的马嬷嬷抬了出来。又过了好一阵子，一位身形偏瘦的中年妇人走了进来。你们都是来学规矩的，是吗？姑娘们纷纷点头。想来你们也应该知晓马嬷嬷出了事情。打今儿个起，这教习院就由我来接管了。你们叫我云姑姑吧。云姑姑。时辰不早了，先去吃午时吧。用过午时之后，休息半个时辰再过来。在接下来的一段日子里，正如大家期盼的那样，在学习规矩时没有再挨打，而且云姑姑对他们还挺好的。一会儿1个月过去了，该学的规矩也都学完了，这才各自不舍得回了各自的院子。见他回来，长平将他叫到了娄玄义的屋子。规矩都学完了？都学完了。阿奴点头，又从怀里将2张银票掏了出来。世子，这是万姨娘给我的。他又把万姨娘的话从头到尾说了一遍，听得娄玄义弯起嘴角。你这收获还不小啊。世子，去除这200两银子，我就欠您9700两银子了。明日休沐回来恢复练功。是。阿奴点头，转身走了出去。你们有什么话就直说。娄玄义瞪着长平和莫言，一看这眼神就知晓心里没想好的。没有。莫言和长平同时摇头，他们还能说什么？世子连几10个铜板都算计，这200两银子更得要了。搞不懂，对谁都挺大方的，唯独对阿奴抠得要命，真不知道世子心里是怎么想的。次日一早，阿奴吃过早食之后就准备回家，长平就从外面走了进来。阿奴，这是你练功赚的钱和你的月钱，一共是1两1钱银子。长平大哥，你糊涂了吗？我上个月不是没练功吗？还有这月银，我不是得去刘管家那儿领吗？世子说了，你规矩学得不错，就当是练功了。你如今是世子的人了，往后月银啊都不用去账房那边领了，由咱们院子自己发。真的？阿奴面色一喜。当然是真的，这钱不都给你了吗？长平说完，又将手里篮子递了过去。这熏鸡和肘子也是奖励给你的。长平大哥，那你也替我谢谢世子。翌日一早，阿奴早早就起来了，来到了练功场，见世子已经坐在那儿了。你把之前学过的套路复习一遍。是。阿奴将整套动作练完，脸不红，心不跳，更没有一丝疲惫感，这让娄玄义更满意了。还不错，既然你记住了，那我今日就教你内功心法。他起身站了起来。若是想让你的功夫有杀伤力，那必定要调动你体内真气，而真气的根源就在这儿。娄玄义指了指腹下3指丹田的位置，开始详细的讲解了起来。世子，我感觉这里有点热热的。他摸了摸自己丹田的位置。哦，那你按照我的方法试一次。娄玄义指着身后的沙袋。是。阿奴来到沙袋跟前，按照娄玄义教的，气沉丹田，将真气缓缓引到了手掌，注视着眼前的沙袋，猛地一拳打了出去。结果下一秒，阿奴的拳头不但打坏了沙袋，就连半截手臂都插了进去。几人一愣。世子，阿奴竟然把沙袋给打坏了。莫言吃惊地望着阿奴的手臂。我不是故意的。没事。娄玄义弯起嘴角，又看向了一脸懵逼的长平。再去定做2个，要加厚的。好，是。长平回神，赶忙点头。在接下来的几日，
阿奴就进入了紧张的集训状态。不知不觉又1个月过去了，阿奴的功夫可以说是突飞猛进。早起练完了功，他就去了娄玄义的屋子。世子，我得去万姨娘和齐姨娘的院子一趟了。为何？我怕他们怀疑，得去糊弄一下。去吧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。要不我配合你一下吧。毕竟那好处费可都给他了。怎么配合？阿奴眼里一亮。你过来，一会儿过去呢，你就这么说。娄玄义将阿奴叫到跟前，和他摇起了耳朵，听得阿奴眼里一亮。行，听世子的。娄玄义满意点头，又转头看向了长平。去把药拿过来。是。长平走了出去，回来时手里抱着一个盒子，里面装的都是些瓶瓶罐罐的。娄玄义打开其中一个罐子，将里面的药粉抹在右手上，正要往阿奴脸上比划着，吓得阿奴躲到了一旁。世子，这是啥玩意儿？瞅着不像啥好玩意儿似的。你躲什么？我还能害你不成？娄玄义蹙眉，一把就把阿奴拽到跟前，用带着药粉的手往他脸上按了一下。哎呀，这咋这么痒呢？阿奴正想伸手去挠，就被娄玄义给抓住了。别动，忍一会儿就好。哎呀，世子，这老刺挠了。可以了，你去瞧瞧。娄玄义指了指旁边的镜子，阿奴赶忙跑了过去。当瞧见脸上那红肿的掌印时，当时瞪大了眼睛。哎妈，肿了！脸上一个又红又肿的手印，真的像被打了大嘴巴似的。去吧，这回不会有人怀疑你了。那我去了。阿奴走出屋子。万姨娘这会儿正在院子里坐着，见到阿奴还挺意外的。你怎么来了？万姨娘，我好像发现了一件重要的事儿，这才跑过来告诉您的。重要的事儿？可别又是世子喝的是什么茶，穿的是什么样的衣服之类的。青莲嘲讽地勾着嘴角。看你这话说的，好像我糊弄你们似的。我一个最低等的奴才，见到世子都不容易，能打听到那些就不错了。唬谁呢？你青莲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万姨娘给打断了。行了，说吧，你过来找我有什么事？万姨娘，我今儿早上去厨房，发现长平总管在熬药，就多个心眼问了一嘴，您猜怎么着？怎么着？长平总管不但没有告诉我，还急眼了，打了我一个大嘴巴，还让我以后不许什么都问。虽说他以前对我们也挺苛刻的，但也没像这次这么严厉，我就觉得有点不对劲儿，才特意跑过来跟您说一声的。熬药？那能不能是他自己吃的？咋可能呢？若是他自己吃的药，那随口说一下不就行了，没必要发那么大的火，还打了我一个大嘴巴。阿奴摸了摸自己红肿的脸，万姨娘也看向他的脸，确实是扇巴掌留下的。那你的意思是？我就觉着那药应该是给世子熬的，要不然他不可能那么紧张。那世子这段时间病了吗？没有啊，我没见世子生病，这才觉得不对呢。阿奴，那你回去再好好打听一下，看看那药是给谁熬的，到底是治什么的。我可不敢了，长平总管都说了，想要活命就得少打听。傻丫头，你没听说过有那么一句话吗？富贵险中求。万姨娘说完，看向青莲，青莲立马从怀里掏出一张100两银票。万姨娘接过银票，又塞到阿奴的手里。你最好能弄到点药渣给我。那好吧，我再试试吧。不过这可是最后一次了。好，你尽管去做。万姨娘点头，瞧着阿奴走出了院子，满意的勾起了嘴角。这几百两银子总算没白给，
阿奴一从外姨娘的院子里出来，就去了秦姨娘的院子，也和在外姨娘那一样，一见到他，秦姨娘就撇起了嘴。你怎么来了？秦姨娘，我过来是有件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阿奴就把在外姨娘那说的那套说辞又跟秦姨娘说了一遍。果然听了他的话，秦姨娘也信了。阿奴，那你想办法再打听一下，看看那是什么药，可以的话最好弄点药渣回来。秦姨娘，我不能问了，若是被发现了，他们会打死我的。他又是那副委屈又恐惧的样子。想过好日子，不冒点险咋能行呢？秦姨娘笑着从袖子里拿出100两银票，塞到了阿奴的手里。只要你帮我弄点药渣，这都是你的了。那成，那我回去试试。但这可是最后一次了，下次我可不敢了。好好好，就依你的。秦姨娘笑着点头。从秦姨娘院子里出来后，阿奴心里别提多美了，没想到还有意外收获呢，又得了200两银子，这回又能多还点饥荒了。正想着，就被一个婆子拦住了去路。阿奴是吗？没错，你找我啥事儿？你跟我过来一趟，我们夫人找你有点事情要问。阿奴想拒绝，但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跟着曹嬷嬷去了。他又没得罪二夫人，应该不能把她咋样。跟着曹嬷嬷来到二夫人的院子，见她正在池塘边赏荷花。夫人，阿奴来了。阿奴，听说你去了秦姨娘和万姨娘的院子，你应该是个聪明的，那我就不跟你拐弯抹角了。二夫人，您有话就请直说。把你告诉秦姨娘和万姨娘的事情跟我说一遍，这些钱就都是你的。二夫人晃了晃手里500两银票。二夫人，既然您都把话说到这份上了，那我也就不藏着了。阿奴就把在秦姨娘和万姨娘那说的事情又重新说了一遍，听得二夫人双眼冒着亮光。那你也给我弄一点药渣回来，这些钱就都是你的了。成，那我想办法弄一些。阿奴点头。等从二夫人院子里出来时，这心跳还快得不行。那可是500两银子，长这么大就没见过这么多钱。刚一踏进院子，就迫不及待跑去了娄玄义的屋子。看来事情办得挺顺利。我就按您说的，他们一点都没看出来。阿奴开心的不行，又从怀里将那700两银子掏了出来。世子，这100两是秦姨娘给我的，这100两是万姨娘给我的，这500两是二夫人给我的。阿奴就将之前的事情详细的跟娄玄义汇报了一遍，听得他勾起了嘴角。没想到二婶也这么关心我。世子，那去掉这700两银子，我就欠您9000两了。娄玄义好心情的点头，正打算将银票丢进抽屉，就见长平和莫隐直直的盯着他，不用问就猜到他们心里想的是什么，白了他们一眼，将银票塞了进去。做得不错，回去练功吧。是。阿奴转身走了出去。见他走了，长平没忍住问了出来：主子，阿奴家的房子漏的都没有钱修了，您是不是应该给他留点儿？你若心疼，还不如你给他些银子。娄玄义睨了长平一眼，以前恨不得把那丫头赶跑，如今往死护着，好像别人都不如他似的。长平一噎，这下闭嘴了。午休过后，阿奴就去了厨房，将熬好的药渣分成了3份，每隔一段时间就送出去1份。等二夫人他们拿到药渣之后，就迫不及待地找人去看了。当得知这是治不举的方子之后，一个个都兴奋的不行。这下是真的确认世子是真的伤到了根本，
而且应该还很严重，要不然药量不会下这么大，那他们的儿子就有希望了。得到了确定的消息，都开始谋划起下一步了。次日一早，阿奴练完功之后，正打算回去吃早饭，就被娄玄义给叫住了。今日上午不要练功了，随我出去一趟。出去？去哪儿啊？今日二夫人在后花园举办的赏花宴。长平把话接了过来。哦，那我换身衣服。瞧着他那磨破的裤子，娄玄义看向身旁长平。库里不是有几匹鲜艳的料子吗？得空给他做几身衣裳，再给他做几身练功服。是。长平点头，世子可算是大方了一把。阿奴吃完早饭后，就和娄玄义去了后花园，已经有不少客人都到了。娄玄义带着阿奴去了右面凉亭，已经有几位少爷在那坐着了。王妃和二夫人这会儿正在对面的凉亭和各位夫人聊着天。玄义，你这小婢女长得真是出众。说话的是耿侍郎的长子耿萧寒，正摇着扇子看向阿奴。娄玄义抿唇，虽未言语，但也看得出来心情不错。不知世子可否割爱？我愿意出1000两金买下这小丫头，如何？庄御史的长子庄瑞也笑着看向阿奴。娄玄义没吱声，回了一个你想屁吃的眼神。但阿奴可不高兴了，没好眼神的瞪着庄瑞，一看他就不像是什么好东西，说的话也这么招人烦。哟，瞧瞧瞧瞧，美人不高兴了。庄瑞指着阿奴气呼呼的小脸，这下阿奴更生气了，真想一巴掌呼死他们，没一个好东西。瞧着前面的茶水送过去了，转身走了过来，端起一个托盘，正要转身回来，就听到了沈嫣然的话：阿奴，给我们这边送壶茶来。说完还用胳膊拐了一下娄艺兰，示意他可以趁此机会拿着剑臂撒撒气的。对，给我们这边拿壶茶来。听到娄艺兰叫自己，阿奴心里挺抵触的，生怕三小姐再整啥幺蛾子。可这么多人在这儿，他又不能跟没听到似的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端着茶盘走了过去。正想放下茶盘走开，又被娄艺兰给叫住了。往哪儿走啊？我教你的那些规矩都忘了，还不快给主子们倒茶？就是，你这贱婢聋了，没听到三小姐的话吗？沈嫣然也在一旁帮着腔。阿奴看了他们一眼，这是要找事儿了，那就别怪自己了。弯下腰，将自己的裤腿子卷到了膝盖，露出了半截白皙的小腿，又两腿一夹，弯腰驼背，还垂下了头，这才拿起茶壶给各位小姐倒茶。你这贱婢在干什么？沈嫣然指着阿奴露出的小腿，跟见到了什么不可置信的怪物似的，声音都变了。由于声音太大，将其他人的目光也都吸引了过来，瞧着阿奴这怪异的姿势，也都好奇地皱起了眉头。那奴才做什么呢？你这贱婢竟这般不知羞耻！娄艺兰一巴掌扇了过去，竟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把裤子卷起来，真是个不要脸的狐妹子。三小姐，是不是您教奴婢的吗？你胡说，我什么时候教过这些？三小姐，您忘了，您在教习院就是这么教奴婢的，还说像奴婢这种低贱的奴才，就应该让千人看，万人踏，就不应该穿衣服，应该给主子们找乐子。众人都震惊地望着娄艺兰，没想到堂堂王府的嫡出小姐竟然能说出这番浪荡的话，跟青楼的女子有何异，都不能用市井泼妇来形容了。我何时说过这些？你这个贱婢，竟敢当着众人的面编排我！由于太过气愤，以至于声音都喊破了，看在众人眼里就跟个发疯的悍妇似的。这也再次激怒了娄艺兰，举起手就要再扇阿奴一巴掌。二夫人来到跟前，住手，成何体统！
母亲，这贱婢……娄一兰的话还未说完，又被二夫人给打断了。闭嘴！又看了一眼旁边的阿奴，还不退下？等有机会再收拾他。是，阿奴恭敬地俯了俯身，转身回了娄玄义的身旁，瞧着世子沉下的脸色，忙垂下了头。世子生气了，是他做错了吗？王妃二夫人，我还有点事，就不打扰了。林夫人嘴角含笑，今日过来就是替儿子相看三小姐的，不曾想这三小姐竟然是这个性子。林夫人忙什么？不如再坐会儿吧。二夫人笑着拉着她的手。这些少爷里面，她只相中了他儿子，还想着跟他商量一下亲事呢。哦，不了，婆婆身子这2日不爽利，我得回去看着点儿。林夫人笑了笑，又给对面的儿子使了个眼色，母子连头都不回的就走了。见他们走了，另外几位夫人也站了起来。时辰不早了，那我们也回去了。又看了娄一兰一眼，这种悍妇他们是绝对不会娶进府的。瞧着所有客人都走了，娄一兰再也控制不住了。都是你这个贱婢，我撕了你！娄一兰气呼呼地冲了过去，正想把阿奴的脸抓花，结果手腕被娄玄义给握住了。大哥，你也听到这个贱婢是怎么说我的？我问你，他说的那些话可是真的？若是委屈了你，我定会为你做主。娄玄义也是隐忍着情绪，真没想到他对阿奴还做过这些。娄一兰一噎，被堵得不知说什么才好，毕竟这些话他确实是说过。既然没有冤枉你，那你又何必委屈？又转头看向了二夫人。二婶，你应该好好教教三妹了，免得再给王府丢脸。说完就气呼呼地走了，阿奴也赶忙跟在了后头。母亲，就是那贱婢，你……娄一兰的话还未说完，二夫人就一巴掌扇了过去。都是你干的好事儿，还有脸说？母亲，你还打我！娄一兰不可置信地望着二夫人。阿奴小心翼翼地跟在娄玄义身后，不敢吱声，又捅娄子了。心里正想着事儿呢，也没注意到前面的娄玄义停了下来，实实在在的就撞了上去。哎呦！阿奴摸了摸脑门子，世子的身子咋这么硬呢？磕的脑瓜子忽忽悠悠的。瞧着他龇牙咧嘴，娄玄义心里那点不满消去了大半。今日表现不错，但日后不许随便把衣服掀起来。啊！阿奴一愣，咋有点没听明白这是啥意思呢？什么？连话都听不明白？有点儿。阿奴还是一脸的懵。我很满意你今日没有忍气吞声，但方法还是有些欠妥。你是女孩子，日后不要随便在别人面前掀衣服。尽管这丫头学会了反击，但这方法还是有点不赞同。在那么多男人面前就把裤子卷起来，还是觉得有些不妥。哦，是。阿奴这回听明白了，世子并没有像他想的那样怪他，生那么大气也不是跟他生的。世子，既然阿奴表现得好，那是不是应该给点赏赐啊？长平咧嘴一笑，你倒是挺会做人呢。当初烦人家烦得要命，这会儿又处处护着，没想到他变化这么大。但不得不承认，这丫头今儿个做的还算是挺让他满意的，也确实应该奖励一下。冲着长平伸了伸手，长平立马就明白了，忙从怀里掏出一把5两的小银锭子。娄玄义看了他一眼，1块碎银子和1个铜板都没有，这货一定是故意的。随手捡了1块5两的小银锭子，轻轻一捏就断成了2半。嚯，还得这么玩的！为了避免世子抠走，长平特意把兜里的零钱都换成了5两的小银锭子，
谁能想到世子还能这么玩的？这次表现还不错，这块银子赏你的。谢谢世子。阿奴开心地接在了手里。世子也太大方了，这至少得有2两多呢。练功去吧。又特意看了一眼长平，心情愉悦地回了屋子。我都说了，你少耍小聪明，你就是不听。莫言嘲讽地看了一眼长平，也转身进了屋子。早就跟他说过这招不行，他不信，还想跟世子玩心眼子。在战场上，敌军10几万人都被世子耍得团团转，还能被他给糊弄住了？长平看着阿奴的屋子叹了口气，他真的尽力了，也很想帮帮这丫头，可惜脑瓜子转不过世子。突然间想起件事情，又赶忙走了过去。阿奴，哎，来了！阿奴赶忙锁好了抽屉。长平大哥，有啥事儿啊？跟我出去一趟，带你去个地方。哦，好。阿奴点头，忙跟在了长平身后，来到了后院的仓库。就看到前面的架子上摆满了各种颜色的布匹，再一次把阿奴给震惊住了。好多布啊！仰着脖子往上面看了一眼，这么老多，感觉比成衣铺子里卖的布料都多。伸手摸了摸，滑溜溜的料子，一看就老贵了。别瞅着了，拿着。长平拿起一匹黑色的，塞进了阿奴手里。练功服只能是这个颜色，又塞了一匹粉色的、天蓝色的，还有墨绿色的。另外又放了2匹白色，适合做里衣的。长平大哥，你拿这么多布料干啥？这是给你做衣服的。啊？哎，长平大哥，别拿了，说是让世子知晓了，铁定会生气的。若是世子不发话的话，我有这个权利吗？你是说世子答应了？当然了，不答应我能带你来这儿吗？长平大哥，那也够了，别拿了。阿奴拦住了长平。再拿一个。长平又转了一匹藏蓝色的。这次世子好不容易大方一回，怎么也得多拿些。长平大哥，那万一世子不高兴咋整？没事，世子也没指定说跟你做几套衣服，趁这个机会还不得多做几套。这丫头如今就一套换洗的，还都磨破了，不得趁此机会多做几套。娄玄义就在门口，听着这话，心里想，这吃里扒外的东西，那丫头才来几日就向着他了。那哪行？阿奴的话还没说完，就瞧见走进来的娄玄义，吓得手里布匹差点就扔了。世子！世子！长平也是一愣，没想到世子这会儿过来了，但很快又咧着嘴笑了。我就给阿奴挑出了这么几匹，暂时也先够用了。估计他之前说的话，世子一定听到了，要不然脸不能拉那么长。娄玄义扫了一眼这些布匹，应该算是这些布料里面最便宜的了。那我就先领他去做了。长平推了推发呆的阿奴，还不快赶紧走？哦，谢谢世子。阿奴回神，抱着手里的布料，胆战心惊地从男人身边越了过去。长平也正想越过去，腚上就挨了娄玄义一脚。就你会做人。娄玄义这一脚也不轻，直接将长平踹得一咧嘴，但也不敢说什么，捂着腚跑了出去。长平大哥，我瞅着世子好像不大高兴，要不然咱别拿这些布了。赶紧走吧，世子才不在乎这点东西呢。长平挥了挥手，这点东西还入不了世子的眼，之所以生气，应该是听到他说的话，这是看自己向着阿奴了，这也不能怪他。若是世子平时大方点，他能吗？哦，阿奴点头，瞧着手里这么多布匹，又看向长平。长平大哥，那我想留一匹可以吗？那你就留一匹吧。这丫头一定是想拿回家去。
那我就留这批藏蓝色的。阿奴开心的点头。长平大哥，那衣服什么时候能做好啊？一出院子，阿奴就迫不及待问了起来，想着那些好看的衣服，就有点迫不及待了。也快，他们人多，用不了几日你就能穿上了。看把这丫头给急的。哦，长平大哥，那世子为啥给我做这么多衣服啊？因为你表现好，听世子的话，往后练功时你可要多上点心思。只要世子高兴，那赏赐的呀，可不只是这些衣服了。这丫头是个实诚的，得多提点提点她。长平大哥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听世子的话，好好练功，不会让世子失望的。你晓得就行了。长平满意的点头。二人一路有说有笑的往回走，刚走到半路，就被吴嬷嬷给叫住了。阿奴，老夫人让你过去一趟。让我？那你就去吧。哦，阿奴点头，跟着吴嬷嬷来到老夫人院子。见了老夫人刚从佛堂里出来，奴婢见过老夫人。老夫人点头，又打量了一番阿奴。老夫人，您找奴婢有事吗？哦，有点事情要跟你说。老夫人点头，又看向了吴嬷嬷。吴嬷嬷将事先准备好的2000两银票递了过来。这是老夫人给你的，收着吧。啊！阿奴震惊地张大了嘴巴。收着吧，有件事情让你帮我做。老夫人，您有事就吩咐，不用给我钱的。这件事情须得你委屈一些，因此这些钱你是该收的。委屈？阿奴懵逼地望着老夫人，咋感觉有点不像啥好事似的。我是想让你去贴身服侍世子，因此这钱是给你的补偿。就是爬世子的床。吴嬷嬷补充道。爬床？阿奴的眼珠子瞪得老大，没想到老夫人找他来是说这事儿。没错，只要你成了世子的人，我定会给你一个名分。老夫人，这事儿恐怕不行。为何？因为奴婢不是近身伺候世子的，而且世子也比较厌烦别人这么做，即便奴婢做了也不会成功的。老夫人，您还是找别人吧。这个倒不是问题，只要你肯用心思，办法还是有的。而且即便不成功，我也不会怪你的。那这么说，若是不成功的话，你也不怨我了？阿奴眼里一亮，这么说的话倒是可以答应的。那是自然，不管成功与否，我都不会怪你。这钱收着吧。从老夫人院子里出来，这心跳还是快的不行，一想到怀里揣着2000两银子，老觉得像是不真实似的。正要跑回院子，把这天大的好事告诉世子，身后就有人叫住了他。阿奴姑娘，你等一下。听到有人叫自己，阿奴回头，见是王妃身旁的向嬷嬷。阿奴姑娘，王妃让你过去一趟。让我去？你晓得是啥事儿吗？怎么今儿个都找他？阿奴姑娘去了就知晓了。主子的事情，咱们做奴才的怎么好往外说呢？那好。阿奴点头，跟着向嬷嬷来到王妃的院子，见王妃正在那喝茶。奴婢见过王妃。你们先下去吧。王妃看向身边的伺候的下人。我也就不跟你绕弯子了，让你过来就是让你想办法
成为世子的女人。啊！阿奴一愣，王妃看向身旁的向嬷嬷，向嬷嬷立马将准备好的2000两银票递了过来。收着吧，若是此事办成了，我定会让世子给你个名分的。王妃，你也知晓世子的脾气，奴婢不敢，这钱您还是收回去吧。你尽管放手去做，若是出了事情，本宫会保你的，即便不成，本宫也不会责怪你的。王妃的意思是，若是不成功的话，你也不会怪我，是吗？那是自然。那成，这钱奴婢就收下了。只要你把此事办成了，我定会让玄逸给你个名分。谢王妃。阿奴恭敬点头，当妾就不寻思了，有这2000两银票，他就知足了。等从王妃院子里出来时，这腿就有点不好使了。娄玄义这会儿正站在门口听长平说话，就见阿奴一路小跑回来了。回来了，老夫人找你有什么事啊？长平看向了阿奴，还是回屋说吧。好。世子，我之前不但去了老夫人那儿，还去了王妃那儿。他就把在老夫人和王妃院子里的事情从头到尾说了一遍，听得娄玄义满头黑线。世子，这是老夫人和王妃给我的银票，一共4000两。这个钱你也敢收？难不成你还真要爬床？娄玄义沉着脸，糊弄别人也就罢了，竟然连祖母和母妃也糊弄。咋不收呢？老夫人和王妃都说了，即便不成也不会怪罪我的。到时候您再给我脸上弄那个巴掌印子，就是我爬床没成功挨打了，这事儿不就过去了吗？挨打？哼，你可曾知晓曾经爬床那些人的后果？娄玄义没好眼神的瞪了阿奴一眼。傻丫头，你出去打听打听，那些爬世子床的哪个活下来了？世子，又不是我真想爬床，总不能跟那些人一样对待吧？他只是想多赚点银子而已，压根儿也没想爬世子的床。但凡爬世子床的只有一个下场，唯独你活了下来，你觉得老夫人和王妃会相信吗？长平戳了戳阿奴的脑门子。那我现在就把钱送回去。当时只想着收钱还饥荒了，也没想那么多呀。送回去你怎么说？说你是骗他们的，压根就没想爬床。你觉得你还能回来吗？就没见过这么蠢的。那咋办呢？阿奴这下犯了难。你先回去吧。娄玄义挥了挥手。那阿奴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长平给打断了。你先回去吧，一切有世子呢。他冲阿奴使了个眼色，有世子在还能出什么事儿吗？况且这也不是什么要命的大事儿。哦，阿奴点头，正要出去，脚下步子又停了下来。哦，对了，世子，既然这钱您留下了，那我就欠您5000两银子了。这钱可是他赚回来的。见阿奴走后，长平凑到了娄玄义跟前。世子，既然阿奴把钱都已经收了，那是不是也要做做样子？做什么？娄玄义睨了长平一眼。阿奴那丫头实诚，要不咱们就帮她。长平的话还未说完，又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滚！不知道的还以为那丫头给了他多少好处呢，竟然这么帮他说话。次日一早，阿奴来到练功场时，娄玄义已经等在那儿了。世子，阿奴今儿个状态不错。沃隐冲着阿奴抬了抬下巴，不管是动作招式还是气息运用，明显比之前又强上了好多。瞧着阿奴开开心心地跑回去了，娄玄义正想回屋子，小林子就跑了过来。世子，您的信。娄玄义接过信件打开，当瞧见里面的内容之后，嘲讽地勾起了嘴角。这是等不及了。
信上说，秦姨娘请了一位法术高深的法师，不用说，那肯定是要对付自己的。世子，那咱们要不要做些什么准备啊？长平看了一眼那信件，先派人听着再说。次日一早，娄玄义来到练功场时，阿奴已经开始在练功了，正打算松松筋骨练上几遍，长平就走了过来。世子，秦姨娘把那位高僧请来了，这会儿正在老夫人的院子里呢。哦，看来又有事要做了。而此刻，各院的主子都聚到了老夫人的院子里。老夫人，妾身昨日去灵岩寺上香，偶遇悬空大师，观妾身面相说家中有劫数，妾身心中甚是担忧，这才擅自做主将大师给请过来的。老夫人好，各位施主好。悬空大师合掌。哦，老夫人也恭敬的合掌。不知悬空大师看出我广陵王府有何劫数？啊，不瞒老夫人，广陵王府煞气极重，已经影响到了王府的气运了。大师，煞气重会怎样？万姨娘惊恐地看着悬空大师。煞气重不但会影响王府的气运，还会带来劫难。虽王爷和世子领兵出战是保家卫国，但死于刀下的那些亡魂也是无辜的，因而化成了煞气。长此以往，王府的人定会受到反噬的。那会遭到什么反噬？老夫人也紧张了起来。最先遭到反噬的应该是老夫人的孙辈，长此下去，不但子嗣凋零，怕是王府也要绝后喽。万姨娘立马紧张了起来。大师，那可有什么解决的法子？老夫人，王妃，不必过于担忧，此事还未到无解的地步。那请大师解惑。老夫人眼里一亮，只要有解决的法子就好。如今王爷在外领兵征战，让他停止杀戮不现实，但可以从世子身上着手。只要让世子弃武从文，日后不要再沾染杀戮，便可停止煞气增重。另外，贫僧还得对世子做一场法事，将那些亡魂超度，府中煞气自然会消退的。只是什么？王妃迫不及待地问了出来，心里更是紧张的不行，真怕大师说出些不好听的。只是时间拖得有些久，有些事情已经无法弥补。还请大师明示。老夫人也紧张了起来。由于世子造的杀孽太多，阳气受损，怕是日后很难再有子嗣了。而王府若想日后世代不衰，得选一位阳气十足的当家人，方可镇住煞气，让王府兴盛不衰。大师，那就没有什么解决的办法了吗？王妃眼里闪过一抹失落。无解。悬空大师摇头。母亲，大嫂，既然悬空大师这么说，那咱可得早点做打算了。二夫人一脸愁眉苦脸的样子，其实这心里别提多高兴了。是啊，为了王府的兴衰，还请老夫人和王妃尽早抉择。万姨娘也是一副忧伤的样子，心里也是高兴的不行。只要世子被废，那儿子铁定会成为世子的。正想着，老夫人叹了口气：“去把世子叫来吧。”是。吴嬷嬷转身走了出去。而此刻，娄玄义正坐在院子里。你可能看出我今日会发生何事？他看着阿奴，那我哪晓得呀？你不是挺能耐吗？那是以前，
现在不行了。阿奴摇头，以前若是有什么大事的话，眼皮子都会跳的，或者会给他一些别的提示。那不如给我卜一卦吧，看看今日会有何事发生。世子要卜卦，这还真把他给意外到了，没想到世子也信这个。想看看你的卜卦技术。成，那我就给世子卜一卦。你想问什么？阿奴从兜里掏出3个铜板。我想知晓今日会不会发生什么事情。行。阿奴点头，望着手里铜板，闭上了眼睛，开始捣鼓了起来。等再睁开眼时，把手里铜板丢了出去。哎呀妈，世子，你今日还真不消停呢。哦，怎么说？娄玄义也探头看了过去，只是什么也看不懂。履卦，世子，您今日要注意了，凡事要小心，免得惹祸伤身。是吗？那我具体该怎么做呢？娄玄义翘起2郎腿，看来这丫头卜卦还是有几分可信度的。等一下，我再卜一卦。阿奴又把铜钱捡了起来，闭目合眼念叨了几句，又将铜板抛了起来。送卦，世子今日不可冒进，一切顺其自然就好。顺其自然。娄玄义蹙眉，世子只要顺其自然即可，无需做什么，免得给自己惹来祸端。阿奴又看了一眼，没错，这卦上就是这么显示的。娄玄义看了看他，就照这么说的话，那些准备岂不是用不上了？正想着，长平走了过来。世子，吴嬷嬷来传话了，老夫人让您过去一趟。娄玄义点头，来的还挺快的，转头又看向了阿奴。你跟我一起去吧。等娄玄义来到老夫人院子时，见所有人目光都是直直地盯着他。祖母、母亲、二婶。娄玄义笑着坐在老夫人身边。玄义，这位是灵岩寺的悬空大师。哦，悬空大师，幸会。娄玄义点了点头。世子。悬空大师合掌回礼。玄义，让你过来，祖母是有件事情想跟你说。祖母您说。悬空大师说，你和你父亲杀戮太重，导致咱们王府煞气重，必须得做一场法事化解一下。哦。娄玄义点头，没再说什么。如今你父亲不在府中，这场法事须得你配合。好，全由祖母做主。既然那丫头让他顺势而为，那他今日就听一回劝，看看会发生什么结果。那好，我就让人准备了。老夫人又看向了吴嬷嬷。去准备吧。见老夫人没提娄玄义无法再生育，不能做世子的事情，万姨娘有点着急了。老夫人，悬空大师不是说世子他？闭嘴，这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是。万姨娘忙闭上了嘴，也知晓自己太心急了。很快，吴嬷嬷就把做法事的东西都准备全了，场地就设在了前院的院子里。等大家赶到时，桌子上已经摆满了法器和贡品，除了一些水果之外，还供了一只杀好的鸡，看得阿奴一脸懵逼。没听说佛家超度亡灵还供鸡的，这不又遭杀孽了吗？就连娄玄义也觉得甚是奇怪。大师，超度亡灵为何要供只鸡啊？世子有所不知，府中煞气多为边关将士的冤魂，供只鸡是为了安抚他们的魂魄。悬空大师双手合十，仍旧是表情淡淡的，丝毫看不出是在扯谎。供鸡
可不是为了安抚魂魄的，恰恰相反，他就是想将那些魂魄召回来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娄玄义扯了扯嘴角，瞧着时辰差不多了，悬空大师让人将桌案上的烛台点燃，来到跟前，拿起了桃木剑，闭上眼睛，振振有词地念了起来，手里的桃木剑还一个劲儿的比划，看得阿奴更懵了。这大师到底是和尚还是道士啊？哪有和尚超度亡灵用道士法器的？其他人心中也有疑惑。请世子过来，将你的血滴在这碗中。他指了指手中水碗。我还需要滴血？娄玄义挑眉，真是太有趣了。此番超度和以往不同，王府煞气太重，须得用世子的血来安抚亡灵。好。娄玄义走了过去，来到桌案前，拿起了匕首，正打算划破自己手指，阿奴就走了过来。大师，还是我来吧。他接过了悬空大师手里的水碗，来到娄玄义身边，借助身体的遮挡，将碗放到了鸡脖子下面，接了几滴鲜红的血液，又拿起药布，装模作样的给娄玄义包起了手指。娄玄义看着他的动作，这丫头还挺聪明的。瞧着碗里的血水，悬空大师眼中闪过一抹得意。世子，请站到这边。他指了指旁边的位置。好。娄玄义听话地站了过去。世子，一会儿贫僧做法事之时，那些死在世子刀下的亡魂可能要活跃一些，世子不必惊慌，一切有贫僧在。大师，不知这话是何意？贫僧的意思是，一会儿安抚亡灵时，那些曾死在世子刀下的亡魂可能要附在世子身上。不过王妃请放心，有贫僧在，不会让世子出事的。大师的意思是，那些亡魂要来找本世子寻仇是吗？娄玄义勾起嘴角。没错，不过世子放心，贫僧会超度他们的亡魂，让他们尽早转世。那就有劳悬空大师了。王妃担心的不行，又看了一眼儿子，可别出什么意外啊。贫僧定会竭尽全力，还请王妃移步过去。悬空大师双手合十，又看向了娄玄义。世子准备好，贫僧要施法了。悬空大师又看了一眼秦姨娘，眼里闪过一抹得意。等一会儿施了法，无数魂魄将附在世子的身上，那他的世子也做到头了。秦姨娘心中暗喜，终于要扳倒世子了。好，我准备好了。娄玄义弯起嘴角，这会儿心里还是挺期待的。好。悬空大师点头，闭上眼睛，嘴里振振有词地念了起来，看得众人一脸紧张，好像要发生什么大事似的。就在众人的目光直直地盯着悬空大师时，他突然间睁开了眼，手里的桃木剑直接指向了娄玄义。去！霎时间，所有人都感受到了一股冷意，还未反应过来，就见桌案上的那只鸡跳了起来。鸡活了！这鸡怎么还活了？万姨娘吓得连连后退，这鸡的内脏都已经掏出去了，怎么可能还活着呢？其他人也是吓得连连后退。鸡扇动着翅膀，在桌案上痛苦地挣扎了起来，还不时发出痛苦的声音，听得众人毛骨悚然。尽管听不明白那声音是什么，但也能感觉得到，那只鸡此刻正在经历着难以想象的痛苦。大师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王妃炸着胆子指着桌案上的鸡。秦姨娘也来到跟前，不满地看着悬空大师，不知他是怎么办事的，怎么跟预想的不一样。看来那些亡魂应该跟本世子没什么关系，应该是这只鸡造的孽，要不然也不会附在他身上。
娄玄义指着还在桌案上痛苦挣扎的那只鸡。世子此言在理。若这只鸡不罪孽深重的话，不会遭到这般反噬的。悬空大师双手合十，还是那副平淡的样子，但这会儿手心已经出汗了。毕竟这理由太过牵强，可眼下他实在是想不出什么好的借口来。既然这只鸡罪孽深重，还劳烦大师超度一下枉死的冤灵。娄玄义表情淡淡的指着桌案上的鸡。这是贫僧分内之事，定会全力而为。好啊，那在下就不打扰大师了。娄玄义转身头都不回的就走了。瞧着桌案上还在挣扎的那只鸡，悬空大师手中掐诀，再次拿起了桃木剑，一顿比划之后，那只鸡竟然真一动不动了。他转身坐到了蒲团上，装模作样的念起了超度经，心里真是憋屈又窝火。这会儿他心里也明镜似的，世子一定是把血给换了。但娄玄义可高兴了，一回到院子就把阿奴叫到跟前。你真是表现不错。嘿，奴婢就是觉得他供职鸡不对劲儿，才突发奇想用鸡血的。世子，我觉得那个悬空大师有点不对劲儿。哪里不对劲？娄玄义挑了挑眉，不知这丫头看出什么了。我觉得那个悬空大师不是好和尚，他懂邪术，应该是妖僧。娄玄义也严肃了起来，长平的大脸凑了过来。世子，这么说阿奴这一次表现得不错。听世子这意思，看来阿奴又立功了。娄玄义白他一眼，一看这货的表情就知晓他要说什么，将手伸了过去。把上次那块碎银子赏给阿奴吧。长平很想替阿奴说说话，多给他点赏赐，可世子都这么说了，他还能说什么呢？从兜里将那块掰剩下的碎银子掏了出来，递给阿奴。这是世子赏给你的。又看了一眼娄玄义，世子咋能这么抠呢？嘿，谢谢世子。开心的接在了手里，宝贝似的揣进了兜，也得有2两多，再加上上次那2两多，又有5两银子了。你先退一下吧。娄玄义弯起了嘴角，又得意的看了一眼长平。这2两多银子完全可以让那丫头开心的不行，没有必要给太多嘛。长平看着世子，以前真没觉得，这会儿才发现世子这副嘴脸真不大招人喜欢。正想着，莫隐就匆匆忙忙走了进来。世子，万通阁的消息。娄玄义接过了信件，展开，看到里面的内容之后，嘴角又不受控制的上扬了起来。没想到这么多人惦记我呢。次日一早，老夫人刚用完早膳，二夫人就过来了。母亲。今日怎来的这般早？母亲，儿媳过来是有件事想与您说。什么事儿？母亲，儿媳昨日回去琢磨了一下，虽说悬空大师是得道高僧，但昨日之事，儿媳觉得甚是蹊跷，便托人寻了万神医，想着给玄义好好瞧瞧。瞧什么？老夫人一副心不在焉的样子。瞧瞧玄义那病到底是不是真的，若是真的，那便证明悬空大师的话是真的。是真的怎样？不是又怎样？母亲，若玄义真的得了那毛病，便说明悬空大师说的是真的。儿媳知晓您对玄义的看重，可您也不只有他一个孙子，万一影响到玄风他们，那可是要影响咱们王府100年基业的。您不能因为玄义一个人不顾及其他孙子啊。既然你这么担心，那不如你们2房就分出去吧。即便有事，
也不会受牵连了。母亲，您看您这话说的，儿媳就玄风这么一个儿子，还希望母亲体谅我这个做母亲的。行了，这事儿用不上你操心。等老大回来，我会与他商量。没什么事儿，就退下吧。吴嬷嬷走了进来。老夫人，王爷的信。哦，拿过来。老夫人眼里一亮，接过信件打开，当瞧见里面内容之后，眼里又露出了喜色。这场仗终于是打完了，走了3年多了，终于要回来了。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吴嬷嬷。对了，那丫头有没有什么消息？吴嬷嬷一愣，但很快回过神来。回老夫人，暂时还没有。该不会没把这事儿放在心上吧？去把那丫头叫过来。是。吴嬷嬷点头，转身走了出去。没用多久，就把阿奴给带了进来。奴婢见过老夫人。让你办的事情怎么样了？老夫人放下手中佛珠。回老夫人，奴婢试过了，不行。阿奴紧张的手直攥拳头，没想到老夫人这么快就来找他了。怎么不行了？你细说说。昨夜世子喝多了，奴婢就趁机溜去了世子屋子，结果试了许久也没成功，还被世子给踹下了床。阿奴吓得不敢抬头，这也是来时路上想好的，如果不这么说，老夫人是不会死心的。既然如此，那便算了，你下去吧。心里那点希望算是彻底破灭了。是。阿奴忙站起身，快速地走出了屋子。一出院子就长长的吐了口气。哎妈，这关呀可算是过去了，幸亏没被老夫人发现，要不然这小命就不保了。正打算回院子，结果在路过王妃的院子时停了下来，不如也去王妃那一趟，要不然指不定哪日还会来找她的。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走了进去。娄玄义刚办完事情回来，就见阿奴喜滋滋走进了院子。你去哪儿了？瞧着这么开心，难不成是有什么喜事儿？世子，我去老夫人院子了。去祖母那儿？是她让你去的？是吴嬷嬷来找我的，是问上次。阿奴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进来说。阿奴点头，跟着娄玄义进了屋子。娄玄义刚一坐下，阿奴就迫不及待说了起来。世子，老夫人那儿已经解决了。哦，你是怎么说的？娄玄义给自己倒了杯茶，能把祖母忽悠住，这丫头还真有2下子。我就是跟老夫人说，我已经爬过床了，世子不行。娄玄义一口茶水喷了出去。谁让你这么说的？他的家伙杀伤力一点也不比武功差，这丫头竟然说不行。我不这么说，老夫人也不死心呢。那你也不能这么说呀。娄玄义的脸更沉了，没有哪个男人能听得了这话。我那不也是为了糊弄老夫人吗？再说了，悬空大师都那么说过了，有啥不能说的？那也不能说呀。娄玄义的脸更黑了。见世子真生气了，长平皱着眉头看向阿奴。外面那些人说是他们的事情，你也不能这么说呀。似是想起什么，又看向阿奴。日后王妃再问起你的话，可不要再这么说了。可是我已经说完了呀。阿奴垂下头。啥？你都说了？长平一愣，又看了一眼世子。这下世子更没生气了。
我想着王妃指不定哪日还得来找我，就顺便去了一趟，把这事儿给说了。退去吧。娄玄义捏了捏眉心，心里更是郁闷至极。尽管这消息是自己放出去的，可这会儿从他嘴里说出来，心里就是恼火。是。阿奴走出了屋子，娄玄义一抬头，就见莫隐都要憋出内伤了，上去就踹了一脚。笑什么笑？你不是有事吗？哦，对了，世子，万通阁的信。娄玄义接过信件打开，看到里面的内容之后，也长长的松了口气。父王终于要回来了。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莫隐。玄宫那边盯紧点。是。莫隐点头，忙出去吩咐了。而此刻，秦姨娘这会儿正在灵岩寺上香，磕了3个头，起身站了起来。不知玄空大师可在？他看向身旁的小和尚。秦施主，我们住持正在后院禅房，贫僧这就带您过去。好。秦施主来了。他双手合掌，在下想跟玄空大师讨教点事情。秦姨娘也双手合掌，一副很恭敬的样子。好，你们先下去吧。玄空大师看向身旁几个小和尚。是。见屋子里没有外人了，秦姨娘的脸上立马露出了不满。你是怎么弄的？连这点事情都办不好。这次是我大意了。玄空大师起身站了起来。世子一定在协商做了手脚，要不然不会出岔子。那你说，如今怎么办吧？秦姨娘不满地瞪着玄空大师。你也不必太过担忧，虽然这次没达到咱们预期的效果，但也不是一点作用没有。有什么作用？我看就是失败了。秦姨娘不满地瞪着玄空大师，没能废掉世子，还在这强词夺理。别急，日后我再想想法子。玄空大师长臂一勾，将秦姨娘揽在了怀里，嘴正要凑过去，又被秦姨娘给推开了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有这个心思？美人不必生气，我已然想好了对策。玄空大师的嘴又凑了过来。哎，你有什么计策？急什么急？先办完事再说。他直接将秦姨娘压在身下，暴力地开始撕扯她的衣服。没一会儿，这屋里就传来一阵阵魅惑的喘息声，足足持续了小半个时辰，才算消停了下来。死鬼，这回你该说了吧？秦姨娘不满地看着玄空大师，这么多年还跟个饿狼似的。你放心，玄光可是我儿子，我能不为他着想吗？表哥，那你打算怎么做呀？秦姨娘娇嗔地倚在了玄空大师怀里，还算他有良心，不枉自己给他生了个儿子。我已让人把世子不举的消息散发出去了，要不了多久，全京城的人都会知晓。届时，娄玄义定会无地自容，王府也不会再让他当这个世子了。玄空大师得意地勾起嘴角，哼，这还差不多。那往后呢？毕竟王府可不止他儿子一个男丁，二少爷还有二房的娄玄飞都是难对付的。这个你无需担心，我一切都会安排好的。哼，那我们娘俩就等着了。而房顶上，一道身影正老老实实地卧着。吃过午饭之后，阿奴正想躺下来打个盹儿，门就被敲响了。阿奴，世子要带你出去一趟。带我出去？去哪儿啊？阿奴来到了门口。去了你就晓得了。长平看了一眼院子里站着的世子。世子，我们要去哪儿啊？去了你自然知晓。娄玄义连看都没有看他，就背着手走出了院子，明显还是介意之前的事情。
阿奴也没敢再说什么，乖乖地跟在了后头，跟着娄玄义坐着马车出了府，一直来到京城外一片林子，马车才停了下来。阿奴一下马车，就瞧见面前一匹高头大马，好奇地指了指：“世子，这咋有一匹马呢？”瞧着眼前的黑风，娄玄义拍了拍他的马背：“上去，今日教你骑马。”“教我骑马？”“你若是学会骑马，日后想办什么事情也会方便很多。”“会功夫的哪个不会骑马？更何况这丫头功夫还不差，我能行吗？”“有什么不能行？”娄玄义揽住了阿奴的腰，直接将他抛了上去。阿奴吓得大叫，立马抱住了马脖子。“阿奴，这黑风可是咱们世子的马，很通人性的，你不用怕。”莫野来到跟前，世子对阿奴真是不错，竟然连黑风都射出来了。哦，阿奴这才坐正了身子。这马可真好，这马不但比他看到的那些马长得高大，还油亮油亮的，一看就是一匹好马。那是自然。娄玄义也摸了摸黑风的脑袋，黑风带着他在战场上经历过无数场厮杀。骑马是要抓住缰绳，双腿要有力，若想速度快的话，可以将身子往前倾一些。娄玄义开始讲起了要领，阿奴听得认真，还一个劲儿的点头。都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阿奴点头。那你试一下吧。哦，按照娄玄义教的，握住了马缰绳，双腿夹紧。下！世子，这马走了。还以为这马不会那么轻易的听他的话呢，没想到这么容易呢。再快些。阿奴点头，又夹了夹马肚子。下！结果马没什么反应，还是按照之前的速度慢慢吞吞的往前走。瞧着黑风这么不配合，娄玄义皱着眉头来到跟前，一巴掌就拍在他的屁股上。你聋了吗？这货是不想让别人骑，这是不高兴了。这一下直接把黑风给拍老实了，扬着蹄子就冲了出去。阿奴吓得大叫，可不管他怎么喊，黑风也没有要停下的意思，仍旧是快速向前冲了去，但也没跑太远，围着娄玄义画起了圈，而且还越跑越快。瞧着黑风的身子不断的抖动，娄玄义蹙眉，怎么感觉不对劲儿呢？将手放在嘴里吹了一声哨，黑风立马掉头奔了回来，停在娄玄义面前。世子，这马也太难骑了。阿奴坐了起来，又抹了一把脑门上的汗，方才真是把他给吓坏了。瞧着他手里薅下的马毛，娄玄义满头黑线。你薅他的毛干什么？难怪瞧着黑风的身子一抖一抖的，竟然薅下来这么多毛。阿奴一愣，这才发现手里抓了不少的马毛。我也不是故意的。这马跑得这么快，吓得他都不晓得该抓啥好了。笨死了。娄玄义嫌弃地瞪了他一眼，一个翻身也上了马，一把扯住了马缰绳。别薅马毛了，再薅就给薅秃了。下！黑风猛地冲了出去，吓得阿奴又大叫了起来，便把手伸到了身后，想抓住世子的衣服，结果手刚一碰到娄玄义，就被他给吼了。抓马缰绳！他又不是马缰绳，竟然还来抓他了。方才那一下子摸得他浑身都不自在。阿奴点头，这才抓住了马缰绳。瞧着这丫头手上有力气了，娄玄义偷偷将手松开。阿奴并没有发现，越骑感觉越好，速度也越来越快，渐渐的也开始放飞自我。驾！也不知黑风是给主人面子，还是接受了阿奴，竟然也配合了起来，
扬起四蹄，在林子里奔驰了起来。看得娄玄义唇角微勾，还真是个聪明的丫头。本以为怎么也得2日才能学会，没想到这么一会儿就学会了。正想着，黑风就突然间停了下来。啊，怎么停下来了？世子，黑风这是怎么？他回头，话还未说完，就见世子正眼神冰冷地盯着前面的林子。小心些，前面有人埋伏。有埋伏？阿努一愣，没等再说些什么，就见一道道人影从大树上落了下来。杀！瞧着10几个人冲了过来，阿奴拽着马缰绳就要掉头跑，结果被娄玄义直接丢了出去。把他们都解决掉。等回过神来，已经被扔在了地上。瞧着奔过来的那些黑衣人，纵身一跃又跳了回来。世子，我不行，咱赶紧跑吧。跑什么？都给我解决了。10几个人而已，就吓成这个样子。世子，我……阿奴的话还未等说完，10几个黑人已经围了上来，手中长剑同时刺向了他，当时吓得纵身一跃，躲到了一棵大树旁。世子，我打不过他们呢。那些黑衣人也没想到阿奴身法这么快，见他躲到了大树后，直接奔向了坐在马上的娄玄义。毕竟他们的目标就是他，那丫头只不过是个无关紧要的。一看黑衣人朝自己过来了，娄玄义眼神微眯，一掌就打了出去，顿时传来一阵惨叫声。阿奴在旁边看着，世子可真厉害，离那么远就打飞了好几个。你若还在那躲着，那就别怪我不管你。娄玄义不满地瞪着阿奴，这么几个人就吓成这个样子，白跟他学这么久的功夫了。世子，我真不行啊。那你在此处等死吧。娄玄义调转马头就要走，以他现在的水平，解决这10几个黑衣人应该是不成问题的。本想趁着这机会训练训练他，没想到这么怂，那就别怪自己心狠了。见娄玄义骑着马走了，黑衣人正想追过来，一道身影就冲在他们前面。世子，等等我！阿奴从林子里窜出来就追了过去。不把他们解决掉，别回来见我。直接加快了速度。世子，我真的不行啊！阿奴在后面玩命的追。一听他这没志气的话，娄玄义更生气了。那你就留下吧。再次加快了速度，一路狂奔的朝着前面跑了。世子，你别丢下我呀！阿奴也急了，提起丹田一路狂奔，鞋底子都离开地面了。莫隐正慵懒地坐在马车里，就听到阿奴扯破嗓子的声音。莫隐将头探出车窗，见世子骑着黑风从林子里冲了出来，怎么没见到阿奴的影子呢？正想着，就见阿奴也冲出了林子，紧跟在黑风后头，后面还跟了10几个黑衣人。世子，等等我！莫隐惊呆了，什么情况？世子真是又遇袭了？娄玄义骑着马来到跟前，瞧着跑过来的阿奴，脸都气绿了。怂货！本想让他把这些人解决掉，正好训练一下他，没想到这么怂，竟然一路跟着他跑回来了。再一看后面跟过来的那10几个黑衣人，心里就更生气了，掌心凝结内力，一掌就打了出去。4、5个黑衣人直接就被打飞了，剩下7、8个纵身一跃跳到他跟前，手里长剑直接刺了过来。莫隐抽出手中佩剑，直接拦在了前头，和那7、8个黑衣人缠斗在了一起。眨眼的功夫就撂倒了3、2个，剩下那2、3个见势头不妙，掉头就往林子里冲。莫隐怎么可能就让他们跑了？纵身一跃飞了过去，手中长剑一扫，2个人直接毙命，手中长剑也抵住了最后一个人的脖子。
那人眼皮子一翻，直挺挺的躺在了地上。世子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莫隐看向地上那些尸体，娄玄义狠狠瞪了一眼躲在马车后头的阿奴，跳下马，直接上了马车。阿奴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莫隐又看向了阿奴，看来他又惹世子不高兴了。是这么回事儿。阿奴就把之前的事情和莫隐说了一遍，把莫隐笑得身子都抖了。这有啥可笑的？阿奴瞪了一眼莫隐，一想起之前的凶险，这心里都突突的，也不晓得有啥好笑的。你那功夫都白学了，就那几个人还解决不了吗？那么多人，我能打得过他们吗？再说了，他们手里还有家伙。阿奴梗着脖子。你也太小看你自己了吧。莫言忍着嘴角的笑。如今阿奴的功夫不比自己差多少，看来还是不知晓自己的实力。你是不晓得之前有多凶险，那么多人手里的剑都往你身上扎，换成你不跑啊？那你可以。莫言的话还未说完，马车里就传来娄玄义烦躁的声音：别跟他废话了，赶紧处理一下。娄玄义又捏了捏眉心，跟这怂货是讲不出道理的。娄玄义就坐着马车回了京城，一直走到京城的繁华大街，外面声音热闹了起来。瞧着远处的首饰铺子，娄玄义犹豫了一下，停车。娄玄义直接下了马车，阿奴犹豫一下，也跟着跳了下去。见世子进了首饰铺子，赶忙跟了过去，看看有没有什么适合他的。娄玄义指了指跟进来的阿奴：有的有的，这丫头长得可真俊呐。啊，我什么也不用带的。阿奴看了一眼柜台上的首饰，哪一样都应该老贵了，他一个奴才可带不起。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娄玄义又白了他一眼，转头看向了老板：你看着帮他选吧。是，公子放心好了。将阿奴拉到了柜台旁，拿出首饰就帮他比划了起来。我还是不用戴了。阿奴看向了娄玄义，哪有一个奴才戴这么好看首饰的？这位公子啊，这丫头的头发太短了，要不还是戴发带吧。我们这儿啊，新来了几款纯蚕丝的，也是很好看的。老板将一盒丝带推到阿奴面前，那就要这盒了。又不满地看了他一眼，把头发剪得这么短，丑死了，连个首饰都戴不上。老板，最近倒没到什么心？沈嫣然刚一进来就瞧见阿奴，脸当时就冷了下来。你这贱婢怎么在这儿？你才是贱婢呢，说话嘴巴干净点。阿奴也来了脾气，就算自己是奴才，那也不是他们家的，凭啥这么骂自己？你个贱婢，敢跟我！师子，原来你也在啊。还请沈小姐日后说话注意些，不要老把贱婢挂在嘴上。娄玄义脸上是毫不遮掩的厌恶。是，嫣然知错了。沈嫣然紧咬着薄唇，没想到世子也在，不能让他有不好的印象。不知世子要买什么，嫣然可以。他的话还未说完，娄玄义就从面前越过去了。拿着。将那盒丝带塞到了阿奴的手里，正打算离开，无意间瞧见柜台上一对白色宝石耳钉，又停下脚步。这是什么？瞧着晶莹剔透的，有一种清新脱俗之感。世子啊，这是戴在耳朵上的，这个姑娘没有耳洞，戴不了。怎么才能有耳洞呢？娄玄义看向了阿奴的耳朵。打了耳洞就能戴了，若是姑娘想打的话，我们这里就可以的。那就给她打耳洞。啊，世子，不用了吧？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姑娘，你长得这么带劲儿，戴上这对耳坠呀，一定会很好看的。还是让我给你打一对耳洞吧。瞧着阿奴耳朵上的耳坠，娄玄义满意的弯起了嘴角。
哎呀，这姑娘可真是个妙人呢。只是戴了一副耳饰而已，整个人就变得贵气了起来。哪有你说的那么好啊？又对着铜镜照了照，从来没有想过有一日自己也能戴上这么漂亮的耳饰。嫣然也是来选耳坠的，不如世子也帮我选一对可好？沈嫣然来到男人面前，那含羞带怯的样子，不知道的还以为眼前的男人是她的夫婿呢。本世子对这方面不精通，沈大小姐还是征求一下老板的意见吧。娄玄义说完，看向了阿奴，走吧。又给莫言使了个眼色，示意他结账。沈嫣然一愣，世子竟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拒绝了他，他到底哪里比不上那贱蹄子？等一下，阿奴停下脚步，转头又看向了老板。老板，我这个都是多少钱的？哦，你这副耳饰啊是100两银子，那盒丝带是50两银子。啊！阿奴一脸震惊。见世子和那贱婢走了，沈嫣然气得脸都扭曲了。等回到府里时，见长平正站在门口东张西望的。长平大哥，还特意晃了晃自己的脑袋，想让他夸夸自己的耳坠。长平怎么能看不出来呢？装模作样的打量了起来。嘿，我怎么瞧着你今个哪像是不一样了似的？你看我这是啥？哎呀，我就说不一样嘛，这是新买的。长平夸大了表情，就跟有多吃惊似的。是世子给我买的。还有这个呢？阿奴又打开手里的盒子，指了指盒子里5颜6色的丝带，又往长平身旁凑了凑。这个50两银子，这个100两呢。这些都是世子给你买的。长平震惊地指着阿奴手里的盒子，之前是装的，这会儿是真的被意外到了。世子对阿奴不是挺抠搜的吗？都是世子给我买的，多贵啊！长平看了一眼娄玄义，这日头是打西边出来了，世子竟然这么大方。一看这货的表情，就知晓他心里是怎么想的。娄玄义睨了他一眼，转身进了屋子。见世子走了，阿奴又凑到长平跟前。长平大哥，你说我这耳坠若是去当铺当了的话，能给我多少？阿奴的话还未说完，眼前一道影子压了过来，娄玄义的身影就出现在面前。你若是敢把他当了，日后别想着有饭吃。我就是那么随口一说，没想卖的。阿奴下意识地往后退了一步，不是进屋了吗？咋又突然间出来了？还是这副杀气腾腾的样子，可怪吓人的。你最好是照做。娄玄义又睨了他一眼，这才转身进了屋子。阿奴撇了撇嘴，既然把东西都送给人家了，还管人家咋处理干啥？可真够霸道的。看来这耳坠是卖不了了。阿奴，你的衣服啊都做好了，已经送到你屋子里去了。啊，真的？阿奴眼里一亮，开心地跑去了自己屋子。一进屋就瞧见了桌子上放着一大摞的新衣服，开心的直跳脚。这么老多，还有鞋呢！许是过于兴奋，瞧着镜子里的自己，一个劲儿的嘿嘿的咧着嘴笑，以至于隔壁的娄玄义都看不进书了，笑得跟个傻子似的。听着这笑声就知晓他这会儿的样子有多傻。回头就见莫隐在那憋着笑，一记冷眼瞪了过去。你笑什么？跟捡了多大便宜似的。没有。莫隐摇头，世子还说人家，自己在那儿都傻笑半天了。正想着，门外就传来了声音。莫隐看了一眼世子，忙走了过去。一打开门，就见门口站着一个黑衣人，忙侧开了身子。黑衣人来到娄玄义面前，恭敬地跪下。世子，可查到什么了？
娄玄义放下手中书卷。世子，属下今日跟随秦姨娘到灵岩寺，见到她跟玄空大师私会了。老九就把在灵岩寺看到的和娄玄义详细的说了一遍，着实是把娄玄义给震惊住了。难怪能请到德高望重的玄空大师帮忙。世子，既然玄空散布了谣言，估计要不了多久，京城里就会传开的。莫言眉头紧皱，虽说世子不能人道的消息是他们自己放出去的，但若是玄空再把消息放出去，那便是坐实了这件事。怕什么？更何况这消息不早就传出去了吗？娄玄义扯了扯嘴角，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了莫言。去好好调查一下那个玄空，我要知晓他确切的消息。还真是小看了他。再派2个人盯紧万姨娘他们。而此刻，在万姨娘的屋子里，一个黑衣人正跪在地上汇报：大小姐，娄玄义实在是太强了，截杀他这一条路行不通。数次截杀娄玄义都损失惨重，他们的功夫远不及人家。母亲，那就先暂时缓一缓吧，等想到了法子再说。娄玄光也眉头紧皱。那就先等等再说。万姨娘捏着胀痛了的眉心，早知晓世子这么难对付的话，当初在他小时候就应该下手了。次日一早，阿奴换上了那身黑色的练功服，刚一出门就听到了练功场那边有动静，抬头一看，竟然是2个人在那打架，一路小跑的奔了过去。世子，你们这是干啥呢？怎么还打起来了呢？我们在练功。莫隐停下动作。练功？那我以前咋没看到你们练功呢？以前你起得多晚。莫隐笑了笑。以前阿奴起来的时候，他早都跟世子练完了，这才没被他看到的。阿奴不好意思的笑了笑。以前起的确实是有点晚了些。怎么样？敢不敢跟我比划比划？娄玄义饶有兴致地看着阿奴，如今这丫头的功夫已经不比莫隐差多少了，应该有资格和自己交手了。我？不行，我可不敢跟世子打。你若能在我手中挺住10招，我就赏你10两银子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。真的？世子，那你可不能反悔啊。自然不会反悔，莫隐可以作证。就猜到这丫头会动心的，那世子你也不能下狠手。好，我会手下留情的。成，那我就跟你打了。也不等他说话，一个箭步冲了过去，一拳就砸向了他的胸口。娄玄义一愣，这丫头竟然下黑手，已经1招了。好。娄玄义笑着点头。见阿奴又冲了过来，不躲也不侧身，就站在那里等着阿奴的拳头砸过来。眼看着就要碰到自己胸口，再次一把将他的拳头给握住了，正想踢他的双腿，给他来一个屁墩儿，阿奴另一只手就过来了。娄玄义再次握住他的另一只手，正想把他按到地上，结果阿奴的头就过来了，一脑袋就顶在他鼻子上，顿时疼得他松开了手。哎呀，第2招了！娄玄义捂着没有知觉的鼻子，不满地瞪着阿奴。我是在跟你切磋功夫，不是在和市井之人打架。竟然还搬出市井夫人打架那一套，也不嫌丢人。世子，我不赞同您的说法。虽说咱们是在切磋，但目的不就是为了赢吗？要是真到了生死关头，啥市井不市井的，只要能保命的法子都可以用。正想着，阿奴再次冲了过来。娄玄义一愣，还玩偷袭这套，真当他是个蠢的？身子快速向后移了一步，一手就掐住他的手腕子，正想用另一只手掐住他的脖子，好将他死死按在地上。结果阿奴另一只脚直接奔着他的裆来了，还敢往他这比划。可一想起他对银子的执着，这事儿还真干得出来。快速松开了他的手，
纵身一跃，向后跳了出去，这才躲过了阿奴的一脚。第3招了！阿奴开心的不行，还真让自己给猜对了。男人都宝贝内力，世子果然躲了。娄玄逸的脸一黑，本想跟他切磋一下，看看他这些日子功夫学的怎么样了，结果到现在也没使出一招自己教的正经功夫来，还不计后果的下黑手。若换成别人的话，飞一掌把他打趴下。与此同时，另外一只手以极快的速度出拳，直接打在了娄玄逸胸膛上，生怕逮住，打完就跑了。第4招了，眼瞅着要被世子逮到了，就卯足了劲儿开溜，跟个泥鳅似的在娄玄逸身边跑来跑去的，把娄玄逸的脸都气绿了。打又舍不得，可抓又抓不到，跟个泥鳅似的在身边绕来绕去的，把莫隐都给开笑了。没想到世子也有吃瘪的时候，眼瞅着就剩最后一招了，瞧着来到胸前那只小手，一把就握住了，正想将他锁得死死的，结果下一秒他就感受到了一股强大的内力袭来，心中顿时一惊，来不及想别的，快速调动内力阻挡，但还是晚了一步，不但没有抓住阿奴的手，整个人还被向后推了好几步远，身子还踉跄了一下。第10招我赢了！阿奴，你还真敢对世子下死手。莫隐忍着嘴角的笑，世子功夫那么厉害，我不尽全力能行吗？阿奴傲娇的仰着下巴，世子，我应该能得10两银子吧？虽说你使诈，但为了鼓励你，10两银子也给你了。娄玄逸弯起了嘴角，尽管自己是让着他的，但不得不承认他这鬼点子是挺多的，特别是最后那一拳，若自己不及时阻挡的话，内脏铁定会受伤的。看来以后真不能大意了。谢谢世子，那我就去长平大哥那领赏啦。阿奴撒丫子就跑了。瞧着他那么开心，莫隐笑着看向娄玄逸。世子，你没事吧？这是世子，若是换成别人的话，这一拳早打到阎王那儿去了。我没事。娄玄逸摸了摸胸口，为了10两银子，那丫头竟然下这么重的手，幸好自己内力雄厚，要不然还真被他给打伤了。没想到短短数月之内，他竟然能练出这么雄厚的内力。阿奴并不知晓这些，一跑回来就扯着脖子喊了起来：长平大哥！啥事啊？长平的头从厨房里探了出来。长平大哥，给我10两银子，世子赏的。10两银子？不可能吧？你是不是听错了？世子那么抠，怎么可能给你？长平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见世子正沉着脸瞪着他，立马咧着嘴笑了。哦，是吗？那可真是太好了。长平赶忙从兜里掏出2个5两的小银锭子。阿奴，你这得的是啥赏赐啊？长平大哥，世子说我若能跟他过上10招的话，就赏我10两银子。我赢了。阿奴开心地攥着手里的小银锭子，这可是10两银子呢，真是太高兴了。哦，好，厉害厉害。长平对着阿奴竖起了大拇指，又偷瞄了一眼世子。平时对阿奴抠搜的要命，这2天又给买首饰，又给赏银子的，这日头真是打西边出来了。娄玄逸白了长平一眼，一看这货心里就没想好的呢，转身就进了屋子。刚一坐在桌子旁，就听到隔壁阿奴抑制不住的笑声。15两银子了！哎呀，说是世子再有点啥事就好了，没准还能再得些赏银呢。娄玄逸在隔壁无语，那臭丫头竟然咒他。正想着，长平从外面走了进来。世子，老夫人让您晌午过去用膳，说还有事情要跟大家说。知道了。娄玄逸点头，估计祖母要说的应该是父王要回来的事情了。去告诉阿奴一声，一会儿跟我一起去。是。长平点头，正要出去传话，又被娄玄逸给叫住了。让他穿新做的衣服。既然新衣服都做回来了，
那就没必要再穿旧的了。是。长平这才走了出去，来到阿奴门口，还能听到里面开心的笑声。阿奴，来了。长平大哥，啥事儿啊？阿奴，疑惑世子要去前院，你换身新衣跟着。哦，阿奴点头，又拉住了长平的袖子。长平大哥，世子去前院是干啥？好事还是坏事？我能领到赏银吗？我不晓得啊。长平摇头，又往门外看了一眼。不过要想得赏钱，其实也不难。他压低了声音：是吗？长平大哥，你再细说说。我跟你说，咱们世子呀就是个顺毛驴，你别呛着他，凡事都顺着他，他说啥就是啥，不管对错，你都不要跟他顶嘴，这他一高兴就能给你省钱了。长平又把声音压低了些。娄玄义黑了脸，那狗东西竟敢说他是顺毛驴，你等他回来的。哦，阿奴点头，一副受教了的样子。你就记住了，往后做啥事别等世子指示，有点眼力劲儿，对世子呀往死了好，绝对没问题。哦，我明白了。阿奴又点了点头。长平大哥说的对，往后真得注意了。娄玄义听到这儿，这才满意了，还算那货有良心，能说出这番人话。尽管那套粉红色的衣服是最好看的，但阿奴不喜欢张扬，还是换了一身水蓝色的。阿奴，完事没？哦，来了。阿奴又照了一眼铜镜，这才跑了出去。瞧着阿奴换了一身水蓝色的衣服，娄玄义满意的弯起了嘴角。还不错，挺好看的。长平大哥，我这衣服好不好看？阿奴开心的转了个圈。好看，往后呀，你那旧衣服就不要再穿了，就穿这个。长平笑着点头，瞧着他这开心的样子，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。走吧。还挺容易满足的，穿身新衣服就能把他高兴成这个样子。等来到老夫人的院子时，见所有人都到了。大哥，大哥。娄玄光和娄玄明他们纷纷站起来打招呼。恢复的如何？娄玄义拍了拍娄玄飞的肩膀，阿奴那一脚踹得可真不轻，今日才出屋子。祖母，您这是又想我了？你这混小子，我若不叫你，你是不会主动来看我的。老夫人嗔怪地瞪了他一眼，整日东跑西颠的，也不说过来给他请个安。见菜上齐了，王妃让大家入席，阿奴也来到娄玄义身边，大家伙这才注意到他。大哥，这是你院子里那个丫头吗？娄玄飞双眼冒光地盯着阿奴。大哥，没想到你还挺会养丫头的。二少爷娄玄光也笑着看向阿奴，没想到这丫头变化这么大，几日不见竟然变得这般水灵了。三少爷娄玄明也是直直地盯着阿奴，原来这丫头长得这么美艳呢，难怪被娄玄义给相中了。见大家伙的目光都看了过来，娄玄义弯起了嘴角。没错，就是她。大哥，你把这丫头让给我呗。四少爷娄玄飞咧着嘴凑了过来。你想屁吃呢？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若是让这货知晓他那一脚是谁踹的话，应该不会这么说了，估计还会躲得远远的。大哥，娄玄飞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二夫人给怒斥了。你给我消停点儿。好了，大家都动筷子吧。老夫人挥了挥手，大家伙这才拿起了筷子。上次长平给他上了一课之后，知晓世子喜欢吃竹笋，便直接伸手帮他夹了一些。阿奴，我也想吃竹笋，也给我夹一些呗。娄玄飞盯着阿奴咧着嘴笑，这丫头也太好看了，真是越看越招人喜欢。阿奴没搭理他，就跟没听见一样，这让娄玄飞更喜欢了。看看看，还不高兴了？你是不想吃饭了是吗？
斗2句就可以了，竟然还没头了。我又没说什么，这还心疼了。见所有人目光都看向了阿奴，娄艺兰心里气得不行。当瞧见阿奴的耳饰时，立马找到了机会。你那东西在哪儿偷的？回三小姐，这耳饰是奴婢表现好，世子赏的。表现好？大哥，没想到你还挺会玩的。那表现不好惩罚什么呀？娄玄飞猥琐地笑了。不说话没人拿你当哑巴。你胡说！大哥从来不给别人买礼物，更何况是你一个下贱的奴才。娄艺兰指着阿奴的鼻子。是我给他买的。娄玄义打断了娄艺兰的话，又夹了一片竹笋放到嘴里。那也应该是你用了狐妹子的手段，不要脸！艺兰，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老说这种话，是会影响到名声的。娄玄义还是语气平平，但其实心里已经很不高兴了。艺兰，不准胡说！二夫人不满地瞪着女儿。哼！娄艺兰气得不行，又狠狠地瞪了阿奴一眼。瞧着他那张精致的脸，就是咽不下这口气，转头又看向了王妃。大伯母，这贱婢迷惑大哥，你可不能就这么由着他。艺兰，你一个姑娘家，还是少说这种话的好。王妃也是语气平平，说完又看了一眼阿奴。他巴不得这丫头能爬儿子的床呢，只可惜儿子身子不允许。大伯母，娄艺兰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又被二夫人给怒斥了。闭嘴！行了，吃还堵不上你们的嘴。老夫人也瞪了娄艺兰一眼，这丫头真是被她母亲给惯坏了。哼！娄艺兰气得不行，又狠狠地瞪了阿奴一眼，这才不甘地拿起了筷子。这一顿饭吃得还算和谐，见大家伙都吃完了，老夫人这才看向了他们。今日叫你们过来，是有件事情要跟你们说的。老大这3年多在外面定是受了不少苦，回来别老整幺蛾子，让他好好养养身子。是。世子，您喝茶。长平大哥说，要想得到赏赐，啥事儿就不能等着世子指使，要有眼力劲儿。娄玄义满意的接过了茶杯，慵懒的靠在椅背上。这丫头今儿个还挺会来事儿的。世子，我再给您捏捏肩吧。手放在他肩膀上，按照云姑姑教的他那些，试探的捏了起来。世子，这力度可以吗？再重一些。这样呢？阿奴又加大了力度。还不错。大哥，让阿奴也给我捏捏呗。娄玄飞又凑了过来。滚！娄玄义白了他一眼。大哥，就让他……娄玄飞的话还未说完，又被老夫人给打断了。行了，没什么事情，就都回去吧。祖母，母妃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正要离开，就被娄玄飞勾住脖子。大哥，跟你商量事儿。娄玄飞拉着他去了一旁。我出1万两银子，你把这丫头让给我成不？他指着阿奴。二少爷娄玄光也凑了过来。大哥，你把那丫头让给我，我给你2万两银子。大哥，我出3万两银子。三少爷娄玄明也来到跟前。3万两银子，阿奴是彻底傻眼了。他这么值钱的吗？完了，这么多钱，这下世子铁定会同意了。我告诉你们，阿奴是我的人，你们趁早打消这个念头，要不然别说兄弟没得做。表情也是极为认真，说完就拉着阿奴走了出去。众人面面相觑，一个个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的。世子竟然这么看重这丫头呢？拉着阿奴刚一走出院子，就发现了不对劲儿。你怎么了？
难怪湿漉漉的，这手心里都是汗。一抬头，又瞧见他额头上布满的汗珠，眉头顿时皱了起来。你是哪不舒服吗？伸手摸了摸，凉凉的，没有发烧的迹象，不知为何出了这么多汗。世子，谢谢你没把我卖了，你放心，往后我一定听你的话，你让我做啥我就做啥，绝不惹你生气。这可是你说的。原来这丫头是怕自己把他给卖了，竟然吓成这个样子。是我说的，世子你放心，往后我一定听你的话。阿奴抹了把眼泪，这会儿心里是真的很感激世子没卖他，要不然往后就没好日子过了。是吗？那我倒想听听你是怎么听我话的。往后世子让我干啥我就干啥，我绝对不顶嘴，也不偷懒，只要世子不高兴的事情我都不做。阿奴举起右手，一脸认真地发起了誓，听得娄玄义心里美得不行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，我可都记下了。我说话算数。阿奴重重的点头，又抹了把眼泪。行了，我信你的，别哭了。娄玄义帮他擦了擦眼泪。长平和莫隐正在院子里说话，就见阿奴跟在世子身旁，不时地抹着眼泪，好奇地迎了上去。你这又是咋了？长平又看了一眼世子，瞅着没生气呀。长平大哥，我差点没见到你们。正要扑过去，腰就被一股大力拽走了。娄玄义一把把他揽在怀里。行了，别哭了，我不是没卖你吗？又不满地瞪向了长平，不晓得男女授受不亲吗？突然还想占这丫头便宜。阿奴，这到底是咋了？长平大哥。阿奴正想跟长平说说心里的委屈，结果这头刚一探出来，就又被娄玄义给按回去了。娄玄光他们想买阿奴，把他给吓住了，就这么点事儿。说完就揽着阿奴回了屋子。也不是阿奴亲人，关心那么多干什么？是。长平还想再多问两句，就被莫隐给拉住了。行啊，你看不出来吗？莫隐忍着嘴角的笑，就没看出世子吃醋了。长平一愣，看了一眼莫隐，这才后知后觉的咧着嘴笑了。哦，看出来了。又往屋里看了一眼，世子这么在意阿奴，这是相中他了。娄玄义将阿奴拉进了屋子，又轻声安慰了起来。不哭了，我不是没卖你吗？世子，那以后你也别卖我。阿奴眼巴巴地望着娄玄义，他很喜欢现在的日子，不想让世子把他给卖了。以后也不卖。那即便他们出再多的钱，你也别答应，然后我都听你的，让我干啥都行。好，他们给多少钱都不卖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没想到这丫头这么在意这件事情。世子，那今日我给你捏的舒服吗？娄玄义一愣，不明白这丫头为何这么说，但还是点了点头。舒服。也确实挺舒服的。那我再给你捏捏。阿奴赶忙将娄玄义按到椅子上，又跑到他身后，认认真真的给捏了起来。世子3万两银子都没卖他，那他一定要好好伺候世子，不能让世子觉得亏了。次日一早，阿奴早早就起来了。娄玄义前脚来到练功场，阿奴后脚就跟了过来。世子，我今日练什么？从今日起，你就开始实战。娄玄义看向跟过来的莫隐，你先跟他过几招，热热身。哦，似是想起什么，又看向娄玄义。世子，那今儿个有没有赏钱啊？你想得美。娄玄义白了阿奴一眼，陪他练功还想要赏钱，不跟他要钱就不错了。哦，
那我就手下留情了。既然没有赏钱，那他就没必要使那么大劲儿了。莫言在一旁无语，好像他真的能打得过自己似的。二人来到练功场，拉起了架势。娄玄义来到凉亭坐下观战，真看是没有赏钱了。一看阿奴就没使全力，不过就这身法和速度，已经不比莫言慢多少了。就连莫言也是这么想的，和阿奴越打，心里越震惊。没想到阿奴内功进步这么大。今早就到这吧，你回去用完早餐之后再过来。啊，我不是要在屋子里面练内功吗？今日教你些好玩的。有啥好玩的？阿奴眼里一亮，世子这是又要教他新的了。先回去用膳，等你来了就知晓了。那成，我吃完早饭再过来。一路小跑着走了。瞧着阿奴的背影，莫言一脸佩服。世子，阿奴的耐力真的很好。娄玄义满意的点头，这丫头耐力确实是不错，若她内力再浑厚些，功夫怕是不会比自己弱多少。娄玄义放下手中茶杯，带着她去了练功场。瞧着前面的靶子，阿奴一脸好奇，世子，这是干啥用的？凑过去看了看，没见过，也不知道是干啥用的。那个叫靶子，看好了。娄玄义右手一立，两根手指之间就多了一枚亮闪闪的飞镖，猛地一甩，直接插中了靶心。看得阿奴眼里一亮，哎妈，忙屁颠屁颠的就跑了过去。瞧着插在靶心的飞镖，立马竖起了大拇指。世子，您太厉害了。想学吗？想学。阿奴点头如捣蒜，这么厉害的功夫，他当然想学了。过来，我教你。哦，阿奴喜滋滋跑了过来。看好了，我这飞镖是放这里的。娄玄义指了指挂在里衣的几枚飞镖，手在身侧轻轻划过时，飞镖就已经拿在手里。等手立起来时，飞镖已经在两根手指之间夹着了，猛地一甩，再次命中靶心。看得阿奴又是眼里一亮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儿。看明白了吗？看明白了。那你试一下吧。娄玄义把腰中的飞镖解了下来，阿奴也学着他的样子挂在自己腰上，还像他一样藏在了里面。娄玄义在旁边看着，没必要学得这么细致的，主要是以他现在的水平，藏在里面也不好往外拿呀。结果真被他给猜中了，阿奴也学着娄玄义的样子，手指擦过飞镖，本以为也会像世子那样很轻松的就把飞镖拿在手里，结果没拿住不说，还把手给扎了，出血了。去把药包给他拿来。娄玄义沉着脸，没那两下子还学他，不藏起来能拿明白就不错了。长平一路小跑的回去了，没一会儿将药包拿了过来，正想帮阿奴包扎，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娄玄义。世子，我包不明白啊。他可不是个傻子，这点眼力劲儿还是有的。废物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但还是从他手里将药包接了过来，又拉过阿奴的手，用消毒水帮他擦了擦，撒了点药粉，又用药布包了起来。世子，这包的是不是有点多呀？阿奴晃了晃自己的手指，包的跟个大头娃娃似的，拿东西都不得劲儿了。你自己什么情况不晓得吗？若手不弄伤，能用得上包这么严实吗？瞅着世子不大高兴似的，阿奴也不敢吱声了，正要继续练习拿飞镖，又被娄玄义给拦住了。你把那飞镖露出来。哦，结果干拽也拽不下来。哎，世子，这不行啊，这勾着呢。你才不行。娄玄义的手在他飞镖上晃了一下，一柄飞镖轻松夹在两指之间。你没感觉我在取飞镖的时候有内力在手掌，借用内力将飞镖吸入手中，而后再发力打出去，
哦，那我再试试。阿奴点头，按照娄玄义说的，在手指接近飞镖那一刻，将内力传到手掌，果然很轻松的就把飞镖吸在了手心里。在手指立起来的那一刻，飞镖也已经夹在2指中间。由于太过兴奋，在甩出去的那一刻，内力泄了大半，导致飞镖飞了一半就落在地上了。看得长平咧着嘴乐。你这也不行啊。我刚才就是大意了，你看我这把的。阿奴信心满满，手在靠近飞镖的那一刻开始凝结内力，按照娄玄义教的一步步操作。长平就靠在凉亭的柱子上，咧着嘴看热闹。这把瞅着挺像样的，估计应该能成功了。结果就在阿奴手中飞镖飞出去的那一刻，肩膀上传来要命的疼。当瞧见肩膀上插着的飞镖时，长平当时就傻眼了。啊，我飞镖呢？阿奴直直地盯着前面的靶子，飞镖明明飞出去了，咋没扎到靶子上呢？而且这地上也没有。找啥找？搁这儿呢。长平龇牙咧嘴，瞪着肩膀上插着的飞镖，就没见过谁飞镖往身后打的。一看飞镖在长平的肩膀上插着，阿奴嘴角狠狠一抽。哎妈，这咋跑这儿来了呢？你还好意思说？这段时间刚对他有点好感，就又开始霍霍他了。长平大哥，我这真不是故意的。阿奴赶紧赔不是，正要帮他把飞镖拔下来，就被长平侧身给躲开了。你给我起开！气呼呼的就捂着肩膀头子走了。这么多人不扎，非往他身上扎，上辈子真是欠他的。长平大哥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阿奴一脸愧疚，那飞镖他明明是往前甩的，不知怎么着就跑到后面去了。世子，我想去陪长平大哥去。他话还没说完，就见娄玄义和莫隐正背对着他，身子在做有规律的抖动。等跑到跟前一看，才发现他们两个笑得都不行了，脸登时就沉了下来。你们还笑？我真不是故意的。瞧着他们笑得前仰后合的，阿奴脸更黑了。那你们去笑吧。跟捡了多大便宜似的，不想搭理他们，再次摸起了飞镖。一看他这动作，娄玄义和莫隐顿时警觉了起来，眼看着这手中飞镖就奔这边来了，一个快速的闪身都跳到了一旁，那枚飞镖直直插在了凉亭柱子上。这咋回事呢？阿奴来到柱子旁，懵逼地看向插在上面的飞镖。你这力度不小啊！莫隐来到跟前，吃力地拔下了飞镖。世子，我怎么打这儿来了？差在你发力点不对。娄玄义调整了一下情绪，啥意思？阿奴有点没听明白。就是在你手指立起的那一刻，只能是往前甩的时候发力，而你的手不但往后甩了，还发力了，才把飞镖甩到后头去了。哦，阿奴点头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儿。阿奴一直练到将近晌午，也没有一柄飞镖打在靶子上的，这下是彻底怒了。我就不相信我学不会。今日到此为止吧。我想再练一会儿。阿奴再次捏住了飞镖。别练了，你应该去看看长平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。行，那我先去看看长平大哥，等下午再练。将飞镖塞了回去，一路小跑来到了长平门口，轻轻敲了2下。长平大哥，里面没有动静，又敲了2下。长平大哥，结果里面还是一点动静都没有，这下急了。长平大哥，长平大哥，咣咣咣的一个劲儿的砸门。长平大哥不会是死在屋里了吧？又连着敲了好几下，也没听到里面有人说话，更加笃定心中想法。长平大哥即便是不死，应该也是昏迷了，心中顿时紧张了，
抬起腿一脚就踹了过去。长平刚一打开门，就见一个脚丫子踹了过来，想躲已经来不及了，整个人像球似的被踹进屋子，把阿奴都看傻眼了。瞧着犄角窝着的长平，立马跑了过去。长平大哥，你没事吧？你看我这像没事吗？长平大哥，对不起啊，我以为你出事了才踹门的，真不是故意的。我那是睡着了。长平气得咬牙，我哪知道啊？长平大哥，要不我去把府医给你请过来吧？阿奴一脸愧疚，原来长平大哥是睡着了，不踹门好了。用不着，我早晚得死在你手里。长平甩开阿奴的手，猫着腰爬到了床上。上辈子和这丫头一定是冤家，要不然不能这么霍霍的。长平大哥，阿奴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长平给打断了。我求你，可赶紧走吧。他一看到这丫头，浑身就疼得要命。长平大哥，我真不是故意的，你看我能帮你干点啥？哭啥哭？我还没死呢，你把我伤成这个样子，这回啊，我的活你得全干了。你说啥活吧，我都能干。一看这丫头的态度，长平心里好受了不少。除了世子的起居之外，这几日你替我值夜吧。成，你放心吧，这些活就都交给我了。长平大哥，要不这2日我伺候你吧。瞅着长平大哥伤得不轻，不用，你该干嘛干嘛去吧。长平立马摆手，他瞧见这丫头脑仁就疼，若是让他在身边待着，还不得把他给气死。可是你，阿奴还想再说什么，就被长平给打断了。别可是了，你现在就赶紧给我走，别打扰我休息。那成，你要是有啥事儿就跟我说。转身走了出去，见世子和莫隐正在门口站着。世子，我又把长平大哥给踹伤了，这2日他的活都由我来干。娄玄义尽量控制着脸上情绪，一旁的莫隐也是一副要憋出内伤的样子。长平还真是倒霉呀，难怪总躲着这丫头。见世子吃完了饭，阿奴又和小林子将碗筷收拾下去。瞧着世子坐在桌子旁，又凑了过去。世子，您不午休吗？不了，我还有事情做。娄玄义拿起桌上账本，还有几个铺子的账目没看过呢。世子，那我回去眯一会儿，一会儿就回来了。见世子又开始忙上了，轻手轻脚走出了屋子，回到自己屋子里，爬到了床上，脑袋刚一沾到枕头，就沉沉睡了过去。等再次睁开眼睛时，已经是1个时辰后了。哎呀妈，睡过点了。蹬了鞋子就往外跑。小安子，世子呢？世子他们在练功场呢。哦，阿奴点头，撒丫子就跑了过去。老远就瞧见了世子正坐在凉亭里，和长平还有莫隐说着什么。世子又不好意思地看了一眼身旁的长平，说好的帮长平大哥干活的，结果睡过站了。娄玄义点头，还未等说话，娄艺兰和沈嫣然就走了过来。大哥，你在做什么呢？无事。你干什么来了？娄玄义轻抿了口茶。没事，我就是跟嫣然姐姐过来玩的。世子在做什么呢？望着眼前谪仙一样的男人，沈嫣然真是喜欢的不要不要的。没做什么。娄玄义蹙眉，他很不喜欢被沈嫣然这种眼神盯着。世子，如今整个王府都在休整，为何世子的院子没有修缮？因为我大哥的院子头2年就已经修缮过了，你没看到到处都是新的吗？沈嫣然装模作样的冲娄艺兰笑了笑。艺兰，这里危险，你们没事就早些回去吧。危险？哪里危险了？娄艺兰四处望了望，
不知大哥说的是何意。一会儿阿奴就要练飞镖了，免得伤到你们，还是赶紧走吧。练飞镖，好像很有趣的样子啊。沈嫣然笑着看向娄艺兰，他这才刚来，怎么可能走呢？娄艺兰也立马明白了。是啊，我也觉得应该挺有趣的，正好我们也看看热闹。那看什么？练你的吧。哦，是。阿奴回神，这才走出了凉亭。瞧着阿奴又要开始练飞镖了，长平掉头就往回跑，在这儿准没好，咱惹不起还是躲得起的。阿奴来到了练功场，随手摸起了腰中的飞镖，双眼微眯地盯着前面的靶子，不相信就扎不上去。结果还跟上午时一样，飞镖直接奔着身后去了。娄艺兰和沈嫣然正饶有兴致地看着热闹，就见那柄飞镖飞了过来，顿时面色一惊，还未来得及跑，飞镖就已经到了，直接插进了沈嫣然头发上。你是贱婢，竟敢杀我！又转头看向了娄玄义。世子，你也瞧见了，那贱婢竟然要杀了我。是啊，大哥，这贱婢竟然当着你的面行凶，快打杀了吧！娄艺兰也在一旁跟着附和。我说过了，这里危险，早让你们离开，是你们不信的。见阿奴还在那站着，眉头也皱了起来。你还站在那干什么？继续练。哦，是。阿奴回神，又摸了一柄飞镖在手里，为了不给世子找麻烦，这把格外注意。结果在飞镖甩出去那一刻，还是奔着娄艺兰他们去了。啊！吓得娄艺兰大叫，立刻躲到了娄玄义身后，瞧着落在地上的飞镖，咬牙切齿地瞪着阿奴。你这贱婢一定是故意的！三小姐，阿奴正想解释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继续。是。阿奴点头，再次摸出了一柄飞镖，结果打出去时，还是奔着娄玄义他们这边来了。好巧不巧，还打碎了他手中茶杯，气得沈嫣然大叫：世子，这种心思歹毒的贱婢你不能留了，免得日后对你下手。世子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瞧着眼前的碎茶杯，娄玄义没吱声，起身站了起来，拉着阿奴来到了练功场。手指夹住飞镖的时候，不要着急往前甩，先在这里停一下，而后看准前方的目标，不要往后甩，直接发力。话音一落，手里飞镖直接命中靶心。世子好厉害！沈嫣然笑着来到跟前。你试一下。是。阿奴点头，将飞镖摸在了手里，正要习惯性的甩出去，手就被娄玄义给抓住了。不是说让你停一下吗？他抓住阿奴的手。不要往后用力，看准前面目标。说完就抓着阿奴的手猛地一发力，将他手里的飞镖飞了出去，再次命中靶心。瞧着他们贴得那么近，手又紧紧抓在了一起，沈嫣然气得咬牙。世子，我好像明白点了。阿奴开心地笑了。那你再试一下。是。阿奴点头，正要摸飞镖，见沈嫣然正瞪着眼珠子盯着自己，眉头也皱了起来。还请沈小姐让开，免得伤到了你。是气呼呼走开了。见他走开之后，阿奴将飞镖握在了手里，猛地一发力，手里飞镖快速地飞了出去。虽说没有命中靶心，但也已经在靶子上了，这可把阿奴给高兴坏了。世子，我成功了！不错，日后多练习一下，会越来越精准的。我这就继续练。正要把落在地上的飞镖捡起来，就见娄艺兰和沈嫣然正没好眼神地瞪着他，也一眼珠子瞪了过去。招他们惹他们了，一见面就不拿好眼神瞪他，好像该他们似的。见阿奴要来捡他面前的飞镖，一脚丫子就踩了过去。阿奴的手顿时流出了鲜血。哎呀，我不是故意的。
娄一兰装模作样皱起了眉头，又得意地看了一眼沈嫣然，一个贱婢也敢在他面前嚣张。娄玄义见状，快速来到跟前，一把扯住了阿奴的手，回去包扎一下。又回头看了一眼娄一兰，没事少往这边跑。大哥！娄一兰气得咬牙。一兰，别生气了，世子也是太关心那丫头了。嫣然姐姐，难道你就不生气吗？唉，生气又能怎么样呢？谁让世子对那丫头那么看重了？嫣然姐姐，我们不能让那个贱婢得意了。娄一兰凑到了沈嫣然耳旁，和她耳语了起来。尽管心里高兴的不行，但沈嫣然还是一副担忧的表情。这能行吗？万一被世子知晓，他会不会生气啊？咱们不会不让大哥知晓吗？娄一兰得意地扬着下巴，只要他们不说，谁知晓是他们做的。那好吧。沈嫣然勉强地点了点头，心里却是得意至极。娄玄义将阿奴拉回了屋子，就找来了医药包，小心翼翼地帮他包扎了起来。这2日不要碰水。哦，阿奴乖乖点头，又咧着嘴笑了。你笑什么？受伤很舒服吗？娄玄义白他一眼，没有，我就是一想起会飞镖了，心里就高兴。就你那个水平，还不算会。那我也算成功了。阿奴得意地扬起下巴，最起码他不往后扔了，而且还打在了靶子上。娄玄义还想再说点什么，莫隐就匆匆忙忙地走了进来。世子，外面那件事情已经传开了。那个悬空大师是真的下了心思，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把世子不举的事情给传开了。父王走到哪儿了？他看向了莫隐。万通阁的消息说，王爷距离京城不足100里了，不出什么意外的话，后日应该进京。娄玄义点头，没再说什么。世子，您还在担心什么？虽父王快回来了，但北疆犯我大硕贼心不死，不知能安生多少日子。那打仗非得让王爷去吗？朝廷又不是没有别的武将了。你没听说过能者多劳吗？啥能者多劳啊？我看就是给惯的。王爷若是死活不去的话，我就不信皇上能不派别人去。阿奴，你想的也太简单了。莫言也没忍住笑了。啥简单呢？我看就是你们想的太复杂了。我娘说了，惯养泥鳅，越养越抽抽。那么多武将不让他们上战场锻炼，将来都得废了，就得让他们轮着班的上战场，杀不死敌人就得被敌人杀了，你看他们还怂不怂了？日子久了都能练出一把好手。娄玄义看着他，竟然觉得这丫头说的有一点道理。晚饭阿奴还是跟娄玄义在一起吃的。饭后阿奴又打了一盆洗脚水过来，正要帮世子脱鞋，就被娄玄义给阻止了。我自己来吧。都告诉他了，不让他碰水，就跟没听到似的。阿奴也没有反驳，拿着擦脚的巾子站在一旁。伺候世子洗完脚了之后，正要端着水出去，又被娄玄义给叫住了。那个什么，你手受伤了，就不用你伺候我更衣了。成，那就委屈世子了，等我手好了再来伺候你。你回去吧，我这不用你值夜。不行，我答应过长平大哥的，在他伤没好之前，他的活都由我替他干了。我说不用就不用，赶紧回去睡觉。世子，您就让我留下来值夜吧，要不然我这心里面老觉得愧疚的慌。次日一早，阿奴早早就起了，洗漱完就跑去了厨房，端了一盆洗漱水回来，正要去世子的房间，就见长平打着哈欠走出了屋子。你这要干啥啊？他指了指阿奴手里的水盆子，伺候世子洗漱啊。今儿个是休沐，还是我来吧。长平伸手要去接水盆子，
被阿奴侧身给躲过了。没事，还是我来吧。阿奴，这是给你的。他将手中1两2钱银子和篮子递了过来，不用猜就晓得里面是啥。阿奴开心地接了过来，谢谢世子，谢谢长平大哥。接过篮子一看，里面装的果然是熏鸡和大肘子，开心地拎回了屋子，带上了那匹布和自己那2身旧了的衣服，喜滋滋地跑出了门。叶大牛和顺子刚一进院子，就听到屋子里叽叽喳喳的笑声，立马咧着嘴笑了。哎呦，大闺女回来了！一听这声音就是大闺女的，这么高兴，也不知道在笑啥。可不是回来了吗？还给你带了好东西呢。是吗？给我带什么好东西了？赵氏和叶大牛一边在院子里忙活，一边咧着嘴笑。等把饭菜都摆上桌了，才冲着屋子招呼了起来：“都出来吃饭吧！”来啦！姐3个兴奋地跑了过来，瞧着他们头上都戴着好看的发带，赵氏也抿着嘴乐，真好看。爹娘，这眼瞅着就要到雨季了，抓紧把咱家屋子修修吧。阿奴指了指漏了窟窿的屋顶。这2日我就找人修。叶大牛点头，正要夹一块肘子肉，面前就多了一个小布包。你猜猜这里是啥？啥呀？叶大牛也咧着嘴乐。你瞅好了。赵氏得意地打开了小布包，露出了里面白花花的碎银子。哎呀，咋这么多钱呢？叶大牛震惊的肘子肉都掉了。娘，咱家咋有这么多钱了？他也记得家里只有7两多银子，咋一下子这么多了呢？这16两是你闺女今儿个带回来的。闺女，你哪来这么多钱呢？叶大牛又震惊地看向了阿奴，阿奴竟然拿回来16两银子，也不晓得是咋赚的。嘿，是世子赏赐给我的。阿奴咧嘴一笑，世子赏的？叶大牛还是一脸震惊。世子说了，只要我好好干，往后还会再赏我的。大闺女啊，爹想跟你商量个事儿啊。爹，你说。爹想用这银子买匹骡子，再配上一套车，往后去城里砍柴呀，就不用往回挑了，还能多拉回来不少，到时候也多赚一些银子。也行，但房子也得修。那这些也够了。成，那就买吧。一会儿吃完了饭，我跟你一起去。我也去。顺子双眼冒着亮光，做梦都没想到家里还能买得起车，他一定是要跟过去瞅瞅的。我也想去。二妮儿也抿着嘴笑。成，那你们就一起跟着去。阿奴点点头，看向了赵氏。娘，要不你也跟过去瞅瞅吧。成，我也跟你们去瞅瞅。家子这才开始正式选起了牲口，前前后后挑了10几匹，最后选定了一匹4岁口的骡子，10两银子，再加上那副2手的马车，加在一起一共14两银子。让媳妇和孩子们上了车，赶着骡子就走了。刚走出市场不远，阿奴就从马车上跳了下去。爹娘，我这就回去了。你咋走那么早呢？世子让我买点东西，我得早回去一会儿。那成，你赶紧走吧，别在这待着了。那我走了。阿奴喜滋滋地奔了繁华大街，见到炸甜糕的摊位，又站了下来。这甜糕是咋卖的？2个铜板一块。给我来2块。阿奴掏出几个铜板递了过去，老板拿过油纸包了2块甜糕递了过来。阿奴接过甜糕就咬了一口，可真好吃。一边吃一边走，一块甜糕刚吃完就进了巷子，正打算吃第2块时，身后就传来了喊声：救命啊！这声音咋这么耳熟呢？正要回头，面前一道人影就飞了过来，
紧接着4、5个手拿着大刀的人也追了上来，看来是那个人得罪他们了。不过那人穿的衣服竟然是跟长平大哥穿的一样，突然间一愣，哎妈，这不就是长平大哥吗？就说这声音咋这么熟悉呢？长平大哥！啊！长平回头，还未等看清喊自己的人是谁，脚就被绊住了，直接趴在了地上。正要爬起来跑，几个男人已经追了上来。往哪儿跑？几位好汉，咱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的，你们何必赶尽杀绝呢？我们也是拿钱替别人办事，你若觉得委屈，就去阎王爷那里告状吧。住手！一天高就把那男人给呼倒了，一个狗强使趴到了地上。阿奴纵身一跃，开启了连环脚，照着4个男人的脸蛋子就踹了过去。几个男人都被踹趴在了地上。长平大哥，你没事吧？阿奴，可算是遇到你了。长平大哥，你得罪他们了？阿奴看向了还在地上拱的几个男人。哎呀，这说来话长，赶紧把他们给解决了，咱们回去再说。长平指了指地上这几个男人，解决他们？为啥呀？万一他们缓过来呢？咱俩不就危险了？没事儿，他们要是再不知死活，我就再揍他们。自己只踹了他们一脚，到现在都还没爬起来，有啥可怕的？还是把他们解决了吧，要不然我这心里不踏实。不用，长平大哥，你放心，我是不会让他们伤到你的。咱们回家吧。可是他们不死。长平还想再说点什么，胳膊就被阿奴给拽住了。哎呀，你放心吧，不管他们，咱回家。长平被阿奴拽着往前走，不时的回头张望，瞅着那几个人追了上来，立马就停下脚步。他们又追过来了。你们还真是不知死活。纵身一跃就跳了过去，来到他们身后，照着几人屁股咣咣咣就是几脚，再次把他们给踹趴下了。一个个闷哼着趴在地上，疼得龇牙咧嘴的。识相的赶紧走，要不然别说我对你们不客气。阿奴，还是把他们给解决了吧。让他们跟在后头，随时都有危险，没有必要留活口的。你不用怕，他们不会伤到你的。一边被阿奴扶着往前走，一边不时回头张望，眼瞅着那些人又追过来，忙停下了脚步。阿奴，他们又追上来了。阿奴，你们是聋了吗？都告诉他们不让他们追了，偏不听，竟然又追上来了。阿奴纵身一跃，又跳了过去，直接来到他们身后。瞧着走在前面的阿奴和长平，几个男人枪子都要气炸了。就在后巷，你这会儿去追，应该能追得到。他们应该早跑了。莫野也往后院看了一眼，不可能跑了，你去追啊，肯定能追得到。长平一脸肯定，那几个人的屁股估计都让阿奴给踹烂了。听长平这么一说，莫隐更迷糊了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追了过去。瞧着阿奴手臂上的伤，娄玄义看向了小林子，去把老薛请来。这丫头的伤口不能浅了。是。小林子点头，正要出去找人，就被阿奴给拦了下来。世子，还是去请府医吧，我觉得那个薛神医不太靠谱。为何？我觉得那个薛神医没有医德。没有医德？娄玄义更诧异了。我就是从上次我中毒时看出来的。当时我中毒那么重，他也没说让我吃药，结果我问他要不要吃点中药，他又说吃点也行，还跟我要5两银子一副药，分明就是照着我兜里钱来的。因此我觉得那个姓薛的大夫不靠谱，是个贪财的，还是别去找他了。哼，那你去找府医吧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。若是老薛听到这番话，肺子还不都得被气炸了。是。小林子答应一声，刚一跑出院子，莫隐就跑了回来，
怎么样？已经处理完了。莫隐看向长平，正如这货说的那样，等他赶到时，那几个人还在巷子里面。那几个人功夫并不高，你们怎么没解决呢？又看了一眼阿奴，以阿奴的功夫，对付那几个人绰绰有余。这你得问他了。瞧着长平跟个怨妇似的，娄玄义蹙眉，到底怎么回事？见都看着自己，阿奴从头到尾说了一遍，听得娄玄义的脸是彻底的黑了。你为何不把那些人处理掉？那些功夫是学着玩的？那些人也不是小鸡崽子呢，咋能说处理就处理呢？阿奴撅着嘴，不杀他们，你们随时都会死，不晓得吗？不能啊，他们杀不了我的，不信你问问长平大哥。可拉倒吧，你的伤是谁看出来的？那我还不是为了救你吗？要不然我能受伤吗？哎，对了，当时你为啥踹我呀？我那不是为了你的安全着想吗？啥意思啊？长平不解地望着阿奴，即便是为了他的安全着想，不应该是踹那个人吗？我的水平你又不是不晓得，若是踹那个人的话，我怕踹偏了，到时候他手里的刀再砍到你身上，你就活不成了，所以我才踹的你。娄玄义无语，这学了一身的功夫，连一个毛贼都对付不了，还把自己人给踹飞了，丢死人了。是吗？长平一脸懵逼地盯着阿奴，怎么感觉不像是那么回事儿呢？正想着，小林子领着辅一回来了。不知你们谁受伤了？辅一看向了阿奴和长平，小林没说明白，不知道他们谁受伤了。他。娄玄义指着阿奴，长平指着自己鼻子。辅一一脸懵逼，看了看阿奴，又看看长平，这是都受伤了。他伤得重，你先过来给他看一下。娄玄义指了指阿奴手臂，流了这么多的血，伤口应该挺深的。是。辅一跟着娄玄义进了客厅，看的长平是一脸懵逼，不是他伤得最重吗？犹豫了一下，也一瘸一拐地跟了进去。当时我也觉得纳闷，在解决他们之后，发现他们裤子上带了不少血，解开他们裤子才发现，他们的屁股已经烂了。烂了？应该是阿奴踢的。莫也没忍住笑了。虽说阿奴没能解决他们，但这下脚也不轻，有2个尾骨都已经被踢断了。娄玄义无语，那丫头还觉得自己心善，他们到头来还不是没能逃过一死。彼岸莲的事查得怎么样了？回世子，属下去庄子调查时，负责种植花苗的一对夫妇掉河里淹死了。淹死了？娄玄义沉着脸，这是又灭口了，动作可够快的。不过属下查到，那对夫妇是万姨娘的一房远房亲戚。娄玄义勾起了嘴角，是时候应该再清理一下了。是。莫隐点头，也明白了世子的意思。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娄玄义又拿起毛笔在纸上画了起来。世子，这画的是什么？莫隐探头看了过来，世子画的人怎么没有脑袋呢？娄玄义没说话，继续画着手里的图。等把整张图画完之后，直接递给了莫隐。让长平去仓库再选几匹适合女孩子的料子，照着这个样式给阿奴再做几身新衣裳，让他们今晚连夜赶制出一套，明早就送过来。明早送过来？莫隐一脸的诧异。他那个衣服的袖子都是窄的，你让他怎么穿？哦，我这就去。莫隐忍着嘴角的笑走出了屋子。世子对阿奴真是越来越细心了，都快成他的管家婆了。阿奴并不知晓自己很快又要有新衣服穿了，这会儿还没到吃饭的时候呢，离睡觉的时辰还早着，不如出去逛一会儿。溜溜达达的来到了后院，当瞧见那片火红的朝霞红时，眼里就是一亮。都栽上了，喜滋滋的跑了过去。
来到跟前，忙俯身下来闻了闻，真香啊，是那种闻了浑身都舒坦的香味儿。世子他们动作也太快了，他只是1日没在家，就把彼岸莲都铲没了，还换成了这么好看的朝霞红。看着看着，发现前面的花丛里那有个人，不知道在干什么，总感觉他鬼鬼祟祟的呢。你在干啥呢？哦，这地太硬了，我松松土啊。说完又拿着大铁锹挖了起来。哦，阿奴也点头，但是他想问，松土不是应该用锄头的吗？阿奴，娄玄义站在后窗的门口冲他招手。阿奴一路小跑来到了娄玄义屋子，见桌子上已经摆好了饭菜。世子，坐下吃饭。次日一早，阿奴洗漱完，正打算去伺候世子洗漱，莫隐就过来叫他了。阿奴，世子叫你过去用早膳呢。世子都起来了？阿奴诧异地看了外面一眼，每日这个时辰，世子都还没起呢，怎么这会儿就要吃饭了？今日有事，你赶紧过去吧。哦，好。阿奴点头，跟着莫隐来到娄玄义的屋子，见桌子上已经摆好了早餐。世子，今儿个咋起得这么早呢？今日父王回来，就起得早了些。坐下吧，吃完早膳去前院。世子，我这手伤了，也帮不了你干啥，就不用去了吧？你不去了？那行，那这衣服就不用穿了。娄玄义装模作样将手中的新衣服放到了一旁。这是啥衣服啊？阿奴立马站起来凑了过去，伸手摸了摸，这料子可真好，比自己身上穿的好多了。哦，你手受伤了，想着穿衣服不方便，让人特意定做了一套。既然你不去的话，那就不用穿了。我去，我能去的。可是你手受伤了，能行吗？能行，我不干重活不就完事了吗？再说这袖子这么肥，别人也看不到我手受伤的，也不会给您丢脸的。既然如此，就过来吃饭吧。娄玄义勾着嘴角，就猜到他不会不去的。哦，好。狼吞虎咽的吃了2个包子，迫不及待的就拿起了衣服。世子，我去换上看合不合身。也不等娄玄义说话，抱着衣服就跑了。娄玄义唇角微勾，原来这丫头也是个爱臭美的。摸着柔软闪着亮光的料子，乐得嘴都合不上了。瞧着镜子里粉红色的新衣服，乐得跟个傻子似的，太好看了。开心的跑去了娄玄义的屋子。世子，你看我这衣服好不好看？稀罕的转了转衣角，他真是太喜欢了。不错。娄玄义也满意的点了点头。嘿，世子啊，你咋想起给我做衣服了呢？穿上这件，你的伤口就不会被人瞧见了。娄玄义指了指他的手臂。哦，阿奴点头。阿奴正在屋子里嘚瑟，长平的脑袋就探了进来。哟，什么事这么开心啊？长平大哥，世子给我做新衣服了，你看好不好看？好看。长平点头，当然好看了，这料子还是他昨日带病去仓库拿的呢。还有这个，也是世子送给我的，好看吗？阿奴又把后脑勺凑到了长平面前，生怕他看不到自己的蝴蝶卡子，又晃了晃脑瓜子。这个也好看。哦，对了，世子，这次彼岸莲的事情，阿奴也算是立了大功，您是不是应该给他点赏赐呢？这次若不是阿奴发现了彼岸莲，他们都得中毒，说不定还得搭上性命，这可是大功一件。瞧着世子没好眼神地瞪着自己，长平咧嘴一笑。世子，我这不是怕您忘了吗？你怎知我没赏他？世子赏你了。阿奴一愣，又低头看了看自己的新衣服。世子，你给我这新衣服还有发卡，就是因为那个吧？娄玄义满意点头。这理由找得不错，2两银子省下来了。
瞧着时辰差不多了，起身站了起来。走吧。估计祖母他们这会儿也已经收拾完了，大步流星的走了出去。阿奴正想跟上，就被长平给拽住了。你呀，就是个没长心眼子的。长平大哥，我咋的了？阿奴懵逼的摸了摸自己的脑门子，没觉得哪儿说错话呀，咋把长平大哥给气成这样了呢？哎呀，我都要被你给气死了，赶紧走，别在这气我。长平气呼呼的走出屋子，这下阿奴更懵了，也跟着走了出去。世子，长平大哥咋生气了呢？他就是吃饱了撑的，不用管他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这丫头又开始犯蠢了。我有一件事情要跟你说一下。世子您说。今日在大家面前可能需要你配合我演一场戏。演戏？演啥戏啊？就是在大家面前，你要和我表现得极为亲近，就好似你是我的小妾一样。为啥呀？阿奴一脸的懵。情况需要，但也不一定。我就是提前跟你知会一声，你看我眼色行事。世子，我不会呀。他也没给人当过小妾，哪能演明白那玩意儿？你就像沈嫣然那样，说这话的时候一直看着我笑就行了。啊，那我更不会了。阿奴直摇头。他一看沈嫣然说话就浑身起鸡皮疙瘩，哪能学得了那个？那你不会学吗？我学不了。世子，真的我真学不了。要不咱还是别演了，别到时候该演砸了。这样吧，你若是觉得实在学不来的话，到时你就低着头，不说话，只点头就可以了。那还行。那就这么说定了，到时候你看我眼色行事。阿奴点头，跟在了娄玄义身后。等来到前院时，人已经到齐了。祖母、母亲、二叔、二婶。娄玄义分别和他们打了招呼。你怎么猜？老夫人的话还没说完，就瞧见他身后跟着的阿奴一下子就愣住了，开始上下打量了起来。这丫头真是越来越好看了。见大家伙都直直地盯着自己，阿奴觉得浑身不自在，正要往世子身后站一站，四少爷娄玄飞的大脸就凑了过来。我去，大哥，这丫头真是越来越水灵了。你那爪子不想要了是吧？娄玄义沉着脸，在外面沾花惹草也就罢了，竟然还把主意打到他的人身上。大哥，你就把这丫头让给我呗。滚！娄玄义直接赏了他一脚。大哥，娄玄飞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多大的人了，没个正经样。祖母。娄玄飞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刘管家就笑着走了过来。老夫人，王爷这会儿已经进京了，皇上念王爷一路舟车劳顿，特准他先回家，不必进宫面圣。王爷这会儿已经在回来的路上了。哦，是吗？那咱们赶紧出去吧。众人一同走出府门，见他们都是一脸羡慕地盯着自己，阿奴觉得成是不得劲儿了。阿奴一回头，就见青莲正满脸愤恨地瞪着自己，也一眼珠子瞪了回去。招他惹他了，一见面就瞪他。不过被他这种眼神盯着还是挺不自在的，直接就去了人群的大后方。这里这么偏僻，他们应该不会看自己了。正想着，一张猥琐的脸就凑了过来。小丫头长得挺带劲嘛。苏大旺咧着嘴叉子就凑了过来。表少爷，他们主子不都是站在前面了吗？这表少爷咋还跑后边站着了？你怕什么？本少爷我又不能吃了你。吓得阿奴转身就走，结果被苏大旺一把给拽住了，正好是阿奴受伤的那只胳膊。表少爷，请自重。不自重又怎样？苏大旺嘲讽地望着阿奴。
阿奴这会儿只想一掌把他拍碎乎了，但也知晓这种场合不能乱来，只能求助的目光看向了娄玄义。世子，打他便是。娄玄义面如寒霜，阿奴二话不说，一脚就踹在他肚子上。苏大旺痛叫一声，直接飞上了10多米高的大墙，跟个死尸似的趴在了上面。你没事吧？娄玄义来到阿奴跟前，看了一眼他的手臂，没事儿。大旺着急地看向了刘管家，你还瞅什么呢？还不快把表少爷给弄下来！是。刘管家回神，又看了一眼阿奴，这丫头也太厉害了。世子，你怎么能让这贱婢打表少爷呢？表少爷，他配吗？娄玄义扯了扯嘴角，齐姨娘气得咬牙，老夫人，你可要替妾身做主啊！说着就抹起了眼泪，这么欺负他外甥，不能就这么算了。玄义说错了吗？老夫人的脸就沉了下来，一个姨娘家的亲戚就敢在府里调戏婢女，真当这王府是他们家的？姨娘，这事啊，确实是表哥的不对。娄玄明忙上前打圆场，老夫人说的极是，讪讪的退了下去。苏大旺一被解救下来，就咬牙切齿的奔向了阿奴。你个贱婢！你再叫他一个贱婢试试！抬手又给他肚子补了一拳。一个小妾家的亲戚，竟然也敢这么猖狂，当着这么多人面动他的人，真以为他这世子是好欺负的？玄义，叫世子，本世子的名字，你不配叫。大哥息怒，苏表哥也不是有意的，还请大哥手下留情啊！娄玄明忙来到跟前，握住了娄玄义的手腕，生怕他把苏大旺给掐死了。日后你若再敢在王府里撒野，别说本世子对你不客气。我记住了。众人面面相觑，目光都不约而同地投向了阿奴。难不成真喜欢上了这个丫头？正想着，报信的家丁跑了回来。王爷回来了。见一身银色铠甲的王爷正端坐在马上，被一队军队簇拥着来到跟前。瞧着满头银发的母亲，忙下马跪到了跟前。儿子不孝，让母亲担忧了。回来就好，回来了就好。大哥。王爷。王妃眼圈泛红，进去吧，别在外面站着了。振儿，这些年在外边没少受苦吧？有没有受伤啊？母亲不必担忧，都已经过去了。我也就是在玄义不在的这2年遭了些罪。他就把这几年在战场上发生的事情和大家说了起来。菩萨保佑，祖宗保佑，能让你平安回来就好。是，母亲，这几年您身子可好？府里面没什么事吧？好着呢，都好着呢，府里什么事情都没有，我这身子骨也不错，就是让你媳妇受累了。让夫人受累了。王爷感恩地看着王妃，心里也是感激的不行。王爷言重了，这本是臣妾分内之事。王爷点头，正打算问问二弟他们怎么样，刘管家就走了进来。老夫人、王爷、王妃，族里来人了。族里来人了？谁来了？老夫人皱起眉头。回老夫人，大老爷和二老爷他们都来了。都来了，肯定没啥好事。请他们进来吧。王爷看向了刘管家。是。刘管家走了出去，很快就领了一大波人进来。
大伯、二爷，你们快请坐。老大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大老爷一坐下来就看向了王爷。这不刚到家吗？老夫人把话接了过去。哦，这几年在外受了不少苦吧？二老爷也笑着看向了王爷。多谢二爷关心，侄子已经习惯了。不知大哥你们今日过来是有什么事吗？老夫人看向了大老爷他们。大老爷看了一眼二老爷，明显是有点为难。大伯，你们有话就直说。王爷看见了他们，不知是什么事情这么为难。哎呀，老大呀，那我们就直说了啊。想来外面传的那些话，你也应该能听到了。不知你是怎么打算的呢？说完又看了一眼万姨娘，原本是不打算过来的，是万姨娘特意去找他们，说此事关乎着娄氏一族的兴衰，她这才带着家族的人过来，想着今日就把这事情给处理了。外面传的话？王爷疑惑地望着大老爷他们。哎呀，看来你还不知晓此事，你跟你大哥说说吧。大老爷看向了二爷娄庭。二爷一愣，这话让他一个大男人如何说呀？那由我来说吧。二夫人把话接了过去。大哥是这么回事儿，前些日子灵岩寺的悬空大师来我们府里了。他就把悬空大师说的那些话，还有当日的事情，跟大家伙详细的说了一遍。老大，这事儿你怎么打算的？既然连悬空大师都这么说了，那么此事就得重视了。明日早朝，我会向皇上请命，给玄义安排个文职，日后就让他弃武从文了。你是说让玄义弃武从文？大老爷诧异地望着王爷。是，既然悬空大师都那么说了，那不得不重视了。那皇上会答应吗？二老爷也看向了王爷。王爷，难不成您是想要您的军功来给世子换官职？万姨娘不可置信地望着王爷。玄义想谋个文官，哪里用得上我的军功？说完又看向了在场众人。玄义13岁上战场，击退北疆敌人数次，还活捉了他们的太子。前2年更是以少胜多，打了好几场漂亮仗，立下的军功远比我多。他若是想谋个差事的话，何须用我这个老子？更何况这2年，玄义也不是因为没事做才待着，他是因为身子不好，上书给皇上称要养病，才没有任职。在此期间，皇上曾多次询问过他，问他身子可养好了，让他任职，但都被玄义给推辞了。至于子嗣一事，如今说还尚早，毕竟玄义还没有成亲。退一步说，即使玄义无法绵延子嗣，那也无妨。族里那么多孩子，倒是挑2个顺眼的，寄养在名下即可。万姨娘和秦姨娘他们彻底傻眼了。王爷宁愿让世子过继别的孩子，也不把他给废了，那他们的儿子岂不是没希望了？就连二夫人也被震惊到了。老大说的在理，玄义弃武从文，就不会再招煞气了。日后再挑几个顺眼的过继到名下，那外面的人也不会说什么了。本来以为今日会闹得不愉快，没想到结局异常完美。族老们不但个个满意，还是用了午膳之后才离开的。将他们送走之后，娄玄义正想回院子，就被王爷给叫住了。你等一下，父王还有事吗？娄玄义又坐了下来。你已经不小了，也是时候该成亲了。要不让你母妃帮你挑选一下，看哪家姑娘合适，选个吉时，把亲成了吧。
此事不急的。娄玄义慵懒地靠在椅背上。都20了，别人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孩子都已经开始启蒙了。20怎么了？我又不大。都20了还不大。王爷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被老夫人给打断了。玄义，你父王说的没错，如今你确实不小了，院子里也是该有个人了。是啊，玄义，你祖母说的没错，你也是时候该成亲了。王妃也在一旁跟着附和。娄玄义无语，给阿奴使了个眼色，直接将他的手给拉了过来，跟个老色鬼似的摸了起来。谁说我院子里没人了？阿奴一愣，正想把自己的手抽回来，突然间想起了之前世子交代他了，立马就明白了，赶忙低头，脖子跟折了似的垂得低低的。众人一看，难怪世子对这丫头格外的看重，原来是收进房了。既然如此，那给这丫头个名分吧。老夫人看向了阿奴。这事不急的，左右我这院子里有人了，等日后成亲时再说吧。那你打算何时成亲的？王爷不满地瞪着他。再等2年吧。2年之后我就成亲。娄玄义意味深长地冲着阿奴笑了笑。2年以后应该就可以了。那我就再信你一次。若2年之后你还不成亲，别说我跟你母妃给你安排亲事了。刚一走进大厅，阿奴就长长的松了口气。哎呀，可把我给吓死了。世子，我没露馅吧？还不错。娄玄义抿唇，明显心情不错。啊，是吗？那太好了。嘿，世子，那我是不是又有奖励了？你就忘不了这事儿？娄玄义白了他一眼。那当然了，这可是好事儿，我咋能忘呢？娄玄义无语，这丫头心里就只有银子。长平正端着胳膊在门口晃悠，瞧着阿奴笑得这么开心，也咧着嘴凑了过去。什么事这么开心呢？长平大哥，我又得赏赐了。妈，得了多少呀？我还不知道呢。嘿，世子，你要赏给我多少钱呢？这还用问吗？咱们世子这么大方，还能给你少了吗？说完就从怀里往外掏银子，得趁热打铁，要不然世子该后悔了。赏2两银子吧。好人都让他给当了。长平撇了撇嘴，还以为世子大方了呢，这不还是抠吗？就给2两银子。谢谢世子。接过2两银子，喜滋滋的跑回了屋子，他又有钱了。正想着，听到外面府医在说话，一定是给长平大哥来换药了，锁上抽屉就往外跑。结果刚一跑出屋子，就见世子正在门口站着。世子，你要干什么去？哦，我听着像是府医来了，就想着顺便把我的药也给换了。他忙着呢，还是我给你换吧。啊，世子，不用麻烦你，我就顺便不麻烦，我左右也没事。娄玄义打断了阿奴的话。哦，完了，这胳膊又得包得像个大头娃娃似的了。跟着世子进了屋子。世子，莫隐从外面走了进来。调查的怎么样？娄玄义看向他。目前瞧着都挺正常的，还没有什么发现。发现啥呀？阿奴好奇地望着娄玄义和莫隐。世子怀疑咱们府中有别人的眼线，我这2日一直在调查这件事情。哦，难怪这2天没见他跟着世子。突然间一愣，想起了花园的事情，又凑到娄玄义身旁。世子，要是我表现好的话，还能有赏赐了吗？发现什么了？听这丫头的话，难不成又发现了什么？好像是，但是我又不敢确定。说说看。那若是有用的话，给钱吗？我若不给你钱，你就不说了呗。不给钱我说啥呀？谁干那吃力不讨好的事儿？我可不想得罪人。
娄玄义气得咬牙，这没良心的竟然能说出这番话来，平时白对他那么好了。世子，我觉得阿奴说的若是有用的话，给点银子也是可以的。莫言忍着嘴角的笑，你先说说看。娄玄义压了压心里的火气，以大局为重，先不跟他一样的。那给钱吧。给。娄玄义闭了闭眼，为了正事儿忍了。好，这可是您说的。是这么回事儿，之前我去后花园闲逛时，见一个家丁正鬼鬼祟祟的在那里眯着，我好奇的就凑过去问他干啥呢，他说给花松土呢。都这时候了还松啥土？我瞅着他像是挺心虚似的，我就觉得他挺让人怀疑的。就凭这一点你就怀疑人家？娄玄义瞪了他一眼，这一点咋了？我绝对不会看错人的，那人一定有事儿。阿奴一脸笃定。那他长得是什么样子？莫隐看向了阿奴。个子这么高，高高瘦瘦的。哦，这里还有个大痦子。阿奴指了指自己的脸蛋子。你说的应该是小瘤子，我抽空去调查一下。其实我觉得不用调查，他也会露出马脚的。此话何意？娄玄义看着阿奴，还真不明白这丫头为何这么说。世子，你想想啊，今日王爷说的那番话，就等于保住了你这世子的位置。那些人想等着你被废，占你的位置是不用寻思了。但你想，他们能甘心吗？既然明的不能来，那肯定得玩阴的，指不定得出多少损招子呢。所以我觉得，即便是您啥也不做，他们也会找您麻烦的。娄玄义看了看他，今儿个还挺聪明的。你分析的不错，脑子终于开窍了。嘿，我这跟世子比起来不差远了。阿奴咧嘴一笑，说的好像他有多蠢似的。世子，那您打算怎么做？既然他们这么惦记我，那我怎么也得配合一下，但得需要等上几日，等阿奴手上的伤好了再说。世子，为啥要等我的伤好了再说呀？当然得等你，我还需要你配合我呢。娄玄义压着嘴角，这么好锻炼他的机会，怎么可能放过？世子，就我这样的能干啥呀？就不用跟你们去添乱了吧？哪儿那么多废话，让你去就得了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以为自己看不出他那点小心思似的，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了他。对了，明早该练功了。世子，您看我这手都受伤了，要不再歇2日吧？也好。那你抽空跟长平说一声，这几日工钱就先扣下了。啊，世子，我能练功，不用歇了。你不是说要养2日吗？哎，不用养，不用养，我这伤的是左手，正好用右手甩飞镖，一点也不耽误。随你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就知道他舍不得那几十个铜板。莫隐无语，阿奴算是被这几十个铜板拿捏得死死的。再接下来的2天，阿奴每天都早起去练功。第4天一大早就早早的起来，伺候娄玄义洗漱完，又陪着他用早餐。吃过早饭之后，娄玄义就带他出了门。他们刚走不久，一道瘦弱的身影悄悄地溜了出去。长平阴着脸从角落里走了出来，果然是这小子，冲着暗处挥了挥手，一道身影落到跟前。跟着他。是。阿奴一坐上马车，他就东张西望了起来。你看什么呢？世子，就咱们3个人吗？阿奴的脑袋从车窗外缩了回来。世子，你不说今天可能会遇到危险吗？要不咱还是回去再带些人出来吧。你以为都像你那么废物呢？娄玄义白了阿奴一眼，一看他这怂样，心里就有气，白教他一身功夫了。世子，你这话就不对了，
这好虎还架不住一群狼呢。就算你们功夫再厉害，没准他们人多呢。我觉得咱还是多带一些人好，保险。您说呢？还说他们要钓大鱼，就他们这3个人，万一人多或者是遇到厉害的，不得给人家当成鱼饵了？你就不能有点自信？娄玄义的脸沉了下来，一身的功夫不用，还净说没志气的话，真是气死他了。阿奴撇了撇嘴，又将脑瓜子探出了车窗，跟探测灯似的四处观望了起来。都跟你说了，我没有带别人。娄玄义又嫌弃地看了一眼，我这不是看看有没有啥危险吗？娄玄义无语，探查情况还用把头伸出去，耳力是干什么吃的？那些功夫算是白学了。一直走出了京城，来到了皇家园林，这才从马车上跳了下来。世子，马呢？没带。娄玄义直接上了山。你咋没带呢？阿奴紧跟其后。不想带。阿奴跟着娄玄义和莫隐一直进了林子深处，瞧着前面草丛里的兔子，娄玄义从莫隐的手里拿过了弓和箭，直接搭上了4根箭，望着前面的草丛，嗖的一下射了出去。草丛里的几只兔子立马挣扎了起来。阿奴眼睛一亮，撒丫子就奔着前面跑了过去，拎着4只带箭的兔子，喜滋滋地跑了回来。世子，你太厉害了，这招你咋不教我呢？我为何非要教你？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教了他也不用，跟没教有什么区别？哦，我就是问问，不教也正常，人家师傅教徒弟都是留一招的。嘿，我理解。给我吧。莫隐笑着从阿奴手里将兔子接了过来，没想到有一日世子也会被一个丫头气成这个样子。从腰间拔出了匕首，开始给兔子剥皮。小心点，别弄坏了，这个皮我要留着。你要这个做什么？这可有老大用处了，大一点的可以做成围脖保暖，小的拼成鞋垫子，踩在脚底下也可暖和了。行，那都给你。莫隐将所有的兔子内脏丢到了阿奴旁边。这东西放在这儿容易把狼招来，你扔得远一些，我去河边把这些兔子给洗了。扔哪儿好呢？看了一眼远处那些树，要是丢到树上就不怕把狼给引过来了，毫不迟疑的就丢了过去。立马传来了一声闷哼。他抬头往前面看了一眼，怎么感觉好像听到了有什么声音呢？世子，你听到什么声音了吗？你再使劲丢一次试试。娄玄义指了指阿奴手里的内脏，功夫白学了，连前面埋伏人都没察觉到。将手里的内脏猛地丢进了林子。那人脑袋上还糊了一坨兔子内脏。哎妈，还真有人！阿奴赶忙躲到了娄玄义身后，见已经暴露了，其他人也陆续从树上跳下来。世子，快跑！娄玄义无语，怂货，这没打就要跑了。正想把他丢过去，但一想起他的性子，犹豫了一下，眼睛一闭，直接躺了下来。世子！阿奴赶忙扶住了他，又拍了拍他的脸蛋子。世子，你醒醒啊！又使劲地拍了拍他的脸蛋子，还是没醒，又使劲地掐起他的人中。娄玄义疼得直握拳头，好疼啊！这臭丫头竟然使这么大力气掐他。见掐人中也不好使，阿奴是真着急了，扯起娄玄义的胳膊，直接将他扛在了肩上，撒丫子就开始跑。娄玄义气得咬牙，还以为自己装晕能逼他和那些人动手，结果还扛着他跑了。追！为首的黑衣人兴奋地晃了晃手里大刀，真是老天爷都在帮他们。娄玄义竟然晕倒了，看来今天的任务一定能完成了。提起内力，一阵风似的在林子里来回的穿梭，把树上莫隐都看傻眼了。阿奴这是什么妖孽速度啊，扛着世子还能跑这么快，一直跑到看不到那些黑衣人，
这才停下了脚步。哎呀妈，哎呀，快累死我了！哎呀，平时瞅着你吃的也不多呀，这咋死沉死沉的呢？又探了探他的鼻息，咋能说晕就晕了呢？将手伸了过去，正要掐他的人中，结果手还没碰到他，他就睁开眼睛了。我这是怎么了？世子，你醒了！我怎么在这儿呢？娄玄义装模作样的看向了四周。是我给你背过来的。世子，你咋突然就晕了呢？许是我救急犯了吧？救急？你有啥救急啊？平时瞅着世子生龙活虎的，原来还有救急呢。都是在战场上留下的一些旧伤。哦，那你这病是真不大好。世子，等有时间你还是好好去瞧瞧吧。娄玄义点头，手撑着地面就要站起来，结果刚撑了一下又栽到了阿奴怀里。世子小心！阿奴忙扶住了他。阿奴，他们很快就会追来的，我这样子是走不了了，你赶紧逃吧，没必要因为我送上性命。行，先等等再说，要是实在不行的话我再走。阿奴回头看了一眼，把世子一个人丢在这里怪不落忍的，那就等一等再说。不用等了，你还是先走吧。娄玄义满头的黑线，这没良心的竟然真的要把他丢下。还是再等一会儿吧，要是能带着你一起走我就尽量带着你，要不然留你一个人在这儿太危险了。在那儿呢！瞧着那些人围了过来，娄玄义得意地弯起了嘴角。人家现在要来个瓮中捉鳖，这回看你还往哪儿跑。完了，这下坏菜了。眼瞅着他们拎着大刀围了过来，想跑出去看来是够呛了。阿奴，放下我，你自己先走吧。娄玄义虚弱的像要跟死了似的，他倒想看看这种时候他能不能把自己丢在这儿。世子，我再试一次啊，要是摔死了你可别怨我。自己这半吊子实在是没把握。娄玄义蹙眉，还没等弄明白阿奴这话是什么意思，就又见阿奴喊了起来。阿奴瞪着眼珠子大吼了一声，纵身一跃腾空而起，一下子就窜到了树梢上，踩着树梢快得跟一阵风似的，眨眼的功夫就没影了。连莫隐都被惊得嘴张得老大，下面站着的那些黑衣人更是一脸懵逼，仰着脖子盯着树梢。既然那丫头的功夫那么厉害，那为何要跑呢？一直到实在没有力气了，才从树上跳了下来。哎呀妈，太累挺了。娄玄义冲着树上打了个手势，莫隐立马落了下来。阿奴，世子，你们怎么跑这儿来了？让我好找。见到莫隐，阿奴立马气得坐了起来。你干啥去了？咋才来呢？我不是去洗兔子了吗？洗几只兔子就用这么长时间？你知不知道我和世子差点就没命了？是吗？发生什么事了？莫隐忍着嘴角的笑，阿奴这是真生气了。哼，发生啥事儿？老危险了！世子，你跟他说。阿奴气得咣当一下又躺了下来，这会儿累的心还哐哐哐直跳呢，瞅他来气，不想跟他说。你去处理一下吧。他看向莫隐。是。莫隐纵身一跃，跳上了树梢，眨眼间就没了踪影。你休息怎么样了？还能走吗？娄玄义看着阿奴，我能走也不行啊，关键不是你不能走吗？阿奴起身坐了起来。能行就走吧。娄玄义起身站了起来，看得阿奴一脸的懵逼。你能走了？我已经没事了。娄玄义掸了掸身上的尘土。没事了？阿奴不可置信地打量起来，之前虚弱的都跟要断了气似的，这会儿竟然能走了。我这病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
娄玄义大步溜星的朝前走了去。阿奴懵了，这也太邪门了。娄玄义一回头，见阿奴还在那懵逼的站着，强忍着嘴角的笑。还瞅什么呢？赶紧走啊！哦。等他们回到家时，长平正在院子里东张西望。你这是咋弄的？他指着阿奴的脸，红头胀脸的，感觉出了不少的汗。哎呦，别提了。阿奴抹了一把脑门子，气呼呼的走在了前头。是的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进屋说。娄玄义也进了屋子。长平懵了，看来这是真有事啊，也赶忙跟了进去。这到底是咋回事啊？长平大哥，你是不……阿奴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他？阿奴猜的没错，就是他。今早你们出去不久，他就去找万姨娘身边的丁香了。哼，咋样？我没说错吧？世子啊，那我这赏赐你应该兑现了吧？那必须的，世子说话那可是向来算数的。长平也在一旁跟着附和。给2两吧。再迟些，这货指不定给多少呢。是。长平忍着翻白眼，就知道世子不会多给的。哎，谢谢世子，立马将钱给接了过来。世子，今天我可是救了你的命，你是不是还应该给我一份呢？你救了世子的命？长平不可置信地瞪大了眼珠子。啊，不信你问问世子，今儿个可老凶险了，好几10个人拿着刀追我们，偏偏世子还救急犯了，是我不顾一切扛着他跑的，要不然你今儿个肯定见不到世子的活气儿了。救急？长平懵逼地望着娄玄义，他怎么不知道世子有什么救急呢？世子当时就晕了，老吓人了。一看阿奴这邪乎的样子，娄玄义心里就气。我是你主子，你救我命不是应该的吗？世子，你这话说的就让人寒心了。我照顾您伺候您那是应该的呀，可那种生死关头我完全可以自己跑的，但我都没把您扔下，拼了命扛着你可山里跑，把我累成那样，你又不是没看见，换成任何一个人能吗？按理说这救命的大恩都得重金酬谢，人家说滴水之恩还涌泉相报呢。哎呀，我也不贪，您给2两银子就成。阿奴伸出了2个手指。娄玄义都要被气笑了，他本来想借着这机会训练一下这丫头的实战能力，不至于这一身功夫白学，如今可倒好，自己的肚子硌得生疼不说，还欠下了一个救命的大恩。你要是舍不得2两银子，给1两也成，总不能一点也不给吧？这传出去，往后谁还能尽心尽力给您做事儿啊？我是差钱的人吗？娄玄义气得咬牙，说的好像他有多小气不讲理似的。那就赶紧给吧，最好还是2两银子。阿奴将手伸了过去，说的好听，不差钱咋不痛快的给他呢？给他2两银子。娄玄义冲着长平挥了挥手，跟这丫头说不清楚。哦，长平都要憋出内伤了，真有这丫头的。谢谢世子，那没啥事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喜滋滋的跑了出去，还险些跟要进来的莫隐撞到。他怎么这么开心呢？这是得到赏赐了？莫隐指了指阿奴离开的背影。不仅得了，还2份呢。长平笑着伸出2根手指。怎么是2份呢？莫隐狐疑地望着一脸阴沉的世子。阿奴说救了世子的命，又要了1份。哦，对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能把世子气成这个样子，估计今儿个的事情应该不少。哦，哈哈哈哈！莫隐没忍住笑了。哎，快点说说，到底怎么了？是这么回事，我们进林子里不久。莫隐控制了一下自己的情绪，一边咧着嘴乐，一边说，把长平也笑得前仰后合的。世子，您这钱给的不缺，
人家确实是救了您的命啊。滚！娄玄义瞪了长平一眼，跟占了多大便宜似的，转头又看向莫言。你那边怎么样？有没有发现什么线索？世子，人被咱们跟丢了。莫言也严肃了起来。废物！娄玄义瞪了莫言一眼，隔壁就传来魔性的笑声。6两银子！三人一忍再忍，但还是没忍住。一个个也跟着笑了起来。你们在笑什么呢？沈嫣然和娄艺兰走了进来，几人回头见是沈嫣然和娄艺兰，脸上笑瞬间凝住，又恢复了之前严肃的样子。大哥，你们在笑什么？娄艺兰来到跟前坐了下来。没什么。娄玄义一副心不在焉的样子，明显是不愿意说。是，不说就算了。娄艺兰撇了撇嘴。我们来是有事情的，大伯让你过去一趟，说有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娄玄义点头，站起身就往外走。想来父王应该跟他说的是任职的事情。娄玄义刚一走出屋子，阿奴就一阵风似的冲了过来。嗨，世子，您这是去哪儿啊？我去前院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跑得这么快，应该是听到了这边的话。哦，去前院呐？您这身子不舒服，我陪您去吧。娄玄义无语，你那点心思要不要太明显？正想逗一逗他，沈嫣然就一脸担忧来到跟前。世子，你身体怎么了？要不要去瞧瞧大夫？我没事。娄玄义又恢复了那副清冷的面孔，但目光在看向阿奴时，嘴角又不受控制地勾了起来。那你可得好好照顾我。阿奴一愣，瞧着世子这不怀好意的笑，立马就明白了。世子放心，奴婢一定会照顾好您的。好。娄玄义又意味深长地弯起了嘴角，反手抓住了阿奴的手，和他五指紧扣，拉着他去了前院。沈嫣然气得后槽牙直咬，那该死的贱婢竟敢勾引世子。阿奴跟着世子来到大厅门口，才把头抬了起来。世子，可以了吧？都演了这么久了，世子还拉着他的手不放，他这脖子都酸了。娄玄义这才不舍得松开了阿奴的手。一进大厅，见祖母和父王他们都在，忙来到跟前见礼。祖母、父王、母妃、二叔二婶。老夫人笑着点头。哎呦，玄义呀，你可真给咱们王府长脸呐！坐下吧，你父王有话要跟你说。娄玄义来到跟前坐下。玄义，今日早朝，我跟皇上说了你的事情，皇上也没有意见，反倒还是很赞同，当着众朝臣的面，封你为一品京都府尹。父王怕你遭人嫉妒，便向皇上请命，由一品改为二品，不知你可有何怨言？全凭父王做主。娄玄义一脸的恭敬。你明白就好。王爷，既然世子被皇上封为二品京都府尹，不知给二少爷安排了什么官职呢？万姨娘迫不及待地问了出来。就他也配？又瞪了一眼娄玄光，好大喜功，不顾将士死活，短短几个月就损失了上千条人命。王爷，您怎么能这么说二少爷呢？万姨娘隐忍着怒火。那我要怎么说？你们问问，他在战场上都做了什么？王爷气得指着娄玄光的鼻子。他罔顾将士们性命，贪功激进，致使上千名将士丧命。若是换了别人，早已军法处置了。王爷，战场上的事情谁能说得准啊？这也不能完全怪二少爷的。
万姨娘攥着手里的帕子，就算是儿子的错，王爷也不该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说出来呀。你给我闭嘴，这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老夫人瞪了万姨娘一眼。是臣妾失礼了。其实这事儿啊，外面早就传开了，说是二少爷指挥不当，导致将士枉死，还说王爷给了他们双倍的抚恤金，那些人这才没闹的。齐姨娘摇着扇子，你！万姨娘气得正要骂齐姨娘，就被娄玄光给打断了。父王教训的没错，是儿子经验不足，日后定会好好向父王学习的。行了，没什么事儿，你们就退一下吧。是。众人纷纷站起来离开。阿奴跟着娄玄义一走出院子，就长长松了口气。你叹什么气？世子，要不往后您还是就娶一个媳妇儿得了。还以为大户人家的日子过得老得劲儿了，没想到这么多事儿呢。为何？看来这丫头也看出什么了。我看万姨娘和齐姨娘他们老偷着瞪王爷，一看就不是跟王爷一条心的。要我看，少那些小妾没啥用，要是就娶一个媳妇儿的话，不就没这么多事儿了？可是小妾多了，生的孩子不也多了吗？想多生孩子，自己媳妇不也可以吗？只要找一个好生养的就行了呗。结果话一说出来，就意识到了什么，立马捂住了嘴。世子，我不是故意刺激您的。娄玄义心里想，你等着，等日后有机会，一定要让你见识一下本世子的厉害。瞧着世子气呼呼走了，阿奴担心的不行，一路小跑追了上去。世子，您别生气，我说的……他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你给我闭嘴！娄玄义指着他的鼻子，不想听他说话，估计他这张嘴也说不出什么好听的。是。次日一早，世子，马车已经备好了。世子，你要去哪儿啊？祖母喜欢荷花，去京城外给她摘一些回来。荷花？咱们府里不是有荷花池吗？老夫人喜欢去那儿摘。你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娄玄义白他一眼，脑子又开始不转弯了。咱们这是还去当鱼饵是吗？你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。娄玄义又白他一眼。我错了。世子，咱们今天还是多带些人吧。你怕什么？更何况人少，对你也有好处。啥好处啊？他还真没看出来。这不等于给你救我的机会吗？没准儿还能得到赏银。可拉倒吧。阿奴挥了挥手，他是想赚银子，但前提是也得保住性命啊。见世子没搭理自己就走了，阿奴赶忙跟在了后头。世子，咱们还是又没记性了是不是？娄玄义又打断了他说的话。有记性。阿奴立马闭了嘴，跟着娄玄义走出院子。一上马车，心就凉了半截儿。完了，还是他们仨。一直来到京城外的荷花塘，马车才停了下来。阿奴一跳下马车，就被眼前的荷花给吸引住了。哇，太好看了！去那边。娄玄义指了指前面的乌篷船。世子，这船也太好了！他仰着脖子，咧着嘴笑。娄玄义也来到跟前坐下，从小鸡下面的抽屉里拿出了一包坚果。给你的。谢谢世子。阿奴接过坚果吃了起来。娄玄义也给自己倒了一杯茶水，悠哉地喝了起来。莫隐则一边撑着船，一边关注着周围环境。世子，你要不要吃点坚果？不吃。娄玄义摇头，正打算再给自己倒杯茶水，外面就传来一道娇滴滴的声音。世子，原来你也来赏荷花呀？
娄玄义轻抿了一口茶，连头都没抬。大哥，要不我们一起赏荷花吧？娄一兰也不等娄玄义答应，就直接跳了过来，转头又把沈嫣然拉了过来，直接坐到了阿奴身边，还狠狠瞪他一眼。滚开！这也是他一个贱婢该坐的地方。阿奴尽管心里不痛快，但也知道自己身份，赶忙起身站了起来。坐这里。娄玄义指了指自己身边的位置。阿奴正想坐过去，结果娄一兰抢在他前头，一屁股坐在娄玄义指着的地方，又笑着看向沈嫣然。嫣然姐姐，你坐那儿吧。他指了指阿奴坐过的位置。一个贱婢也痴心妄想跟他们坐在一起。好。沈嫣然莞尔一笑，又得意地看了一眼阿奴，坐到了娄玄义对面。你过来这里坐。娄玄义看着阿奴，又指了指自己另一侧的位置。不用了，世子，我坐那边就行了。阿奴指了指外面的莫隐，抱着坚果来到莫隐身旁。世子，你今日怎么这么有时间呢？世子，这坚果是新炒出来的，要不要尝尝？不必。娄玄义还是自顾自地喝着茶。啊，世子，你是不是嫌不好剥壳？我帮你剥吧。不必了。娄玄义只觉得心里烦躁的不行，看了一眼外面的阿奴，起身走了过去，来到跟前，将手伸到他面前。就知道自己吃。啊！阿奴一愣，之前可是问过世子，他说不吃的。瞧着他伸过来的手，抓了一把榛子放了进去。这不是带壳的吗？直接将榛子又丢回了油纸包里。阿奴无语，也不是没长手，还用得着让别人剥壳？妈，你有意见？没有。阿奴果断摇头，一看世子这气儿就不顺，他可不敢惹乎。捏了一颗榛子放进嘴里，嘎嘣一声就咬碎了，从嘴里吐出了榛子仁儿，不好意思地看向了娄玄义。这个不干净了，我重新再给您剥。你的内功是干什么吃的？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学了功夫不会用，真是笨死了。再次拿了一个榛子，猛地一用力，结果榛子连皮带瓤都变成了粉末。哎呀妈，我这力气这么大的吗？娄玄义看着他，蠢得跟猪似的，自己有多大能耐都不清楚。我再来一次。又拿了一个在手里，这次力度小了些，结果捏完之后，榛子仁还是碎成了8瓣。我看你就是故意的。捏了这么半天，没有一个完整的果仁。世子，你看你这话说的，我这不是不熟练吗？沈嫣然拿着坚果走了过去。世子，我这里有剥好的坚果，不如你吃这个吧。不用，这里有了。娄玄义还是一脸的不解风情。嫣然、一兰，你们也来赏荷啦？不远处的乌篷船里，几位衣着华丽的姑娘正冲着这边招手，又看了一眼娄玄义。沈嫣然竟然和娄世子一同来赏荷，看来好事将近了。我们也才到不久呢。沈嫣然莞尔一笑，又故意往娄玄义身边贴了贴，生怕别人看不到他们亲近似的。没想到庄柔他们今天也来赏荷了，正好做个见证。见世子没注意，给兰芝和娄一兰使了个眼色，身子一歪，直接掉到了水里。世子，救我！他一个劲儿地冲着娄玄义挣扎，只要世子把他救上来，那他们就有肌肤之亲了。世子，求求你救救我们家小姐吧！兰芝着急地望着娄玄义。是啊，大哥，你快赶紧把嫣然姐姐救上来吧。看着在水里剧烈挣扎的沈嫣然，娄玄义双眼微眯，这种手段他见多了。又看了一眼正抻着脖子看热闹的阿奴，毫不犹豫地将他推到了水里。救命啊！阿奴吓得也一个劲儿地扑腾，把莫隐都看傻了。正打算下去施救，娄玄义就抢在他前头，扑通一声跳进水里。本来是想把阿奴拖上来的，结果这会儿阿奴吓懵了，早已经辨别不了方向，
只知道手脚一个劲儿的猛跑，直接奔着反方向去了。娄玄义更加无语，这笨蛋往哪儿跑呢？眼瞅着阿奴又灌了好几口水，娄玄义赶忙冲了过去，一把将他勾在了怀里。触摸到娄玄义的肩膀，阿奴可算是逮到了救命稻草，立马死死地勾住了他的脖子。救命啊！快救救我！我要不行了！闭嘴！娄玄义瞪他一眼，耳根子都要被他震破了。就看底气这么足，一时半会儿是淹不死的。阿奴睁开眼睛，见是世子，思绪这才找了回来。世子，我可不会游泳，你得救我！你再搂我搂得那么紧，咱们让他一起淹死。娄玄义扯了扯他的胳膊，都要把他给勒断气了。你放松点，跟着我的力度走。娄玄义单手揽着他的腰，另一只手划着水。阿奴乖乖点头，勾着男人脖子，任由他拖着往前走。沈嫣然趴在船头，大口地吐着水，目光在看向远处的娄玄义和阿奴时，眼里是毫不遮掩的恨。本以为设计一出英雄救美的戏码，只要世子将他救上来，他们就有了肌肤之亲，到时候他就一定会娶自己。是怎么也没想到，世子竟然不顾他的死活，去救了那个小贱婢。一趴到船上，阿奴就大口地吐起了水。阿奴，你没事吧？莫隐帮他拍着后背。你灌几口试试。之前在水里还没觉得冷的，这会儿一上来，感觉小冷风嗖嗖的。去温泉泡一会儿吧。娄玄义指了指远处的温泉。好。莫隐划着船来到了岸边，几人下船正要离开，沈嫣然也追了上来。世子，我也跟你们一起去吧。沈小姐随意。娄玄义说完就拉着阿奴上了马车。那温泉也不是他开的，去不去没有必要问他呀。沈嫣然生怕落下，也赶忙上了自家马车，快速跟在后头。温泉池子离这里有4-5里路，很快就到了。你没有换洗的衣服，先穿我的吧。娄玄义从柜子里拿出一套白色里衣。哦，成。阿奴点头。都这熊样了，还挑啥呀？接过衣服跟在后头，来到温泉池，泡在温热的温泉水里。真是舒坦呀。舒服的闭上了眼睛。而另一边，娄玄义也已经泡在了温泉里，和阿奴一样，正闭着眼睛享受。突然间耳朵动了动，脸色也冷了下来，忙从池子里站了起来，快速地穿上里衣。刚一推开隔断的门，就见一身红色里衣的沈嫣然用含羞带怯的目光看着他。世子，我没有带外穿的衣裙，你可不可以把外衫借我？还请沈小姐自重。娄玄义忙转过身，脸色更是冷了下来。世子，嫣然的心思，想来世子应该看出来了。我不在乎外面的人怎么说，即便世子不能生育，嫣然也不会在意的。嫣然只想跟世子长相厮守。说完就开始解自己衣服，今天无论如何他也要把这好事儿给成了。只不过是一个袋子还没解开，身后门就被踹开了。给我杀！一群手持着大刀的黑衣人冲了进来，吓得沈嫣然大叫。紧接着眼皮子一翻就晕死了过去。黑衣人懒得理他，直接奔向了娄玄义。结果还未来到跟前，莫隐就从天而降，直接挡在了前头，和他们缠斗在了一起。阿奴正闭着眼睛享受着温泉浴，就听到了外面闹哄哄的声音，忙从池子里爬了出来，穿上娄玄义那套里衣，鬼鬼祟祟地溜出了屋子。顺着声音来到娄玄义泡的池子，刚一来到跟前，就见里面打得血肉横飞，当时就是一愣，哎呀妈，还真打起来了。看了看自己这身衣服，装备不行，先保命要紧。二话不说，掉头就往回跑。一跑回到自己那个池子，就赶紧把门给反锁了。等娄玄义他们结束打斗后，已经是2刻钟后了。
让人过来收拾一下。又往阿奴那边的池子看了一眼，这边这么大动静，那丫头不应该听不到的，结果到这会儿都没过来，难不成出什么事儿了？来到阿奴的门口，急促地拍了起来。有人吗？由于太过着急，声音都喊破了。阿奴懵了，这公鸭嗓是谁呀？见里面没人应，娄玄义心里更急了，抬起一脚照着门就踹了过去。下一秒就传来阿奴的叫声，啊！整个人飞出去了不说，还扑通一声砸进了水里。我问你话，你怎么不回一声呢？谁知道是你啊！阿奴捂着火辣辣的脑门子，龇牙咧嘴的从池子里爬了出来。世子，你还有没有干的了？没有，就这么穿着。娄玄义瞪他一眼，转身气呼呼的走了。阿奴懵了，把自己摔成这样，他还来脾气了。等阿奴穿完衣服爬上马车时，见娄玄义正气呼呼的坐在那儿。世子，我真没听出您的声音，再说你也没叫我名字，要不然我能不开门吗？你行啊，生死关头躲在里面不出来，真是不亏待自己。世子，你别跟我说外面事儿你没听到。娄玄义打断了阿奴的话，休想用这种白痴的话来搪塞他，真以为他是好糊弄的。阿奴一懵，他就是想这么说的，但眼下被世子看穿了，那就得承认了。世子，我就是听到了才不敢出去的。是吗？这么说，你还是为了我好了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。当然了，世子，你看看我这身衣服。阿奴拽了拽自己的大长裤子，我连走路都费劲儿，出来能干啥？帮不上忙不说，只能给你们添乱，还不如少给你们找点麻烦。再说，我想着那不是还有莫隐在的吗？几十个人他都能轻松解决，就想着这回也应该没问题的。要是只有你一个人的话，我就是拼了命也得出来救你啊！少在这说好听的，上次也不知是谁说，实在不行要丢下我走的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净编鬼话糊弄他。我是这么说过，但我丢下你了吗？连条命都豁出去了。世子，你这话可太伤人了。阿奴的脸也沉了下来，瞧着阿奴气鼓鼓的小脸，娄玄义心情好了不少。你还委屈上了？那当然了，不管我咋做都没好，都是我的错。听着世子和阿奴在马车里你一句我一句的辩驳，莫隐没忍住笑了。不知道的还以为里边是两口子拌嘴吵架呢。正想着，就见娄艺兰扶着沈嫣然走了过来。大哥，嫣然姐姐是来感谢你的救命之恩的。娄玄义蹙眉，正想说不必了，见车帘就要被掀开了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一把将阿奴拽到了怀里。阿奴吓得正要大叫，却被娄玄义捂住了嘴巴，又冲他眨了眨眼睛。嘘！阿奴一愣，立马就明白了，世子这是又要演戏了，便也不再挣扎。沈嫣然一进来，就见阿奴趴在娄玄义身上，先是一愣，而后立马退了出去。世子，对不起。心里却恨得不行，这青天白日的，这贱婢竟然在马车里勾引世子，真是该死。娄玄义冰冷的声音从马车里传了出来。是。莫隐答应一声，驾着马车走了。瞧着马车的背影，娄艺兰一脸懵。嫣然姐姐，你怎么这么快就下来了？贱婢正在勾搭世子呢。沈嫣然恨得咬牙。为了不想让别人看到阿奴这么狼狈的样子，娄玄义他们是从后门进的院子。瞧着阿奴穿了一身那么肥的男人礼衣回来，常平一脸好奇。你这是又咋的了？瞅着意思今儿个又惹事儿了。等一会儿我跟你细说。见阿奴跑回屋子，娄玄义勾着嘴角看向常平。熬碗姜汤给他送过去。熬姜汤？哦，是。常平点了点头，
也不问了，转头去厨房吩咐了，很快就端着姜汤去了阿奴的屋子。阿奴，开门！哎，来了。阿奴赶忙打开门。阿奴，这是世子让我给你熬的姜汤，赶紧喝了吧。哦，阿奴接过姜汤，长平也跟着走了进来。哦，对了，阿奴，今儿个的事情顺利吗？顺不顺利的我不知道，反正我可倒霉了。什么情况？长平大哥，我跟你说，世子他老损了。长平一愣，差点没笑出来。这话怎么说的？你听我跟你说啊。阿奴又往外面看了一眼。今儿个我们去荷花塘的时候遇到沈嫣然了，然后沈嫣然还掉到荷花塘里了。你说后来咋的了？咋的了？长平眼里闪着八卦的光。世子不想救他，结果他就把我推到水里去了。你说他缺不缺德？长平实在是憋不住了，又偷摸看了一眼对面，不知道世子这会儿心里作何感想。你还笑？别说我没提醒你啊，往后跟世子办事真得注意点，他那人忒不地道，容易背后下黑手，你真得防着他点。娄玄义都被气笑了，这丫头竟然这么想他。他当时也是没办法，若是不救的话，那么多人瞧着，指不定得传出些多难听的话。可若是救了，那正中了沈嫣然的圈套了，和他有了肌肤之亲，必然是要娶她的。没办法，才把阿奴给推下了水，让他来帮着搪塞一下。结果在他心里竟然留下了这种印象。正想着，一道黑影落到跟前。主子，怎么样？可有查到什么线索？娄玄义看着暗卫老九。回主子，属下跟踪他们到了城北的平安寺，进去之后就再也没寻到他们的影子。城北？那里还有寺庙呢？莫隐蹙眉。去把阿奴叫过来。阿奴的家就在城北住，想来对那里应该是挺熟悉的。是。莫隐走了出去，很快就把阿奴带了进来。世子，您找我？你们城北有寺庙吗？有啊，有一个平安寺，还挺大的呢。我小时候就有了，听说建了也有10几年了。世子，你问那个干啥？那你去过吗？庙里住持是什么样的人？多大年纪？去过，我小时候经常去庙里讨饭，但是都被赶出来了，后来就不去了。庙里的和尚是一个很壮很壮的男人，长得也可凶了。还有人给我盯紧了。他看向老九，最好别是他想的那样。是。老九答应一声，走了出去。世子，那平安寺有啥不对劲的吗？现在还不好说。而此刻，娄玄光正在屋子里大发雷霆。岂有此理！那娄玄义还真是难对付，几10个人就这么又折进去了。姨娘，你给外公他们飞鸽传书，让他们不惜代价，一定要把娄玄义给除掉。儿子，咱们现在不能轻举妄动了。万姨娘坐了下来。咱们数次伏击娄玄义都没成功，估摸他应该已经怀疑了。若再轻举妄动，一旦暴露，那你外公他们都会受到牵连的。那咱们就这么干瞅着吗？起码暂时不能轻举妄动了。晚饭过后，阿奴正在收院子里的衣服，正想抱着衣服回屋子，又被娄玄义给叫住了。过来一趟，我有件事情要跟你说。世子您等一下，我先把衣服送回屋子的。阿奴一把衣服送回屋子，就快速跑了出来。世子，啥事儿啊？进来说。娄玄义转身回了屋子，阿奴赶忙跟在后头。一回到屋子，娄玄义就将一套又黑又破的衣服递给了他。明日你换成这个，跟我去一趟城北。世子，你搁哪儿整这破衣服啊？你哪儿那么多废话？让你穿就穿得了。这越来越能啰嗦了。阿奴，明日你跟世子去平安寺，若不乔装啊，会被别人怀疑的。长平指了指他手里的破衣服。明白了。
明日你扮成孙女，我再扮成爷爷，我们装成乞丐。你当我爷爷，谁能信呢？阿奴打量着娄玄义，就算世子瞅着比他老多了，但也不至于能当他爷爷呀。你哪儿那么多话呀？让你做什么就做什么就完事儿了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我这不是怕你露馅儿吗？嘿，行了，没什么事儿，先回去吧。哦，那我先回去了。阿奴转身出去，嘴又狠狠地撇了一下，好赖不知呢，不信拉倒，到时候露馅儿了也赖不着他。正要回自己屋子，见莫影回来，又停下脚步。你干啥去了？老半天没见到他，一定是办啥事儿去了。我去办点事情。莫隐进了娄玄义的屋子，一看他这就是有事儿。阿奴犹豫了一下，又转身溜了回来。世子，灵岩寺那边有消息。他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想听就进来。娄玄义瞪着门口探出来那半个脑袋，跟做贼似的，想听就进来听。哦，哎，世子，你的功夫真厉害，连我都发现了。哎，阿奴咧着嘴又溜了进来。你继续。是，正如世子预料的那样，那个悬空跟京城不少大户人家的夫人有染，那些夫人时常借着去灵岩寺祈福和他私会，不少还给他生了孩子。这是所有人的名册。莫隐将手中名册递给了娄玄义。是，暂时先不要声张。娄玄义合上手中账册。莫隐点头，还未等说话，就被阿奴给打断了。世子，您是不是也得给莫隐一套破衣服啊？什么破衣服？莫隐好奇地望着阿奴，明显是没明白他这话的意思。阿奴说的是明日去平安寺的事情。长平把话接了过来。哦，明日我还有点事情，就不跟你们去了。你不去了？阿奴又转头看向娄玄义。世子，那既然莫隐不去了，那你再找一个吧。要实在没人，让长平大哥跟着也成。他看向长平，虽说长平大哥不会功夫，但他脑瓜子好使，也不是没用的。你可拉倒吧，我才不跟你去呢。这是你愿不愿意的事吗？这眼下缺人，你不得顶上吗？顶个六，我才不去呢。长平又瞪了阿奴一眼，说破大天了他也不去，这才刚好几天，他可不想招灾。阿奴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行了，没什么事儿，你先回去吧。明日就咱们两个一起去。哦。阿奴看了长平一眼，撇着嘴走出了屋子。见他走后，娄玄义又看向了莫隐。京兆府那边怎么样？那边应该已经知道自己快上任的消息了，不知他们有什么反应。回世子，正如您说的那样，那边的反应有点大，这2日议论的也比较多。那边听说世子要上任之后，这几天一直在讨论，觉得世子一个武官从文，直接就当了2品大员，不少人心中很是不服，时常发着牢骚来宣泄心中不满。次日一早，用过早膳之后，阿奴就换上那身破衣服，嫌弃的直撇嘴。世子，这味儿也太大了。你见过哪个乞丐味道香的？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既然是乔装，那就不能引起别人怀疑。哦，阿奴点了点头，又看了一眼一旁站着的长平，还是人家关系好，想不去就不去。世子，人来了。长平看向了走进来的老九。娄玄义转身坐了下来。老九来到跟前，打开拎着的箱子，拿出一张人皮面具贴在娄玄义脸上。上一秒还是谪仙一样的男人，瞬间换了一副苍老的面孔，把阿奴当时就给看傻眼了。哎妈，这也太神奇了！直接凑了过来，抻着脖子直直地盯着娄玄义的脸。摸摸世子这张脸是啥做的，又被娄玄义一巴掌打了回来。别碰！连人皮面具都不知道，没见识。
哦，世子，你这脸，不是，这皮是用啥东西做的？咋跟人的脸一样一样的呢？这叫人皮面具，是专用人的面皮做的。啥？阿奴吓得立马将手缩了回来，震惊地望着老九，又看了看他箱子里那些人皮面具，不受控制地咽了咽口水。那么多张面皮，得死老多人了。瞧着他这害怕的样子，老九笑了笑。这都不是咱们自己人的。那别人的命也是命啊。又下意识搓了搓自己的脸蛋子，这硬生生把脸给扒下来，那得多疼啊，这也太狠了。这些面皮都是人死后才揭下来的。哦，阿奴勉强扯了扯嘴角，那也是够狠的。太像了。阿奴直直地盯着娄玄义，不怪世子要装他爷爷，这会儿瞅着也太像了，别说是爷爷，就是当他太爷爷也不会有人怀疑的。正想着，面前就出现了一张面皮。阿奴姑娘，你坐下。瞅着老九手里的面皮，阿奴直接摆手拒绝。那啥，这个我就不用了吧，你就给我抹点那个黑炭沫子就成。不用不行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就他这张脸，只抹黑了怎么能行？万一被人瞧出什么，那就功亏一篑了。阿奴姑娘，你坐下吧。这还是不用了吧，世子，我瞅这玩意儿心里就害怕。你怕什么？这些面皮啊，早已经做法去除过邪气了。长平无语地翻着白眼。你不害怕，那你咋不贴呢？阿奴瞪了长平一眼，站着说话不腰疼，让他自己脸上贴一张人的脸试试。表现好的话，2两银子。娄玄义的声音传了过来。贴。阿奴立马乖乖地坐在那儿，2两银子当一回2皮脸也值了。很快，阿奴也贴上了人皮面具，那张娇艳的小脸也换成了一副极为普通的面孔。可以了。老九将东西收了起来，我瞅瞅去。阿奴迫不及待地跑去了铜镜旁。哎呀妈呀，老九，你也太厉害了！阿奴姑娘夸奖了。老九笑了笑，你可真谦虚。阿奴还是一脸佩服。收拾完了就走吧。娄玄义正猫着腰，拄着手里棍子，一步一步地向前挪着步子。世子，这还没到平安寺呢，你装的是不是有点早啊？你怎知这周围没有他们的眼线呢？咋可能？阿奴还想再说话，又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闭嘴，赶紧过来扶我。哦，阿奴撇了撇嘴，一把就扯过了娄玄义的胳膊，像拖死狗似的拖着他往前走。娄玄义无语，有他这么服人的吗？粗鲁至极，一看他就是个不孝顺的。眼瞅着快到平安寺时，人陆续的就多了起来。哎呀，今儿个是初一吧？要不然不能这么多人往平安寺去。娄玄义点头，今天若不是初一的话，他还不来呢。那咱们还是赶紧快点吧。阿奴正要拖着娄玄义再快点走，就见到了一张熟面孔。啊，大玲子！站住，干什么去？我看见熟人了。你觉得你这会儿适合跟熟人见面吗？娄玄义指着他这张脸，也不看看自己现在是什么身份。顺着他手指的方向，阿奴摸了摸自己这张脸。啊，对啊，忘了他现在是小乞丐了。那男人应该就是他夫君了，长得还怪好看的呢。他看着大玲子身边那个男人，娄玄义无语，没眼光，再好看还能有他长得好看，还至于那么直勾勾的盯着。世子，咱们快点走吧。阿奴扯了扯娄玄义的胳膊，既然不能跟小姐妹聊天，但凑过去跟她待一会儿还是可以的。你叫我什么？娄玄义的脸沉了下来。哦，爷爷，我叫错了。
一直来到大玲子他们夫妇旁边，想听他们在说什么。夫君，你说这次咱们能怀上吗？大玲子眉眼含笑的望着身旁男人。我媳妇心这么诚，一定能的。那男人勾起嘴角，一把拉住大玲子的手，二人亲密的走进了平安寺。原来大玲子是来求子的。阿奴正想过去凑凑热闹，就被娄玄义给拉住了。走。直接拐去了一旁。就他们这身衣着，即便进去也会被人赶出来。二人来到通往后院的大门门口，瞧着眼前紧闭的大门，阿奴正想上前推开，又被娄玄义给叫住了。你要干什么？开门呢。你觉得咱们这样进去好吗？娄玄义指了指他们身上的脏衣服，若是他们就这么进去了，定会引起别人怀疑的。那你说咋办呢？他看向娄玄义，总不能在这傻等着。娄玄义犹豫了一下，要不你哭吧。我哭？你就哭我，到时候他们听到就会有人出来了。也行。阿奴点头，世子这招也行，要不然总不能跟个傻子似的在这坐着。调整了一下，眼珠子立马瞪了起来，直勾勾的盯着前面。你干什么呢？我在酝酿情绪呢。阿奴的眼珠子还是一眨不眨的盯着前面。酝酿情。娄玄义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见阿奴眼睛里蓄满了泪水，两颗晶莹的泪珠顺着眼角滑落下来，在黑不溜秋的脸上瞬间淌出两道白白的沟，吓得娄玄义赶忙伸手抹了抹他的脸。你还是别流泪了，妆都花了。哦，阿奴点头，把眼泪憋了回去。爷爷！正要咧着嘴嚎，又被娄玄义给捂住了嘴巴。把嘴闭上，牙太白了。差不多行了，把他们招出来就行。哭吧。阿奴又点了点头，正要张嘴，想起自己的一口白牙又闭上了，这不让张嘴也哭不出声啊。琢磨了一下，还是把嘴给张开了。用上嘴唇子把上牙包住，下嘴唇子把下牙包住，开始哭了起来。娄玄义直觉身上汗毛都竖起来了，就这也叫哭？世子，我咋觉得我哭得有点瘆得慌呢？怎么感觉这声音有点吓人呢？你以为呢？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这声音他听得身上都起鸡皮疙瘩，若是晚上都能吓死两个。那咋整啊？这不让淌眼泪，还不让露牙，谁能哭明白啊？娄玄义的话还未说完，就立马闭了嘴。嘘，有人过来了。他冲阿奴使了个眼色，而后就闭着眼睛虚弱的靠在那里。阿奴一愣，立马就明白了。爷爷，你别丢下我呀！咯吱一声，厚重的大门打开了，从里面走出几个身着僧服的和尚，为首的是一个身形魁梧的中年男子。你们为何在这里？大师，求您救救我爷爷吧！我爷爷他快不行了。那和尚正想赶人，但一见门口有不少信徒正向这边张望，脸上露出了一副慈祥之色。你爷爷怎么了？俯身蹲下，探了探娄玄义的脉搏，气衰之象，这人活不了多久了。大师，我祖孙是从外地来的，几日都没吃东西了，还请大师大发慈悲，赏我们一口吃的吧。娄玄义的声音虚弱至极。阿奴无语，世子装的也太像了，真跟要死了似的。罪过罪过呀！那老和尚皱着眉头合掌，又看向身旁一个年轻的和尚，带他们去厨房用点斋饭吧。多谢大师。施主严重了，快去吧。那和尚装模作样点了点头。
谢谢大师。阿奴也弯腰行礼，正要扶着世子走，就见那老和尚直勾勾地盯着前方，顺着他的目光看了过去，见他看的正是大玲子和他的夫君。不知道这老和尚为啥直勾勾盯着他们看，正想着，就见那老和尚直接越过了他，来到大玲子和他夫君面前。二位施主留步。大师有何事？贫僧观二位施主福泽深厚，想结个善缘，可否随我去后院一趟？贫僧送一道平安符给二位。多谢大师。没想到竟然还有这好事呢。无妨，二位施主这边请。那老和尚指了指出来的那道门，见大玲子和他夫君跟着老和尚走了，阿奴有点担心，怎么感觉那老和尚看大玲子的眼神儿有点不对劲儿呢？你看什么呢？娄玄义拉了拉阿奴。哦，阿奴回神，和娄玄义跟着那和尚去了厨房。说是厨房，其实就是一间放杂货的屋子。你们先在这等着，不要乱走，我去给你们端吃的。那老和尚也没有了之前的和蔼。多谢，多谢。娄玄义忙弯腰行礼，见那和尚走后，阿奴凑到娄玄义身旁。世子，我咋觉得那老和尚不大对劲儿呢？娄玄义点头，因为他方才也看出来了，那和尚不但不正常，而且还是个练家子。不行，我得去找找。大玲子他们两口子可别有啥危险。你这是不怕暴露吗？可是我担心大玲子他们。大玲子可是她最好的小姐妹，万一出事了可咋整？正是要紧，少添乱。很快，那和尚端来2碗糙米饭，上面连个咸菜条子都没有。快点吃，吃完了就赶紧走。多谢，多谢。娄玄义接过饭碗就大口吃了起来，真的跟饿了多少日子似的。但阿奴就不一样了，见阿奴不吃饭，那和尚也没了耐心。你还磨蹭啥呢？一看他们两个脏兮兮的就招人烦。大师，这饭我舍不得吃，想带回去可以吗？瞧着世子还在大口往嘴里扒，忙伸手夺了过来。爷爷，你也别吃了，咱们留着点吧，还能多吃几日呢。大师，我可不可以把这个碗也拿走啊？等把饭吃没了，我就给您送回来。瞧着他手里那个缺了口的碗，那和尚嫌弃的挥了挥手。滚滚滚滚滚，赶紧滚！真是晦气，净耽误他好事了。多谢师傅，我一定会把这碗给您送回来的。阿奴千恩万谢点头，扶着娄玄义站了起来，迈着小碎步走出了屋子。见那和尚走了，阿奴的嘴巴凑到娄玄义耳旁。世子，之前说给咱们饭吃的那个老和尚，就是这个寺庙的住持善德大师，你看出啥了吗？娄玄义点头。你看出啥了？难道世子也跟自己一样，觉得那住持不像和尚？回去说。哦，好。正要跟世子离开，就听到身后的人在议论什么。真是可惜了。哎呦，可不咋的，这年轻人也真是的，好好的爬什么山呢？能否问一句，你们在说什么呢？娄玄义冲着那妇人拱了拱手，结果那妇人看他是一个又脏又臭的老乞丐，不但直接躲开了，还狠狠瞪他一眼。娄玄义无语，他这是被嫌弃了。阿奴犹豫了一下，直接奔去了后面的那个婆子。小嫂子，不知你们在议论什么？也恭敬地冲着那婆子行了个礼。听说后山有个年轻人摔死了。摔死了？说是爬山玩耍，不小心摔下来的。哎呦，也不知道注意些，没事爬那么高的山干啥呢？正想着，就见几个和尚抬了一个人过来，赶忙躲到了一旁。当瞧见死者那张清秀的脸之后，整个人都愣住了。这不是大玲子的夫君吗？
正要冲过去问问，就被娄玄义给拉住了。娄玄义冲他使了一个不要轻举妄动的眼神。世子，我想去找大玲子。咱们不可以轻举妄动，一旦被他们发现，后续就不好办了。可是，阿奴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咱们先回去再说，等回去我派人帮你找。娄玄义拉着阿奴往外走。哦，等他们回到家时，长平正在院子里站着。咋样？出去了这么久，也不知探没探到有用的消息。阿奴没搭理长平，直接跑回自己屋子。长平一脸懵逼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咋还不说话了呢？世子，今日发生了什么了？娄玄义还未等说话，阿奴就焦急从屋子里跑了出来。世子，大玲子出事了，我要去找她。正要跑出去，又被娄玄义一把给拽住了。你怎么知道他出事了？我刚才给他卜了一卦，大凶，大玲子一定出事了。你去哪儿找他？我要去平安寺找他。今日我观平安寺的主持不但会功夫，就连他身边的那些和尚也都是会武的。就你这怂样，若是一个人去了，你觉得能救得回来大玲子吗？那我也要去。阿奴还要往外冲，被娄玄义又给拽了回来。先不说你能不能把人救回来，就你这一去，势必会打草惊蛇。若是让他们有了准备，那咱们往后就更没法调查了。那咋整？我总不能看着大玲子见死不救吧？阿奴，这到底是咋回事啊？长平憋得受不了了。今日我们去平安寺，阿奴见到了他的小姐妹大玲子夫妇。后来他小姐妹的夫君摔死了，他小姐妹也不见了。你给莫影去个消息，让他派人去调查一下。哦，是。长平点头，原来是这么回事，忙转头吩咐去了。你先回去等消息吧。娄玄义又看向阿奴。世子，阿奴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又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你去了只能帮倒忙，赶紧回去洗漱一下吧。说完也看了看自己这身衣服，转头进了屋子。他这会儿也浑身难受的不行，得赶紧把这身衣服给换了。娄玄义刚洗漱完，莫隐就回来了。怎么样？他看向莫隐，也不知道有没有查出什么线索。回世子，平安寺那边的消息封锁得很紧，只查到大玲子的夫婿是不慎从山上掉下来摔死的，没有查到那个大玲子的任何消息。那他夫婿的家人怎么说？他夫婿的母亲几年前就死了，现在家里面是后母和父亲，属下去的时候正在给他办丧事。听他后母的意思，是认为大玲子不正经，跟人跑了。此事先不要跟阿奴说。阿奴洗漱完，听说莫影回来了，忙跑了过去。莫影，你查到大玲子的消息了吗？到目前还没有他的消息。那我自己去找。站住，不许去。世子，我怕大玲子出事儿，你就让我出去找她吧。我派的人还在打听消息，你若去了打草惊蛇，反倒会不利了。可是我……听话，没消息是最好的消息，再等等。娄玄义打断了阿奴的话，如今也只能这么骗他了。阿奴没再反驳，但眼泪却止不住的往出流。他真的很担心大玲子。今日有一批青丝绸到货，你随我一起出去瞧瞧。世子，我不想去。不去也要去，那边还有不少事情你得跟着做呢。一看世子不高兴了，阿奴这才没再说什么，跟着娄玄义还有长平他们上了马车，脑子里却一直在想着大玲子，无数遍的祈祷，希望她平平安安的。结果刚走了一半的路程，马车就停下了。前面好像出事了。莫影看向前面围着的那一大群人，听他这么一说，阿奴也将头探出了车窗。世子，前面有个女人跳楼了。原来是跳楼了，人是从妓院的楼上跳下去的。
走吧。娄玄义又扫了一眼，对这种事情他向来不感兴趣。是。莫影赶着马车，小心翼翼从人群旁边穿过。阿奴无意中扫了一眼，当从人群的缝隙中瞧见那半张熟悉的脸之后，当时就是一愣。大玲子！那不是大玲子吗？二话不说就冲下马车，拼命地从人群中挤了过去。当瞧见躺在地上还在大口吐血的大玲子时，眼眶顿时就红了。大玲子！大妮，大玲子，是我，你咋在这儿呢？大妮，求你，救救我的夫君！你一个小贱蹄子，还敢跳楼！一个满身肥膘的婆子走了过来，伸手就要打大玲子，被赶过来的长平给拦住了。这人都够呛了，你还打啥了？你谁呀？那肥婆子不满地瞪着长平和阿奴，瞅着像是有钱人家的，但也没有资格管他们的事儿。我们是谁你不用管，但这人我们认识，既然这人不行了，你们留着也没啥用，那我们就带走了。哼，凭啥？这可是我花钱买回来的。你买回来的不也是为了赚钱吗？这样的你已经赚不到钱了，死了还给费功夫去给埋了。这2两银子给你，人我们帮你处理了，不同意就算了。直接将那2两银子给夺了回来，想借机敲诈他，把他当成什么人了？正要拉起阿奴走人，就被那婆子给拦住了。行吧，算我倒霉，人拉走吧。长平这才将2两银子递了过去，正想帮着把大玲子抱起来，又被阿奴给躲过去了。我可以。又低头看了看大玲子。大玲子，你再忍一忍，我这就带你去瞧大夫。抱着他就上了娄玄义的马车。世子，你不说薛神医能起死回生吗？咱们赶紧去吧。瞧着阿奴哭成这个样子，娄玄义皱着眉头，将手伸了过去，摸了摸大玲子的脉搏。他已经不行了，五脏功能已经全部尽失，人已经不行了。不会的，大玲子不会死的。世子，我求求你，带我们去薛神医那儿吧。往后你让我干啥我就干啥，就算不给我赏钱，我都成的。娄玄义眉头拧到了一块儿，又伸手过去，在大玲子的身上2处大穴上点了2下。你有什么话就赶紧跟他说吧，他的时间已经不多了。不会的，大玲子她不会死的。大妮儿，别白费劲了。我想救救我夫君，你帮帮我，好不好？大玲子，你夫君他已经死了。什么？是真的。那天我也在平安寺看见你们了，只是当时我有事情不方便说话，我亲眼看到他们将你夫君抬出来的。夫君，大玲子的眼泪顿时就流了出来。我还想求你个事儿，我想跟夫君在一起，你帮帮我好吗？你们在平安寺都经历什么了？娄玄义看向了大玲子。我和夫君去那欺负秋子，结果主持就到了后院，直接就把夫君打晕了，还把我送去了那种地方，我不敢
穿瘦瘦就跳了楼。说完，又拉住了阿奴的手。大妮儿，之后你千万不要去那里了。别安死的和尚都是畜生。话一说完，就觉得胸腔一阵滚烫，一口鲜血吐了出来。大玲子，大妮儿，我想跟夫君葬在一起，你一定要帮我，我一定帮你。阿奴又重重点头，谢。那个你字还未说出来，大玲子就闭上了眼睛。大玲子，阿奴，长平正想安慰他两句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你去给他买口棺材。是。长平跳下了马车，莫影赶着马车去了大玲子夫君埋葬的地方，将大玲子放进了新买的棺材里，又挖开他夫婿的坟，将两只棺材并在了一起。阿奴一边往上面浇着黄土，一边在心中暗暗发誓：大玲子，你和你夫君好好团聚吧，这个仇我一定会替你们报的。安葬完大玲子之后，马车刚一进京城，就被一个骑着马的小厮给拦住了。世子，不好了，咱们的丝绸被人劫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啊？长平着急地将脑瓜子探出了车窗，这可是跟江南丝厂第一次做生意，竟然出了这么大的岔子。押送的人才回来说的，说是被一伙山匪劫的。伤亡大吗？娄玄义蹙眉，只回来了3个，有一个重伤，还在抢救的。只回来了3个？长平一脸的震惊。去铺子看看。娄玄义声音冰冷，拳头更是握得死死的。竟然有人敢劫他的货，着实是可恨。世子，我不想跟你们去了，我想回府。你回去做什么？娄玄义双眼微眯，这一路他都一声不吭的，难不成心里在盘算着什么？世子，你不用瞎寻思，我就是想回去待一会儿，不会给你惹祸的。最好说到做到。总觉得这丫头在算计着什么。你放心吧。阿奴跳下马车就往广陵府去了，一回到屋子就四仰八叉躺在床上，想起了大玲子临死前的那一幕，这下绷不住了，哇的一声哭了起来。大玲子，一直哭了许久，才觉得这心情舒坦了不少，起身坐了起来，脑子里开始筹划。等娄玄义他们回来时，天色已经黑了。阿奴怎么样？他看着小林子，哭了好一阵子，不过这回应该睡下了。小林子冲着阿奴的房间抬了抬下巴。娄玄义这才回了自己屋子，只要他消停就好。忙了一个下午，也确实是乏了，洗漱完之后也上床休息了。睡得迷迷糊糊时，就听到隔壁开门的声音，倏地睁开了眼睛。那丫头从未有起床的习惯，怎么这会儿出去了？突然间眼睛一亮，忙起身穿上了衣服。阿奴穿着夜行衣，鬼鬼祟祟地溜去了后院，纵身一跃，翻过了大墙，一路小跑奔着妓院的方向去了。娄玄义看着他，等阿奴跑到妓院的房顶时，才发现自己是用轻功跑到这儿来的，但也没有心情激动，悄悄地揭开了房顶的瓦片。是他，正是要打大玲子的那个肥婆子。又左右看了看，见没人发现，小心翼翼地将瓦片一片片拿开，
纵身一跃跳了下去。你是……话还未说完，脖子就被阿奴给掐住了。你们是怎么把大林子弄到这儿来的？阿奴压低了声音。大林子是谁啊？就是今日跳楼摔死的那个。你说的是他呀？他是自愿卖身到这儿的。那肥婆子尽量掩饰眼里的心虚，上头的事情哪敢往外说，要不然这命就没了。你当我是傻子？我既然能找到这儿来，必是知晓了一切。快说，若是再撒谎，小心你这条狗命！是。那肥婆子连连点头，脑子里正想着用什么借口搪塞过去，嘴巴子就被阿奴给捂住了，紧接着就是一拳砸在他大肥肚子上。那肥婆子疼得一咧嘴，脑门上的汗当时就下来了。说不说？说，我说，大爷饶命，我都说。那肥婆子这下是彻底老实了。那女人是上头送来的，我们这儿的姑娘都是上头送来的，跟我没关系的。我就是给人家管这铺子的，大爷饶命啊！上头是谁？阿奴瞪着肥婆。上头是……那肥婆子又犹豫了。若是让上头的人知晓了，那他这命还能活得了吗？你还想挨打是不是？这肥婆子眼珠子直转，还想糊弄他。不，我不敢了。我只晓得上头的人是道上的，具体是哪一条道上的，我也不知道啊。道上的？那他们在哪儿？这个我也不知道，不过听说离这里有几百里远啊。几百里远？是，几百里远呢。他们每1月才派人来一次收银子的。刘玄义听着，看来平安寺的幕后主使另有其人。那大林子也是他们送过来的？阿奴看着肥婆子。是他们送过来的。哎呦，大爷，这该说的我都说了，还请您饶了我这条狗命吧。饶你？阿奴的话还未说完，外面就响起了敲门声。青爷，阿星弄来的那个女人送过来伺候我。一个光头和尚站在门口，脸上露着猥琐的笑。是他，就是他把那个大林子送到这儿来的。阿奴看着门口，瞧着眼前的肥婆子，二话不说，双手一个用力，直接将她的脖子给拧断了。阿奴赶忙将肥婆子拖到一旁角落里，又快速来到了门口。还没等打开门，门就被暴力的推开。青爷，你咋不开门呢？是不是又在查钱呢？那和尚咧着大嘴走了进来。你是谁？是你？阿奴愤怒地盯着眼前的和尚，这个人正是之前领着他和世子去厨房吃饭的那个和尚。你认识我？那和尚直直地盯着阿奴。你化成灰我都认得。阿奴拳头紧握，一想起他方才说的那些话，腔子里的火就压不住了，二话不说就冲了过去，带着愤怒的拳头砸向了他的面门。那和尚纵身一跃，躲过了阿奴的拳头，回手一掌拍向了他。找死！不管这人是谁，先打死他再说。阿奴一惊，不怪世子说他们这些和尚都是会武功的，但既然来了也不怕他，连躲都没躲，抬起手臂挡住了他一掌，回手一拳打在他肚子上。你到底是谁？那人痛叫一声，一口鲜血喷了出去。不知这人是谁，竟有如此内力。我说了，是要你命的人。阿奴再次冲了过去，一掌劈向了那和尚的脖子，吓得那和尚一个侧身一跳，本以为能躲过去，不曾想阿奴又一拳快速袭来，又打在他肚子上。
又一口鲜血喷了出去。好汉饶命啊！饶命！你们在杀大林子夫君时，咋没想过要放他一条命呢？大林子夫君，那和尚一脸懵逼，突然间眼里一亮，想起了昨天弄死的那个男人。你说的是那对夫妻？没错，我说的就是他们，是你们害了他们，你们都该死！那不能怪我，是主持让我们那么做的。他们也该死，我早晚会找他们算账。今日你先来开这个头！阿奴又一拳砸了过去。大爷饶命啊！那和尚双手拼命地阻挡了一下，但丝毫不起作用。阿奴一拳就把他打倒了，纵身一跃，骑在他身上，将所有的愤怒都集中在了拳头上，砸向了身下的和尚。瞧着阿奴疯狂地发泄着心中情绪，躲在暗处的娄玄义双眼充斥着惊喜，他的小凶兽又回来了。就连一旁的墨影都看傻眼了，这阿奴可真够狠的。正想着，外面传来了说话声。世子，有人来了。他看向娄玄义，娄玄义纵身一跃，从上面跳了下来，一把拉起了阿奴。走。等外面的人进来之后，看到屋里的惨象，一个个震惊地瞪大了眼睛。杀人了！阿奴猝不及防，就被娄玄义给拉到了房顶上。世子，你咋来了呢？你还好意思说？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白学了一身功夫，连身后跟着2个人都没发现。世子，我赶紧离开这吧。估摸着官府很快就会派人过来了。哦，阿奴赶忙跟在了后头，瞅着自己越拉越远了，急得不行。世子，要不你把我带上呗？不带，跟不上，等着被抓吧。娄玄义连头都没回，眼瞅着下面的人越聚越多，也加快了速度。但这会儿全凭坚强的逃生本能，内功根本没用上。娄玄义一回头，就见阿奴跌跌撞撞在后面跟着。你的轻功是白学了，和来时的速度比起来，简直是判若两人。不白学啊，我这跑的不也挺快的吗？那你就继续跑吧。娄玄义又白了他一眼，真是要被他给气死了。啊，世子，你等等我！阿奴也着急了，可别被别人发现了。脚下的步子飞快，一会儿落在地上，一会儿窜到房上。尽管看着挺轻盈的，但没有用内功的步伐，脚下力度还是不小的。在跳到一处院落的房顶时，不知是脚上力度大了，还是那房子上面的瓦年久失修，直接从人家房顶上掉了下来。这正是薛神医的院子。此刻这老爷子正在一脸兴奋地望着熬了7天7夜才刚刚完成的回魂丹。突然间听到头上传来一声巨响，还未来得及抬头看呢，就见2只大脚丫子踩到了他的回魂丹上，当时就傻眼了，而后暴怒地吼了起来。哎呀，我的回魂丹呢？阿奴一低头，就见薛神医正瞪着自己的脚丫子大喊：哎呀，快给我起开！我的回魂丹呢？薛神医瞪着眼珠子寻找那10颗回魂丹，方才就这摆着来着，怎么1颗都没了？结果在看到阿奴那双鞋时，眼里瞬间充满了怒火。抬脚！哦，阿奴赶忙配合地抬起了脚丫子。当瞧见他鞋底子上被踩得面目全非的回魂丹时，胡子都气炸了。哎呀，我的回魂丹呐！赶忙伸手去抠，可那10颗药丸早就被阿奴的鞋底子踩得稀碎稀碎的了，抠了半天也没抠出半颗下来。这下可把老爷子给气坏了。你，我打死你！你咋还打人呢？等娄玄义和莫隐冲进屋子时，就见薛神医正举着鞋底子追着阿奴打。这是怎么了？
怎么了？你问问他。薛神医累得上气不接下气。哎呀，我不就是把你家房顶给踩坏了吗？大不了我出钱给你修就是了。房顶算个屁！你把我一辈子心血都给毁了。薛神医指着阿奴的鞋子。我攒了一辈子，可算把药材凑齐了，就制出这么10颗回魂丹，你一脚丫子都给我踩没了。我上辈子做了多大孽呀，让你这么来霍霍我。回魂丹？阿奴低头看了看自己的鞋底子，跟踩了屎似的，原来是这老头子做的药丸子。不就是几颗药丸子吗？大不了我赔你就是了。赔给我？你说的轻巧，我攒了一辈子才攒够这些药材。那从生到死才算一辈子，你想讹人就说讹人的。你臭丫头，你还有理了？薛神医气得颤抖的手指着阿奴，一回头就见娄玄义站在那儿咧着嘴乐，一鞋底子就飞了过去。没一个好东西，与我何干？娄玄义也憋不住了，笑得一口大白牙就露了出来。与你何干？你还有脸这么说？他是谁家的？这事儿跟世子没关系，你冲他发火干啥？有事找我说。好，这是你说的啊，那你把药赔给我。赔就赔，你说多少钱吧？多少钱？哼，我这是无价之宝，市面上根本就买不到。薛神医嘲讽地望着阿奴，那买不到你是搁哪种的？阿奴也硬气起来了，竟然说这话，看来这是没想轻讹他呀。我那是山里采的，可稀有着呢。在山里采的，那不更不值钱了？得空我去山里给你采回来便是。薛神医气得脑仁突突的疼，都不知道该说点啥好了。瞧着娄玄义在那咧着嘴乐，扯着脖子喊了起来：你就在那一直瞅着！人家不是说了吗？弄坏你的东西会赔给你，你还有什么不高兴的？原本薛神医还指着他能说几句宽心的话，结果听他这么一说，是彻底气炸了。赔给我？哈哈哈，我倒要看看他怎么赔给我。气呼呼的进了里面屋子，拿了一个小册子出来。看见了吗？这第1页和第10页上面的药材都是你弄坏的，赔给我吧。阿奴接过册子翻看了一遍。那后面那几页就不是了呗？后面这几页的，哼，前面那些你能给我凑够都不错了。哦，那我知道了，等我采到了就给你送过来。不就是10种药材吗？有啥难的？更何况这还有图片，照着是上面的样子找，不就完事儿了？那你总得给我个期限吧？你放心，我说话算数的，我说赔给你就会赔给你的。别整那些没用的，给我个准确时间。薛神医翻了个大白眼，真当他是好糊弄的。这我可说不好，但我会尽快的。我也没想来账，要是这辈子还不上，我下辈子还得给你当牛做马。说那些都没用，给我个准信儿。半年之内吧。尽管现在心里还没有谱，但想着半年的时间也不短了。不成，3个月之内，要不然你就赔我1万两银子。薛神医伸出一根手指，不是说这丫头把钱看得极为重要吗？那就狠狠敲他一笔。你咋不去抢呢？这么大岁数的人了，张口就讹人家1万两银子，咋寻思说的呢？那你就赔我药材。3个月就3个月，休想讹他1万两银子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薛神医转头又看向了憋着笑的娄玄义和莫言。你们俩作证，到时候他给我找不回这些药材，就得赔我1万两银子。哦。娄玄义忍着嘴角的笑，又看向阿奴。这1万两的债，看来他是欠下了。阿奴并不知道这些，正要离开，又被薛神医给叫住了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房顶钱还没算呢。你说吧，多少钱？我赔给你。阿奴也往房顶上看了一眼，
给2两银子吧。啥玩意儿？几块瓦就要他2两银子？这老爷子心也太黑了吧！你喊啥？薛神医吓得一哆嗦，把他房子都踩坏了，他还来脾气了。我喊啥你心里没数吗？10片瓦也要不了几文银子，哪有要人家2两银子的？你想钱想疯了？这是几块瓦的事儿吗？那不还有工钱在吗？那也要不了2两银子，成年壮劳力一日最多也就10几个铜板，最贵的也不超过20个。你这几片瓦能用得了1整日的工吗？那我不要钱了，你负责把我这房顶修好。成，那我就负责给你修了。2两银子是没有，不过给他修房子是可以的。行了，没啥事你们就赶紧走吧。走就走，像是谁愿意在你这待着似的。阿奴也气呼呼地走出了屋子。次日一早，长明大哥，之前给大玲子买棺材和墓碑一共花了多少钱呢？一共花了20。长平的话还未说完，就被娄玄义给打断了。一共花了2两银子。好的，一共花了2两银子。长平忙跟着点头。世子这回可算是大方了一把，咋那么便宜呢？长平和那家棺材铺是好友，就给了个成本价。莫野一脸平淡地扯着谎。长平狠狠瞪了莫野一眼，你才跟棺材铺是好友呢。但还是冲着阿奴笑着点头。没错，我和那卖棺材的是认识的。哦，怪不得呢。那我真是借了你的光了。还是长平大哥认识的人多，连棺材铺的老板都是认识的。那我把钱还给你。这就不用了吧。长平看了一眼世子，20两银子都不要了，这2两还要他做什么呢？那东西咋能白用呢？给你。那好吧。又看了娄玄义一眼，不情愿地把银子揣进了兜里。这丫头总共才存了6两多银子，还要这2两做什么呢？正想着，一道身影出现在门口，老九从外面走了进来。世子，查到了吗？强奸咱们丝绸的是关云山的土匪。关云山。娄玄义蹙眉，如果没记错的话，那伙土匪已经有几10年了，他们平时从不打劫官商的，不知这一次怎么把他的货给劫了。是，属下还打听到关云山那伙土匪人数众多，至少有5000人之多。那么多？莫隐的眉头也皱了起来。一听老九这么说，阿奴突然间想到了什么。世子，那妓院的老鸨说他们的上头就是土匪头子，能不能就是这个关云山的土匪窝呀？听了阿奴的话，娄玄义眼里一亮。之前一直以为抢劫他的丝绸和平安寺是2件事情，如今听阿奴这么一说，简直是醍醐灌顶。关云山的土匪很可能就是那个妓院老鸨说的那个上头，而平安寺则是他们在京城的一个据点。见世子他们都不吱声，阿奴一脸懵逼。是我说的不对吗？你说的对。娄玄义、莫隐、长平3人异口同声。阿奴一愣，而后又咧着嘴笑了。我还以为我说的不对呢。阿奴，你这话说的太对了。莫隐看着他。是啊，这次你可是又帮了世子的大忙了。长平也咧着嘴笑。真的吗？阿奴兴奋地望向了娄玄义，他也只不过是随口那么一说而已，能有那么重要吗？娄玄义点头。世子，阿奴帮了咱们这么大的忙，咱是不是应该给点奖励啊？长平把那2两碎银子又掏了出来。娄玄义在旁边看着，显着你了。赏吧。阿奴，还不快谢谢世子。谢谢世子。阿奴赶忙接过了银子，2两银子这么快就赚回来了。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娄玄义。哦，对了，世子，那个平安寺您打算怎么处理啊？我暂时还没想好，你可给我消停点。一看他这眼神就知晓想些什么。世子，您看您这话说的，
我是那没分寸的人吗？为了不坏世子的事，他都没去平安寺给大林子报仇呢。行了，没你事儿了，回去吧。哦，阿奴点头。哦，对了，世子，那些客商们都等着咱们付货呢。上万匹丝绸被抢走了，客商们的订单无法兑现，也不知世子是怎么打算的。让江南丝绸厂再运一批过来，你抽空把银子打过去。而后又转头看向莫野，一会儿你随我走一趟观云山。好，我去准备。正要离开，司师又想起了什么，冲着隔壁抬了抬下巴。那咱们带着阿奴吗？当然带着。长平把话接了过去，世子只要一出去就带着阿奴，这次肯定也会带着的。这次不带他了。不带他了？长平诧异地望着娄玄义。那边情况不明，还是先不要带他了。娄玄义往后靠了靠，如果没记错的话，那丫头应该快来月事了。一想起她那猫腰弓背的难受样子，还是让她在家里养着吧。哦。长平点头，总感觉世子没说实话似的。阿奴正在屋子里练功，就见世子和莫隐出去了，一路小跑的追了出来。世子，你们去哪儿啊？我们去办点事情。娄玄义停下脚步，那用不用我跟你们一起去啊？不用了，你老实在家待着吧。嘘，让去拉倒。阿奴撇撇嘴，又凑到长平身旁。长平大哥，世子他们去干啥了呀？他们出差了，得些日子能回来呢。哦，出差了。阿奴点了点头，突然间眼珠子瞪得老大。出差了！你喊啥呀？大惊小怪的。哦，长平大哥，那世子他们得几天能回来呀？阿奴又把声音压了下来。这个说不好，但5天8天是最少的。你要干啥？长平大哥，我想跟你商量个事儿。不行。长平直接拒绝。别以为他看不出来，又要动心眼子了。你看你，我还没说是啥呢，你着啥急拒绝啊？是啥也不行，世子让你在家好好待着，你最好少整幺蛾子。长平大哥，不怕你笑话，我这次拉了一个老大的饥荒了。啥饥荒啊？实话跟你说吧，我昨天晚上回来的时候，不小心掉到薛神医他们家了，不但把他们家房顶给踩漏了，还把他做的什么回魂丹给踩碎乎了。我答应给他修房顶，赔给他回魂丹的药材，现在都还没着落呢。哦，还这事啊？那你跟我说这个干啥？是要跟我借钱呢？长平装模作样的点了点头。不是，我就是想跟你商量个事儿。阿奴指了指房顶上的瓦片，我想借几片瓦片用用，先把薛神医家的房子给修上，等我们家修房子时，我再拿瓦片来还给你。啊？就这事啊？可以，你拿吧。几片瓦而已，有什么不行的？谢谢长平大哥，我还有件事想跟你说。你说。薛神医的那些药材我也买不起，正好世子这几日不在，我想进山去采一些回来。你要进山采药？不行，世子说了，你得好好在家里面练功，哪里也不许去。长平大哥，你就让我去吧。薛神医只给了我3个月的时间，要不把那些药材找齐的话，就又多拉了1万两银子的饥荒了。那也不成。长平大哥，阿奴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被长平给打断了。说的不行就是不行，这事没商量。转身气呼呼的走了。阿奴也是气得不行。这药材要是真找不到的话，那老爷子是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可长平大哥又不让他出去找药材，这可咋办好啊？正想着，肚子传来一阵隐痛，立马皱起了眉头。这肚子咋还疼了呢？哎妈，一定是要来月事了，要不然不能是这个疼法。长平正站在院子里撸着鸡爪子。长平大哥，你那儿还有汤婆子了吗？这大热天的，你要汤婆子干？话还未说完，就想起上次他来月事那次了。
你来小日子了？阿奴捂着肚子点了点头。上次那个汤婆子被他不小心给弄碎了，也不知道长平大哥还有没有了。你等着啊，我去库里面给你找找。长平起身就奔着去库房了，回来时手里又拿了一个崭新的汤婆子，里面的红罗炭也已经燃了起来。给你。谢谢长平大哥。阿奴接过来就放到肚子上。那你别在这坐着，赶紧回屋里躺着吧。阿奴正想回屋子，突然间想到了什么。长平大哥，我这几天练不了功了。练不了就练不了呗，等你好了再练。长平大哥，我想求你件事儿。啥事儿？说吧。看在他不舒服的份上，若是不过分的话，都可以满足他。长平大哥，我想我娘了，我可不可以回家住上几日啊？回家？这丫头竟然想回家。虽说我每个月都能回家一趟，可都很久没有在家里住过了。左右我现在也练不了功，可不可以回家住上几日，等我好了再回来啊？长平没吱声，这回还真难为住了。主要是世子临走前再三交代他，一定要看住这丫头，别让她捅娄子。这若是让她回家，就看不了她了。长平大哥，你就让我回家住上几日呗。左右世子也不在，他不会知道的。我实在是太想家了。那行吧，你就回家住上几日，不过等好了记得给我抓紧回来。谢谢长平大哥。阿奴心中一喜，终于被他逮着机会了。我可先跟你说好啊，不能给我捅娄子。你放心吧，我绝对老老实实的。阿奴果断点头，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长平。长平大哥，那我可不可以把这几日的口粮给带走啊？不用别的，给我馒头就行。你回个家，我还得把吃的给你都带上。我家粮食不多，我怕回家挨饿。那行吧，一会儿我去看看厨房里还有多少。不着急，长平大哥，我打算明天早上再回去。你让厨房多给我蒸一些，一顿就按2个馒头算，给我准备5日的就行。那行啊，你回屋歇着吧。长平转身去了厨房，可把阿奴给高兴坏了。长平大哥，你真是太好了！开心的捂着肚子回了屋子。次日一早，吃过早饭之后，将随身之物包了一个小包袱，又塞到了肚子里，伪装成抱着汤婆子。正要出门，长平就拎着一个篓子过来。这是50个馒头，30个包子，足够你吃的了。谢谢长平大哥。阿奴笑得见牙不见眼。可说好了啊，5日以后抓紧给我回来，别跟我捅娄子。阿奴背上了篓子，捂着肚子上的小包袱，喜滋滋地出了门。一走出王府，就坐上了一辆牛车，直接奔着京城外去了。丫头，你这篓子里背的是啥啊？一同坐牛车的一个婆子抻着脖子往阿奴的篓子里看了看。没啥。阿奴又将肉包子上面的油纸盖了盖。哟，还挺邪乎的。那婆子撇了撇嘴，问我还不行了。阿奴也懒得搭理他，捂着肚子又往赶车的老汉身旁凑了凑。大叔，你晓得京城外哪座山上药材最多吗？药材？就是那种比较稀有的药材。那儿哪有啊？那稀罕的药材啊，都是长在没有人去的荒山野岭的，京城外咋可能有呢？为啥没有啊？那好药材都长在荒山野岭的悬崖峭壁上，京城外哪有那么高的山？咋能有呢？即便是有的话，也被这附近的人啊给采走了。哪能有好药材呢？阿奴皱起了眉头。头些日子我拉过一个去观云山采药的，不过那可是野山，豺狼虎豹也多，你一个丫头可去不得。那老汉一脸严肃地看向了阿奴，那观云山可不是一个丫头能去的地方。哦，那我知道了。阿奴点了点头，原来采药得去观云山啊，这名字怎么听着耳熟呢？好像在哪儿听过。正想着，老汉的牛车就停了下来。到地方了。
阿奴背着篓子在山上逛了1个多时辰，也没找到册子上的药材，这下泄气了。看来只能去关云山了，也不知道那个关云山离这多远，得怎么去呢？正想着，就听到身后传来了马蹄声，一回头，见一辆马车停在身边。小姑娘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刘四直直地盯着阿奴，老远就瞧着这丫头长得不赖，这离近了看，真是更带劲了。是啊，小姑娘，你这是去哪儿啊？刘三也是双眼冒着亮光，还没见过长得这么带劲的姑娘，若是弄回去给二当家，那得老高兴了。不去哪儿？阿奴扫了他们一眼，不认不识的就这么热情，指定没安啥好心眼子。小姑娘，这荒山野岭的你一个人可不安全，我们收你一程。是啊，山里的野兽还多着呢，可别冲出来把你给咬了。不用。阿奴扭过了头。小姑娘，你不用害怕，我们哥俩是好人，就是怕你被坏人给骗了。就是，我们要回关云山的，应该能少你挺长一段路呢。你们要去关云山？阿奴眼里一亮，要是那样的话，倒是可以考虑。是啊，我们是要去关云山的。刘三看了刘四一眼，看来有门儿。我也想去关云山，那车费是多少啊？哎呀，要啥钱呢？我们兄弟也不是跑车的，只是看你一个小姑娘不安全，想捎你一程。就是，要啥钱呢？快上来吧。刘三得意地看了刘四一眼，这丫头也太好骗了。成，那我就先谢谢你们了。阿奴抬腿就上了马车。来，快坐这儿。小姑娘，你去关云山干啥呀？刘三咧着嘴看向了阿奴。我去给我爷爷采药。采药？那你咋一个人去呢？我爷爷要病死了，家里缺几味药材，我得去关云山采回来。阿奴一脸平淡地扯着谎，老套他话干啥？当他傻似的。哦，那你家里除了你爷爷就没别人了？有啊，我大哥可厉害了，马上就要当官了。当官了？当啥官了？刘四紧张了起来。他们山寨明文规定，不能动官府和有权有势的家眷的。那我不知道，反正官老大了。那你爹是干啥的？我爹是做买卖的老板。阿奴看向了刘三，这话也没说错，他爹是车老板，卖柴火也应该算是生意的。老板？刘三又看了一眼刘四。小姑娘，你一个人出来没跟家里知会一声，那关云山离这可老远了。没有，要是让他们知道，就不会让我出来了。阿奴摇了摇头。二位大哥，你们去关云山干啥？也是采药吗？不是，我们是给人家送点货。刘四指了指身后的箱子，他们是负责每个月去京城收一次钱的。哦。哎，小姑娘，你家里还有什么人呢？刘三看向了阿奴，保险起见，还是问详细一些的好。我家的人可多了，好几百口子呢。好几百口子？兄弟俩相互对视了一眼，加快了赶车的速度。只要他的家人不追上来，别人就找不到他们头上。阿奴就像没看到他们眼神交流似的，背靠着箱子，手里抱着篓子，快点走更好，到时候好能早点到地方。一直到第二天清晨，就赶到了关云山。大哥，看来是没事了。刘四小声地看向了刘三，一个晚上都没有人追上来，看来这丫头的家人应该不知道她来这儿了。咱们走到哪儿了？阿奴一睁开眼睛，心里就忽悠一下，咋还睡着了呢？明明心里想着精神点，结果还是没挺住，睡了过去。哎，你醒了？刘三咧嘴一笑，咱这是走到哪儿了？这就是关云山了。刘四也咧嘴一笑，等一会儿把这丫头送给二当家，少不得他们兄弟俩的好处。这就是关云山了，那我就在这下车了，谢谢二位大哥。伸手就要去拿篓子，被刘三又给拦了下来。
走？到这儿了你还想走？啥意思啊？啥意思？啥意思不明摆着吗？你得跟我们兄弟俩走了。跟你俩走干啥？阿奴警惕地看着刘三和刘四。干啥？到了你就知道了。刘三伸手要来拉阿奴的胳膊，你给我滚犊子！阿奴侧身躲开了他的手，一脚就闷到他胸口窝子上，啊！直接就给踢飞了，还卡在了大树杈子上。三哥！刘四一愣，咬牙切齿地看向了阿奴。臭丫头，还有两下子！伸手也来拉阿奴的胳膊，结果也跟刘三一样，胸口也挨了阿奴一脚，直接奔着他三哥去了。啊！也卡在了刘三卡的那个大树杈子上，哥俩穿上了糖葫芦。阿奴看着，踹得还挺准的，伸手把篓子拿了过来，背在肩上进了林子。臭丫头，你等着！老四，别废话了，快叫人吧！哦。刘四点头，忙从怀里掏出了信号弹，瞬间在天空中炸响。娄玄义听到信号弹的声音，抬头一看，那信号弹不是自己人的，忙冲着身后的人招了招手。隐蔽！20几个人快速引入了草丛。很快，山寨的大门就打开了，上百人骑着马冲了出来。都给我快点，刘三他们一定是出事了。上百匹马呼啸着从娄玄义他们的面前冲了过去。世子，他们的装备也太好了。莫隐看向他们的背影，这马都要赶上军队里的战马了。娄玄义双眼微眯。世子，那咱们……莫隐的话还未说完，就听到了远处有动静，一行人又快速地引入了草丛。没用多久，那些骑马的土匪就又回来了，后面还跟着一辆马车。世子，看来方才他们是去接那马车了。莫隐指了指最后面那辆的马车。咱们去后山看看。前面的地形已经勘察完了，再去后山看看，尽量把周围的环境探清楚。是。一行人快速引入了林子，奔着山寨的后方去了。而此刻，阿奴也已经进了深山，一边吃着包子，一边做着记号。就见前面有一棵树，上面挂满了红色的果子。感觉那果子应该挺好吃的。摘了一个，试探性的咬了一口，紧接着就把整个果子塞到了嘴里。不但汁水足，还甜甜的，真是太好吃了。二话不说就开始摘起了果子。本来树就不大，再加上果子结得不密集，很快就全部都摘完了。除了肚子里塞得满满的，篓子里至少也得有4、5斤的样子。正打算背着篓子离开，就觉得身上一阵火热，咋这么热呢？正打算去河边洗把脸凉快凉快，身下就传来一阵温热，紧接着一股热流接着一股热流。坏了，赶忙钻进一旁的草丛，想着血流一会儿也就会停的，眼睛也有点模糊了。他能感觉到是因为失血过多的缘故，完了，要死在这儿了。晃了晃脑瓜子，感觉越来越看不清东西了，正想找个地方躺下，一回头就见篓子里落满了5颜6色的小鸟，正叽叽喳喳地咬着篓子里的果子。你们也欺负我！气得一巴掌就甩了过去，结果手里还抓到了2只，直接将那2只给摔死了。抓了把柴，生上了火，将2只鸟丢了进去。小鸟不大，很快就烧好了，剥开了鸟皮，吃起了鸟肉。虽说肉不多，但这个味道还是挺不错的。有心想再抓几只来烤，但已经没有能力了。望着眼前模模糊糊的一切，眼皮子一闭，晕了过去。等再次睁开眼睛时，日头已经升起了老高了。左右看了看，他竟然还活着，以为这次得死了呢。感觉了一下，好像血不流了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又看向了篓子上站着的那些小鸟，难道是吃那鸟肉吃的？一定是那么回事，看来那鸟还真是个宝贝。没一会儿就抓了20-30只，摔死之后装进了篓子里。瞧着那些鸟都飞远了，这才站了起来，
这才背着篓子继续赶路。边走边寻找草药，2日了也没找到一种想要的药材，难道这里也没有？正想着，就听到前面有动静，好奇地凑了过去，扒开草丛一看，当时傻了眼，见2只通体黝黑的大家伙正在那儿做着羞羞的动作。当瞧见了他们那怪异的长相之后，阿奴吓得倒退了好几步。我去，那啥玩意儿！正要掉头跑，脚下的步子又停了下来。他看向了那俩怪物身后的那根藤蔓，眼里顿时冒出了亮光。啊，续命藤！那2只大怪物就冲着他呲起了牙，还发出了瘆人的低吼声，还同时都奔着他来了。我就是想要那棵草药，没想打扰你们。可2个畜生怎么可能听明白他的话，还以为要攻击他们，愤怒地低吼了一声，直接就冲了过来。阿奴吓得掉头就跑，本以为跑一会儿就能把那2只怪物给甩掉了，结果那2只怪物就好像跟他有深仇大恨似的，在后面紧追不舍，追得阿奴可林子跑不说，连脚下的路都没有时间看了，一个不察，一脚踩空，直接掉进了一个山洞里。阿奴只觉得一阵强烈的失重感，紧接着屁股就是一阵火辣辣的疼，龇牙咧嘴的从地上爬了起来，又四处看了看，这里竟然还有这么大的一个山洞。正想爬上来，一回头就见山洞里亮亮的。哎，那山洞咋能那么亮呢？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跑了过去。等来到跟前，还真是被眼前的一幕给惊艳到了。好美呀，各种各样的花开得正艳，都是他没见过的，花香味儿钻进了鼻腔，真的是太香了。没想到还有这么好看的地方，这应该就是人间仙境了吧。正想着，就被前面一株黑色的花给吸引了过去。啊，是毒花！我终于找到了。正想把是毒花摘下来，结果再看到前面那些宽叶子草之后，又愣住了，赶忙拿出册子比对了一下，是回春叶，真的是回春叶，竟然又找到了一种。拿着册子开始在附近寻找了起来。这一找不得了，不但薛神医让他赔的那些草药都找到了，就连后面那10几种竟然也看到了。这下已经不能用开心来形容了，兴奋地跳了起来。找到了，我都找到了！开心地撒起了花来。这册子上面的草药竟然都有，一样都不落。这回也不用犹豫了，放下篓子就开始采了起来。不但把要赔给薛神医的草药都采了下来，就连后面那10几种也都采了。听那老爷子的意思，这上面的药都应该挺珍贵的，那就都采回去。若是能多卖些银子，那这趟来就更值了。真是越想越高兴，越高兴手上的动作也就越快。但凡是这册子上有的药材，一律采。等把所有的药材采完之后，不但篓子里装满了，上面还堆了一大捆。吃饱喝足之后，又按原路返回，就差那个续命藤了，得爬上去采下来。估摸着那俩怪兽应该走远了。经过了几日的详细勘察，娄玄义他们终于了解了关云山具体的地形。世子，这关云山的大当家该不会也是当过兵的吧？莫隐望着眼前的山寨，惊叹不已。有可。娄玄义的话还未说出口，就察觉到了不对劲儿。隐蔽。 20几个人纵身一跃，刚一跳到树上，密密麻麻的箭矢就朝这边飞了过来。紧接着，上百个手拿弓箭的人朝这边走了过来，为首的正是刘三和刘四兄弟2个。三哥，我看你是太大惊小怪了。刘四往林子里看了一眼，刘三没吱声，总感觉这边像是有动静似的，往林子里看了一阵，又将手里的弓拉满，朝着林子射了过去。没听到什么动静，这才打消了心中疑虑。走。上百人呼啦啦的离开了。见他们走之后，莫隐急切地跳到娄玄义身旁。世子，你怎么不躲呢？明明世子可以躲过那一箭的，却是硬生生挺了下来，也不知伤得重不重。你以为他们就只有那些人过来了吗？娄玄义咬了咬牙。世子，你没事吧？莫隐看着世子肩膀上的箭，虽不是要害，但瞧着也不轻。这箭上有毒。
娄玄义一咬牙，将剑拔了下来。瞧着剑尖上的黑血，这明显是淬了毒的。听他这么一说，其他人也紧张了起来，解他衣服的解衣服，拿解毒丸的拿解毒丸，快速的帮着包扎了起来。世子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莫隐担忧的望着他。我没事。世子，那咱们就赶紧下山吧。我们暂时还不能走。娄玄义也往山上看了一眼。我要是没猜错的话，他们还会巡查的。那我就弄点吃的吧。老九来到跟前。不行，他们会发现的。娄玄义摇头。那我们……莫隐的话还未说完，就听到了身后的林子里有动静。众人纷纷回头，相互之间递了个眼色，再次纵身一跃，都跳到了树上，直直地盯着前面的林子里。就见一道弱小的身影，扛着2个比他身形大了好几倍的大家伙，正脚步轻快地朝这边走了过来。阿奴这会儿正一边走一边摸着眼皮，这咋老跳呢？感觉像是要出事儿似的。阿奴，莫隐吃惊地瞪大了眼珠子，听到有人叫自己，阿奴猛地抬头，左右看了看，咋好像听见有人叫自己了呢？正想着，就见几十道人影从树上落了下来，吓得肩膀上木头直接就扔了。你们……话还未说出口，就见到了娄玄义那张阴沉的脸。是我……话还未说出口，就被娄玄义捂住了嘴巴。闭嘴！瞅着阿奴要着急说话，莫隐忙冲他做了一个噤声的动作。阿奴，你小点声，这里不安全的。阿奴疯狂点头，娄玄义这才松开了他的嘴巴。你怎么上这儿来了？那脸别提多冷了，做梦都没想到他竟然会来这里。世子，我是来这采药的。阿奴的声音压得低低的。采什么药？世子，你忘了吗？我不是欠薛神医饥荒的吗？就是来这里给他采药的。谁让你来的？来多久了？娄玄一的脸黑得如锅底。是我自己要来的，有几日了吧？阿奴掰了掰手指头，过懵了，也忘了来几天了。娄玄义愤怒至极，都来了几日了，难不成他来的时候这丫头就跟过来了？正想着，就听到了老九惊讶的声音：这是啥玩意儿？老九踹了踹2头凶兽，从未见过这种东西，不知道是啥。哦，这是我在林子里打的。我瞅着皮毛挺好的，应该能卖上钱，就把他们给带过来了。这都是你打的？老九指着2头凶兽，震惊地望着阿奴。啊，是我打死的。你别看他们瞅着个头挺大的，其实没那么凶，我一拳就打死一个，一共就打了2拳。谁让你来的？娄玄义瞪着阿奴。我是自己偷跑出来的，世子，我错了。世子，我偷跑出来，长平大哥不知道，你要罚就罚我一个人吧。可别再因为自己再把长平大哥给连累了。等回去再给你们算账。娄玄义又瞪他一眼。世子，真是跟长平大哥真……阿奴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见娄玄义包扎的伤口。他们，世子，你受伤了。难怪瞅着有点不大对劲儿呢。娄玄义没吱声，明显是懒得搭理他。阿奴，你知不知晓这地方有多凶险？怎么可以一个人跑这里来呢？莫言指了指眼前的林子。我不是想着赶紧把饥荒还上吗？要过了3个月，那老爷子就得管我要1万两银子了。我现如今还欠世子5000两银子呢，哪有钱给他呀？那你也不该偷偷来这里的，万一遇到危险怎么办？我知道错了。行了，你也赶紧找棵树休息吧。他指了指眼前的那些大树，眼下不是说这话的地方，只能等回去再说了。哦，阿奴点头，正打算找棵树休息，可瞧着应该是到了吃晚饭的时候了。放下了背上的篓子，从里面拿出一个馒头出来，正要咬上一口，就见莫隐他们直勾勾盯着他看呢。咋的了？阿奴，
你还有吃的吗？老九舔了舔干巴巴的嘴唇子，有啊。阿奴又伸手拿出了一个，被老九一把就抢了过去，正要咬上一口，但嘴又闭上了。还有吗？又看了一眼世子，若是没有了，这个馒头就留给世子吃。有啊。阿奴又掏出一个馒头，老九迫不及待地拿着过去，递到了娄玄义面前。世子，给你。瞧着老九递过来的馒头，娄玄义没好眼神地看向了阿奴。你还有吗？那么多人呢，就这2个馒头怎么能够啊？有啊。有你就赶紧拿出来，我们已经整整1日没吃东西了。莫言也来到跟前。啊，那么久没吃东西了？阿奴忙将手伸进了篓子里，拿出一个大号的油纸包，给。好。莫言赶忙接到手里，打开油纸包，看到里面有10来个馒头，这要分给大家伙一个。阿奴就又从篓子里拿出了一个油纸包，给。莫言又接在手里，打开里面还是10来个馒头，这下每个人能分2个了，终于不用饿肚子了。这要分给大家伙，阿奴就又拿出一个油纸包，给。莫隐这回懵了，他看了看手里的2个大油纸包，又看了看阿奴手里的。你到底有多少？我这里就还有1个了。阿奴又从里面掏出一个油纸包。你怎么带了这么多馒头？老九也诧异地望着他手里的馒头，这些都是长平大哥给我的。你不是偷跑出来的吗？娄玄义瞪着阿奴。世子，我来这里长平大哥真不知道。是这么回事，我来小日子了，骗他想回家住些日子，长平大哥心疼我就答应了，临走时还把我这些日子的口粮也带上了。你长平大哥还真心疼你。娄玄义看着他手里的油纸包，这么多天了，竟然还剩下这么多，一看世子真是又不乐意了。阿奴又从篓子里拿出2个烧好的鸟来。世子，你要不要尝尝这个？可好吃了，吃完浑身都可舒坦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鸟肉，可好吃了，你尝尝。要不是自己犯了错误，他都舍不得给别人吃。娄玄义想说不吃的，可一看阿奴这么宝贝，还是伸手拿了过来，嫌弃的用手擦了擦，撕了一块肉放到嘴里。你还别说，这味道还真不错。是不是很好吃？我没骗你吧？娄玄义没吱声，但还是把鸟肉接过去吃了。一看世子没拒绝，阿奴又掏出来一只，正要递给他，就被娄玄义给阻止了。不用了。娄玄义摸了摸自己胸口窝，怎么感觉这么不舒服呢？世子，你咋的了？阿奴也看出来了，咋感觉世子好像哪儿不得劲儿呢？你确定吃完这东西浑身舒坦？他看向阿奴，感觉吃完这东西浑身都不舒服，他该不是在骗自己吧？那真的，我吃完浑身可得劲儿了，就连血都止住了。止血？娄玄义诧异地望着阿奴。就是我之前……阿奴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被娄玄义的模样给吓到了。世子，你咋还上霜了呢？阿奴震惊地指着娄玄义脸上的白霜。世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这么热的天，世子怎么感觉像是在冰窖里刚出来似的？我感觉好冷，那鸟肉一定有问题。娄玄义浑身都在颤抖。阿奴，你给世子吃了什么？莫眼焦急地看向阿奴。我就是给他吃了几个鸟肉，可那肉我自己也吃过的呀。阿奴也害怕了。世子，你没事吧？莫眼他们担忧地望着世子，瞧着他一身的寒霜，着实是让人担忧。我冷得厉害。娄玄义抖得连话都说不出来。要不我生点火吧？老九看向了娄玄义，世子冷成这个样子，若是不生火的话，真怕他冻坏了。不行。娄玄义摇头，若是这会儿生火，那肯定会把那些土匪给引过来的。阿奴也是急得不行，无意间扫到了篓子，顿时眼里一亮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有这个，赶忙将手伸到了篓子里，抓了一把红果子。
世子，你吃点这个，这个吃完了浑身就会热起来的。你确定？感觉它这里没有好东西似的。我确定，你相信我，这个吃完身子一定会热的。阿奴果断点头。周玄义还是拿起了一个红果子，颤抖地放到嘴里。先不说这东西能不能有效果，但这味道还是挺不错的，入口香甜还爽口。这一个果子吃下去，似乎真的感觉到一丝暖流，便又拿起了一个放到了嘴里，紧接着就左一个右一个的吃了起来，一把很快就吃没了。我没骗你吧？当时我吃了这东西就觉得浑身热的不行，身上的血差点没流干了。什么？血流干了？莫隐直直地盯着阿奴，心里有一种不好的预感。就是我当时吃了这个红果子就开始大流血，幸好吃了这鸟肉才给止住的。次日一早，咱们一会儿就顺着这条路下山。娄玄义一边吃着馒头，一边指着下山的方向。莫隐他们点头，瞧着阿奴将那2只凶兽弄了下来。娄玄义的眉头皱了起来。你还真要带他们回去？我要带回去，没准儿还能卖上几两银子呢。阿奴点头。阿奴，那一会儿我们帮你抬着吧。莫隐看向了他，他们这么多大男人，怎么可能让他一个小丫头一个人扛呢？让他自己扛。娄玄义看向了阿奴，之前看他扛得挺轻松的，那就让他自己扛，就当是练功了。我自己扛。阿奴点头。这东西是他打的，卖钱也给他自己，咋好意思让人家帮他扛呢？吃完馒头之后，大家准备下山，阿奴就捂住了眼珠子。哎妈，我这眼皮咋老跳呢？都多久没跳过了，这咋突然间跳得这么厉害呢？见大家伙要下山，立马拉住了娄玄义。世子，你们等一下，我还是卜一卦吧。随手从兜里掏出了3个铜板，闭着眼睛鼓捣了起来，而后将手里的铜板一扔，当看到卦象之后，瞬间瞪大了眼珠子。哎妈，大凶！世子，咱不能走这条路了。那我们该走哪边？娄玄义蹙眉。你等一下。阿奴又将铜板拾了起来，闭着眼睛碎碎叨叨的默念了一阵子，又把铜板丢了出去。生门在这边，走这边应该可以。世子，要不咱就走这边吧。莫隐也指向了阿奴手指的方向。尽管阿奴干别的不靠谱，但这卜卦这一点还是有点准度的。娄玄义点头，他心里也是这么想的。那咱们就走这边。背上了篓子，又挑起2头凶兽。要不还是我们帮你抬着吧。莫隐来到跟前，尽管世子想训练他，可这毕竟不是在家里头，这么多男人瞧着他一个人挑这么重的东西，还是有点于心不忍的。他自己的东西，让他自己挑。娄玄义纵身一跃，冲到了前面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可以的。瞧着阿奴跑的脚都不沾地了，莫隐震惊的眼珠子瞪得老大。跑得这么快，不是不会用轻功吗？听到后面有动静，娄玄义回头，见阿奴正扛着那2个大家伙跟了上来，满意的翘起了嘴角。不逼他不行，这不就会用轻功了？正想着，就听到了远处的嘈杂声。再给老子搜一遍，都看仔细了。阿奴一来到跟前，就见世子正面色凝重地看着远方，也抻着脖子看了过去。世子，你看啥呢？你那个内功是白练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。没白练啊，你看我不是跑得挺快的吗？阿奴指了指身后跟过来的莫隐他们。你就这点出息啊？娄玄义转过身，压了压上扬的嘴角。没出息，这就满足了？那咋的？反正我觉得我可厉害了。阿奴不服气地梗着脖子，见他们都探头往远处张望，又抻着脖子望了过去。你们都看啥呢？你不会自己听吗？娄玄义又白了他一眼，那么明显的动静竟然没听到。自己听？阿奴一愣，立马竖着耳朵听了起来，结果脚尖都立起来了，也没听到啥动静，又回头看向了莫隐。你听到啥了？阿奴，这次多亏了你啊，咱们躲过一劫，
莫野笑着看向了阿奴，啥意思啊？方才那边动静至少也有上百人，若是咱们走那条路下山的话，估计这会儿应该跟他们正血拼呢。真的？信我的对了吧？阿奴得意的咧嘴笑了。此地不宜久留，咱们赶紧走。娄玄义看向了众人。好。众人点头，快速的冲向了山下。就这么你追我赶的，终于进了京城。为了避免府中人问这问那的，他们是从后门回的院子。长平这会儿正在院子里比比划划的指挥着众人干活，就见世子他们回来了。世子，你们回。话说到一半，就瞧见他身后站着的阿奴，当时就是一愣。阿奴，你也回来了？长平大哥，对不起。阿奴愧疚地看向了长平。你是不是又惹啥祸了？一看他这怂样，肯定是又惹祸了。也不算闯祸吧。阿奴偷偷地扫了一眼娄玄义，瞧着世子黑沉的脸，长平的一颗心提到了嗓子眼。粗糙，你到底又惹啥祸了？把世子气成这个样子。没惹啥祸，我就是骗了你。其实我没回家，是去观云山了。去观云啥？你也去观云山了？长平震惊地瞪大了眼珠子。我这不是欠人饥荒吗？就去观云山采药了。对不起，长平大哥，我不是故意骗你的。长平一愣，立马给娄玄义跪下了。是奴才失职，还请世子责罚。自己去领50板子。娄玄义的声音冷得吓人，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真是越来越废物了。是。长平点头，站起身正要去领板子，就被阿奴给拽住了。世子，这事跟长平大哥没关系，你要罚就罚我吧。你松开我！长平不满地瞪着阿奴，隔几日要不霍霍他一次，像是缺点啥似的。上辈子真是欠了他的。不行，我不能让你受罚。阿奴跑到娄玄义面前。世子，这事跟长平大哥没关系，是我骗他的，他啥也不知道。你罚他就不对劲儿了。要罚就罚我吧，咋罚我都行，我都听着。瞧着挡在面前的阿奴，娄玄义气得直接将他推到了一旁，大步流星地进了屋子。世子，你要罚你就罚我吧。阿奴又追进了屋子。娄玄义就像没听到似的，端起茶壶给自己倒了一杯茶水喝。瞧着世子跟聋了似的，阿奴急得直跺脚。世子，你罚我吧，这都是我自己的错。娄玄义还是没吱声，就跟没听到一样。听到院子里打板子的声音，阿奴急得跑了出去，见长平正趴在长椅上挨板子，红着眼睛冲了过去。不准打他！一冲到跟前就趴到他身上。你们要打就打我吧。阿奴，长平他们犯了失责之过，挨罚也是应当的。莫野来到跟前。不行，长平大哥他根本就没有错，你们不能打他，要打你就打我。两个家丁放下了手里的板子，伸手阿奴还是一脸的倔强。瞧着阿奴那么护着长平，娄玄义是彻底怒了。你给我起开！我不，长平大哥他没有错，你们不能打他。今日无论如何，他也不能让长平大哥替自己挨罚。你是主子，我是主子。娄玄义气得咬牙，若不是看他来了小日子，早一起罚了。你是主子，但也不能不讲理啊。我不讲理？娄玄义都被气笑了，
竟然说他不讲理。啊，这事本来就是我的错，跟长平大哥都没关系，他啥也不知道，你为啥要罚他？再说了，我去关云山也不是没有好处的，若是没有长平大哥给我拿的那些干粮，你们早饿懵了。还有，若不是我卜了一卦，你们也不能这么顺利的回来。我不图要赏钱，就希望别惩罚长平大哥了。那干粮本来就是我的，难不成我还要感谢你们不成？世子，这话你就说的不对了。那干粮虽说是府里的，那也是我这几日的口粮啊，已经不能算是你的了，应该是我的。是我将自己的口粮省下来留给你们吃了，我也不图你们领我的情，就希望别惩罚长平大哥就行。好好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我就罚你。你给我跪下！娄玄义都被气懵了。成，你咋罚我都成，这事本来就是我的错，你就是打折我胳膊打折我腿我都认了，但是不能罚长平大哥。娄玄义的腔子都要被气炸了，一回头就见长平正鬼鬼祟祟地偷看着他。世子被阿奴怼得没话了。滚！这回满意了？是。你就在这跪着，我不让你起，不许起来。娄玄义瞪着阿奴，转身气呼呼地回了屋子。既然这么讲义气，那就让他一直在那跪着。瞧着世子气呼呼回了屋子，阿奴冲着长平咧嘴一笑：“哎，长平大哥，这回你不用挨罚了。”嘿。哎呦，祖宗，你咋还能笑得出来呢？长平咧着苦瓜脸：“没事，我挨罚是应该的，只要你不挨罚就成。”瞧着这丫头没心没肺的，长平也真是无语了，看了一眼她的膝盖，转身就进了屋子。等再出来时，手里拿了一个软垫出来。垫上这个。这石头这么硬，跪久了膝盖不得跪破了。谢谢长平大哥。阿奴忙将垫子垫在了下面，这下还真不硌得慌了。娄玄义正在屋子里气呼呼地坐着，就见长平的脑瓜子鬼鬼祟祟地探了下来。看什么看？世子，该用晚膳了，撤下去。气都快要气饱了，哪里还能吃得下东西？世子息怒，您别气坏了身子，还是吃一点吧。小林子，我的饭一会儿帮我端到这儿来。你不挨罚的吗？小林子看向了阿奴。挨罚了咋了？世子也没说不让我吃东西啊。娄玄义在屋里听得更生气了，心真够大的，自己都快被他给气饱了，他竟然还能吃得下东西呢。瞧着眼前的饭菜，连他都能吃得下东西，自己凭什么不吃啊？犯错的也不是他。拿起筷子暴力地吃了起来。哎呦，这儿犯错误了。薛神医背着药箱子走进了院子。要你管？阿奴狠狠瞪了他一眼。这心可够大的啊，都挨罚了还能吃得下去饭呢。他指了指阿奴的饭碗子。我愿意，你管得着吗？阿奴又冲他翻了一个大白眼。薛神医，世子在里面等着你呢。莫隐笑着走了出来。好。薛神医挺了挺腰板，得意地看了一眼阿奴，大不流星地走进了屋子。切，有啥好嘚瑟的？阿奴冲着他狠狠地瞪了一眼，又大口地吃起了饭。哎，这是怎么个情况？薛神医看着娄玄义，又冲着外面抬了抬下巴。娄玄义没吱声，直接将手伸了过去，明显是不想跟他们聊这个话题。老爷子，你给我们世子瞧瞧，看他身子有没有什么异样。哦。薛神医也没多问，放下药箱坐了下来，将手搭在娄玄义手腕上，当时就是一愣。你都吃什么了？他震惊地望着娄玄义，不知道这小子吃了什么东西，竟然让脉搏跳动得这么有力，比起以前强了可不止1倍啊！怎么了？难不成自己身体真的出了什么问题？我问你都吃什么了？我吃了一种不知名的果子，一种不知名的鸟肉。果子？鸟肉？那是什么样的？薛神医双眼冒着亮光。那果子这么大，红红的，那鸟不知是什么样子的，
不过阿奴知晓，都是他弄的。莫隐冲着院子抬了抬下巴，听他这么一说，薛神医一阵风似的冲了出去，来到阿奴跟前，迫不及待地看向了他。哎，你那红果子和鸟还有吗？没有了。就他这么气人的，有也不告诉他。不是我跟你要，是你们世子跟你要。薛神医指了指身后的屋子，看来他说话不好使，只有把那小子给搬出来了。世子要的，那我要。那赶紧拿出来呀！拿不了。为啥呀？薛神医都要急冒烟了，这臭丫头就是故意的。你没看着我罚跪了吗？动不了。还说是世子要的，唬谁呢？急成这个样子，分明就是他想看的。你，薛神医气的胡子都要翘起来了。这臭丫头是非要跟自己杠到底了，转身又回到了屋子。你去上那丫头那儿，把那东西给我拿过来看看。他看向了娄玄义，瞅人意思他说话不好使，只能让这小子说话了。去，让他把那个东西拿过来。他看向了莫隐。是。莫隐笑着走了出去，冲着阿奴招了招手。阿奴，世子让你把那果子和鸟肉拿过来。哦。阿奴这才爬了起来，回了自己屋子，将篓子背了过来，来到娄玄义跟前又跪下。瞧见了篓子里的药材之后，薛神医瞬间瞪大了眼睛。哎呀，续命藤！正要冲过去拿过来瞧瞧，看看是不是续命藤，结果就被阿奴侧身给躲过去了。急啥？阿奴又白了他一眼，这才将手伸进了篓子里，摸了半天，抓出了一把红果子和一只鸟出来。给你。见他直勾勾地盯着自己篓子，阿奴语气也不耐烦了。你不是要看吗？这会儿我不看了，老直勾勾地盯着他篓子干啥？哦。薛神医回神，当他瞧见了阿奴手里的红果子和鸟之后，再次震惊地瞪大了眼珠子。这……薛神医激动地一把夺了过来，仔细地看了又看。没错，真的是啊！真的是啥呀？阿奴好奇地看着薛神医，把这老爷子激动成这个样子，感觉这东西像是啥好东西似的。这是祝融果，是大热的药香；这是紫离玄雀，是止阴止寒的药香。薛神医晃了晃手里的红果子和死鸟。这东西我只在古书上见过，没想到真有啊！那吃了它会咋样啊？阿奴也紧张了起来。吃了这个会浑身燥热，如果底子差的话会爆体而亡。吃了这个会如坠冰窖，周身泛起寒霜，不过半个时辰就会被冻成一座冰雕的。但若是同时吃它们两个，就会形成相互克制的作用。若是这量掌握的好的话，对身体还有意想不到的好处呢。那你帮我看看我没事吧？这玩意儿我吃老多了。阿奴赶忙将手脖子伸了过去，薛神医将手搭在他脉窝上，好一阵儿才拿了下来。幸好你这丫头都没少吃，死不了。哦，那就好。阿奴松了口气，吓死他了，没事就好，往后真不能啥东西都乱吃了。哎，让我看看你那里还有啥。薛神医指着阿奴身后的篓子，你不用看了，我今儿就把饥荒还给你。瞧着他拿出来的那些药材，把薛神医都看傻眼了。没错，都是他要找的药材，这丫头居然真的都找到了。当着大家伙的面，我把欠你的都还清了，往后你可不能再找我要了。说完就将其他的药材装到篓子里，被薛神医又给拦住了。哎，等一下！一把就将他手里的一朵白莲花夺了过来。这是凝血莲，你是在哪儿找到这些的？他苦苦寻找了几十年也没找到这些，我是在关云山采的。这些你给我吧。这可都是世上难找的好药材，必须得留下。不行，我还留。阿奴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被薛神医给打断了。
我给你钱。给钱？那行，你给我多少钱啊？我给你薛神医想说给1万两银子，结果话还没说完，娄玄义就剧烈的咳嗽了起来。娄玄义一边咳嗽一边给薛神医使眼色。若是给他钱给多了，那欠自己那5000两银子不就还上了吗？薛神医一愣，但很快就明白了。你说你要多少银子？阿奴正想说怎么着也得给个5两银子，结果话还未开口，常平也剧烈的咳嗽了起来。他也是一边咳嗽一边给阿奴使眼色。我想听听你能给我多少钱，我同意的话就卖，不满意的话就不卖。丫头，你看这样成不成？这钱我就不给你了。那不行，阿奴直接回绝。急什么？你先听我说呀。薛神医瞪了他一眼，属猴子的，不等人家说完话就急了。我才不听你说呢，反正不给钱就不成。你看你就不能等我说完呢？我还有好事呢。啥好事？这些药材啊，总共也卖不了多少钱。我是这么想的，就不给你钱了。往后你不管是看病还是吃药，在我这儿全都免费，我一个铜板都不收你的。只要我活着，就一直兑现这个承诺。你看咋样？那可不行。常平松了口气，还行，这丫头还没傻到家。为啥不行啊？我从小到大就没生过啥病，根本就不用吃啥药。要照你这么说，我这些药岂不都是等于白给你了？瞎说，人吃五谷杂粮哪有没有病的？你这会儿是年轻，不需要看病。你看他上了年纪的，哪个不是药罐子？到时候指不定吃过多少药呢。那我也不同意。阿奴摇头。丫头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这药都是千金难求啊。不信你问问他们，过了这村可就没这店了。真的吗？阿奴看向了莫言。世子就不问了，人家正生气呢。没错，薛神医的药很厉害的。莫言笑着点头。那有多厉害？阿奴又看了一眼薛神医，一看阿奴这就是不相信，老爷子也来了脾气，气呼呼地指着莫言。哎呀，你再跟他细说说。竟敢小瞧他。老爷子的医术确实挺厉害的，只要有一口气在，他就能给人救回来。当年在战场上，不知有多少踏进鬼门关的将士们都被老爷子给救了回来。在医术方面，他对老爷子是佩服的五体投地的。阿奴又看了一眼薛神医。要不这样吧，就像你说的，这钱我可以不要了，往后若是有啥病啥的就去你那儿看，不过我一个人可不行。啥意思？薛神医懵逼地看着阿奴，就是光我一个人去你那儿看病不行，得多些人。除了我爹、我娘、我弟、我妹之外，还有世子、长平大哥、莫言，反正只要是我领过去的，你都得免费给瞧了。嘿，你可真能占便宜，你当我这一诊啊？薛神医翻了一个大白眼。你看你这话说的好像我逼你似的，不同意就拉倒呗，那这事儿就算我没说。哎，你急什么？有话咱好商量嘛。赶忙将篓子夺了过来。能不同意吗？这里任何一株药材拿出来都是价值连城，他只不过是想端着点而已。商量啥？没商量。你若是不答应的话就算了。哎，成，那我就认赔了，这事我答应了。他看了一眼面前的这些药材，嘴角都要控制不住了。这丫头还真是他的福星，这下不但能配置回魂丹，还能配置更高级的了。一回头就见常平急得要说话，一眼珠子瞪了过去，要把这好事给他搅了，跟他没完。常平急得嗓子眼冒烟，这傻丫头咋能同意呢？这里任何一株药材那可都是价值连城的。成，那咱得立个字据，免得你日后打赖了。我是那人吗？你是。阿奴点头。好，那就立字据。好，长平大哥，那你帮我写吧。
哦，好。长平还想再说些什么，可一对上老爷子那恨不得吃了他的眼神儿，还是把话给咽了回去。完了，这丫头这回可赔大发了。看着手里的字据，阿奴开心的不行。长平大哥，往后咱们生病吃药就都不用花钱了。哦，那我谢谢你了。长平勉强的扯了扯嘴角，这傻丫头又让人给糊弄了。娄玄义压了压上扬的嘴角。对了，有2个东西，还麻烦您老帮着看看。老爷子见多识广，没准儿能认得那2头凶兽。什么东西啊？薛神医一脸好奇，还有这小子不认得的东西？是2头凶兽，是阿诺在观云山打的。凶兽搁哪儿呢？老爷子立马来了精神头。您稍等，我让人抬过来。莫隐走了出去，没一会儿就让人将那2头凶兽抬了进来。哎呀，黑枭，真是黑枭啊！啥是黑枭？黑枭是古书上记载的一种上古凶兽，不但凶猛，而且通身是宝贝，连皮毛都可以入药的。凶猛？阿奴眨了眨眼，这玩意儿也不凶猛啊，他一拳就给打死了。那这么说，这玩意儿应该挺值钱的了。也不一定。薛神医意味深长地看了娄玄义一眼，这可是无价之宝，但他不能说实话。你这是啥话？阿奴皱起了眉头。哎呀，就是这东西很是稀有，但一般人都不认得，就连我也只是在古书上见过。说是这东西可以入药，但真正能不能入药，有什么效果，我也不知晓。意思就是这玩意儿除了你认识，别人都不认得了呗？可以这么说。那就是说，除了能卖给你，卖给别人也不能要呗？也可以这么说。那你能给我多少钱呢？阿奴看着薛神医，感觉这老爷子挺稀罕这玩意儿的，钱给少了他可不干。这东西虽稀有，但我也没弄过，若是钱太贵就不值得了。长平着急地盯着阿奴，可千万别答应，要不然又中了这老爷子的圈套了。见了长平大哥一个劲儿地冲自己挤眼睛，阿奴也看明白了。哦，那就算了，这玩意儿我拿回去给我爹娘他们做成腊肉，能吃上好一阵子呢。当他傻似的，别想压他的价。做腊肉？反正也卖不了几个钱，那就拿回家做腊肉吃，要不然买1斤肉还得20几个铜板呢。说着就装模作样的要扛走，被老爷子又拦住了。那这样吧，我就当猪肉买了，给你20个铜板1斤，怎么样？我也是看你弄回来不容易，若是换成别人，我顶多就给10个铜板1斤，还不一定要呢。阿奴心中一喜，这么值钱的吗？正想答应下来，就见长平一个劲儿的冲他挤眼睛，他又犹豫了。长平大哥这是想让自己再多要一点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就同意了。不过我有个条件。啥条件？薛神医强压着心中的狂喜，这丫头也太好糊弄了。肉卖给你可以，但这身皮毛我得留下。那哪行啊，哪有卖肉不连着皮毛一起卖的？这皮毛我留着有用，你要不买就拉倒。阿奴装模作样的要扛走，被老爷子又给拦了下来。这皮毛可以不溜秋的，你个丫头片子要这个干啥呀？我有用。你有啥用？这皮毛你一个丫头用不上啊。这皮毛我是要送给世子的，可以给他做一个披风呢。阿奴稀罕的摸了摸。给我的？娄玄义一愣，还真被阿奴这话给意外到了。我想把这皮毛送给世子做披风，一定能老好看了。你确定是送给我的？娄玄义还是有点不大相信。就是送给您的。阿奴又点了点头。不送咋整？要不然老掐半拉眼珠子看不上他。哪有皮毛分着卖的？再说世子也不缺披肩呢。他还想用这皮毛入药呢。你怎知我不缺？
娄玄义不满地瞪着薛神医，占了这么大便宜还不知足，竟然还想跟他抢那2张皮子。阿奴好不容易大方一回，他怎么可能放弃呢？那薛神医还想再说点什么，就对上了娄玄义警告的眼神，这才算是息了心思。好，那皮毛我就不要了。语气别提多不情愿了。那成，长平大哥，你帮我过一下秤吧。阿奴看着那2只凶兽。好。长平叹了口气，本应该是无价之宝，结果20个铜板1斤给卖了，真是心疼死了。让人将2头黑枭抬了出去，很快就称完了。1头400斤，8两银子，2头一共是16两银子。1头400斤，那么正好的吗？好，是351斤，4舍5入就是400斤了。长平慵懒地回了一句：“你家4舍5入这么入的？”薛神医不满地瞪着长平：“那您说怎么说？人家这可是上古神兽，你按猪肉的价格给人家，这个便宜让……行，就按你说的。”瞧着这丫头乐得跟个傻子似的，薛神医也高兴得不行。哎，对了，丫头，你跟我说说，这些东西你都是哪儿弄的呀？这个说来可就话长了。其实当时我没想去关云山的，就想去城外的山里面采的，可去了啥也没采着，我才去的关云山。结果半道还搭了一个土匪的车。阿奴就把怎么去的关云山和进了关云山之后都发生了些什么，详细的跟大家讲了一遍。瞧着他们都是吃惊不已的样子，阿奴得意的扬了扬下巴：“吓人吧？不过我运气好，不但活着回来了，而且还没受伤呢。”一回头就见世子正不满地瞪着他，立马紧张了起来：“世子，你咋的了？也没惹乎到他呀，咋瞅着不高兴了呢？”娄玄义无语，怎么能有这么蠢的人呢？图便宜竟然连土匪的车都敢坐，还睡着了，真是蠢到家了。越看他越生气，起身站了起来：“出去给我跪着，我不让你起来，你不许给我起来。”哦，阿奴一脸懵逼，这咋又不高兴了呢？赶紧出去跪着吧。薛神医得意地望着阿奴，那小子是真在乎这丫头，要不然也不能生这么大气。我乐意。阿奴瞪着薛神医，就不愿看他这副幸灾乐祸的样子，好像得了多大便宜似的。长平大哥，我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赚这么多银子呢。阿奴开心地拍了拍自己的钱袋子。哼，是吗？长平咧了咧嘴，那么多宝贝只花了16两银子，竟然还把他高兴成这个样子。这么老多钱，即便我赎身还能再剩下6两呢。啥？赎身？你要……长平话还没说完，一道人影就冲到了面前。你休想！娄玄义愤怒地盯着阿奴。世子。阿奴吓了一跳，世子怎么跟精神不正常似的，突然间就跑出来，这太吓人了。我告诉你，自打你来我府中第1日起，你就注定永远是我府里的人。你生是我的人，死是我的鬼，这辈子别想离开我，少动那不该有的心思。我没动不该有的心思啊。那你方才说什么赎身？我就是顺嘴一说呀。阿奴懵逼地看着娄玄义，说也不行，往后这话也不许说。娄玄义又狠狠地瞪了长平一眼，转身回了屋子。次日一早，世子，该洗漱了。垂着脑袋来到跟前，走吧，去练功场。将金子丢到了大盆里，大步流星地走了出去。阿奴瞅着世子的气儿没消，一会儿该不会趁他练功的时候收拾他吧？今日娄玄义不但没有让着他，还开启了猛烈的进攻。世子，我有点招架不住了。招架不住你就挨打。娄玄义手上丝毫不留情面，能一拳打死上古神兽，他的潜力还没有完全发挥出来。世子，我真招架不住了。结果娄玄义就像没听到一样，继续发起攻势，打得阿奴急得不行，
求救的目光看向了长平。眼瞅着阿奴要吃亏了，长平的眼珠子转了转，立马冲着他翻上了白眼。阿奴一愣，但立马明白了，长平大哥这是要让他装晕，这招真是太好了。虚晃一招，纵身跳到了圈外，眼皮子一翻，直挺挺地躺在了地上。娄玄义看着他，竟然还学会装死了，回头瞪了一眼正一脸享受摸着自己手的长平，还真是配合得越来越默契了，真当他看不出来呢。长平装模作样地摸索着自己的手，阿奴也真是的，就不能等一会儿再晕吗？正想着，沈嫣然和娄艺兰走了过来。大哥，世子，这么早过来，有什么事？娄玄义连头都没抬，转身坐到了石椅上。哦，大哥，嫣然姐姐家里要办赏菊宴，是过来给你送请帖的。世子，明日府中要办赏花宴，还请世子赏个脸。我明日可能……娄玄义拒绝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被沈嫣然给打断了。世子，爷爷正好有点事情要跟你说，还请世子莫要推辞。成不成功就在明日了，世子不去怎么能行呢？好，那我明日过去。沈阁老的面子还是要给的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不打扰世子了。沈嫣然拉起了娄艺兰的手，和世子相处的时间还长，不差这一时半会儿的。又看了一眼躺在地上的阿奴，也不知那贱婢是死了还是怎么的，怎么一动不动呢？见他们都走了，娄玄义才沉着脸看向了阿奴。躺在那儿很舒服是吧？真以为自己装得很像似的。一看露馅了，阿奴赶忙从地上爬了起来。世子，我是真的打不动了，哪有切磋跟报仇似的。今日到此为止吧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转身回去了。回到前院，长平让人把早饭端了上来。阿奴很会来事儿的，帮娄玄义盛了一碗米粥。嘿，世子，给您。然后他也坐了下来，似是想起了什么，又看向了娄玄义。哦，对了，世子，关于山的那个土匪，你是打算怎么处理的？那么多货被他们抢了，以世子的性子，应该不会就这么算了的。听他这么说，娄玄义又看向了莫隐。这几日，你把京城里各个布庄盯紧了，看看有没有咱们的货。是。莫隐点头，转身出去了。明日，你同我一起去阁老府。我？为啥不让莫隐跟你去啊？你没看他有事儿吗？那不如就让长平大哥跟你去吧。阿奴又看向了长平。哪那么多废话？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这以后还学会顶嘴了。哦，一看他这眼神儿就知道心里没想好的。娄玄义也懒得计较，吃完早膳就走出了屋子。见世子走了，阿奴忙凑到长平身旁。长平大哥，我不想跟着世子去沈嫣然他家，你给我想招呗。为啥不去啊？你晓不晓得能跟着世子出去，这得是多大的造化？你可拉倒吧，那个沈嫣然比世子都能瞪我，我可不想去他们家。我什么时候瞪你了？娄玄义黑着脸从外面走了进来，把他说成什么人了？阿奴回头看了看，这世子还没走呢，还以为出门了呢。你说我什么时候瞪你了？这还不算瞪吗？眼珠子瞪得都快凸出来了，这话咋好意思问出口的呢？你……娄玄义气得咬牙。世子，你别生气啊，我就是打个比方。再说了，您瞪我也不生气的。我瞪你还不是你气我？娄玄义又白了他一眼。明日跟我去阁老府机灵点。世子，您放心，我是绝对不会给您惹祸的。我让你跟着，不仅仅是不给我惹祸的。那是为啥？阿奴懵逼的看着娄玄义。跟在我身边，不但有机灵，还要护我安全。世子，你的安全还用保护吗？不然我带你去做什么？你不但要保护我的安全，还要寸步不离的守着我。娄玄义的脸又黑了。世子，就我这两下子，
阿奴的话还没说完，袖子就被长平给拽住了。阿奴，世子说的保护不是那个意思。那是哪个意思？阿奴又懵逼的看向了长平。阿奴，这常在外面跑，什么危险都能遇到，像那些刺杀抢劫明着来都是比较好对付的，怕就怕那些下黑手的，什么招子都是，得要多加提防。下黑手？阿奴这下更糊涂了，实在是不明白这话是啥意思。就比如说下毒、下药、嫁祸，随时都得提防着点。说完又看了一眼娄玄义。世子这么提醒阿奴，应该是想到了什么。哦，那我明白了，我去是防备别人对世子使损招子，难怪世子要带着他，原来是这么想的。就是这个意思。长平满意的点了点头，总算是听明白了。世子，您放心，明天我一定寸步不离在您身边，绝对不给别人下手的机会。你记住就好。这一次你表现好，日后我出差办事就把你带在身边，到时候得赏赐的时候就多了。得给这丫头点念想，要不然是不会上心的。世子，您放心，我一定把您保护得好好的。看来明个这一趟不但得去，还得表现得好好的，这可关系到日后能赚多少银子呢。似是想到了什么，又看向了长平。给他的衣服做好了吗？回世子，应该做好了，奴才这就派人去看看。啥衣服啊？阿奴看着长平。世子又给你做了几套出门穿的新衣服，我这就派人去取。这一下可把阿奴给高兴坏了，一把就拉住了娄玄义的胳膊，笑得那叫一个灿烂呢。世子，您真的是太好了。次日一早，阿奴穿着一身崭新的衣服，跟着娄玄义上了马车。前脚刚一踏进府门，身后就传来一道戏谑的笑声。大哥的速度还挺快的。四少爷娄玄飞笑着来到跟前，又指了指身后跟着的娄玄光和娄玄明。我们这么追都没追上大哥，你急什么？哟，你也跟过来了。又上下打量一番，这丫头今儿个的装扮可真带劲。你皮子紧了是不是？娄玄义沉着脸，真是记吃不记打呀，竟敢当着他的面调戏他的人。你看你又生气了，我这不是逗他玩吗？娄玄飞咧嘴一笑，又看了一眼阿奴，心里有点小失落。这丫头被大哥护得死死的，看来是没希望了。大哥，娄玄光和娄玄明来到跟前，也扫了一眼阿奴，眼神明显亮了一下，不过很快隐藏了下去。正要转身进院子，沈嫣然就笑意盈盈走了出来。世子，你们来啦。又偷偷地看了一眼娄玄义，一想起今日之后的事情，这脸就不受控制的红了。沈小姐，这是见大哥害羞了吗？娄玄飞戏谑地打开了扇子，这女人的这点心思都写在脸上了。四少爷，你又打趣我了，快请进吧。沈嫣然正要侧身让开，一眼就瞧见站在娄玄义身后的阿奴。你怎么来了？真是烦什么来什么，这贱婢竟然也跟过来了。他是我带来的。娄玄义语气平平，说完就大步流星地进了院子。世子，爷爷有件事情想与您说，这边请。沈嫣然指了指旁边的方向。好。娄玄义点头，直接奔去了前面的院子，跟着沈嫣然来到客厅，见沈阁老正在那坐着。沈阁老，世子请坐。不知阁老找在下是有何事要说？其实也没什么，老夫想打听一下战场上的事情。嫣然，你去花园招待客人吧，祖父跟世子说会话。是，那嫣然就先告退了。来人，将这位姑娘带去客房休息。沈阁老看向了阿奴，没想到世子带了一位容貌这般出色的女子。是，这位姑娘请。阿奴一愣，啥意思？这是不让她在这儿了？
看着眼前的仆从，又往娄玄义的身边站了站。他可不能走。这位姑娘，请随我去厢房休息。哦，不用了，我不累，站着就行。我与世子有些话要说，你且先退下。您说您的，我可以不听的。世子，可否让你的婢女先行退下？老夫有几句话要说。你且先下去休息一下，我和沈高老说会话。那阿奴正想开口，在接收到世子的眼神之后，又咽了下去。那行吧，我就先出去等着。跟着那仆从走了出去，刚一进屋子，就规规矩矩地站在了门口，在外面也是能看到世子的。沈阁老正要说话，就见阿奴站在门口直直盯着，脸又沉了下来。你怎么还在那站着？就没见过这么不懂事的人，真是没规矩。我站在这儿咋了？世子应该好好教教下人规矩了。沈阁老沉着脸，这丫头心思单纯，阁老勿怪。娄玄义颔首，沈阁老还想再说点什么，但一想起今日之事，又闭上了嘴，冲着奴仆使了个眼色。奴仆不被察觉的将熏香点着了。不知阁老要问在下什么？娄玄义眉头皱了皱，有点不大喜欢这熏香的味道。其实也没什么，老夫是想问一下北疆这几场仗的情况，不知可有凶险？这2年我没在北疆，不清楚具体情况，不过前几年我还是比较了解的。他一边喝着茶，一边跟沈阁老讲起了前几年战场上的事情。而另一边，阿奴正跟热锅上的蚂蚁一样，在厢房里来回踱步。他今儿个来的目的就是要保护世子，寸步不离在他身边的。结果刚一到这儿就跟世子分开了，正要出去，就被门口仆从给拦住了。姑娘留步，我家老爷还没有跟世子说完话，你还是先等着吧。啥意思？这是不让他出去了？看了一眼仆从，转身走了回来，从兜里掏出了3个铜板，默叨了一遍就丢了出去。坤卦，世子这会儿肯定是出事儿了，正要冲出去找世子，2个长相猥琐的仆从就走了过来。你们要干啥？看啥？你一会儿就知晓了。看着他们开始脱自己衣服了，阿奴急了。你们到底要干啥？别说我对你们不客气。不客气，没错，我们是不会客气的。其中一个男人咧嘴一笑，阿奴一脚就踹了过去。臭不要脸的，瞅着他就不像好人，不打他还留着。差点就晕过去了，一脸怨恨地望着阿奴。臭娘们儿，你找死啊！又看了同伴一眼，示意他赶紧上。那男人也咬着牙冲了上去，结果手还没碰到阿奴，阿奴的大嘴巴就呼了过来，啪的一声，一巴掌就把那男人给打晕过去了。那男人吓得目瞪口呆，正要掉头跑，后背就挨了一脚，直接被踹飞了出去。不是要对我不客气吗？来啊，我看你咋不客气的。姑娘饶命啊，我们也是受人指使的。谁指使你的？他第一次来这儿，不知得罪了谁。是大小姐，是我们家大小姐让我们过来的。沈嫣然，阿奴气得咬牙，就说谁能这么缺德呢？原来是他呀！娄玄明看着娄玄义，怎么是被那丫头背出来的？难不成发生了什么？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走进了屋子。当瞧见床上躺着的沈嫣然，愣了一下，看了一眼娄玄义离开的方向，又看了看沈嫣然，了然地弯起了嘴角。娄玄义这会儿已经被阿奴背到了花园的一处僻静处。世子，你没事吧？我重要了。世子，实在不行的话，那只能是我帮你了。你说什么？娄玄义眼里一亮，这丫头竟然愿意做他的解药。我说实在不行，只能我帮你了。阿奴说完就一掌劈了下去，
现在没有别的药，不能眼瞅着世子爆体而亡，只能先把他打晕了。再次背起了娄玄义，提起丹田气，纵身一跃，跳到了墙上，几个起落之间就没了踪影。而此刻，沈阁老正一脸慈祥地跟大家伙介绍着眼前的菊花。这边的话已经有2年了，当初……话还未说完，奴仆就急匆匆跑了过来。老爷，不好了！慌慌张张的，成何体统？老爷，大小姐她支支吾吾的，到底怎么了？沈阁老沉下了脸。是啊，嫣然姐姐她怎么样了？娄艺兰心中暗喜，看来嫣然姐姐如愿以偿了。老爷，大小姐和三公子他们……仆从不敢再往下说了。嫣然和……你说和谁？沈阁老震惊地望着仆从。和三少爷。哪个三少爷？是广宁王的娄三少爷。沈阁老眼前一黑。老爷！仆从忙扶住他。我没事。沈阁老摆了摆手，二话不说就奔着前院去了。结果一进屋，就瞧见了衣衫不整的孙女正被娄玄明抱着，整个人都愣住了。祖父！沈嫣然推开娄玄明，哭着扑了过来。祖父，真畜生，竟敢轻薄于我！结果话一说完，就见乌泱泱的人冲进了屋子。阁老，晚辈仰慕沈大小姐已久，一时情难自控，甘愿受罚。沈阁老目眦欲裂，一巴掌扇了过去，气得整个身子都在颤抖。怎么会是这样？不应该是娄玄义？娄玄义正在薛神医那里，这会儿正不满地瞪着阿奴，还以为他会甘愿地做自己解药，结果是把他给打晕了。世子，我不也是没招了吗？老瞪着我干嘛呀？你以为我想瞪你？娄玄义又瞪他一眼，他倒是想往别的地方看，可这脖子疼得不敢动啊。要不我给你揉揉？咋的都不对，救人还救出错来了。一回头就见薛神医也瞪着他，这下也来了脾气。我都说我不是故意的呢，你还老瞪着我干啥？干啥？你心里没数吧？给我把门安上！薛神医气呼呼地指着趴在地上的门板，他现在怀疑长平的霉运转到他身上了，和这丫头八字犯冲，一见面就霍霍他。摸了摸后脑勺的大包，幸亏命大，要不然都能给他拍碎乎了。安就安呗，你不能好好说呀？再说了，没事老搁门后边站着干啥？哪儿在门后站着？我是在屋里站着，是你把我门板撞飞了，把我拍在下边，你还有理了？我那不是着急世子的病吗？阿奴摸了摸火辣辣的脑门子，当时光顾着着急世子的病了，背上还背着世子，哪里能腾出手来开门？就用脑门子撞的。这会儿脑瓜子还有点迷糊呢。正想着，长平匆匆忙忙走了进来。这是咋的了？这门怎么还掉了呢？都是他干的好事儿。薛神医不满地瞪着阿奴。到底咋回事啊？长平看向阿奴，那也不能都怪我呀。阿奴就把事情从头到尾说了一遍。长平看了看世子的脖子，又看了看老爷子的后脑勺，最终目光又落在了阿奴的脑门子上，心里一阵窃喜。他这是躲过一劫呀！若是阿奴直接跑回府，那受伤的铁定就是他了。长平大哥，你咋还笑呢？我没笑，这门我来安，你去歇一会儿吧。长平压了压嘴角。哦，对了，世子，方才我出来时，王爷和王妃去了阁老府。去那儿干什么？娄玄义蹙眉。听说是和三少爷有关，具体奴才也不知，不过已经派人去打听了。和娄玄明有关？娄玄义更诧异了，怎么跟他还扯上关系了？
府里人是这么说的，等咱们的人打听回来就知晓了。回府。等他们回王府的时候，王爷和王妃已经回来了。听说在老夫人的院子，直接就奔了过去。祖母，父王，母妃。玄义呀，你这脖子怎么了？老夫人指着娄玄义的脖子，怎么瞅着不大对劲儿呢？啊，没什么，许是睡觉落枕了。父王，母妃，听说你们去阁老府了，不知可有何事？还不是老三那个逆子，我这脸都被他丢尽了。他就把之前的事情和娄玄义又说了一遍，把娄玄义都给听愣了。看来是自己走了之后，娄玄明进来的，还真是能趁虚而入啊。父王，您打算怎么处理？能怎么办？我已经承诺沈阁老，要重力迎娶沈大小姐了。哦，应当的。娄玄义点了点头。从老夫人院子里一出来，阿奴就凑到娄玄义身旁。世子，三少爷太不是人了。与咱无关。娄玄义扯了扯嘴角，这种事情跟他无关，也没有必要劳神。咋没关系呢？世子，你不担心吗？我担什么心？娄玄义好笑地看着阿奴，你不怕他找你麻烦吗？我不怕。娄玄义嘲讽地扯了扯嘴角，在他这儿就从未怕过什么。世子，那我有点害怕。你怕什么？若不是我把那个沈大小姐给踹晕了，她也不会被三少爷玷污。我怕她嫁过来找我麻烦。你放心吧，她并不知晓是你把她给踹晕的。当日你踹晕她之后，我才发现是你，她更不会知晓。真的？哎，那太好了。阿奴松了口气，这下不用担心了。不过你还要防着点。啥意思啊？虽说那日他不知是你把他踹晕的，但是以他对你的态度，估计日后少不了要找你一些麻烦，还是要多留个心眼好。你说的对。阿奴赞同的点头，而后又咧着嘴笑了。下个月我就跟世子出去办差了，跟他见面的时候也应该不能太多。时间过得飞快，一会儿10几日过去了。今日又是月末，吃过午饭之后，天色就愈发的阴沉了。天要下雨了，娘，我这就回去了。瞅着就快下雨了，得赶紧回去，要不然该挨浇了。成，那你就早点回去吧。那这几片瓦我就拿走了。阿奴将那10几片瓦放进了篮子里。给薛神医补房子的瓦是他借的，正好今儿个带回去还人家。打了声招呼，拎着篮子出了门，瞧着天越来越沉，加快了脚下的步子。结果还是没等到王府，雨就下起来了，赶忙撑开了伞，一路小跑着往回赶。刚一进院子，就见常平在娄玄义门口跪着，赶忙跑了过去。常平大哥，你咋了？你还好意思说？我问你，上次的瓦你是在哪儿接的？在屋顶上接的呀。咋的啦？咋了？你自己进去瞅瞅吧。常平气得咬牙，还以为自己这霉运过去了，原来是暂时的，这又开始霍霍他了。听他这么一说，阿奴更糊涂了，转身进了屋子，见世子正一脸阴沉地瞪着他。世子，咋的啦？这是你干的事。娄玄义指了指房顶上的窟窿，他正看着账本呢，这雨就下进来了。抬头一看，才发现房顶上的瓦没了。对不起，我也不知道今儿能下雨啊。不过这瓦我已经带回来了，这就给你安上。阿奴拎着篮子就跑了出去，纵身一跃，跳到了房上，将篮子里的瓦安了上去。拿着抹布走进了屋子，将桌子反反复复擦了好几遍。世子，擦干净了，您可以继续忙了。见世子没冲自己发火，阿奴心中一喜，转头就溜了出去。
长平大哥，你起来吧，没事了。世子没发火吗？长平抻着脖子往屋子里看了一眼。世子之前发那么大的火，还以为阿奴回来不得扒他一层皮呢，怎么可能一句话都不说呢？没有啊，世子没生气。哎，你赶紧起来吧。阿奴将长平拽了起来。没生气？长平狐疑地看了阿奴一眼，又探头往屋子里面看了看。怎么可能呢？之前世子可是差点没一脚踹死他的。真的？你听到世子跟我喊了吗？好。长平点了点头，还真是，世子这气消得可够快的。你说你，要不同顶楼子闹心是咋的？长平大哥，我今晚不是跟你说过吗？你也同意了的呀。我是同意了，但是有没有想到你会接世子屋里的娃呀？这么多屋子，你接哪一间不好呢？次日一早，阿奴睡得正迷迷糊糊时，门就被敲响了。阿奴，该起了。阿奴闭完合眼的坐了起来。谁啊？这天还没亮呢，也不知道谁在叫门。我，赶紧起吧，你不是要跟世子出门吗？长平大哥，这也太早了，都还没练功呢就要出门了，哪有这么早的？你若不想去，可以不去啊。去啊，我咋不去呢？好不容易求着世子肯带着他了，咋可能不去呢？快速的洗了把脸，忙跑去了娄玄义的房间。世子，坐下吃饭吧。娄玄义先坐了下来。世子，咱还没有练功呢。日后我每日都要去上朝了。那咋整啊？咱就不练功了吗？练了这么久，他都已经习惯了。再说，要是不练功的话，那不要退步了。想练总能找到办法。今日是正儿八经的上早朝，因此他们是从正门出去的。瞧着莫隐手里的剑，阿奴一脸的羡慕。世子，你能不能也给我整一把剑啊？你要剑做什么？怂的见人就跑，还好意思要剑？万一遇上点啥事儿，我不就用上了吗？有危险你能像莫隐一样提剑杀人吗？阿奴一噎，想起以前那些惨烈的场面，果断摇头。不能，但我可以吓唬吓唬他们。你就这点出息，就这点能耐，还好意思要剑？那不给我剑，给我一把匕首也行。阿奴，日后你还是负责贴身照顾世子，无需佩剑。我知道了。阿奴不情愿地点了点头，原来干的还是老妈子的活。马车很快来到宫门口，一跳下马车，阿奴的眼睛就不够用了。哇，这溜！惊叹的话还没说完，瞧见世子瞪着自己，立马闭上了嘴。真是的，感叹一下还不行啊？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身后传来一道低沉的声音：娄大人。娄玄义回头，见是庄御史，停下脚步，打了声招呼：庄大人。恭喜娄大人成为2品京都尹府。多谢。而后转身，大步流星地往前走了。阿奴看着那老男人的眼神咋不太对劲儿呢？好像不大喜欢世子。正要跟着世子进大殿，就被莫隐给拉住了。咱们不能进去的。阿奴抻着脖子看了一眼，也明白了莫隐的话，乖乖站在一旁看热闹了。这上朝的人还挺多的。莫隐，咱就一直在这站着吧。我们要一直在这里等着。阿奴点头，又往周围看了一眼。站外面的人比里面的那些都多，看来他们都不只带了一个人过来。还以为上朝应该挺有意思的，没想到就在这干巴巴的站着。结果一等再等，也没见世子出来。莫言，世子啥时候能出来呀？早着呢，至少还得1个时辰。啊！阿奴一愣，还得1个时辰，
那这2条腿不得站折了呀？那我可不可以坐在那儿歇一会儿？实在是站不住了。可以。莫隐勾起了嘴角。可以？那他们咋不坐着呢？阿奴不可置信地看着其他人。为了不影响主子的形象。莫隐挺了挺腰杆子。那有啥关系？阿奴撇了撇嘴，左右看了看，直接奔着前面去了。他可不在乎那个。哎呀，累死了。第一次觉着站着比干活还累的。屁股正想往里挪一挪，结果一抬头就见所有人的目光都直直地盯着他，被好几百号人盯着，他只感觉自己这会儿就跟怪物似的。没办法，还是起身站了起来，又回到莫隐身旁。不做了？莫隐好笑地看着他，还做啥呀？都跟丑怪物似的。还有多长时间了？他又看向了莫隐。这才过去多久？莫隐好笑地望着他。啊！阿奴的嘴咧得跟苦瓜似的，可老站在这儿也站不住啊。想了想，双手向前抱球，开始扎起了马步。既然一时半会儿不完事儿，那就练功吧。反正世子都说了，想练总能找到办法的。这就练上了？不然咋办？这一时半会儿也不完事儿啊。不错。莫隐笑着点头，能主动去扎马步，看来是真的站不住了。原本大家都是相互聊着天儿，结果不知不觉目标都转到了阿奴身上，看得阿奴浑身这不自在。我看啥呀？直接冲着他们嚷了起来。再看，把你们眼珠子都挖下来！阿奴直接站了起来，气呼呼地指着他们鼻子。粗鄙不堪，真以为这是北疆呢？啥意思？你说北疆的就粗鄙是吗？阿奴直接冲了过去，这孙子不指桑骂槐呢吗？这还用说？那男人又嘲讽地撇了撇嘴。哦，我明白了，那我就给你来个更粗鄙的。阿奴点了点头，一个大嘴巴子呼了过去。你竟敢打我！他们老爷那可是连丞相都礼敬有加的，在这些随从里面就没有一个不敬着他的。我打你咋的了？阿奴正要再呼他一巴掌。阿奴，住手！这丫头手还真快，一眼没照到就跟人动上手了。住啥手啊？你没听到他说的吗？他说北疆的人粗鄙，那不就是说咱世子的吗？我说错了。那中年男子也来了脾气。你听见了吗？阿奴一把推开了莫隐，再次冲了上去，一个大嘴巴子就呼了过去。别打了！周围的人赶忙上来拉架，结果低估了阿奴的实力，扒了他们就像扒了小鸡崽子似的轻松，再次抓住了郭林的衣领子，大嘴巴子左右开弓的呼了起来。我让你不说人话！那中年男子几次试图反抗，想把阿奴给推倒了，结果抓着他衣领子的手就跟铁钳子似的。救命啊！快来人呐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那些人再次围了过来，有拽阿奴的，有拖那中年男人的，但似乎成效不大。不过场面却是越来越乱了。你还不快管管他！其中一个男子看向了莫隐，再打人就要打死了。瞅着火候差不多了，莫隐才慢吞吞地走了过去。阿奴，住手！出人命就不好办了。阿奴这会儿正在气头上，仍然是薅着郭林的衣领子不放。等娄玄义他们下朝走出大殿的那一刻，就见广场上乱成一团。当看清被打得鼻青脸肿的郭林时，庄御史登时就怒了：住手！他是你家奴才？皇宫重地，你竟敢动手打人，真是岂有此理！娄大人的家仆还真是好生厉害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是丹先骂您呢，说您是从北疆回来的粗鄙不堪，我就把他给打了。我啥时候骂娄大人了？郭林捂着鼻青脸肿的脸蛋子。你咋没说呢？
我还问你一句呢，你说这还用说呢？不信问问大家伙，他说没说这句话？众人面面相觑。蠢货！庄御史不满地瞪着郭林。大人，要不你还是换个人伺候吧，你这家仆心眼子不正，指不定哪天就得受他牵连呢。你才心眼子不正呢！你心眼子正，能说出这话来吗？大人，你真不能用他了，要不然都以为是你教唆的。你……郭林气得手都抖了，正要替自己辩驳，就被庄御史给打断了。闭嘴！庄御史狠狠地瞪了他一眼，转头又看向了娄玄义。家仆欠管教，还请娄大人见谅。那就请庄大人回去好好管教一下吧。娄玄义沉着脸，明显是不高兴了。自然，那庄某就先回去了。庄御史的脸也难看至极，瞧着被打得鼻青脸肿的郭林，火就更大了。还不给我滚回去！世子，麻溜来到跟前，规规矩矩地站着。世子好像又不高兴了。谁让你跟人打架的？娄玄义隐忍着脸上的情绪。我错了。阿奴的头垂得低低的。回去再说。娄玄义还是沉着脸，转身大步流星地走了。今儿这事儿做得不错。阿奴一上马车就见世子的脸拉得老长，立马开始赔起了不是。世子，我错了。先赔不是肯定没错。错哪儿了？我错在不该跟人打架，可能也不能完全怨我呀。这么说你还有理了？啊，那吧，他若不骂你的话，我能揍他吗？他骂我，我就不相信他敢当那么多人的面骂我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。虽说没指名骂姓，但指桑骂槐不也算吗？你说我能当没听见吗？那得怂成啥样啊？这么说你打人还打对了呗？那当然了，世子，我跟你说啊，你不能太善良。就像今儿个这事儿，你要不把他打老实了，下次还得欺负咱。这回把他收拾住了，下回他再也不敢找咱麻烦了。你就好比是我，在我们城北那片就没有人敢跟我嘚瑟。看来你在你们城北那片还挺能耐啊。不过也就这几年还行，以前也不行。那后来怎么就能耐了？还真挺好奇这丫头以前都经历过什么。我8岁以前也是经常被人欺负，有好东西也时常被人抢走，就连野狗都追着我咬。后来就把我整急眼了，我就跟他们玩命。打那之后就再也没有人敢欺负我了。那你也收敛点，你当那么多人面打人，很容易被人抓住把柄的。我记住了。对了，世子，咱这是要去哪儿啊？阿奴探头往窗外看了一眼，这可不是回家的路。去京都府。娄玄义也往外面看了一眼。哦，那京都府得老大了吧？阿奴满眼的好奇。不准给我捅娄子，要不然以后我就不带你了。世子你放心吧。阿奴乖乖点头。现在世子说啥就是啥。不管任何原因，也不许再打仗。都听你的。马车很快停在了京都府门口，已经有好几个人等在那儿了。下官乔国栋参见娄大人。娄玄义点头。娄大人，这位是耿师爷，这位是柴维柴捕头。他是莫影，他是阿奴。好，几位里面请。乔国栋恭敬地向一旁让出了位置，娄玄义和莫隐他们这才走了进去。乔国栋将娄玄义他们带去了后院的一间大客厅。日后还请娄大人多多关照。他脸上是万分的恭敬，心里却十分不满。他给上头送了那么一大笔银子，就是想着暂时不要派官员过来，他也好多代理一些日子。结果这么快就派人过来了。乔大人客气了，本官还要仰仗乔大人的辅佐。娄玄义颔首，来时早已经把他们的底细都调查清楚了。今日娄大人上任，
你去把那些卷宗给大人拿过来过目一下。是，属下这就去取。站起身就要去取那堆的跟山一样的卷宗，结果被娄玄义给叫住了。卷宗先不着急看，眼下还有一件更重要的事。更重要的事？耿师爷一脸的狐疑，这娄大人第一日上任，能有什么重要的事儿啊？娄玄义点头，看向了身旁的莫隐。莫隐从怀里掏出了一张纸张，递给了柴捕头。还劳烦柴捕头将这3家店铺的主管捉拿归案。不知大人为何要将他们抓过来？老大人有所不知，我们店铺前些日子丢了一批丝绸，今日却出现在这3家的店铺里，这才要把他们带过来询问一下。娄玄义扯了扯嘴角，没想到他被劫的丝绸这么快就出现在京城的铺子里。哦，原来如此。乔国栋点了点头。大人，您今日第一日上任，若是将那些人捉回来，难免会让人说您为自己徇私，怕是与您的名声不好。乔大人说的没错，大人，您第一日上任，为了避免外人口舌，这件事还是往后推一推吧。耿师爷也赞同的点了点头。乔大人，这京都府本就是为民请命，为百姓谋福祉的地方，本官并未觉得有何不妥。娄玄义看向了乔国栋，看来是没少受人家好处啊。这……乔国栋一噎，一时间竟不知说什么好。莫云，随柴捕头一同去，尽快将他们捉拿归案。是。莫隐点头，又看向了柴捕头。柴捕头请。柴捕头询问的目光看向了乔国栋，不知是该去还是不该去。你看我作甚，还不快遵照大人的命令去拿人？是。柴捕头点头，这才和莫隐一同走了出去。准备升堂。娄玄义站起身，直接奔向了前院的公堂。娄玄义来到大堂，坐在主位上，阿奴就站在一旁，看着两旁的衙役，心里别提多高兴了。严肃点。娄玄义白了他一眼，有什么好笑的？哦，阿奴又压了压嘴角，规规矩矩地站在了一旁。很快，莫隐和柴捕头就带了3个中年男人进来。大人，不知我等犯了何罪，要将我们带到这儿来啊？其中的一个男人一脸的不服气。是啊，大人，不知我等犯了何罪？另外2人也是一脸的不满。赃物可取回来了。娄玄义看向莫隐，回大人，这便是搜查出来的赃物。莫隐将手里的布匹递了上来。阿奴正站在一旁看热闹，就听到世子嫌弃的声音：还不快呈上来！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，真以为带他来这儿看热闹了？哦，是。阿奴回过神，这才赶快去把布匹拿了过来。娄玄义接过布匹，仔细地查验了一番，目光在看向面前的3人时，嘴角勾起了一抹嘲讽。这些物品你们是从何处进来的？回大人，这是我们内部的事情，不方便与外人说。是啊，大人，这是我们内部的生意机密，大人问的是不是太多了？没错，这种事情怎么能跟外人说呢？3人都是一脸的嚣张。本官对你们内部的事不感兴趣，就是想知晓我通达商行的布匹为何会出现在你们的铺子里。通达商行？这其中的一个男人一愣，又看向了另外2人。大人此话何意？拿给他们看看。娄玄义看向了阿奴，这回阿奴学机灵了，立马拿着布匹在3位老板面前展示了起来。看什么？其中的一个男人还是一脸的懵，这布匹他们都看过了，不知大人这是何意呀？你们再仔细看看那布匹飞边上的绣字。当瞧见上面绣着的通达商行几个字之后，几位老板的脸色都不好看了。这布匹上怎么也有通达商行的标志呢？敢问各位，为何你们的布匹上
有我通达商行的标识。娄玄义眼神嘲讽，这可是他们通达商行固有的标志，看他们还怎么狡辩。这几位老板面面相觑，这下真是没话说了，态度也没有之前嚣张。这上面有人家的标志，明显是他们通达商行的货。还不快如实招来！娄玄义敲响了惊堂木，吓得阿奴一哆嗦。哎妈，吓了他一跳，使这么大劲儿干啥呀？再不如实交代，大刑伺候。三人齐齐跪了下来。大人饶命啊！此事我等真不知晓啊。是啊，大人，这批货都是东家送来的，我们也不知是怎么回事啊。我们就是给管理铺子的，什么都不知晓，还请大人开恩。三人没了之前的嚣张，哐哐哐的磕起了头。那你们的东家是谁？娄玄义慵懒地往椅背上靠了靠，要的就是他们这句话。是。其中的一个男人看向另外两人，东家不让对外说，这事儿可如何是好啊？娄玄义再次拍响了惊堂木，说：“你们东家是谁？若是再不说，那本官便要大刑伺候了。”来人！正要招呼两边的衙役，就被其中一个男人给打断了。哎，我说大人，我说。那男人抹了抹额头上的汗。大人，我们东家就是广陵王府的万姨娘。没错，我们的东家就是广陵王府的万姨娘。另外两个管事也跟着点头。万姨娘。娄玄义装成一副震惊不已的样子，他们承认就好办了。没错，我们的东家就是万姨娘。跟衙下去吧。娄玄义往后靠了靠，